第109集，感激涕零的墨尘。掌门，作为活了几千万年的仙人，墨尘表示自己这辈子都没这么感动过呀！这是多么的古道热肠，多么难能可贵！那些位面之子哪个不是极度自我？毕竟人不为己，天诛地灭。能为属下做到这一步，可以说没有，自己真的是跟对人了。是为知己者死，这让老夫何以为报啊！这感动的程度让陈哥都有些微微脸红了，暗存自己是不是吹过头了。哎呀，莫长老言重了，这都是本掌门该做的嘛。这时呢，其他弟子也纷纷簇拥过来，一个个嬉皮笑脸。掌门，你这次回来的真快啊！对啊，我们都做好了你长期不在的准备呢。怎么着？不想看到我呀？怎么会呢？我们日夜思念着掌门呢。掌门不在，我都茶饭不思了。二代长老甘子义一边紧跟着进入大殿，一边笑着说：“这次不同嘛，乾星皇朝那么遥远，而且还是宁提公主邀请，大家都以为你会在那常住几个月，甚至几年呢。”江城一脸莫名其妙：“我就去打个转，我说那么久干嘛呀？我又不是去安家的。”秦畅挤开其他人，保持着和陈哥最近的距离。因为宁提公主啊，国色天香的皇室公主，掌门会沉浸在她的温柔乡里，也不奇怪呀。甘子义也附和了：“是啊，大家甚至还开了赌局，赌你多久才能回来呢？”江城停下脚步，满面威严地扫了一圈众人：“胡说八道，什么话？本掌门是做大事的人，岂会为区区美色所迷啊？”二代长老们暗暗腹诽，之前招新时提议降低标准收点美女的人好像就是你吧？啊！不过成哥装逼的关头，大家自然不会打断嘞。在场众多女弟子也纷纷松了口气，看来呀，掌门的清白之身还是保留着的。印小雪还训斥其他人呢：“甘师弟，秦师弟，掌门是什么样的人，你们还不清楚吗？以后少在背后嚼舌根。”两人顿时一脸便秘的表情。昨天下午召集我们开会，讨论掌门是不是真的对那宁提动心的人，难道不是你吗？行了啊，这次呢我不在，你们修炼都很刻苦，进步很大，本掌门很欣慰啊。之前呢我就说过了，表现最好的有奖励。奖励二字一出，所有人都伸长了脖子，一脸期待。掌门出品必属精品，没准又是8级灵气了。唐如啊，你是3代弟子之中第2个进入分魂境的，仅次于林宁，理当有赏。这把紫日狂龙刀赐给你，今后继续努力啊！说着，他在戒指上一抹，一把威风凛凛的灵刀飘了出来。虽然卖相太过威猛，和唐如的气质不太相符，但奈何品级高啊！激动的接过之后一探，唐如差点把这刀扔出去。掌门，这是多少阶的灵刀啊？向来性子恬淡的他说话都有些不利索了。成哥轻描淡写的掀了掀嘴角，9阶而已。他现在还真有资格这么说，毕竟宝器都得了好几件，灵气还真的看不上。能拿出来装逼，享受一下震惊的眼神，顺便刺激一下他们修炼的动力，那已经值了。什么9阶？在场所有人都差点疯了。要知道，之前天命9重的大皇子象拔用的也还是8阶灵气了，现在突然赐给一个分魂境的小弟子9阶灵气，这太奢侈了。这太贵重了，我……唐如很想说我不敢收，但双手比小嘴实诚多了，愣是没舍得松开。有了这把刀，他在分魂境阶段就能无敌了，哪个修士能拒绝战斗力狂飙的诱惑呢？其他人眼珠子都绿了呀！掌门，我进步也很快啊！我每天修炼13个时辰，请掌门明鉴呢。去你的！一天一共12个时辰，掌门你看看我。掌门是不是挖到宝藏了呀？怎么什么宝物都能随随便便拿出来呀？你忘了掌门是仙人吗？全场唯一一个还算淡定的就是墨尘了，毕竟在仙域圣器他见得多了。下界9阶灵气确实稀罕，不过谁让掌门是位面之子呢？他现在只觉得江城无论拿出什么都不奇怪了。我紫日狂龙刀，我怎么好像在哪儿听过呢？罗远忽然皱眉思索，印小雪也附和：“我刚刚就想说了，这名字我也很耳熟。”单太一拍大腿：“我想起来了，这不就是乾星皇帝陛下的随身武器吗？”他这么一说，众人纷纷有了印象。毕竟他们入门之前就在俗世里，对乾星皇朝还是如雷贯耳的。为了巩固皇朝，也为了增强民间对皇族的信奉程度，向高也是搞了不少宣传的。这位皇帝有多么威武高大，用的什么灵气，有过什么战绩，什么功劳，如今全都在民间流传着。紫日狂龙刀是其中一件标志性的灵器。传说呀，皇帝手持这把刀，接引星辰烈日之力，一招覆灭数万敌军。所有人忽然闭上嘴，齐齐看向了江掌门。这把刀怎么会在你手里呢？哥呀，你不会把乾星皇朝也灭了吧？不是吧？应该不至于吧？乾星皇朝那么大，而且那么遥远，但结合这位大哥过去只要出门就灭派的风格，好像也非常有可能啊。没错，那个乾星皇朝改姓了，这么大一个显摆的机会，成哥当然不会否认了。至于以后他姓什么，我就不知道了。没了项氏皇族，将来也还会有李氏皇族、张氏皇族，这么大的一片地域，迟早会出现新的统治者的。
至于江澄自己，他可没兴趣去统治世俗界，成仙他不香吗？什么？居然是真的！疯了！没想到传承了几百万年的皇朝要改朝换代了，这也太彪悍了，说灭就灭了。掌门，你和项氏一族有仇吗？在世俗界里，他们倒是很崇拜皇族，但现在都成为世外修士，倒也不在乎了，只是觉得太突然、太震惊了而已。没有仇啊，他们自己找死，我也没办法，只能勉为其难的做些微不足道的小工作啊。虽然这话故意轻描淡写，形成装逼式的反差效果，但也不算假话。去龙月皇城之前，他确实是想着多弄些积分的。可如果向高野和宁提以及7大高手以及2大圣子全程都不招惹他，也不和他有任何的接触，甚至根本不鸟他，那他还真的不会做什么，毕竟又不是寻仇的。头号马屁王单泰立即跳了出来：瞧瞧，微不足道的小工作，哎呦，掌门这才叫高人气魄呀！其他人也不甘示弱，纷纷正当先进，早日晋级为成哥头号心腹。本集第110集加 buff。罗远拿出本子，奋笔疾书：我早已经记下来了，以后都要学习掌门这风范，能学到其中1成的精髓，就能够受用无穷了。对掌门来说，这只是小场面，撒嘴了，大家淡定。甘子一面朝众人微笑摆手：基本操作，坐下。场面很和谐，大家很上进。成哥对他们的成长感到很欣慰，想起这次系统升级后，自己就能够提升弟子的资质了。他先是扫描了一下纪灵寒，目标纪灵寒资质3等，可提升2等。系统也是简洁无比，连他是什么资质都不标注了，直接就划分等级。纪灵寒这么好的天赋居然只是3等吗？江澄有些意外，紧接着他就被那一连串的0给打懵了呀。消耗积分个10、100、千万、10万、100万、千万、亿，1亿2千万，哎呦我的天哪！给纪灵寒提升一次资质居然要1.2个亿的积分，简直疯了呀！他又扫了一下林宁，目标林宁资质3等，可提升2等，消耗积分1.9亿，同样是他负担不起的数字。他就奇怪了，林宁不是比纪灵寒更值钱吗？怎么也是3等呢？而且都是提升到2等，他还要贵一些呢？看来呀，每人提升之后结果是不相同的。纪灵寒提升的是7窍玲珑体，而林宁提升的是引黄血脉，两人一旦被提升的话，肯定是相应的提升项目的。这2个天才只能暂时放弃了。他又扫描了一下印小雪，目标印小雪资质6等，可提升5等，消耗积分800，太便宜了呀！刚刚还被海量积分打击到吐血的成哥都有些怀疑自己的眼神了，就差了3等，代价低了这么多倍吗？那倒是可以考虑。他又扫了扫罗远、单泰以及其他弟子，发现这些人大部分也都是6等，提升所需的分数各不相同，但都只要2000分以下。弟子之中，3代的唐如和陆凡达到了5等，这2人提升到4等需要的积分分别是3万和2万。对于千万富翁的江掌门来说，这个还在承受范围内。最后呢，他看了看墨尘这个仙人，结果大出乎意料。目标墨尘资质4等，可提升3等，消耗积分188万。这家伙可是个仙人啊，居然只是4等资质，也就是说4等其实就可以成仙了。那林宁、纪灵寒这样的3等资质能修到什么地步？仙界天才强者吗？他忽然明白过来，资质好和成就高那是两码事啊。修炼界其实很危险，尤其是漫长的岁月里，什么意外都可能出现，再好的资质也抵不过活得久。那些半途陨落的天骄只怕占了1半以上，而剩下的有些人像纪灵寒那样，只是加入了从前的飞仙门，连提升到天命境的后续功法都没有，更别说高阶灵脉、丹药、灵石这些资源了，埋没掉的也是不小的数目。何况呢，现在下界根本无法飞升上去，更是毒死了所有人。纪灵寒和林宁要价太高，只能暂时忍痛放弃。至于其他弟子呢，倒是可以全部提升一遍，反正也花不了多少分，而带来的回馈却是10倍10倍的增加呀。这技能冷却时间只有1天，给他几个月的时间，就能把这70来人全都提升到4等了。想到这儿，他笑眯眯的招手：“罗远呢？你过来啊！掌门，你找有事吗？”罗远屁颠屁颠跑了过来，所有人嫉妒无比，好几人甚至暗暗咒他摔个狗啃屎呢。没办法，但凡被成哥点名，从来就只有好事。这家伙不会要被赏赐了吧？凭什么呀？你呢？刚刚掏出本子学习的精神很可嘉。本掌门决定给你下个 buff 啊！虽然听不懂 buff 是什么，但罗远还是欣喜若狂。一旁，甘子义、魏苗等人顿时全都围了过来。掌门，我刚刚学习也很认真。还有我呀，我回去就把掌门语录刻在手臂上。你这也太狠了！江澄撇撇嘴，这些家伙还真以为是因为学习什么掌门语录吗？啊，他可很记仇的。上次变身时，这些家伙都围攻过他，而当时罗远在玄机图内倒是没有参与，就这么点小原因，让他成为了第一个。行了，下次就轮到你们了啊！说完，他一边按下系统提升按钮，一边又装模作样的在罗远头顶抚了抚。抚了抚之后，什么都没有发生，他只能又抚了抚，结果呢，还是老样子。他还不知道，这提升资质的技能并没有特效。其他弟子也很意外呀，罗远没提升境界，没变化呀。掌门装逼向来无往不利的，这次居然失手了。英明神武的掌门应该不会吧？大家现在该做出什么样的表情呢？每个人都小尴尬了。
单太反应最快，第一个出来为成哥挽回颜面。没什么，掌门只是跟大家开个玩笑啊。其他人得到了提示一样，纷纷挽尊。对，掌门就是戏耍一下罗师兄，看看罗师兄还当真了呢。然而紧接着，罗远本人突然跳了起来。我的根骨好像变好了。他一边仔细的感知，一边难以置信的喃喃自语：是真的，我现在每次能够转化的灵力比刚才至少多了1倍啊，绝对没有错了。掌门刚刚提升了我的资质啊，我成为了真正的天才了。他兴奋的手舞足蹈，脸都快笑歪了。修炼之人又有几个不想变成天才呢？只是这种事情太难太罕见了。面对他那兴奋中带着点疑问的眼神，成哥点点头，没错，本掌门又用了点仙术，从此你的修炼速度也能更快了。他暗暗的擦了擦汗，还好啊，系统果然还是靠谱的，没有丢哥的脸呢。再次检测罗远，发现他在系统眼中的价值果然增加了。之前罗远灵台境提升一个小境界只有500分，现在2200了。虽然不是他想的那样10倍10倍的涨，但也已经非常可观了。以后再给他提升到4等资质，估摸着就7、8千分了。到时候他也能够成为正分大户了。谢掌门，掌门辛苦了，谢掌门。罗远无比激动，热泪盈眶，他压力大呀。从前飞仙门有大批内门弟子和外门弟子，他这个真传弟子是很拔尖的。现在飞仙门最低的就是真传弟子，3代之中还出了林宁、唐如这样的后起之秀，林宁都已经超过他了，假以时日，他这个长老会被更多人超过也不奇怪。想到那颜面无光的一幕，他哪能毫无感触呢？然而资质天赋这种东西是注定的，他没有那逆天改命的能力。现在江城这一提升，他的资质已经不次于当初八云殿的灵异了，又哪能不激动呢？墨尘原本还老神在在的在旁边微笑旁观，作为仙人，他见多识广，最近看着这群小辈，心态很超然。此时呢，他却再也超然不了了。仙魂一探，罗远的根骨真的被改变了，毫无花假，不是错觉呀。本集第111集，疯狂比烂。掌门，您是如何做到的？墨尘又是震惊又是茫然，这事就发生在他的眼前，由不得他不信呢。我不是说了吗？仙术吗？可是我没听说过这种仙术呀，更何况你也不是仙人。江城拍拍他的肩膀，老莫，你要明白天外有天，人外有人这个道理。难道你能知道所有仙术吗？墨尘张了张嘴，他确实不可能知道所有的仙术，但问题是他在仙域也没听说有什么仙术能把人的根骨都给改变了。这种事即便是那些位面之子也不可能给身边的人办到吧，除非他们得到什么逆天改命的宝物，不过那种机缘太罕见了。仙域有些巨头的后裔也限于资质，然后泯然于众人的，谁能像江城这样只是挥挥手就办到那么简单呢？太离谱了呀！其他弟子早就被惊呆了，如果只是提升实力就罢了，虽然也嫉妒，但只要自己努力，迟早也能升上去。这资质提升那是再怎么努力都办不到的。掌门，你的仙术太神奇了，看来掌门比莫长老要厉害很多倍啊。他不是仙人呐！墨尘想反驳，偏偏却反驳不了。要是我的资质能变成季师姐那样，那该有多可怕呀！罗师兄这下该风光了。掌门，这究竟是如何办到的呢？印小雪都直接上手了。你也太偏爱罗师兄了，有空也看看我呀。就连纪凌寒和林宁都无法淡定了。掌门，你是不是把我忘了呀？是啊，你都没有给我提升过境界，也没有给我提升过资质。看着两人委屈巴巴的眼神，成哥很是无奈呀。你们俩起步价太高了呀，我真没那么多分啊。不过呢，其他人倒是可以考虑考虑。他只能扯了个谎，先安抚住两人。我这门仙术呀是有限制的，如果资质太高就没效果了。单太和甘子义等人立刻冒了出来。掌门，我资质低呀，老低了，烂得一塌糊涂，嗷嗷待哺呢。是啊，我的资质本门垫底，急需掌门的灌溉。胡说八道，我才是本门最拖后腿的那个人，没有之一。卢师弟，上次你听莫长老讲道时，当场顿悟升了一个小境界，这等悟性比师姐我等蠢人强多了，你凑什么热闹呀？胡说，我上次只是凑巧。刘师姐，咱们俩同时入门，现在境界你还比我高一筹，你好意思往前挤吗？飞仙门此时已经出现了一幕奇景了，所有人在疯狂的比烂，放在其他宗门那是巴不得把自己说的越天才越好，那样呢才能得到师门长辈的重视栽培。而现在每个人都在卖力贬低自己，恨不得把自己说成古往今来第一废柴。成哥哭笑不得呀。行了，小韩，你去给他们定个顺序，明天来排队，每天一个。纪凌寒这个大师姐威望很高，而且不在名单之中，倒是能一碗水端平。这句话一落音，他立马得到了喘息的机会了。那边呢，纪凌寒被围得水泄不通。季师姐，看看我。季师姐，想想宗门内谁和你的关系最近呢？师姐，我知道你一定不会忘记我单太的。师傅，我可是你的亲传弟子呀！众人巴结纪凌寒时，墨尘再次陷入了震惊状态。这一群人难道都没意识到掌门那句话背后的惊人意义吗？一天一个，人人都有分。这种天赋居然能一天施展一次，好像都不需要付出什么代价似的，太逆天了吧！
他深深觉得位面之子实在太恐怖了，天天跟他待在一起，好像仙域学到的那些常识都快过期了。第二天，江城果然又在众人眼皮底下给序列第1位的陆凡升了一级，这下呢，他的资质升到了4等，都和莫尘这个仙人并驾齐驱了。这让莫长老欲哭无泪呀！他有种预感，这一群人如果飞升到仙域，自己在掌门面前的超然地位那叫保不住了。不过想想这一群人目前都是自己在教导，有传道授业之恩，好像不错。炼化了那枚圣丹之后，他的残魂凝练了许多，实力恢复了不少。当然了，和他巅峰期相比，那自然是远远不如的。江城利用系统探了探，他已经从最初的1万分涨到了15万了。看样子他恢复一部分状态，系统就会给他涨价。接下来一段时间呢，飞仙门举门上下进入突飞猛进的实力提升阶段，像纪凌寒和林宁、罗元等人已经再次进入玄奇图了，而其他弟子在资质被提升之前，都还是留在外面听莫长老讲道，提升完之后也会被江城赶进玄奇图。莫尘已经见怪不怪了，仙域也有时间类的宝物，只是能有个100倍流速就算是顶尖至宝了，往往只有那种仙域巅峰级的高手才能拥有，而这些至宝都有一个特点，每次开启需要燃烧大量的仙晶才能够撑下去。像掌门这种能够提升几千倍，同时好像什么代价都不需要的根本不存在。不过呢，还是那句话，位面之子的气运全都是基操，淡定。2个多月后，剩余弟子全都提升完毕，江城把罗元喊了过来。这一出来把江城自己吓了一跳啊，这小子居然天命2重了。不过算算呢，好像正常。罗远在里面待了都快70来天了，玄机图目前时间流速是3600倍，相当于在里面过了690年。掌门，690年不见，罗远见面就跪了下来，嚎啕大哭。可算又见到您了。你们里面的人不是挺多的吗？应该不闷吧？没有掌门的日子，大家枯燥乏味啊。虽然690年没见，但罗远拍马屁的功底还在。行了行了，哥不好难封啊。这次找你出来呢，是要给你做2次计划。罗远现在天命境升一级都有2万2的积分了，但在江城眼里这还不够。纪凌寒可是能带来30万呢，林宁更是能带来50万。2次计划那是什么呀？啊，没什么，很快就知道了。说完呢，他又抚了抚罗远的头顶，于是罗远的天赋提升到了第4等。再用系统一看，他现在升一级已经能带来7万5的积分了。我的根骨又提升了吗？罗远本人都有些怀疑人生了，这一切来的实在太梦幻了。然而对那灵气的感知度、对灵力的转化速度，甚至对规则的理解程度，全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这是骗不了人的。掌门，他还打算表下忠心，说点感人肺腑的话呢。不过成哥直接一脚又把他踹回了玄奇图内，资质提升了还不赶快修炼啊！本集第112集，你摸摸我的头嘛。旁观了全部过程的莫尘又被刷新了一遍认知，原来这提升对同一个人可以不止1次呀！哎呀，也对，位面之子嘛，可以理解，正常。他现在都已经麻木了，倒是久违的3眼虎突然跳了出来。小道，你是怎么办到的？他舔着脸凑到江城面前，嘿嘿谄媚的笑了2声。能不能给虎爷我也来一套啊？这段时间他一直没有冒头，但飞仙门内发生的事情瞒不过他。初次提升罗远资质时，他还能保持着妖王身份的矜持，现在看到所有门人都被提升，尤其罗远都2次提升，实在是忍不住了。江城用系统扫了他一下，目标3眼猎虎，资质2等，可提升1等，消耗积分95亿。我操，这无耻又不要脸的虎妖居然是2等资质，江城震惊了。如果不是他自己的天荒不灭体3界第一能压惊的话，恐怕他都要嫉妒了。这比纪凌寒和林宁都要强得多了。这么好的资质，可惜他一直没有效忠自己，不算自己人呢。要不然以他当前这个境界，光是第1次叮一声，估计几十亿分进账了。哎呀，真是可惜呀！他又哪知道，3眼虎虽然是天妖域12妖王中垫底的，但平时贪图享乐，修炼的懈怠程度和他差不多。如果没有逆天的资质，哪能在万年时间达到妖王境界？至于消耗需要的那95亿分，江城也懒得吐槽了。还在我面前自称爷，别玩去！换在以前呢，3眼虎肯定要和他对着枪了，但这次呢，他忍了。给点面子嘛！你看护宗灵兽厉害点，你们有牌面吗？你当初答应的就3年，又不是永久的护宗灵兽。哎呀，只是摸摸头顶而已，又不用付出什么代价，你别那么小气嘛！利益当前，3眼虎没节操。来，来摸摸我的头。他凑了过来，不停地往江城的手心蹭。你要是喜欢，屁股也行啊！一旁莫尘暗鄙夷，不是说好了老虎的屁股摸不得吗？江城差点被气乐了，那可是95亿呀！哥们儿现在9500万都没有啊！不是谁告诉你没有代价呀？啊，等你什么时候成了我的灵宠再说吧。他一巴掌把这死老虎扇到一边了，眼看软的不行，3眼虎怒了。哼，小子，你也太强人所难了吧！居然要我一个妖王当你的灵宠，你受得起吗？你不愿意就算了呗，我又不强求。你去！ 3眼虎没脾气了。
他思来想去，自己好像没什么能够拿出来要挟这小子的，而且仔细想想呢，之前不情不愿才臣服的墨尘，现在每天好像都甘之如饴的样子，难道自己真的要学他吗？时间一天天流逝，之后的2个多月，江城又给剩下的弟子也来了一次2次提升，最终所有弟子全都被他提升到了4等资质。今后只要他们能够一直活下去，迟早都可以全部成仙的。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飞仙门上下冷冷清清，三爷湖整天不见踪影，阿黄多半在灵脉里睡觉。江城想起了和蓝姨的约定，便找到了墨尘这个曾经的仙人。有事问你，这千万年来是不是飞升成仙的路被堵死了呀？如果飞升真的行不通了，那从虚仙界偷渡到仙界，或许还真的很有必要了。不光他本人，还有这群弟子。掌门这是何意？我怎么听不明白呀？墨尘听到这句话，一头雾水。江城便把之前蓝姨告诉自己的那些消息说了一遍。反正墨尘是不折不扣的自己人了，告诉他也没什么。结果呢，这正牌仙人听完之后还是一脸懵。还有这种事儿？没听说过呀？不是你不是仙人吗？你也太孤陋寡闻了吧？江城很失望，他还指望着仙人能给点有建设性的意见呢。结果呢，跟他一样，两眼一抹黑。掌门有所不知啊，我是1000多万年前仙域大战时陨落下来的，那时候应该还没有出现什么虚仙界。之后我就一直在化解仙人内部苟延残喘，身处下界，对外面的情况呢更是不了解行吧。江城叹了口气，看来呀，只能靠自己探索了。墨尘沉思了良久，忽然感慨：如果下界真要飞升不上去，那对仙域许多人来说倒是个天大的好消息了。什么意思？掌门有所不知啊，仙域各大势力是不太欢迎下界飞升者的。为什么呀？这就是小孩没娘，说来话长了。随后呢，墨尘的一番讲述，江城才慢慢明白，仙域内第一批仙人已经是不知道多少个元会之前飞升上去了。随着后来的飞升者越来越多，渐渐出现了许多顶尖势力，更有许多人在仙域开枝散叶，形成了庞大的宗族世家。仙域无比广袤，但和下界一样，也有势力纷争，也有资源争斗。即便那里资源再多，也改变不了，因为有人的地方就有比较，有争斗。后来的飞升者上去之后，就会发现最好的洞天福地早就已经有主了，天财地宝也早就被各大势力圈起来了，甚至在仙域各地行走还要缴纳仙金当过路费。可以说呀，他们一开始的处境非常艰难。但另一方面，这些飞升者的自身条件往往比绝大部分仙域原住民要优秀得多。仙域人数最多的就是那些早期飞升者的后裔，一代代传下来，他们的数量现在至少占了仙域90%以上。这些人从小就生活在仙域，享受着仙灵之气的滋润，用着仙精仙丹，算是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即便再落魄的圣气圣丹什么的也不难搞到。用墨尘的话来说呀，哪怕以罗远被提升之前的天赋，在仙域也迟早能成仙的，毕竟他们条件太好了。这些原住民中也有绝顶天才，但终归只是少数。而与之相对的飞升者则是另一个极端，能飞升上去的无不是下界一方地域中的顶尖天骄，以下界的资源都能修上去，可想而知他们的资质有多么的突出呀。从淬体境开始，他们就经历一道道关卡，冲破重重险阻，最终在亿万界的修士中脱颖而出。能做到这一步的，无不是心性坚韧不拔之辈。除此之外，他们在下界时多半都是一方豪强，不是掌门就是太上长老，早已久居高位多年，心态谋略格局全都超人一等。这种人无论丢到哪里，迟早都会干出一番大事的。刚进仙域时，他们起点确实还低，但只要能一直活下去，这些飞升者多半都会逆袭的。本期第113集，飞升者和原住民。3亿7千万年前，下界有一人名为林玄，飞升之后气运不好，落在了南亚天域一个修仙世家的仙精矿场内。掌门可知后来发生了什么呀？怎么了？他把那些仙精都据为己有了吗？墨尘明明是讲述者，有些跟不上他的思路了。他刚飞升上去，还只是1品真仙，那修仙世家连3品天仙都有，他也敌不过呀。所以呢，他被拿了下来，带上了仙魂锁，被迫成了一名矿奴，没日没夜的采矿。这么惨啊！是啊，不过此人根本不是那修仙世家能压得住的。仅仅3万年后，他就成了9品天仙。之后呢？之后他暗中解掉了仙魂锁，将那修仙世家屠了满门，还抢了他们的资源。此事当时震动一方，周边各大世家宗门纷纷出动，却已经找不到他了。直到又300万年之后，一位名为玄罗仙王的强者重回南亚天域，将那群世家宗门全部追杀。后来呢？后来他引起了各大仙王的追杀，但此人还是活了下来，而且越战越强，最终在3000万年后成了一方仙帝，再也无人敢惹。有点牛逼啊！成哥忍不住隔空点了个赞，他也终于明白为什么仙域那些原住民不欢迎飞升者了。飞升者要发展，势必要和那些早已把资源瓜分完毕的原住民发生冲突。如果只是底层争斗也就罢了，像玄罗仙帝那样的妖孽飞升者，甚至都能改变仙域原有的格局了。别说原住民呢，就是那些在仙域一步步打拼上去的早期飞升者，恐怕也不希望后面出现越来越多的同类竞争者，他们迟早也会变成原住民阵营的。江城灵光忽然一闪，你说这虚仙界的出现会不会就是仙域那些人搞出来的呢？
墨尘一愣，他本想说这猜测太离谱了，但仔细想想，还真的有可能啊。下界没有新人再飞升上来，最大的得利者那就是仙域那些原住民呢，他们的日子安逸了许多呀。独死下界万域飞升通道，这手笔实在太大了，光是几位先帝或者几方天域肯定是不够的。墨尘缓缓抬头望着那悠悠苍天，这件事只怕仙域各大顶尖势力全都参与进来了。掌门，虚仙界不能错过，否则可能再也没机会了。江澄一想也是，距离和蓝鱼约定的时间也就5个月了，该动身了。而且呢，他这次是打算带着所有弟子一起上去的。看来啊，我们飞仙门也该换换地方了。飞仙门的搬迁它也简单，所有弟子都在玄机土内，可以随身带走。墨尘可以换回化血刃形态，并由他一并带着。三眼虎是妖王，要跟上很简单。他现在比较在意的是自己的女儿阿黄，也不知道他能不能挪过。乖女儿，你能换个位置吗？这里还好玩，妈妈，我不想走了。听到这话，江澄放心了下来。也是，阿黄一开始在风绝之地都能活下来，换个地方只是小事情罢了。我们可以换个更好的地方啊，那里的灵脉比这里更好呢。他觉得呀，自己就像一个拐带无知少女的怪叔叔，不过也没有办法，总不能自己将来上了仙界，还把他一个人留在这儿啊。真的吗？妈妈能找到更好的灵脉？必须的。飞仙门如今这5品灵脉，完全就是因为阿黄自身的神奇强行提升上去的。在此之前，这里只是2品灵脉，压根算不上什么宝地。以江澄如今的实力，想找个比2品灵脉更好的地方，那还不容易吗？那我们快走快走！这丫头刚刚不想走，现在呢倒催促起来了。她才一离开灵脉不到3里路，飞仙门的灵气就开始飞速下降，灵脉不断的掉级，很快又变回了2级了。小子，发生什么了？三眼虎飞了过来。他之所以在飞仙门越住越习惯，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这里的灵气浓度越来越高了啊！没什么，搬家了。好，搬家去哪儿啊？三眼虎撇嘴，弥罗山明心圣地，这是他和蓝姨分别前约好的地方。等到虚仙界开启10日接近时，要么蓝姨来飞仙门找他，要么他去明心圣地找蓝姨。一听到这去处，三眼虎立刻打了退堂鼓了。小子，你知不知道圣地2个字意味着什么呀？什么呀？至少都有入圣境坐镇。你不是妖王吗？入圣还不是随便秒吗？入圣我确实不怕，但要是在那种地方打起来，很容易引来圣界插手，那就真麻烦了。如果其他地方，三眼虎倒不在乎，以他妖王的实力，这下界没多少地方能让他忌惮，但圣阶那就不一样了，那是和他同级的存在，而且因为跨越过来，他的实力被规则压制了一部分，面对同级高手很吃亏。他当初抢到紫元圣地的传送阵，也没敢杀人，就是这个原因。外界妖王过誉，很容易引起群起而攻之的。怎么的？怕了？老子还真怕了。他也是老油条的，该去的时候就去。放心吧，明心圣地我有熟人，不会打起来的。真的假的？三眼虎的表情透着浓重的不相信。虽然这小子如今都是道宫境了，但认识也没多久。当初他只是个分魂境而已，哪来那么大脸认识圣地的人呢？必须的嘛，我那朋友还是明心圣地的大人物呢。那个明心圣地应该就是巫部的大本营吧？蓝姨可是说过的，他是巫部的族长。族长啊，多大的官啊！就算不是老大，那是前3把手了呀。你小子可别骗我！你要是怕了就留着，我们可走了。说完，程哥把墨尘幻化的化血刃收好，又把女儿架在了肩膀上，就打算开传送。没办法，这传送想要带人，必须要和他直接接触。三眼虎本不想去的，但想到他那给人提升资质的神奇仙术，着实心痒难耐。现在呢，他还真不想离开江城了，至少要在这小子身上捞点好处再跑路，不是吗？你打算怎么去啊？我先声明啊，想要我驮着你赶路，你得答我一个条件。作为妖王，他的速度很快的，就算不用传送阵，一天下来几千万里还是能飞的，是吗？那你自己慢慢飞吧。三眼虎话没说完，江城咻的一下发动了传送，眨眼间就过了1000万里了。如今这传送4阶，一天能用4次。等他用完时，已经距离弥罗山不远了。依然还在飞仙门的三眼虎彻底懵逼了呀！无论他神念怎么延伸，都再也找不到江城的踪迹了。我靠！这小子真学来仙术了吗？本集第114集明心圣地。等三眼虎飞出乾星皇朝地界时，江城已经到达明心圣地了。但来到这里后，他除了能感受到灵气比较充沛之外，并没有发现什么富丽堂皇的宏伟山门。才走近不远，上方2棵巨树上突然飞下来2名女子。站住！你是何人？明心圣地，我的山床。哦，没走错，因为是蓝姨的地方，江城挺客气了啊。你们好啊，我是来找蓝姨的。蓝姨姐，你是他什么人？找他干什么？我叫江城，是他最好的朋友，快去告诉他，让他出来迎接吧。啊，乖。2名女子显然没碰到过这种说话的风格，面色顿时一冷，其中一人娇斥：哪里来的贼子，敢来圣地放肆轻薄？另一名女子却抬手制止了他。等一等，他没有说谎，真的是蓝姨姐的好朋友。啊，蓝姨姐还有这种朋友啊？此人的实力，以我都看不穿的，肯定不说。他们的交谈也没有避开江城，
这让他非常奇怪，前面还是很套路化的小鬼拦路，突然这态度又缓和了下来，而且他们怎么知道自己没说谎呢？你是来帮兰姨姐的吧？快请进吧。跟我们来吧。两人面带笑容，亲切无比，好像江城变成了自己人一样，这让陈哥啧啧称奇。他还以为要显摆一下实力，秀一下肌肉才能进去呢。跟在两人身后一路飞行，他很快就大开眼界了。就见沿途根本看不到什么砖石建筑，全都是树木。只是呢，这些树木高大的不可思议，树冠高达数里，有些树上甚至形成了精巧的村落，能看到有人在上面生活，不时还有人从树上探出脑袋朝二女挥手打招呼呢。成哥暗吐槽，除了穿搭和长相不同，这里的画风怎么跟以前听说过的精灵似的呢？一直行出了数十里，前方突然出现一株足有数十万米粗的擎天巨树，高耸入云。请吧。说完，二女直接就朝着巨木撞了过去。我靠，这是要干什么呀？不过紧接着他就发现二女就像一头撞进了水里，竟然穿进了那巨木之内。仔细感知一下，江城并没有发现这里有什么阵法。跟着进去之后，他就看到了一片繁华的场面，前方是一片宽阔的山谷，微风习习，灵草嫩绿，河流蜿蜒而下，令人心旷神怡。在这山谷上空，就像风筝般飘着一座座的木屋，大的宏伟，小的精巧，有的被云朵掩映着，竟是一眼数不清。而这山谷内的灵气浓度更是高得不可思议，比之前五阶灵脉的飞仙门还要浓郁。一来到这里，阿黄就跳下他的肩头。妈妈，我找到了！江城不用猜都知道他说的是灵脉，这女儿跑得比兔子还要快呀！他居然一把没拉住，转眼找不到了，也只能由着他去了。反正就算他找到真的灵脉，也不会做什么坏事的。本以为这二女会带他去了空中最大的一座木质大殿内，没想到他们一路飞行，最终将他带到了一座山后的小竹屋。这竹屋前方飞瀑流泉，山花烂漫，景色倒是很优美，但太小了呀。成哥暗吐槽，族长住的这么简朴吗？太没有排面了吧。兰姨姐，你的朋友来了。随后熟悉的身影出现在他的面前。江城，怎么是你啊？他眼内有着浓浓的惊喜。啊，咱不是约好了吗？快进来吧，小心别被太多人发现了。这句话让江城大为不解。你不是这里最大的族长吗？有什么好怕的呀？兰姨有些尴尬地看了看那两名离去女子的背影，这才低声说：我是乌部的族长，这里不是乌部，而是新部。啊！兰姨苦笑一声。乌部这些年接连的遭遇打击，已经只剩我一个人了。因为以前乌部和新部较为亲近，所以我每次回来的时候都是住在这儿。江城顿时哭笑不得，难怪他一开始指望的隆重牌面、盛大的欢迎仪式，以族长至交好友的身份接受万众瞩目的场面，压根没有出现。感情他只是孤家寡人呢，也是，不然他这么年轻，怎么能成为族长呢？原来你混得这么惨呢？是呀，其实我原本也打算这几天就去找你的，这里已经不能待了。为什么呀？不语圣地找上门来了，要我给个说法。啊！江城一脸不可思议。不语圣地他记得上次在乾兴皇朝那场大战，不就灭掉2名圣子吗？最后还有那个净环尊者的真灵意识也被他耍了一遍，他没去打上去就不错了，这帮人居然还敢来要说法。不语圣地脸这么大吗？你们这新部也是圣地，应该不怕他们吧？兰姨点点头。新部有5位入圣级前辈坐镇，实力还是在不语圣地之上的，而且还有传承的法宝诛心锥，有此宝在，即便圣阶来犯，他们都是有一战之力的。那还怕个毛啊，干他们呢！成哥办事向来这么豪气。兰姨苦笑了一声。单独一个不语圣地是没什么可怕的，但他们有盟友啊，而且这次背后还有避风圣地指使。新部这明星圣地只有本族人，和外面其他那些圣地是不同的。他一番解释，江城明白了。千灵域剩余的9大圣地，千万年来相互联姻，盘根错节，都有往来的。虽然平时也有摩擦和争斗，但遇到外敌时还是会统一战线。就像上次紫元圣地被3眼虎闹了一次，立刻就引来几大圣地的密会。而仙夷族新部这明星圣地因为不招外人，自成体系，和外界这些圣地根本没什么交情。真要和不语圣地打起来，另外8大圣地肯定会帮不语圣地的，那样的话新部就会遭到围攻。哎，你们这仙夷族混得也太差劲了吧，起步可是仙人的后裔，还有传承和上品的法宝，最后就这处境。一个只能明哲保身，被比自己弱的圣地蹬鼻子上脸，另一个干脆都被灭得只剩一根独苗了。你们不是还有另外7部吗？兰姨摇摇头。另外7部不在千灵域，而且仙夷族9部内部也没有那么和谐。说起来，不语圣地还是我的仇敌呢。10年前，就是他们灭了我巫族最后的300族人。说到这里，他仇恨的火焰遍布紫瞳。什么？还有这事呢？我读书少，你可别骗我啊！江城真是开了眼了，仇敌上门，新部不帮着报仇也就算了，还奉为座上宾，这完全突破了他的想象范围了。本期第115集，你怎么混得这么惨？骗你干什么？不语圣地修炼的炎法咒术算是巫术的一个分支，
他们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得知我们巫部的地灵污点存在，之后就觊觎上。那次族长坚决不交，最后惨遭他们围攻。我是唯一逃出来的。江城恍然，难怪上次那2名圣子好像和蓝姨认识的样子，而且那个净环尊者还说要收蓝姨为徒，原来是打着幌子想学他的正宗巫术呀。那个避风使者又什么来头？圣级吗？蓝姨很不甘心的点点头。数百万年前我们巫族的炼蛊幡就是被他骗走的。服了，我也是。江城仰天长叹，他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见过憋屈的，没见过这么憋屈的呀。这心部也太不给力了。走吧走吧，没意思。他直接出了门，蓝姨跟了上来，低声叹息。他们也是无能为力，能在9大圣地的环石之中生存下去，已经是很不容易的。其实这些年，要不是有他们庇护，我早就被不语圣地给抓走了。他的话音一落，四周天地忽然产生了剧烈的变化，就像那山谷就像活过来一样，开始向四周急剧的扩张。地上的灵草疯长，很快就变成了极高级的灵药，而且是在眼皮底下成长的。那溪流也开始变宽，里面的水滴都透着浓浓的灵气。放在世俗界，这溪水都能喝一口就延年益寿的仙水了。这是怎么回事？蓝姨觉得这一幕有些似曾相识，她猛然想了起来，当初在飞仙门也有过这么一次灵气提升，只不过呢，那次没提升到这次的地步。明心圣地这灵脉恐怕现在都从6级变成8级了啊！没错，我让人干的。本想给你来个揭秘礼来着。江城这次倒是没把阿黄的功劳全都揽在自己的身上，他这随口一句卖人情的话，效果还是非常好的。听说是特地给自己的见面礼，这段时间过得苦闷的蓝姨感动的眼眶都红了。谢谢你。他却不知道江城正在暗地里疯狂的吐槽呢。我的乖女儿啊，这不是咱家呀，你不用给他们提升灵脉呀。木屋中成千上万的新部族人飞了出来，每个人都被这场面震惊到了。喂，怎么回事？我们这里变成仙境了吗？这灵气太浓郁了，我都快吸收不过来了。太不可思议了，真不是族长做的呀？一定是的吧。天空中叽叽喳喳，不知多少人兴高采烈地欢呼着。江城瞧了一眼，新部以女人居多，占了差不多70%。而紧接着，之前那些猜测是族长所为的人就被打脸了。发生什么了？就见一名表面看上去30余岁的美妇从正中的木殿中飞了出来，身后还跟着一大群的高手。族长，见过族长，是不是您做的吗？不是。美妇探出神念，四处扫视，却发现不出什么异常，倒是发现了江城这个外人。蓝姨连忙悄悄传了个音：他就是新部族长青缩，入圣9重，你可不要招惹了他。他现在一颗心就像被蜂蜜裹着一样甜美无比。你们还好奇呢，却不知道这是我男人为我准备的一个惊喜呀！还没等青缩过来，身后就响起了一声冷喝：青缩族长，你还说蓝姨不在这？哼！你们明心圣地要对此给个交代。麻烦了，族长身后那一老二少正是不语圣地的人。蓝姨想要藏回去，却已经晚了。青缩只能带着一大群人飞了过来。不语圣地来要人，他之前都是以蓝姨没回来做借口，把他藏在后山禁地了，也算是想保住他了，却没想到他还是被发现了。蓝姨，你杀了余良、韩华元2位圣子，罪该万死。青缩族长，这下你还有何话要说？江城扫了扫这3个人，洞察之下，3人境界一目了然，全都是道空9重，连一个入圣的都没有，居然敢当着入圣9重的面质问，也真的是一幕奇景啊！而偏偏呢，青缩没有发作，他只是沉着脸，皱着眉。蓝姨杀死那2位圣子之事，颇多蹊跷，以他的实力，怎么可能办得到？这件事肯定有误会。误会？不语圣地那名黑须长老冷冷一笑：当时我们就是得了蓝姨在乾星皇朝兴风作浪的消息，才前去评判的。事后2大圣子皆亡，他却活生生的站在这里。青缩族长，我们已经很尊重你们明心圣地了，但这事关我们不语圣地的声誉，没有转圜的余地。陈哥都他妈想笑了，你这叫尊重啊？那哥还真想看看你们不尊重的时候是什么样子呢。一旁的新部众人有了义愤填膺，想说些什么，比如之前引路了2名女子，但他们在族长和众位族老面前也没什么发言权，还有的则是一脸漠然，事不关己高高挂起的样子。毕竟蓝姨也不是他们新部的人，没必要活着。3位，此事并无实际证据，就此下定论，未免太早了。青缩还在据理力争，这让江城暗暗摇头，有些事情根本就不是讲道理能解决的。他正要站出来，却忽然见到不语圣地其中一名圣子大笑起来：呵呵，你们要证据是吧？忘了告诉你们，其实本门大长老净环尊者的一道真灵意识，当时也在乾星皇朝，他目睹了全部经历。什么？青缩一惊，新部其余人也意外不已，议论纷纷。净环当时也在场，那蓝姨当时是怎么活下来的呀？对啊，有他在，那2名圣子怎么会被杀呢？有请大长老的真灵意识
说罢，不语圣地的3人围成一圈，一名圣子掏出个类似透明的球状宝物抛向了高空，3人同时祭出道功，那宝器虚悬于高空，光芒四射。就见一阵烟雾袅袅升腾，一道虚幻的人影出现在烟雾之上，正是那净环尊者。参见大长老！3人同时跪地，青苏和新部众族老也连忙打了个招呼。净环尊者，你也来了。好久不见，这点小事尊者你不用亲自出面的。蓝衣说的没错，新部虽然比不语圣地强，但奈何外面有9大圣地，更有圣界撑腰。为了在千灵域生存下去，他们这明心圣地一直过得如履薄冰啊。净环尊者冷哼了一声，哼，本座若再不现身，只怕你们都要把那蓝衣偷偷送走了。青梭等人还没有来得及继续讲道理呢，就见那净环尊者面色骤然大变。你居然也在这里！他的目光直射江城，只欲将他定了千疮百孔。本集第116集，又自爆。上次皇宫一战是净环尊者毕生最大的耻辱，堂堂入圣尊者居然被一个滚字弄得到处翻滚。说实话呀，如果余良和韩华元那2大圣子当时没死，回去之后也会被他这个大长老弄死的，因为他们看到了他的丑态，必须灭口。这件事已经成了净环尊者的心魔了，一日不除，他的境界都无法再提升一丝一毫。这次紧追着蓝衣不放，也是为了不让他继续见到外面的太阳。至于始作俑者江城，他又岂能放过呀？他日日夜夜恨不得食其肉寝其皮呀！只是他不认识江城，压根儿不知道那是谁。千灵域那么大，还真的不好找。没想到今天碰了个正着。你还敢出现？好啊，好得很！他催动那球状宝器缓缓飘来，一身入圣境的气势凝如实质，将四周的空间都封了起来。江城只觉得自己再也无法调动一丝灵气，入圣境已经能够自成一方领域了，领域内的规则和外界大相径庭。到了这个境界，可以说入圣之下皆为蝼蚁，哪怕这只是一道真灵意识，也足以将所有道功9重打到万劫不复了。蓝姨，还不快离开他！净环尊者，且慢动手，这其中定有误会啊！一上来就要动手，青梭等人慌了。还想着息事宁人，至少把蓝衣保下来呢。只是让他们越发焦急的是，蓝衣非但没逃，反而缓缓抽出了自己的剑，站得离江城更近了一些。程哥也非常意外，这女人这么仗义吗？不过妹子，哥不需要啊，只要死一次再复活，这老头便能随便秒了，怕个毛啊！他笑眯眯地站了出来。怎么，还想再来一次翻滚吗？他也是损啊，净环尊者的伤疤在哪儿，他就故意接纳。原本还气势汹汹、恨欲发狂、打算动手的净环尊者，突然刹住车停了下来。他想到了一件很严重的事情，自己真的杀得了他吗？杀是一定要杀的，但自己的真灵意识恐怕办不到啊！万一这小子又来一次车轮滚滚的场面，这一次可是有上万新部族人在场旁观，那丑陋的一幕可怎么都遮不住了呀！不能受辱。众目睽睽之下，这老头的真灵意识又果断的自爆了。发生什么了？在场每个人都想问这个问题。净环尊者的真灵意识是自爆了，这点其实大部分人都能看得出来，但他们还是想问发生什么了。明明这位入圣强者来势汹汹，一副不杀人不罢休的架势，拦都拦不住。紧接着他咔嚓哭嚓一下自爆了，有点傻呀！所有人都很懵逼，完全不理解呀。蓝姨忽然第一个笑出了声，他想明白净环尊者的苦处了，所以呢，感觉到很好笑。这堂堂入圣境，居然被江城搞成了惊弓之鸟了。对了，你上次是怎么做到的？你真的会那么厉害的演法咒术？他有些期待的传音问。江城摊摊手，上次只是无意间得到了一件一次性的宝物，用完就没了。我也没想到他胆儿那么小，他还以为自己会死一次呢，没想到一句话就把对方吓得自爆了。哥们儿最近威势如此浩荡吗？王八之气自露吗？好啊，早知道你那是一次性的，那次就揍你一顿出气了。蓝一想到自己那次夸他的场景，伸手轻轻捶了他2拳，不痛不痒的，就像情侣打情骂俏。程哥很享受。蓝姨那绝世的姿容，即便放在新部数千美女之中，依旧是无人能及。他只是有些纳闷，这妹子明明不肯成为自己人，为什么对自己的举止反而越来越亲昵了呢？姐呀，你要这样下去，我可就要误会了。净环尊者这一自爆，另外3名不语圣地的高手懵逼了，还想看大长老一展神威，屠灭宵小呢，结果这唱的哪出呀？而且都没交代一句原因就这么爆了。你做了什么？是你们，一定是你们明心圣地设下的禁制，害了大长老！你们好大的胆！3人为了挽尊，居然一致把矛头对准了青梭等人。毕竟自爆传出去也不怎么光彩，打都没打，你说你爆什么呀？说成被一个强大圣地所暗害，这才能有点颜面。这莫名其妙一口锅栽到头上，新部众人慌了呀！不是我们什么也没做呀！净环尊者许是有急事吧？还请你们查探清楚，刚才根本连一丝禁止的波动都没有。当中那名不语圣地的长老冷冷一笑：“此事你与我们说再多没用，要等我们掌门裁决。我等只会如实上报。另外，这2个贼子我们要带回去，任何人阻拦都是与不语圣地为敌。”3人的道功在半空悬着，杀气腾腾，而那新部众高手还真的不敢阻拦。江城都看乐了呀！
一群仙人后裔组成的部队，在下界混成这副软弱的模样，也真的是丢脸丢到家了呀！哎呀，我本来还以为这次不用我出手的，没想到又要干回老本行了。真是天要我装逼，我不得不装啊！他祭出那把宝器青罗破圣剑，没办法，这次来明心圣地，他是真没想到会发生战斗。要不然出门装逼时，他根本不会随身携带兵器和灵符了。一开始以为蓝姨是这里的老大，只是过来见个朋友的。江城，你……蓝姨看到他出手，有些担心。怎么的？你也像他们那么软弱吗？丢下这句话，成哥祭出道功，悍然杀了上去。当他的道功现身的一刻，全场一片震惊啊！九彩道功，星座失声惊呼：那2条金色武道江河，难道是仙阶的？身后一名入圣族老喃喃自语，不敢相信，世间竟真的存在如此天赋吗？当年9位仙族曾言道功即升为9彩，一直还以为是传说呢。哎呀，此人还在下界就有了仙阶层次的武道感悟，那将来前途不可限量。蓝姨怎会结识如此逆天的妖孽呀？就连蓝姨本人都呆在原地了，绝美的脸上满是难以置信的表情。他见过江城出手，那时候他还是天命境，祭出的是9色神符。9色神符拥有者进入道宫后拥有9彩道功，不奇怪。但他分明记得当时他只有1条仙阶河流啊，剩余的8条最高的也不过宗级，可以说是非常拉胯。而现在呢，他的9彩道功居然有了2条仙阶江河了，那多出的1条仙阶是怎么办到的呢？别说道功境，即便圣阶耗费毕生精力，也很难把任何1条武道领悟到仙阶层次吧。对面的3人原本没把江城放在眼里，境界一眼就能看出来，道功4重啊。本期第117集，真实的实力。这几个月在飞仙门，江掌门修炼还是3天打鱼2天晒网，不过奈何天赋好的太过分了呀！别人在道宫拼死苦修，往往要几百年才能有所进步，他呢随随便便几个月，还是莫名其妙升了1重。道宫4重对上3名道宫9重，尤其其中2人还是圣子级别的天才，这战斗本不会有任何的悬念，而实际上也确实没什么悬念，只不过是江城碾压着他们3个打而已。他的 buff 太多了呀，9彩道功的加持本就让他每一击的威能都直追道宫9重，仙阶的5行武道。配上青罗破圣剑这把风系加持的宝器，攻击力更是突破了道宫这个层次的上限。毒之英魂让他每一击都变得无比危险，对面每次和他交锋，灵力乃至神念和道功都会被腐蚀，越打越虚弱。除此之外，还有抽奖得来的大圆满剑术和功法，而最后苍龙精秀的天然威压也不能忽视，这仗根本没法打。4人交手才几秒钟，当先那名长老就被一道夹杂着毒魂的狂风直接刮得形神俱灭了。剩下2名圣子岌岌可危，大惊失色，连忙施展炎法咒术，冰网。霎时间，天空战场沦为冰雪世界，一张蓝幽幽的丝线巨网铺天盖地而下。江城正要御剑横扫，却见斜刺里又一柄剑刺了出来，那剑触碰到冰层，冰层瞬间消融，化作漫天大雨，剑尖击中巨网，丝线沦为飞灰。青梭等人的惊呼声也传了过来。蓝姨，不要冲动。蓝姨终归还是选择了和他并肩作战，尽管江城其实可以一剑破咒术的，不过呢，有了他的辅助，后面更简单了。炎法咒术被巫术所破，2名圣子本就被反噬，成哥冲上去刷刷一顿乱杀，2人被干得灰飞烟灭。战斗开始的很突然，结束的也极其迅速，前后不到7秒钟，3名道宫9重就那么没了。这也是江城目前的真实战斗力，就连蓝姨都被吓到了。第一次见面时，他的实力远超江城，之后那次7大高手来袭，他还曾给个灵符，让他危急时向自己求援。可想而知，当时2人实力差距有多大。而现在呢，他已经无法俯视他了。刚刚就算他没有那下出手，成哥干掉那3人也用不了10秒钟。这实力已然远超他这个道宫8重的巫部族长了。青梭等人也被镇住了，他们仿佛已经提前看到了一尊未来的圣阶强者，而且很可能还是最强的那个。这等天赋，这等战力超出了他们的想象。然而前提是此人能活下去。杀了这3人意味着和不羽圣地彻底结仇，不死不休，这事儿就闹大了。阁下真不该杀死他们，有什么事可以坐下来慢慢谈呢？是啊，这下麻烦了，不羽圣地必定会大举进犯的。还有蓝鱼啊，你怎么也跟着胡闹呢？新部众高手纷纷埋怨，这是江城压根没听，他忙着呢。战斗胜利了，收集战利品呢。这3人都是道宫9重，收藏还是很丰富的，除了大量的灵药灵石，还有4件9级灵器。清点了一下，又是300多万分进账。不过呢，这主要也是因为3人中有2名圣子的缘故。一直到他清理完毕，才终于抬起头来。你们这怕了？青梭和几位入圣长老面色都不好看，而其他新部族人更是忍不住反唇相讥。阁下这什么话呀？这分明是你闯下的大祸，与我们何干呢？就是啊，我们有什么好怕的呀？青梭摆摆手，制止众人。阁下的天赋举世罕见，若能一直修炼下去，将来必成一代圣阶。但你恐怕不知道，不羽圣地有3位入圣坐镇。他侃侃而谈。除此之外，还有另外8大圣地与他们保持着合作关系。只要你还在千灵域1天，就难逃他们的毒手。
以我之见，阁下不如逃出千灵域，几十万年后修到神功大成，再回来也不迟。蓝姨连忙求道：“族长，江城他要是去到了其他域界，会受到规则压制的。就像三眼虎跨越来到这边一样，也同样被规则压制了。此事本就是不语圣地太过霸道，我们为何就不能保住他？这不信那群敌人能挡得住诛心追？”你闭嘴！青梭身后一名入圣族老冷喝：“这件事就是因你而起，你还不思过，想要继续打破这难得的平静吗？”行了，我知道你们要赶人了。江城又不傻，这群人生怕自己继续留在这儿会引火烧身吧？放心吧，我马上走，不会连累你们的。被他这么直白的说出意图，青梭的表情变得有些尴尬。阁下言重了，我们也是为你打算。若留在此地，不语圣地必定寻来，难逃一死。与其如此，不如去往别处，那样他们找不到阁下。留得青山在，不愁没柴烧。这个道理，阁下想必也懂。江城被这群软柿子一套一套，弄得都快没脾气了。说他们好吧，他们为去讨好敌人；你说他们坏吧，他们对自己也没有谋害之心，只是想明哲保身。说白了，就是两边都不想得罪。至于出手，那是不可能出手的。行了，别念了，我谢谢你们的好意，行了吧？不过千灵域我是不会离开的。青梭连忙劝了：“阁下切莫误了自己。没事，你们很快就会再次听到我的大名的。”他现在正式盯上了不语圣地，又要干老本行，他正兴奋着呢。你呢？是在这等我呀，还是一起走呢？蓝姨没有说话，他飞身到了他的身边，与他并肩而立的行动却说明了一切。蓝姨，你不打算留下吗？青梭的语气有些微妙，既担心又窃喜，而其他新部族人也差不多。他们不愿这个巫族独苗就这么死了，但蓝姨现在是个麻烦，要是走了，新部也就不会受牵连了。多谢族长这些年的收留之恩。蓝姨笑了笑，一双美眸视线全都落在江城的身上。但我现在已经找到能依靠的人了。这一番话让成哥很是得意，但又忍不住怀疑：妹子，你这不会又是故意说好听的骗我呢吧？唉，也罢。青梭叹了口气：你劝劝他，你们两个最好也是尽快离开千灵域。虽然来的时候没想象中的欢迎仪式，但离开的时候欢送场面倒是挺大的。所有新部族人分立两侧，目送着两人向着天空的漩涡踏入。他们全都暗松了口气，只要踏入那个漩涡出口，就会离开新部世界。到时候再发生什么，就跟他们无关了。本期第118集，新的目标。青梭和诸位族老目前最关心的还有另一件事情，刚刚这里灵气浓度怎么莫名其妙提升那么多呢？难道是有稀释奇珍降尸吗？若真的是如此，新部大兴指日可待呀！这样的灵气浓度，新部会多出多少顶尖高手？甚至就连自己都有机会冲击圣阶了。一旦进入圣阶，在千灵域就不用低头做人了。送走了祸患，迎来族群壮大的契机，可谓双喜临门，值得庆贺。但就在即将踏入漩涡前那一刻，江城终于想起了什么。阿华，老爸要走了，还不跟上啊？就见那山谷深处的瀑布后方飞快跑出一个11、12岁的小丫头，挥舞着粉扑扑的双手，光着脚丫的步履还有些蹒跚呢。妈妈，你怎么就要走了呀？我正舒服着呢。所有人惊讶望去，就发现根本看不出这小姑娘的境界，只能感知到一股玄之又玄的神秘气息。你说你这孩子，你没事给别人提升什么灵脉呀？阿黄一脸无辜的飞到他的身上，又熟练爬回了肩膀。我以为这就是我们的新家呢。这才不是呢，搞错了，走。说完呢，三人消失在漩涡内，只留下一众弄不明白情况的新部族人。刚刚两人说了什么呀？提升灵脉。紧接着他们就发现谷内灵气浓度飞速的下降，那些之前变成灵药的灵草迅速枯萎，而河里的溪水也再无先前那般空灵的气息，甚至就连山谷的大小都在萎缩，最后恢复到了他们从前的水准。这是怎么回事？青梭大惊失色，他进入圣阶的希望没有了。几位入圣族老也失望之极，难道先前真是刚才那小姑娘干的？早知道是她女儿，哎呦！笑人间呢，在场所有人心头都涌起了浓重的后悔之情。出了弥罗山，江城直奔不语圣地的方向，这让蓝姨有些惊讶。你要去哪？去干不语圣地给你报仇啊！卖好邀功的话脱口而出，已经成为本能了。怎么样，感动吧，妹子？其实呀，他只是冲着海量积分去的，那可是一个圣地呀，有着入圣境坐镇，道宫满地走，天命不如狗的庞大势力，一旦灭掉，可想而知会有多大的收获。原本还想着去哪儿给阿黄找一条合适的灵脉呢，不语圣地这简直就是瞌睡的送枕头，送上门来了。蓝姨果然被感动，这个男人为了给自己出头，竟然要去挑那么可怕的一个势力。你不用为我做到这一步的。要的，必须要吗？成哥要去干灭派的熟练业务，现在谁也别想拦着。可是那里太危险了，除了大长老净环尊者，还有掌门纪元尊者和太上长老玉渠尊者，尤其是那个玉渠尊者和青梭族长一样，也是入圣9重，距离圣阶都只有一步之遥了。江城心道啊，妹子你真的想多了，
他们多强根本不需要担心，系统会搞定的。那又怎么样？我今天把话撂着，为了你，我愿付出生命。反正呢，哥最想要的就是死。说完这些不用花钱的感人套话，他偷偷瞄了一眼兰姨。怎么样，妹子，这样足够你感动的效忠于我，变成我的部下了吧？兰姨其实有些纳闷呢，这家伙以前还无利不起早，住宿一晚都坑了他一件宝气的，为什么现在对自己这么掏心挖肺的，居然到了愿意为自己去死的地步呢？太夸张了呀！就因为上次表了个白，和自己成了一对吗？问题他也没和自己完成成亲的仪式，都还算不上正式道侣呢。而且修炼界有些道侣基本就是因为实力啊、利益啊、宗门之类的原因结合到一起的，平时都是各修各的，根本没有多少感情。想想自己虽然也把他当成自己的男人了，对他亲昵了许多，却还没到为他去死的地步，他不由得有些汗颜了。你别这么冲动啊，我可不想你死。他拽着江澄的手晃了晃，又感动又焦急。你就不能稳重点吗？以你的天赋，只要是苦心修炼，将来会有机会的，不必急于一时。不行，一想到你的仇人活着呢，我就无比的煎熬，难过的我觉都睡不着啊！我要去装逼，妹子别拉我。可兰姨都直接拦在他的面前了，不让他去了。听话，咱们一起回飞仙门好吗？那里他们暂时还不知道，应该还很安全。回不去了。啊？为什么？飞仙门被我搬空了，那边现在一个人都没有。这次原本是打算来投靠你的，既然你也这么落魄，那只能把不语圣地干掉，作为飞仙门的新山门了。是。兰姨有些好奇地望向四周。那你那些门人呢？他们都在一个隐秘的地方修炼，该出现的时候就会出现的。那些弟子目前还在玄阶土内，被他随身带着呢。兰姨也不知道该出现就出现这种事要怎么才能办到，不过呢，他倒是突然眼睛一亮。那这么说，三眼虎前辈也来了？难怪他这么有底气呢，原来是有妖王出头啊！那不语圣地还真的没什么压力了。他还在后面呢。啊？兰姨有些懵了，为什么最强的反而还在后面？距离不语圣地已经不远了。江澄先是把女儿从肩膀上放下来，然后又把化血刃掏了出来，魔刃一阵蠕动，变化成了人形的墨尘。一出来，墨尘就开始拍马屁了。哎呦，掌门威武！刚才那场老朽都看到了，掌门的实力在入圣之下毅然无敌。小场面啊，小场面。成哥表面淡然，心里却希望他吹捧的力度再大一点。墨尘也没有让他失望。不，那可不是小场面，掌门很可能已经是史上最强道空境，能建成如此奇迹，是老朽的荣耀。成哥被吹的是心花怒放，满意之极。看来这莫长老已经越来越适应飞仙门的企业文化了呀。他拍了拍这位前任仙人的肩膀。本掌门要去不语圣地走一走，你呢留在这儿帮我看东西。墨尘如今恢复了一些实力，但对面3个入圣境想搞定，估计那残魂都得快消散了。女儿能清空灵力锁住神魂，但更适合单挑人少时，对面人太多他也顾不过来。至于兰姨呢，道功8重远远不够，所以这趟还是要靠他一个人的复活卦。既然会被杀，他肯定不愿带人一起旁观的，便把装满了飞仙门物资的戒指一股脑交给了墨尘了。你帮我保管啊，等我回来。这是系统认证过的自己人，他放心的很。本集第119集，妹子别拦我呀！接过那些戒指，墨尘心潮澎湃，他亲眼看到江澄往里面放了好几件宝器，除此之外还有大量的灵石丹药，这些东西在下界是非常宝贵的，而他现在就这样托付给了自己。掌门真的和其他的位面之子不一样，这份信任让他无比感动。定然不负所托。你不等三眼虎前辈就这样一个人过去吗？兰姨又急了，江澄无奈呀，这妹子担心自己会死，这是一件值得欣慰的事情，可问题是这阻挡了她装逼的脚步。没办法，为了让她安心，她只能骗她了。我就去打探一下情况，不是去灭门什么的，放心吧。那我和你一起。别，我一个人更灵活，你呢就留在这儿照顾阿黄。之前路上也告诉他了，这女儿是认的，不是生的。兰姨这才点点头，由此担忧说了：那你要早点回来，千万别在危险的地方逗留，我会一直等你的。成。听到这肉麻的称呼，成哥差点扑通一声栽倒在地。他很无语，因为系统还是没叮一声。这女人的心是铁做的吧？都喊得这么亲热了，居然还不是自己人吗？飞上云端，他朝着不语圣地火速前行，很快呢就到达了这个庞大势力的外围。而此时，这个宗门内外正是一片战云密布，磨刀霍霍。江澄到来时，就看到成千上万的修士向着四周逃散，天空中密密麻麻的人，就像是蜂窝炸了一样。什么情况啊？他随便拦了个人，哎，兄弟，怎么的了？灵台修士急得不行，被他一挡正要发火呢，一看对方修为深不可测，连忙推起了笑容。前辈，不语圣地要和明心圣地开战了，这个层次的大战很容易波及到无辜，入圣尊者随手一击，我等灰飞烟灭，所以都在逃命了。哟呵，这不语圣地挺积极呀。江澄打算飞进去，但想了想，又打消了这个念头了。就像当初巴云殿一样，这等宗门底子太深了，
高手如云，一个人杀进去根本无法见到所有人，很可能提前挂掉，所以呢，必须想个办法一网打尽。他看了看，除了四处逃窜的其他修士，也有相当一部分高手在朝着不语圣地的入口飞去。不语圣地足有10余万门人，当然不会所有人都天天待在宗门，很多人早就开枝散叶，去往各处建立附属势力，又或者在外历练。上千万年下来，也是一支不可小视的力量。这次要进攻新部，圣地发出了召集令，这些散落在外的宗门高手自然是全都会来帮忙的。这便是圣地的底蕴，飞仙门完全就没资格和这里比较。要不是成哥强势带飞，给1亿年只怕都无法企及这个高度。从外界看，也看不出正常的山门。所有人朝着虚空飞去，随后喊了一声开，就那么消失在原地。成哥知道这应是演法咒术，只可惜他虽然有神品武手，却从没有学过巫术，还真的不会这手，除非他打算强力破禁，直接杀进去。想了想呢，他灵机一动，找了个隐秘的地方摇身一变，变成了净环尊者的模样。这个大长老他虽然没见过真身，但见过2次真灵意识，所以变得一模一样，只不过呢，气息还是真灵意识层次的入圣气息，这已经足够了。外面这些人中压根就没有入圣的，用神念探查，探到的只会是深不可测。等他再一现身，全场所有人都停了下来，惊慌失措，连滚带爬，许多人直接从天上掉了下来，不是因为江城出手，而是因为他们不敢在天上停留。净环尊者可是一位入圣5重的老牌强者，他的威名早已传遍了整个千灵域，在这圣地周边地界更是如同神一般的人物，谁人不知？在他老人家面前，几个人敢飞呀？又有几个人敢飞在他的头顶呢？扑通扑通，一大票人都跪了下来，全是那些赶来支援不语圣地的。拜见老祖，拜见大长老。参见师叔祖，小人是悟真长老大弟子吴柔，50万年前从他老人家的带领下，有幸当面拜过师叔祖一次，你看还认得小人呢？拜见太师，叔祖，小人薛记，当年是飞檐阁的，30万年前在外创了家族，这是我那些不成器的子孙，还不快给祖宗磕头啊！老祖啊，您怎么不在宗内，到外面来了呢？净环尊者纵横100万年，徒弟徒孙都是大人物了，这些人只是徒子徒孙的徒子徒孙。然而这些人也多半是道宫境，如今呢，全都是一方豪强，其中不乏道宫9重，放在乾兴皇朝，能让象高野都颤一颤那种。而现在他们全都哗啦啦一大片的跪在江城脚下，这天命境和灵台境的小辈有资格在这场合说话吗？乖乖趴到五体投地，和地面亲切接触就行了。这让成哥爽的是一塌糊涂呀！哎呀妈呀，这变化之术果然有用啊！上次只是变错了人而已。他冷哼了一声，派头十足。老祖行事也是你们能揣测的。不敢，老祖恕罪，我等罪该万死。老祖真要随手杀了他们，也是一个念头的事。行了，一群废物。哪里还需要他念什么进门的演法咒术呀？里面守着禁制的弟子都跪了一地了，打开禁制恭迎这位老祖进去了。踏入里面，果然又是别有洞天，里面仙雾缭绕，霞蔚蒸腾，一眼望不到边的宫殿层层叠叠，居然全都虚悬于半空，与那明心圣地类似。只是论牌面，论气象，这里要比明心圣地高阶得多呀。天空中一群群灵鸟不时飞过，发出阵阵清音。一座座掩映在云雾中的山峰，飞瀑流泉间，随处可见8阶9阶的灵药，甚至有不少高阶的天材地宝生长其中，灵气充盈，吸一口沁人心脾，简直就是一派人间仙境的景象。江城看的是满心欢喜呀，这里就要成为飞仙门的新驻地了，想想还有些小激动呢。看脸身后那群亦步亦趋的高手们，他大手一挥，全都跟着老祖。听到这句话，众人心花怒放，原本还以为进来后要被其他各方的长老指挥带队呢，没想到居然能够被老祖亲自调遣，简直就是祖坟冒青烟，太他妈荣幸了呀！好嘞，全都跟紧了，不可错过老祖的任何一个命令。所有人都激动无比，恨不得当场给老祖表演一个空中劈叉，博得他老人家的欢心呢。一行数千人浩浩荡荡直奔山门腹地而去。本期第120集，老祖的命令都敢不听。飞出数百里，斜刺里又出现了一队上千人的修士，一看到江城带队的几名长老和圣子，连忙刹住源头，翻滚着跪了下来。拜见师叔祖，拜见太师叔祖，您老人家怎么在这儿啊？我们还以为您已经在神医主殿议事了。江城现在差不多知道这净环尊者能有多大派头了，见面一点不慌，反而沉着脸。混账东西，本座去哪儿还要向你们汇报吗？不敢，弟子罪该万死，老祖宽恕呀！看到这些长老和圣子也像自己之前那样诚惶诚恐，之前的乌荣、薛记等人不禁昂起了脑袋，得意非凡呢。跟着老祖就是不一样了。往常回宗门见到圣子长老还要行礼问安，他们此时已经俨然以老祖的嫡系人马自居了，虽然有点给自己脸上贴金吧。你们都是去会合的呀？
其实江城也不清楚这不语圣地的安排，不过想想呢，也就那点事儿，无非就是各路人马、各方高手全部汇聚到一起，最后统一划分职责任务，出发攻打新部，那就对了。是啊，行了，都跟着本座。这群人哪敢说不呀，连忙也加入进来。于是他身后的队伍变得更加壮大。之后这一路数千里的途中，江城又收拢了5路人马。此时呢，他身后的人都壮大到2万了。这群人中有足足272位道宫境，其中15人道宫9重，剩下2万人之中有5000多人天命境。这样的阵容要是拉出去，轻而易举就能把一个皇朝覆灭几十个来回了。而现在江城就带着他们浩浩荡荡赶到了最中心的神医主殿，远远的已经能看到主殿外站着黑压压一大片人了。这些全是先一步赶来的各峰长老和弟子，平均实力也都不逊色于他身后的这2万多人。高空中还有不少长老骑着灵兽在维持调度呢。至于掌门和太上长老、大长老等人，目前全都在殿内议事。攻打明心圣地是一件天大的事。说实话呀，不语圣地没打算要把明心圣地灭掉，不是不想，而是办不到。别看新部那边人丁不旺，也就万余人，但顶尖战力比不语圣地还要强的。入圣境3对5，想灭明心圣地只能算是痴人说梦了。他们此去主要的目标还是为了把江城和蓝姨给抓过来，尤其蓝姨，她拥有着巫部的地灵巫典。这宝典对其他大部分修士没什么用，对不语圣地却是至宝，因为他们修炼的也算是巫术。研法咒术只能算是巫术的一个小分支，却已经能够让他们一步步发展成一个庞大的圣地。一旦得到全部地灵巫典，不光研法咒术能得到完善，还能学到其他的巫术，对他们的意义太重大了。这次举派攻打更多的还是要做个强硬的姿态，明心圣地那边肯定不敢全力反击，最后呢还是委曲求全，息事宁人。那帮女人生怕闹大了会引起各大圣地联手呢，到时候呢还能趁机索取一笔巨额的赔偿。软柿子谁不想捏一捏呢？不语圣地等这个出兵的借口等了许多年了。外面的2万人飞过来的动静，里面这些高层自然都感知到了，只是呢他们并没有太过在意，都是自己的门人，之前都飞来一批又一批了，却哪里知道带队的那个人正是他们的敌人。江城抬抬手，在神医主殿上空停了下来，身后2万人原本是打算飞下去和其他下方的各方人马站在一起的，但老祖没下去，谁也不敢动。好了，接下来你们所有人都祭出神府道功，拿出你们最厉害的兵器，用出你们最拿手的招式，朝着下面来一击。照着下面来一发。下面站着的全都是各方的长老和师兄弟呀，除此之外还有主殿内的高层。这要是朝下面攻击一次，不是打了自己人吗？看到他们的犹豫的样子，江城眼角一立，怎么，你们连老祖的命令都不听了吗？乌荣等人连忙告罪，不敢，这是下面。还没等他说完呢，程可打断他，蠢货！老祖难道不知下面是自己人吗？难道你以为有老祖在，你们真能伤到他们吗？这只是对你们战斗力的检测而已，战前检查一下你们的实力有没有退步。老祖把话撂在这儿，等会儿谁要是不用力，我当场灭了他。众人一想，也是啊，老祖怎么可能会让自己人打自己人呢？以他老人家入圣境的通天实力，领域一出，就算他们2万人全都出手，也能挥手间挡下。这肯定是事先安排好的，根本不用担心出事啊！是我们这就出手，等待老祖一声令下。薛家子弟，听好了，等会儿全都给我用出吃奶的劲儿，别让老祖失望。父亲道爷爷，我把珍藏已久的9级灵符拿出来了。有火风的弟子们可别丢脸了，让他们好好瞧瞧什么叫做圣地第5主峰。5教子弟都给我打起精神来，这可是在老祖面前露脸的机会。谁要是表现好，没准就能留在老祖座下当个世间童子，将来成就道功，轻而易举。顿时啊，高空中2万人兴奋的嗷嗷叫，战意直冲云霄。下方的7、8万先来此地的门人一个个纳闷，抬头望天呢，啥事咋的了呢？这群人咋不下来呢？紧接着他们就看到上空所有人祭出了道功和神府灵台，兵器出鞘，灵力四射。很多人还在那指指点点的笑呢，毕竟都是同门，许多人他们是认识的，哪能想到这是要攻击自己呀？等到江城一声令下，所有高手朝下发动时，他们再也来不及反应了。就见到高空上2万道攻击直冲而下，转瞬间便轰在大殿以及四周的每一个角落。这些人中许多都是天命境和道宫境，他们全力出手，就算只有1个人都能造成极大的破坏力，何况这么多人呢？从上往下再也看不到1个人了，只能看到五光十色的剑芒、刀芒以及道宫和神府长河纵横，轰隆之声不绝于耳。伴随着的还有灵符灵阵的爆发，许多人为了在老祖面前表现，那叫一个卖力，不光用出了最强的绝招，还拿出了压箱底的宝物，甚至有些人还自作聪明，趁乱发动了第2次、第3次攻击。这一波打下来，神医主殿炸了，烟尘都看不到了，只能看到四周斑驳可怖的黑气升腾，虚空被彻底点燃，不断蜿蜒，宛如一条巨龙盘旋。第121集，
兄弟们，杀呀！神医主殿如果遭到外敌的入侵，是有许多防御手段的。那时候别说道宫境，就算是入圣高手也难以击破这里。但问题是，此时无论大阵还是禁制全都没开，谁能想到这出征前夕还会遇到大批敌人攻击呢？广场上的7、8万人完全就是不设防的状态，他们做梦也想不到自己人会打自己人，灵力没聚起来，灵甲没激活，甚至就连兵器都没激出来。再加上站位太过密集，等于是站着不动挨打，因此呢，死伤极为惨重。7、8万人在这波攻击下近乎团灭，绝大部分尸骨无存，所有灵兽坐骑尽皆陨灭，剩下的仅有3000多人还存活着，而这3000多人也是个个带伤，极为凄惨。就连江城本人都被这辉煌的战绩吓了一跳，他原本只是打算恶心这不语圣地的，造点破坏，让他们先气得吐血。这圣地屠灭巫部还理直气壮，逼迫别人教人，那完全不干人事。让他来治也算是恶人自有恶人磨了。不过好歹是高手云集的地方，原本以为能死个几千人那就很难得了，哪知道他还没有被杀复活呢，就提前把这个圣地干飞了。身后那群人傻眼了呀！乌荣、薛继以及其余2万人齐齐看向了老祖的背影，激动兴奋退去，取而代之的是惶恐和茫然。发生什么了？我干了什么呀？下面那些同门师兄弟和长老全都是被我们自己杀的，这怎么会这样啊？他们脑袋里有1万个疑问，真的是嗡嗡作响，几乎快要失去思考能力了。这些问题只有老祖能给他们解答，如果不是老祖的身份太过崇高，他们都想用剑架着他的脖子咆哮逼问了。为什么？你不是说这只是考验吗？检测实力有没有退步吗？你不是说放心攻击，有你在就没事吗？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然而等不到他们逼问，下方主殿中坐着的50多名核心高层长老倒是全都活着，毕竟有3位入圣坐着呢。这群体攻击虽来的突然，也还是被他们挡下来，只是呢，他们终归没来得及救下外面那些长老门人。此时的主峰之上已经只剩下这么一座大殿，剩下所有东西全都被刚才的那波骑射干成了尘埃了。掌门净元尊者第一个从破损的大殿里冲出来，入圣领域将这方圆数千里全都圈在了内部。其余50余名长老睚眦欲裂，杀气腾腾，清一色的老牌道宫9重天锋，威势完全不像这2万人。而净环尊者和太上长老玉瞿尊者这2位入圣境也同样张开了领域，将天空的来犯之敌圈在了里面。每个人都痛得快要发狂，恨得快要发狂啊！他们这群人老的活了300万年，年轻的也活了几十万年。虽然不是1000万年前的创派之人，但不语圣地这些年也算是他们一点点发展起来的。而刚刚那场袭击，圣地可以说是根基尽毁。虽然高层还在，但7万多门人尽灭，大批年轻天才陨落，这个宗门已经没有未来了。这让他们如何不心痛，完全是痛彻心扉呀！但等他们冲到外面时，却全都愣了。面前大部分人他们都是认识的，这些人不是自己的门人吗？刚刚是他们干的吗？他们为什么要那么做呢？看到掌门和太上长老全都杀了出来，每个人凶光毕露，恨意滔天，乌荣、薛继等人都吓尿了呀！正想说点什么解释一下呢，却突然被一声雷霆般的厉喝打断了。你是何人？净环尊者怒指着江城，又惊又怒。这个人长得和他一毛一样，而且居然有近乎同质的入圣性气息，就连他本人都差点怀疑人生，何况其他人呢？这变化之处，就连仙人都看不破，更别提他人来。我是谁？我是你祖宗。陈哥知道演到这里呀，差不多也就结束了。对面又不是傻子，他也不给双方说话的机会，大手一挥，朝着身后2万人吆喝了一声：进步的兄弟姐妹们，敌人就在眼前，不用伪装了，杀呀！身后乌荣、薛继等人终于反应过来了，原来此人是假冒的，自己竟然在一个冒牌货的命令下杀死了那么多同门，他们又是后悔又是仇恨，都想把江城碎尸万段，哪里还会听他的指挥？只可惜他们没动，有人动了，还不等对面出手呢，陈哥一马当先杀了上去，看起来就像是真的要带着所谓的新部大军杀过来一样。面对这一幕，净元尊者、净环尊者、玉瞿尊者不约而同地发起了攻击，而后方的50余名核心长老也同样没有半点犹豫，不光是江城，乌荣、薛继等人也全都在他们的攻击范围内。既然江城这个净环尊者是假的，那他身后的2万人肯定也是假的，毕竟刚刚下方的7万多人可是他们亲手杀的呀。如果真是自己人，怎么会干这种丧心病狂的事情呢？证据确凿啊！虽然不知道他们是怎么变的，居然连入圣境都看不出真身，但是敌人没错，该死的心部太猖狂了。乌荣、薛继的2万人连个解释和证明的机会都没有，就直接被那领域笼罩了。死列斩！3大入圣境同时用出了演法咒术，几乎是在说出第一个字的时候，那2万人中道宫之下的修士全部殒命，没有一丁点抵抗之力，也没有例外。境界的差距太大了，而数百道宫之上的修士也没有得好，有的手臂断落，有的身上出现了成百上千的裂口伤口，还有的神魂受到重创，就连道宫都无法再祭出，更别提防御反击活命。紧接着那50余名核心长老的攻击也来了，天空中再次出现了一朵朵绚烂的烟花。江城作为众矢之的，自然是攻击的核心，只是对那3个字他还真的没什么效果。
虽然没带宝器、灵符、灵阵这些东西，但为了避免被炎法咒术控制出丑，他带了宝冠。盛极之下，神魂攻击全都被那下品法宝防住了。炎法咒术对他虽有影响，但微乎其微。他真正受到的最大攻击来自那3位入圣高手的领域。在这领域内，他之前所习惯的规则全都变了样了，灵力无法自如挥洒，整个人就像是被蛛网粘住了一样。但在这种情况下，九彩道宫居然还能横空杀出，2条仙阶江河简直就像沸腾的一样，疯狂涌动着5道印记，甚至要带着他突破领域的封锁。而那毒之阴魂也不受约束，居然还在一点点腐蚀着对面的领域。虽然因为他本身攻击不够，腐蚀效果微乎其微，但这也绝对算是奇迹了。本集第122集，10万萤火来投。这让江城无比惊讶，靠，老子居然这么强了吗？不是说好了入圣之下即为蝼蚁吗？他还以为一击之下自己吭头不吭一声就能如愿被杀呢。没办法，他不能消极战斗，只能继续向前突击。3大入圣立即将所有注意力全都放在他的身上。领域规则再变，这方天地都出现了裂痕了。九彩道宫终归因为境界不够，摇摇欲坠，江河倒悬。他终于在这领域的挤压撕裂之下爆裂开来，死得干干净净。他这一死呢，大战才终于告一段落。刚才被杀的2万人，还有一小部分残留的尸身。现在战斗结束，依旧怒火滔天的长老们气不过，便跑去扒开他们的伪装。但很快他们就发现不对的，这些死者每个都是真面目，并不存在什么伪装。就算是变化，那死了也该解除了呀。可无论他们怎么施为，这些死者还是原本的容貌，没有丝毫的变化。这怎么可能呢？他们不是明心圣帝了吗？为什么还是自己的门人呢？难道杀错了？不可能。他们内心不愿相信这是真的，然而事实就摆在眼前。他们很快还发现了更多不愿看到的真相。这些人用的灵气也都是本人的，有些人的戒指内还有不与圣地的功法秘籍武器。最后检查他们的经脉气海，里面也残留着圣地功法的特征。这一切的一切都指向了一个事实，他们刚刚亲手杀的这2万人都是自己的门人，根本不是什么明心圣地的入侵者。净环尊者跌跌撞撞地冲到了一具残骸面前，将之抱了起来，那是他的徒孙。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仔细想想，蹊跷之处半就极多。心部人丁不旺，全都加起来也就1万出头，而刚刚对面有2万人，何况这么多人怎么可能轻而易举地混到里面呢？到最后真要是明心圣体杀了进来，又哪会这么容易被覆灭呢？心部可是有5位入圣高手的，实力比他们还要强。他们中计了，先是自己人被骗着打了自己人，然后他们又亲自杀掉了另一批自己人，2轮自相残杀，澄清10万门人的不与圣地只有3000多活人了。别说那些长老内外门弟子了，就连50名天赋绝佳的圣子也仅有2位存活，不与圣地真的垮了呀！不光山门驻地，就连外围那些附属势力也都跟着垮了。报仇，血债血偿。太上长老玉虚尊者修身养性多年，不曾出山，此时却被那锥心之痛刺激的气息都紊乱了。活着的所有人怒火滔天，但是有个问题摆在他们面前：报仇找谁报啊？这事究竟谁干的？他们不知道啊。心部吗？事实上，他们自己内心第一时间就把这个可能排除了。且不说心部没这份狡诈的心机，也没这份狠辣残酷，即便他们真有，那以他们的实力，也肯定可以把在场这些入圣境都团灭掉了。目前唯一能确定的敌人，就是刚刚冒充净环尊者的人。可江城现在已经死得灰飞烟灭，这一口气竟然没处宣泄，憋得他们差点发疯呢。净环尊者怒急攻心，加上前段时间的心魔，当场吐了一大口鲜血，他受的打击太大了呀。明心圣地，我们正打算要攻打他们，所以定然和他们脱不了干系。无论是不是他们，都要他们给出交代。他这番话立即得到了其他长老的响应。我们损失惨重，他们凭什么一点事情都没有？联络其他各大圣地，攻打明心圣地。我派门人凋零，只有屠灭明心圣地，方可解除心魔。变成了魂魄状态的成哥在一旁默默听着，他们的这番话感觉到很好笑。他妈的，这群人真是极品啊！也就碰到他了，要换个人呢，还真治不了他们。毕竟这一群人的心太黑了。宿主被杀，正在检测敌人实力，安排复活方案。系统提示音不出意外的响了起来。陈哥不断默念：“哎呀，给个永久版的提升吧，大佬，俺不想要什么1分钟体验版了。”虽然上次的炎法咒术体验版很爽很暴力，但太过短小，和哥的气质不符呀。10万修士被杀，无意识的亡魂仅存一缕执念，久久不灭，寻找能为他们复仇的最强存在。宿主的毒之阴魂为全场阶位最高魂体，10万亡魂受到牵引，主动来逃，唤醒宿主，为他们报仇雪恨。尽管江城已经习惯了系统的恶趣味底线，但这次复活方案还是让他疯狂的想吐槽啊！哪来的亡魂呢？
以前灭了那么多派，怎么就没听说过还有什么亡魂执念呢？而且归根结底干掉了10万人的就是自己，他们还找自己帮忙为他们报仇。你的狗系统能不能更狗一点啊？还不如直接发个大招拉倒，你别玩哥了行不行？不过这系统方案一旦开始，他也不能阻止。在场众人很快就看到了一幕奇景，就见那些被杀的尸身之上缓缓飘起了一朵朵萤火，有的淡绿，有的深绿，有的浅蓝，有的淡紫，颜色各异，美轮美奂。而那些已经没有尸身，也在不同的角度飘起了类似的萤火，足足10万朵萤火缓缓升空。尽管很小，但庞大的数量还是显得极为壮观，令人深深的震撼。所有长老都愣住了。这是我们那些弟子死后的灵魂吗？是的，一定是的。我的徒儿还在呀！我感知到了他们的气息。他们这是要去哪儿啊？分魂境能做到魂体分离而出，但那指的是活着的时候，人死魂灭，除非实力达到圣级，才有可能保留残魂形成实质。而类似墨尘那样的仙人，死后残魂甚至都有强大的攻击力。至于入圣之下，即便死后真的有亡魂，也不会变成这种肉眼可见的萤火状态。江城很清楚，这又是系统干的。众目睽睽之下，所有亡魂全都朝着他的魂魄位置涌来，因为独知英魂就是他的。他在空中飘着，所以那些亡魂也都飘向了他。10万亡魂萤火纷纷汇聚，如同天上的繁星一般。当事人该说什么呀？这叫什么事儿啊？敌人的亡魂涌入自己的身体，让自己为他们报仇，听上去怎么那么怪呢？也幸亏呀，这些亡魂都没有了自主意识，只剩下了一缕报仇的执念，要不然呢，恐怕就不是来加入他，而是来群殴他的。紧接着他忽然呆住了，因为他发现自己的神魂境界竟然在疯狂的攀升，眨眼间就突破到道宫5重了，几秒之后又突破了道宫6重，而且完全没有停下的意思。无数的碎片涌入他的神魂深处，让他差点昏死过去啊！本集第123集，疯狂突破。另一边，不与圣地这些核心高层却很激动，望着那不断朝一个地方汇聚的萤火亡魂，他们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他们这是要去哪儿啊？入圣之下亡魂显化，这是神迹呀！一定是他们太不甘心，感动了上苍，才降下此等神迹的。天不会亡我不与圣地，这是上天对我们的安慰。老朽多希望那后辈能活下来呀！看惯了事情的玉瞿尊者昏黄的眼泪流下了2行浊泪。这场面对他们来说确实也挺感人的，不是吗？这位太上长老忽然做出了一个惊人的举动，虚空之中他缓缓跪了下来，朝着那亡魂汇聚的地方磕了3个头。作为太上长老，可以说9成9的弟子终其一生都没资格见到他，就算见到了也不敢抬头。双方实力身份差距太大，何况就算是死了，前辈也不需要跪拜。现在他为他们磕头，完全是因为不间断的变故造成的心绪太过激荡。去吧，都去吧。净元尊者也跪了下来，希望你们在天之灵能保佑我们不与圣地再次崛起辉煌。大长老净环尊者也跪了，保佑我们出战大获全胜，屠灭明心圣地，将那巫女蓝姨永远镇压。紧接着剩下的50多名高层也全都跪了下来。这些心狠手辣的万年老货倒是难得的温情了一次，而那幸存的3000多门人更是无一例外，所有人朝着江城的魂魄位置跪拜，表情无比肃穆，心情无比沉重，眼神无比虔诚。可惜成哥现在自顾不暇，来不及仔细欣赏这愉悦的一幕。他现在身处冰火2重天之中，既痛苦又愉快。痛苦是因为10万亡魂的涌入，尽管死后没有了自主意识，却还残留着大量的纯粹的精力。10万人的精力是什么概念呢？这些人有的活了几百年，有的活了几千几万年，有的甚至活了近100万年。他们的精力大都在这亡魂碎片内，即便只是一个人都足够他好好消化，何况是10万人呢？这些经历中有日常琐事，有闭关修炼，有历练过往。如果不是有系统强行帮他吸收，恐怕用不了3个人，江城就会被冲击成失去自我的白痴人。因为他自己的经历都还不如这些人中最年轻的一个那么丰富。在系统的帮助下，这种吸收无视了常理，有多少算多少，全都照收不误，一点不漏。他的神魂境界很快跨过了入圣关卡，然而还是没停。入圣1重，入圣2重、3重，10万亡魂实在太庞大了。如果是普通人还好，关键这些人那全都是修士，每个人都有几百、几千、几万、几十万年的修炼经历，他们的神魂本就非常强大，道宫境都有上千人了。亡魂自然不是他们全部的神魂，可这恐怖的数量叠加起来，最后的量已经无法估量。入圣4重、5重、6重，可怜的陈哥压根儿就没有成为过入圣修士，对这一切完全他就是懵的呀。他只知道自己的神魂越来越庞大了，
如果说以前他那道宫境的神魂是个小湖泊，那现在他的神魂已经变成了一片大海，而且还在疯狂的扩张。入圣7重、8重、9重，他好像看到什么东西炸了开来，眼前白茫茫一片。那种感觉就像是突然进入了一个全新的世界。从分魂境开始，修士开始对神魂有了了解，修炼也开始涉及到这个领域。一路灵台、天命、道宫入圣，至此神魂终于产生了质变。他的神魂境界达到了圣阶层次，到了这一步，那10万亡魂也只剩几千了。当这最后一部分也全都涌入融合之后，他的神魂境界彻底稳定在了圣阶初期。宿主正式复活，这可算是复活过程最漫长的一次，足足2分钟，远超系统最早说过的30秒内复活。不过事实上呢，当那10万幽魂涌入时，他就已经算复活了。复活之后，就看到那群长老正齐刷刷的跪在自己的面前。我操，不是吧？你们这是干什么呀？难道知道我要大杀四方，提前跪地求饶吗？这2句话吓得在场所有人一跳。玉渠尊者和净元尊者连忙起身，看着面前的年轻人并不认识。你是何人？莫非你是我们的10万门人化成的化身吗？此时的江城已经恢复了真容了，不再是之前变化的模样。他们从来没见过，只觉得这小伙是真他妈的帅呀，都快赶上嗨阳了。那身段，那气质，那若隐若现的神秘气息，一看就极其不凡，远超之前所有的圣子呀。应该也只有10万亡魂汇聚，才能造就这么一尊奇葩吧。他们的遐想下一刻就被净环尊者的怒吼打断了。是你，就是你这个贼子！他可认得江城啊。这一次进攻明心圣地，其他人是奔着蓝姨去的，只有他全心全意都想着怎么弄死那小子。我早该猜到了，只有你才会如此的狡诈狠辣。这老头双眼冒火，第一时间就再次展开了领域。什么？他是敌人？其余高手一惊，已连忙祭出宝器和道宫，把江城团团围了起来。对吗？这样才符合程序吗？要是求饶的话，那哥不是没有了装波一的机会了吗？刚刚变成净环尊者的人是你。太上长老面无表情，就连语调都毫无感情，但越是这样，便越是雷霆震怒的前兆。对啊，是我呀，我做好事向来是留名的。江掌门依旧实诚。你为何还活着？害死本门10万弟子，看来天都不愿收你，要借我等之手炮制你。这一次装逼挂是永久性的，成哥呢也不赶时间了。不过对玉渠尊者这话，他要发表一下意见了。老头儿，这话呢你就说错了啊！刚才那2万人是你们自己亲手杀的，对不对？你们不是要找人报仇吗？那就快自杀呀！你们自己可是最直接的凶手啊！这一席话说的本就怒火滔天的众长老肝儿都憋疼了，偏偏没法反驳，他们真就是最直接的凶手啊！刚刚如果他们多问几句，耐心细心一点，至少最后那2万人是不会死的。只是每个人都刻意回避了这个点。这件事其实呢是他们心里的一个刺，现在被江城明着点了出来。怎么的啊？轮到自己就舍不得死了啊？刚才不是还报仇报仇喊得嗷叫吗？麻溜的呀你们呢？成哥知道他们不可能自杀，不过恶心一下他们，爽。杀了他！净环尊者再也无法忍耐了呀，他们实力更强，用得着这么斗嘴争辩什么吗？他是罪魁祸首，先杀他！所有人像得到了提示一样，同时出了手。本期第124集，实力飙升。3位入圣的领域再次张开，将唯一的目标笼罩在里面，规则再次发生变化。面对这一切，江城很淡定地祭出了自己的道功。刚刚的10万亡魂灌注提升的是神魂境界，他的灵力境界并没有任何的变化，还是道功4重。只是有些东西还是不可避免的蜕变了，比如那9彩道功，原本除了2条仙阶江河，剩下的连王级都没有，只是真级、宗级而已。成哥可没兴趣去体验啊、感悟呀、研究各种武道，所以呢，他的武道境界除了因为道天仙韵提升上去的5行和9宫之外，其他的都很拉胯，浅薄的不得了。而现在的道功一出，9条大江荡空垂落，剩下的7条竟然已经全都成为了圣级境界，那可是10万亡魂的涌入呀！那10万人的修炼经历全都在里面。这些人全都在入圣之下，但10万人的感悟各不相同，修炼的武道、体验过的事情也千姿百态，全部叠加在一起，别说是入圣了，就是圣阶巅峰都没那么深厚。尤其是7情6欲的武道印记，距离仙级都只剩下1步之遥了。江城恨不得抱着系统用力亲上一口呀！哥错了，一开始误会你了。这次复活卦实在太给力了，完全弥补了他以往经验不足、根基浅薄的缺陷，甚至将这变成了他在同阶修士中最强的一项。整个下界万域，包括圣阶在内，都没有人能有他这么多的经历、这么丰富的经验和这么深厚的积累。他仍然不会什么领域，却已经够了，因为他还有圣阶的神魂呢。
神魂一出，宛如飓风海啸，刮遍全场，三大领域同时崩溃破裂，再也无法维系。三位入圣高手面如金纸，如遭雷击，口吐鲜血，神色萎顿。领域是很强，但领域被破之后，他们自己会遭到规则的反噬，这种反噬之力直达他们的武道根基深处，根本无法抵御。四周那50多名道宫境同样遭到了攻击，他们的道宫被圣阶神魂一冲击溃，随后神魂直面圣阶的冲刷抵挡，就像是微弱的火苗被狂风刮过一样，瞬间熄灭，根本不用江城挥剑或者施展什么招式，直接就当场殒命。而余下的那3000人更是毫无抵抗之力，齐刷刷无声息的再落下去。仅仅一个念头，全场剩下的活人已经只剩下3名入生。江城终于知道当初三眼虎是怎么做到一个念头灭杀全场的，这是神魂阶位的差距，尤其到了圣阶与入圣有了本质的差距。战前损一损敌人，他乐此不疲，但真正战斗起来也从不墨迹。趁着3位入圣被规则反噬，他再次催动神魂攻杀而去，直捣对方神魂最深处。有了那10万人的战斗经验，他完全清楚怎样扬长避短。既然神魂能碾压，那就没必要拼什么武技秘法和法宝了，因为无论这些方面还是灵力积累，他都远远比不上真正的入圣。将战斗刻意局限在神魂和规则层面的交锋，那才是最佳的选择。3大入生彻底慌了神了，他们无法理解这种事情，明明只是道宫境，却给他们一种必须要仰望，而且根本望不到顶的可怕感觉。他们不相信这是真的，3人拼了命的重聚领域，却再次被江城轻松摧毁。于是呢，他们再次被规则反噬重创。而此时，圣阶神魂长驱直入，杀入了他们的意识深处。灭！3人脑海内同时回荡着这个字，这是炎法咒术。不与圣地所有门人都学过，10万亡魂也几乎全都有这方面的感悟，只是每个人学的程度不一样，效果也不同。比如道宫境或许能直接一个字说死灵台境，面对天命境就不会有瞬间灭杀的效果了。而江城现在是圣阶的神魂，他的阶位比3大入圣都高一阶，再加上3人被规则反噬虚弱无比，漏洞频出，这个灭字成了击垮他们的最后一座山。3人的眼神同时暗淡下去，神魂之火熄灭，随后从天空栽落下去，再也没了声息。不与圣地之战彻底结束。江城缓缓飘落，一身圣阶气息收敛起来，四周的空间都仿佛鲜活了许多。他现在的实力碰到真正的圣阶自然还是不行，毕竟他连入圣境该有的一些能力都不具备，更别提圣阶了。不过呢，就凭着圣阶神魂，他已经能跻身下界顶尖高手的行列了。早知道这次开挂是自己战斗大杀四方，我就喊他们一起来看了。江城遗憾地摇摇头，然后开始收集战利品。这一次的收获那可太巨大了呀！光是3位入圣境就有3件法宝，别看都是下品的，那毕竟是法宝呀。想到将来还要带所有弟子们一起进虚仙界，玄机图到时候能不能保住他们还是个问题呢。他决定这3件法宝先留着，法宝这东西多多益善。收完在场10多万个储物戒之后，他已经懒得数了，因为实在数不过来，上品灵石灵丹简直不计其数。他机械般的兑换着，只觉得整个人都麻了。宝丹足足有5万多枚，与之相比呢，乾兴皇朝那次的60多枚简直就像是破产版。8阶灵犀2000多件，9阶灵犀345件，余下的全都是6阶之上。他忽然觉得之前给弟子赏赐的那些真的都是垃圾。除了灵犀之外呢，还有55件宝器，而7阶9阶的灵符宝符同样也是一叠叠的。可惜这些人临死前都没有用上，因为这次灭派和之前不同，将来就要把这里当宗门驻地，所以陈哥并没有去各大山头肆虐一番。至于储物界内的东西也没有全部兑换，还是留下了大量的灵丹和灵石作为弟子们修炼之用。毕竟他们在玄机图内，外面1天里面就过了3600天，用起丹药来实在太快了。要不是他这个掌门会证，一般的宗门呢早就破产了。最终他一番取舍兑换之后，积分定格在了35874万，足足3个多亿。这么多的积分已经超过升级的要求了。点开系统面板，消耗了1亿分，系统再次升级，等级7，积分0-10亿，可用积分25874万6632。当前技能宿主可复活任意目标1次，无冷却时间，注目标境界越高，死亡时间越长，消耗积分越多。下级技能宿主可消耗积分，将下次攻击变为10倍暴击效果，冷却时间1天，注宿主境界越高，消耗积分越多。成哥张了张嘴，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评价下一节的新技能了。换成另一个人恐怕能兴奋地疯过去，10倍暴击呀！刚刚他的攻击要是能提升10倍威能，那还打个屁呀！本期第125集10倍攻击。一个神魂横扫就全灭了那3颗入圣境了，根本都不用等他们被规则反噬，然后趁虚而入了。10倍提升的话，这不与圣地只怕也没有几片完好的地方，那威力太大了。可以说呀，就算是3眼虎这个妖王站在他的面前，恐怕都要喝上几壶了。10倍神魂攻击的话，威能都已经达到圣阶巅峰层次了。而3眼虎这个妖王在圣阶之中只是垫底的初期。江城现在才道宫4重，这绝对是越级杀人的神技，简单粗暴，直接打破了常理。可是呢，他却没有想象中那么兴奋。
变得更强了，岂不是意味着自己更难死掉吗？那死不掉的话，还怎么开复活罐呢？看看今天的10万亡魂的馈赠，一下子就把他的实力推上去不知多少倍。换成他自己来修炼的话，就算是吃药辅助，神魂没个几千年，只怕也到不了这等境界。这已经是火箭般的速度了，考虑到了他的绝佳资质天赋了。换成一般的圣子，没个几万几十万年都办不到，这还是不考虑感悟瓶颈的前提下呢。实际上，卡在入圣境某一重上百万年的人多的是。以成哥的性子，怎么可能受得了那样吭哧吭哧的苦修呢？他的目标一直都是多死几次，最好是能一路死成至高强者，免得他老人家流汗吃苦呀。就像玄机图那个弟子们一日千里，他一点不羡慕，反而暗暗的同情他们，多累呀，多枯燥啊。还好这个技能每天最多1次。他第一次庆幸有冷却时间了。望着剩下的2亿多积分，他叹了口气，决定暂时先不抽奖了，早点升到下一级，看看有没有什么更强力的技能，比如能增加魅力值，让所有美女一见面就要死要活的扑上来，非自己不嫁那种。飞了几圈，他大致了解了一下这不语圣地，足足10万里方圆，灵脉是6阶的，完全不次于之前新部落那边。各种外面罕见的天材地宝在这里随处可见，宗门内修炼宝库、典籍、大阵、试炼禁制等一应设施俱全，看得他心花怒放。这里其实算是个秘境，乃是入圣境利用法力开辟出来的，一代代不断经营，才发展到了如此地步。将大阵和各处禁制的控制权掌握到手之后，他暂时封了秘境。此时呢，外面那些修士早就逃得一干二净，没人知道不语圣地已经被灭了，这让成哥有些惆怅，有种装了逼却没人喝彩的遗憾感。哎呀，做了大事还这样默默无闻的，像我这么低调的人真不多了呀。他叹了口气，这才飞了出去。而在另一边呢，兰姨的心情没那么好了。他怎么还没回来？不会是遇到了什么意外吧？墨尘正在和阿黄2人蹲在地上玩抓石子呢，一老一少玩得不亦乐乎。他这仙人呢，原本当然没什么雅致的兴趣了，不过傻子都看得出阿黄不是凡物，能提升灵脉品质这种事儿，仙界都不存在。尤其这丫头还有个掌门女儿的身份。以随身老爷爷自居的墨尘，为了能在位面之子身边核心圈内吃得更开，所以呢，和他的女儿混个脸熟，打好关系，非常合情合理。在仙界混了那么多年，他也是老社会人类。看到兰姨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他不禁笑出了声。掌门这出去还不到1个时辰，一来一去本就要花时间，兰姑娘稍安勿躁啊。对于兰姨这个女人很容易就接受了。位面之子嘛，还有个显著特征，那就是桃花运高涨，能吸引各路红颜倒贴，显然这就是其中的一个吧。不过终归还是年轻人沉不住气呀。你就一点都不担心吗？掌门吉人自有天相，我们无需庸人自扰。位面之子有什么好担心的？就算是必死之局，他们都能在气运加持下化险为夷。尤其掌门的气运比自己听过的任何一个位面之子都要强盛。什么不与圣地洒水啦，这种好像事不关己的态度，让兰爷完全无法接受。这老头不是他们飞仙门的长老吗？啊，怎么冷漠的跟个路人似的呢？他毕竟才道宫4重，那边道宫多的是，而且在入圣境的眼皮底下，他很难藏得住。哎呀，无妨。给墨尘一把扇子，都能整出羽扇纶巾的高深莫测的造型了。不行，我要去看看，他这是为我报仇，我不能坐视不管。哟呵，这个被位面之子吸引的姑娘挺重情重义的嘛。墨尘暗点头赞许。世俗界这种女人不少见，但修炼界其实是很罕见的，大家都冲着修炼变强成仙而去，对事情往往看得很淡，这也是为什么修仙人大多冷漠自私的原因。兰姑娘啊，且听老朽一言，掌门此去绝对不会出事的。在他眼中，位面之子的任何安排，就算常人觉得再不合理，那都是暗合天道气运，自己人乱来反而会破坏安排，哪怕救他都是在干扰气运。啊！兰姨一愣，本已飞上高空的他又停了下来。你怎么说的这么绝对？墨尘手指掐诀，掌门没告诉你们，老朽本是仙人下凡，算一块又算什么呀？这女人注定也会是位面之子核心圈的，说不定自己将来还要喊她一声主母呢，所以呢，她也就不隐瞒了。啊！你是仙人？兰姨差点从半空掉下来呀！她横看竖看左看右看，也没看出这莫长老哪里像个仙人呢。而且因为天道规则的存在，仙界之人根本下不来，除了当年那9位从虚仙界意外降临的仙人。兰姑娘看来是不信了。墨尘淡淡一笑，将自己的仙魂气息放出一丝。兰姨从没见过仙人，也不知道仙魂是什么样，但她至少见过入圣9重的神魂。墨尘这仙魂虽然因为残缺受损显得有些虚弱，却透着神圣浩渺的气息，那是入圣根本无法企及的，令他从内心深处感到恐惧，仿佛自己面对的不是一个平平无奇的老者，而是一尊洪荒巨兽。您真的是仙人？啊，没错。墨尘心里有些小爽，
虽然在江城面前自己没有任何的牌面，完全体现不出仙人身份的优越感，但是在其他人的面前还是可以装一装的吗？蓝姨好不容易平静下来，这才疑惑地说了：那你为何不去帮他灭掉那不语圣地？哎呀，我就是个残魂状态，实力不如巅峰时，万一呢？原来是个落魄仙人，不过蓝姨倒是真信了他的话了。他真的会没事吗？啊，当然了。墨尘并不会算什么卦，不过猜也猜得到。如果老九算得不错，掌门此次不但不会出事，反而会有一些收获。按照那些位面之子的规律，碰到难关险境时，往往还能得到一些宝物。掌门气运那么强，应该也可以了吧？本集第126集已经灭掉了。看在仙人身份的份上，蓝姨信了他的邪。片刻后呢，江城真的回来了。看吧，老九并没有算错吧？墨尘摸着光滑的下巴悠然一笑，果然呢，位面之子的气运就不会出错，随便乱变一下都不会翻车的。蓝姨连忙迎了上去。江城，太好了，你没事就好。女儿也丢开石子扑了过来。妈妈，我们的新家在哪儿啊？我好想回到灵脉里。成哥很无奈，这女儿都是11岁的体型了，还老往身上爬呢，又一次占领了他的肩膀呢。那个已经找到新家了，咱们这就出发。墨尘一边把之前托管的戒指都还给他，一边问：掌门，不用等那3眼妖虎吗？他刻意把那妖字加重了发音，意图提醒掌门，妖的关系还是要隔了一层的。等他干啥呀？成哥撇撇嘴，扛着女儿又次飞上了天空。蓝姨连忙焦急地追了上去。哎，你去哪儿？再往前可就快到不语圣地的山门了。我知道啊。我建议你等3眼虎前辈来了再做打算，继续往前，我们这么多人很可能会被他们发现的。这人哪都好，就是有点没心没肺的。你做事情之前不能思考一下吗？他们已经没有他们了。什么意思啊？蓝姨愣了，成哥等的就是这个问题，一路上他都憋坏了呀。他又一次负手仰天，单手负后，因为另一只手还要扶着肩膀上的女儿呢。我刚刚已经把那不语圣地灭了。你说什么？墨尘和蓝姨同时惊呼了。没错，就连墨尘这个仙人都惊呆了。他刚猜测江城不光化险为夷，还能得点宝物，已经算是非常高看位面之子的气运之力了。哪知道他居然把那么庞大的一个圣地给灭了啊！这怎么可能呢？他毕竟只有道宫4重啊，开挂也开不了那么大呀。但紧接着他的眼珠子就瞪圆了。蓝姨看不出神魂境界，只能看到灵力境界。墨尘却不同，他毕竟是曾经的仙人，出去一趟回来，掌门居然变成圣阶初期的神魂了，这疯了吧？怎么做到的呢？修炼总得需要一个积累过程吧？这气运已经强大到连天地规则都不顾了吗？仙人都这个震惊的反应，成哥装逼之心得到极大的满足，他微微颔首。没错，就是你看到的那样。墨尘服了，他现在很想感谢上天，让自己千万年前沦落到下界，要不然哪有机会成为这位的随身老爷爷？他敢打赌，这位的气运绝对比仙界任何一人都要夸张，就算当年那位玄罗仙帝也无法与之相比。搭上这趟车，自己将来很可能也会成为仙界的一方巨头啊！他的念头蓝姨猜不到，他还在那怀疑呢。江城，你可别开玩笑了，就不能脚踏实地一点吗？虽然江城的天赋令他叹为观止，但灭掉不语圣地这事他想都没想过。你刚刚不是去侦查了一下吗？侦查你就把不语圣地给灭了啊？成哥巴不得他质疑一下呢。要是轻而易举的就相信了，那岂不是显得成哥的战绩很理所当然、平平无奇了吗？那装逼的成就感可就大打折扣了呀！是与不是去看看不就知道了吗？扛着女儿，他咻的一道流光划过长空。蓝姑娘，老九建议你相信掌门，有些人注定是为奇迹而生的。说完这句表面高深莫测，实际上虚头巴脑的话，这老家伙呢也连忙跟了上去，好像是他早已看穿了一切，刚才下巴差点惊掉的人不是他一样。有了仙人这句话，蓝姨这才将信将疑的跟了上去。4人很快到了秘境的入口了。怎么都没人？小心有诈！这个地方蓝姨是来过的，只不过呢，以前都是悄悄改办后潜到这里。不语圣地10年前灭掉了乌部最后一批族人，他恨得不得了，当然会不时的来侦察敌情的。只不过呢，每次也只能在外面看看罢了。这秘境外人想混都混不进去，因为不光需要特定的言法咒术，还需要圣地门人的特殊神魂波动。只有这样才能够得到禁止的放行。随后他就看到江城随便吹了声口哨，那禁止大门忽然就这么开了。你是怎么做到的？我早就说了，这里被我灭了，新主人当然是我呀。说话的功夫，禁止又重新封闭了。这一次江城随便打了个响指，于是呢，禁止又开了。还不快进来啊！看到他把这曾经难住自己多年的禁止当成狗儿子一样的戏耍，蓝姨整个人都麻了。不会吧？他说的难道是真的吗？不语圣地真的被他灭掉了吗？4人很快进了里面。他第一时间做好了战斗准备，不过呢，这举动显然是多余的。一路飞入，风平浪静，除了天上一些不时飞过的灵鸟之外，他感觉不到一丁点生人的气息。
整个不语圣地好像就他们4人存在，一直飞到腹地核心，他才终于看到了之前大战的战场以及那战后的废墟残尸。不语圣地真的被灭掉了，他的仇已经被报完了。你是如何办到的？他神念一探，便看到了净元尊者和净环尊者的尸身。这2人当年都是入侵巫婆的元凶，他记忆犹新呢。这些年来，他还时不时的会梦回那凄惨的一幕幕。除此之外，还有那些核心高层化成灰，他都认识。这些人几乎都成了他的梦魇，而现在一个个死得透透的，甚至就连太上长老玉渠尊者都不例外。江城耸耸肩，凭实力嘛？蓝姨真的想说，就凭你呀，一个入圣都解决不了吧？然而事实就摆在眼前，比什么都有说服力。有其他外来势力灭掉了不语圣地，江城捡了个桃子吗？那是不可能的。战斗就局限在主殿附近，而且根本不像被大队人马肆虐过的样子。而且外来势力灭了这里，会完好的留着等他们来吗？他没有再问江城究竟用了什么手段，只是缓缓地走到他的面前。在成哥懵逼的眼光中，他张开双臂，紧紧地和他抱在一起。谢谢你。温香软玉在怀，说不陶醉那是骗人的。感受着怀中伊人的颤抖，他发现自己的肩膀湿润了，轻轻拍了拍蓝姨的后背，他叹了口气。第一次觉得自己装逼之余也总算是做了一件好事。不过很快呢，他又郁闷了，都这样了，系统都还没有叮一声，说明蓝姨还不是自己人呢，这也太离谱了吧？总不可能他现在还是在演戏吧？那如果是这样，那成哥都愿称他为史上最强演员嘞。本集第127集，翻天覆地的变化。哎呀，这些的尸身咋处理呢？入土为安吗？以前灭了宗门就闪人，现在这里要当成驻地，他还真的没这方面的经验。蓝姨揉揉泛红的眼眶，和他分开。交给我就行。说完，他目光一冷，全场所有尸身残躯瞬间被他聚在了一起，然后紫色火光腾空而起，挫骨扬灰。我去啊，这么狠啊！成哥倒是不反感，如果这女人是个圣母，那才会真的头疼的。场面清理了一番之后，他才发现女儿又不见了。紧接着，这里的灵气浓度飞速的飙升。可能是当年在风绝之地过了太久的苦日子，现在这丫头真的是见到灵脉就走不动道了。不过也好，因为她的存在，秘境内的灵脉很快就提升到了8阶的程度。在下界，这其实算是几乎不存在的灵脉等级了。绝大部分圣地的灵脉都是6阶，只有极少数有圣阶坐镇的顶尖圣地达到了7阶。8阶灵脉一成，秘境各地都产生了变化，漫山遍野的草木蜕变成了灵药，而那些原本就被种植着的7阶、8阶灵药，竟然开始朝着9阶甚至更高层次转变。各大主峰就像活过来一样，隆隆扩张，变得更加高耸巍峨，气象万千。山野间一些低阶灵兽都开始了进阶，因为灵气太充裕了，推着他们突破。墨尘不禁感慨呀，虽然没有仙元之气，但是在这里修炼，效果也快能比得上仙界的一些贫瘠地域了。仙界这么牛吗？贫瘠之地都这个水准吗？啊，难怪下界所有修士都削尖了脑袋想往上升呢。他忽然想起一件事，换了山门得让弟子们出来熟悉熟悉。于是呢，连忙把玄机图内所有人放了出来。这一放出来，他的积分立刻开始猛涨，足足涨了3亿6300万才停下，居然有3亿多。哪怕成哥有了一定的心理准备，也被吓了一跳啊！这他妈培养弟子正积分比灭派来的还要快呀！与之相比呢，提升资质和灵石丹要消耗的那点积分，那简直就是微不足道了。掌门，掌门，你可算想起我们了。我在里面都快疯了，天天都是修炼的。一出来，众人有的抓着他不肯撒手，有的眼泪汪汪啊。纪凌寒和林宁等女更是满眼幽怨之色，似乎在埋怨他这次隔了这么久。江城有些汗颜，又有些欣慰。众弟子还是从前的模样，只是境界全都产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纪凌寒和林宁这2女全都到了道宫9重，至于其他弟子呢，有55人在道宫1、2、3重之间，剩下的也都在天命9重，显然是在这个瓶颈卡了一段时间了。这个进步太惊人了呀！不过想想呢，理所当然了。他们的天赋最低都是4等，这可是和墨尘这个仙人一等的，并不次于各大圣地的一些圣子。进去之前呢，还被墨尘这个仙人指点过功法。进去之后，最久的都在里面待了1500年了，短的也1000年了。再加上丹药灵石充足，要是还修得慢，那就不像话了。理儿是这么个理，但是呢，就连墨尘这个知情人都觉得此事太过分了呀！外界才过了几个月呀，这样修炼，仙界那些原住民都望尘莫及，就连他都这么想了，更何况不明情况的蓝姨呢？她当初扮成宫女时是来过飞仙门的，见过这些弟子。那时候他们中最高的也不过是2个灵台境而已，剩下的大部分都只是聚元境。要不是有江城和三岩湖2大牌面，活脱脱就是个不入流的小宗门罢了。而现在大半年没见，这一群人绝大部分都和他一个层次了，大家都是道宫境，尤其还有2个比他都高了一重了。他差点到怀疑这群人是不是全都换了一批呢？这究竟怎么回事啊？他们这是怎么修炼的？刚刚大仇得报，心情舒畅，此时呢，他再也高兴不起来了。
看着他大受打击的表情，江澄心情大爽，现在知道成为哥的自己人福利有多高了吧？他朝着莫尘使了个眼色，让他解释。而另一边呢，纪凌寒和林宁等女则又是好奇又警惕，这个陌生女人美得简直令人窒息，掌门从哪儿勾搭的呢？自己等人在玄机图内那段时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呢？他是谁呀？这时其他弟子也终于发现不对了，这里好像不是飞仙门呢。这里的灵气浓度怎么那么高啊？难道是阿黄小姑娘又进阶了？不对，这里不是飞仙山呢。这里也太大了呀！他们如今多半都是道宫境，神念范围极广，一个念头上万里，却发现还是看不到山门的边缘。我们来到哪儿了？这不是仙境吧？我的天哪，与这里比，之前的飞仙山那简直就是茅草窝。掌门，这到底怎么回事啊？面对他们的疑问，程哥嘴角微微一翘，没什么，刚刚灭了个圣地，又做了些微不足道的小事情而已。得知掌门不久前单枪匹马灭掉一个拥有3名入圣境还有近1000名道宫的圣地之后，所有弟子对程哥的崇拜再上一个台阶，许多弟子甚至暗惭愧呢。刚刚从玄机图内出来，还以为自己神功大成可以大杀四方了，现在跟掌门一比，那翅膀还嫩着呢。尤其是纪凌寒和林宁两女，两人这次达到道宫9重之后，灵力境界已经比江澄高了。发现江澄在道宫4重时，二女都有些怀疑人生了。这不可能吧？不是说好了仙人吗？难道是假的？自己已经超越了掌门了吗？现在一看，自己想多了。那不与圣地随便派2个道宫9重都能让自己万劫不复了，更别提入圣级的存在。另一边呢，莫尘也给蓝姨解释了一遍玄机图的效果，闻言又笑眯眯地看向这边。你们可别光看掌门那表面的境界呀，那是不想打击你们故而隐藏的啊！掌门的真实实力远超你们的想象。程哥不禁暗暗给这个老家伙点了个赞。哎呀嘿，不愧是成过仙的呀，心思细腻，知道怎么圆场bản尊。从今往后呢，这里就是我们飞仙门的新驻地了。全场一片欢呼，程哥兴奋之下龙飞凤舞，当场在纸上写下飞仙门3个大字。虽然这字很一般，不过呢终归是掌门真迹。好字啊，颇有名家风范呢。你们见识不行啊，难道没从这字中感受到仙味吗？对，看到掌门这字，我隐有了种要顿悟的感觉呢。单太、秦畅、魏苗等人甚至为了争抢把这3个字装裱成匾额的权利，大打出手起来。这一切呢，程哥看在眼里，心里越发的欣慰了。哎呀，我的小弟子们呢，懂事了呀。本第128集热门人物。随后呢，江澄又宣布了一件事：7天之后举行开派大典，你们放出消息，届时飞仙门欢迎各路宾客光临，无论修为，无论出身，只要来了都是客人。众弟子立即欢天喜地的领命去办了。好不容易消化玄机图这个惊人消息的蓝姨又次无法理解了。你疯了吗？不与圣地被灭的消息目前还蒙在鼓里，只要你封着秘境不出，外界是不会那么快知道的。你还大张旗鼓的去请人来参加开派大典。程哥不以为然呢。被人知道有什么关系吗？有关系，有大关系。蓝姨现在是把他当成自己的男人了，要多在意有多在意，说话有些恨铁不成钢。你知不知道不与圣地和千灵域另外几大圣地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甚至那避风圣地都算是他们的盟友。你灭了不与圣地的消息一旦被他们得知了，一定会被他们围攻的。他希望江澄能够闷声发大财，别那么招摇。反正再过几个月虚仙界就要开了，到时候进了虚仙界，下界的事情也就那么蒙混过去了。只可惜他低估了程哥的骚包程度呀！好不容易灭了个圣地，不宣扬的人尽皆知，好让更多人震惊一下，他的装波一之心压根得不到最大的满足呀！对他来说呢，那就像是富贵之后锦衣夜行，那个憋屈呀！也就是这个世界没有热搜，要不然他肯定天天买头条。他巴不得现在千灵域所有人都集体探讨一下不与圣地被灭的消息，讨论那个江掌门的英明神武。以我这快要赶上嗨阳的俊帅程度，难道还不足以让那几大圣地心服口服吗？你认真的吗你？蓝姨差点疯了呀！如果不是江澄的逆天的战绩摆在面前，他都怀疑这是不是个傻子。当然是认真的，本掌门还欢迎他们来呢，说不定他们来了之后就会觉得区区一个不与圣地根本不足以承载我的身份。程哥颇为自恋的拨了一下额前的一缕发梢，给了他一个潇洒的背影。这里很大，你随便挑住处，不用跟哥客气。莫尘私下里还在为他解释呢。蓝姑娘，掌门所做的每件事都是有深意的，他的高深莫测，你我这等俗人根本无法揣度，我们只需要欣赏他的表演就行了，不需要多想。这仙人是不是被他下蛊了呀？蓝姨无奈的翻了个白眼，彻底无话可说了。
不语圣地被团灭的消息，在江城自己的主动宣传下，很快就传开了。这个消息轰动了整个千灵域，那可是圣地传承了2000多万年，可以说在许多人的心目中，它的存在都已经和沧海桑田一样，成为一种理所当然的存在了。而现在一朝之间就没了。许多人得知这个消息后，都怀疑这是个笑话。堂堂圣地怎么可能说灭就灭呢？事前连一点风声都没有，那不可能的。而且飞仙门是个什么玩意儿？江城哪根葱没听过？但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件事他们不信也不行了，因为并没有不与圣地的人出来澄清。圣地之威不可轻侮，外面都传得沸沸扬扬的，按理说不与圣地早该派高手出来了，自己的宗门被人说成团灭了，这可是奇耻大辱呀！不光要澄清，还要逮住传播谣言的人，硬杀错不放过，血流飘橹，震慑四方。可现在3天过去了，什么都没发生，谣言越传越广，不与圣地一点反应都没了，就像是死了一样。于是许多人渐渐相信这是真的了，不与圣地真的被一个叫飞仙门的宗门取代了。团灭圣地的是他们的掌门江城。一时间，整个千灵域到处都在打听飞仙门和江城究竟是何方神圣。人多力量大，外界很快有了情报，只是这个情报让所有人感觉到很懵逼呀。飞仙门原本只是前兴皇朝地界内一个不入流的小宗门，门内最强也就是分魂境，而且呢，他们还被灭过一次门。至于那江城，也就是最近1年才冒头的，这给人的感觉就像是一只蚂蚁掀翻的巨鲸，实在难以置信。但另一方面，那个江城好像不简单呢。出道之后接连灭派，一路灭出飞云州，不久前还给前兴皇朝来了一次改朝换代的尊享福。这个人乍一听名不见经传，但将他所有的经历全部串起来，就会发现他浑身上下缭绕着神秘的色彩，就像深不可测的深渊一样，没有人知道他下一步还能做什么。成哥想扬名立万的愿望真的实现了，他已然成为这段时间千灵域当之无愧的头版人物。现在到处都有人在讨论他，把他传得神乎其神，出现了无数种猜测，甚至包括那位圣界的避风圣者。海外通幽岛8大圣地掌门高层集集一堂，探讨着最近不与圣地发生的事情。飞仙门不可放过，紫元圣地掌门无环尊者一句话就给这次密会定下了基调。离光圣地太上长老苍梧尊者灰败的长眉微微一颤，满是皱纹的眼角睁开，整个人就像是突然从万年枯木变成了出鞘的血刃。他们破坏了规矩，灭掉一尊圣地是要付出代价的。白虹圣地掌门众狼尊者点点头，不与圣地与我等同气连枝，此举是不将我们8大圣地放在眼里。在场各大圣地掌门纷纷赞同，飞仙门没有必要存在了，这种突然崛起的势力太过危险，还是早日的抹除为好啊！8大圣地荡平飞仙门，不费吹灰之力。算上被灭的不与圣地，这9大圣地之间虽然会有联系，但说实话，平日里争斗摩擦更多，毕竟都在千灵域，都是同级的势力，怎么可能没点冲突呢？这20多位入圣境之间，其实相互结怨，看不顺眼的很多。给不与圣地报仇吗？开什么玩笑啊！大家都是活了几百万年的老古董了，可没那么冲突热血，关系更是美好的内部。他们之所以义愤填膺，是有其他原因的。千灵域的蛋糕就那么大，他们9家已经瓜分完毕了，这就是他们的势力范围，容不得外人染指这块蛋糕。新势力崛起会遭到他们群起攻之。当年多个明星圣地插进来，就已经让他们不爽了。这是明星圣地入圣多达5位，整体实力比任何一家都强，还有上品法宝诛心锥，遇到圣界都有一战之力。再加上明哲保身低调无比，也不和他们抢资源，这才被默许存在了下去。本集第129集，这下稳了。这次的飞仙门那就不一样了，细数江城一路崛起的经历就知道，他可不会遵守这些圣地定下的游戏规则。这种不安定因素在他们看来危险，绝对会影响到他们对于千灵域的统治。密会很快达成了一致，8大圣地全都不想看到飞仙门继续存在下去，只是接下来呀，在场的气氛就诡异了。这飞仙门实在是太过分了，是，必须干掉他呀！我们8大圣地联手势在必行啊！然也。飞仙门据说只有一群巨元境的弟子，实力低微，可轻松荡平，必须轻松，轻而易举呀！根本都用不着8家齐出，1家就可以荡平他们了。这种毫无营养的对话足足持续了几个时辰，仍然没有一点结果。打是要打的，但是怎么打？在场没一个掌门跳出来说我这带人杀上去。每个人的表情那都很微妙。能活到这个岁数，谁傻呀？如果飞仙门和不与圣地打了起来，双方战得不可开交，那么他们早就带人杀上去支援不与圣地了。问题是不与圣地1天就被干没了呀，灭了1个不剩啊！不是飞仙门主动宣传，外界甚至连点风声都收不到。那可是个和他们实力相当的庞大圣地，怎么被灭的都没有人知道。这背后透出的信息可想而知有多么的恐怖。
在场每个人其实都能猜到，飞仙门背后有圣劫坐镇，贸然杀上去那是在找死，所以他们才会齐聚着通幽圣地，因为避风圣者就是通幽圣地的太上长老，想对付圣劫还是要圣劫亲自出动才行。眼见始终谈不出个结果，苍雾尊者不得不把话挑明了。这个，不知圣者大人可愿亲自出手剿灭此魔呢？通幽圣地的掌门训光尊者闻言，闭目的感知了一会儿。太上长老的法身云游未归，本体仍在闭关。到了圣阶巅峰，已经可以凝出法身，拥有本体1/10的实力。不过大部分修士不会这么干，凝出一个法身，本体就会被削弱1/10。法身又不能修炼，多个法身并不能增强战斗力，法身被灭还会损害本体的道行。不过呢，法身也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跨域遨游。圣阶因为太过强大，跨域界时会遭遇到规则镇压，就像三眼虎那样，来到千灵域只能缩着尾巴做人。一旦被这边的圣阶发现，很可能会遭到袭杀。法身就没这个顾虑了，因为不是本体，所以跨域之时不会被天道规则镇压，而且就算法身被在外灭了，本体也没死，至少不会落得身死道消的下场。这可如何是好啊？他们可不敢打听圣者的法身去哪儿云游了，只是愁眉不展。这次没有圣者出面，恐怕很难解决。不知圣者大人去何处云游，何时才会出关呢？训光尊者叹了口气。太上长老高深莫测，他的人家的行事也非本座能参透的。他的话没说完，忽然闭嘴了，而后眼眸微闭，不断点头，仿佛在和谁交谈一样。片刻后，他长身而起，笑容满面。诸位请回吧，飞仙门也不足为虑。众人一愣，这是为何呀？训光尊者朝着某个方向拱手，一脸肃穆。本门太上长老已经做出安排了。原来如此呀！圣者终于出面了，稳了，飞仙门肯定完犊子喽！众人长出了一口气，纷纷退离。而在另一边，新部所在的明心圣地，此时迎来一位尊贵的客人。但见此人身形颀长，额宽鼻长，下巴微短，初看似乎平平无奇，细看却又令人不觉得自惭形秽，仿佛他就是这天地的中心一样。他就站在那里，嘴角噙着若有似无的微笑，外人看去就像是看着高山耸立，大海无边，深不可测呀。此人表面也就30余岁的形象，不过心部众人却一点不敢怠慢。族长轻缩，一缕神念与诛心锥连接着，这才小心翼翼地问：不知避风圣者来此有何贵干？他能看得出这是一尊法身，但就算只是法身，那也是圣阶的威能。就近的避风圣者微微一笑：当初与你等谈的合作要改动一下了。他所指的合作便是9件法宝合力打开虚仙界的事情。那9件法宝有8件都在仙夷族8部之中，诛心锥便是其中之一，而巫部的炼蛊幡则是在几百万年前就落在他的手里了。改动？圣者这是何意？莫非要说话不算话？新部众高手面色全都变得难看。这次打开虚仙界，他们大概会有500族人进入，这也是诛心锥的庇护效果强了。像蓝爷弄个4方圆顶，最多只能庇护3人。进入仙界，这是何等大事！一旦飞仙成功，便是鲤鱼跃龙门，从此在仙元之气的环境下修炼，退凡成仙。而且他们还存在了一个更大的期待，在仙界重新找到当年的9位仙族，由他们带领族群重现辉煌。由于族内道宫天才太多，500个名额都不够。最近新部还展开了紧锣密鼓的内部选拔赛，竞争激烈着呢。目前距离他们约定的开启日子也就3个月了。这个节骨眼上，要是合作的事情突然黄了，那他们可能会吐血的。青梭族长误会了。避风圣者袍袖一闪，淡然一笑：我当然愿意与你们合作打开虚仙界，只是希望加一个限制条件。什么条件？飞仙门的任何人都不得进入虚仙界。虚仙界开启之后会有9个入口，这9个入口分别就由那9件开启法宝操纵。掌握着那9件法宝的人确实有能力拒绝任何人进入。蓝姨一直想要进入的通道自然也是巫部这个入口。避风圣者说完这句话，就等着青梭的答复。但让他意外的是，青梭和众位族老相互望了一眼，面面相觑，一脸迷惑。敢问圣者，飞仙门是什么？这饶是以避风圣者的城府，也觉得太过荒唐了。有关飞仙门的话题外面都传遍了，就连世俗界都有人讨论，说是人尽皆知都不为过。他们呢，居然毫不知情。好歹也是个圣地级别的势力，你就算不跟外界接触，那总得有点情报力量吧？飞仙门是个宗门，他们的掌门叫做江城，另外那个蓝姨也在那边。啊，江城蓝姨。提到这俩人，新部众人立刻有了印象了。敢问圣者，为何要做出这个决定？是啊，蓝姨可是巫部唯一的独苗，他一直就等着这次机会了。那个江城也就算了，那至少得让蓝姨进去呀。
第130集，必须要制裁。新部当年和乌部关系最好，两部都在千灵域发展，互相扶持。只是后来乌部法宝丢失，迅速的衰落。对于蓝姨，他们还是希望能够一起去仙界的，那样说不定将来乌部能在仙界再次发展起来，继续成为新部的强力盟友。避风圣者自然知道他们想干什么，他们做了一些人神共愤的事情，千灵域已经容不下。本圣不是来商量，而是来宣布决定了。若你们不制裁他们，那虚仙界也就别开了。他的态度很坚决，明明9件法宝他只占了1件，却莫名其妙地运作出了主动权，好像其他8部都要求着他合作一样。这次的决定他也是经过了深思熟虑的，能将不与圣地无声无息抹掉，飞仙门定然有圣阶坐镇。没探清楚敌情之前，他不会贸然打上门的，不如逼着新部去对付江城，让他们当探路石子。青苏有些无法理解，他们也只是和不与圣地有些小过节，还不至于惊动您吧？圣者何必与小辈一般见识？是啊，只是死了几个圣子，我们也出面调停嘛。蓝姨要是没这次机会，那可就太遗憾了。他们的信心还停留在江城斩杀那2名圣子和1名长老的阶段，这陈旧的情报还是因为就发生在新部，被他们亲眼目睹了。只是死了圣子，避风圣者差点无语了，小过节。实话告诉你们，不与圣地已经被他们灭掉了。什么玩意儿？不与圣地被灭掉了？被江城灭掉了？新部众人震惊无比，如果不是圣者亲口说出来，他们压根儿不会信。不与圣地的3位尊者呢？江城只是道宫境吧？对呀，莫非他那个飞仙门有圣阶坐镇？可是从没听说过飞仙门这个宗门的存在呀，难道是个隐士的圣地吗？眼看他们越猜越离谱，讨论个没完，避风圣者有些不耐烦了。事实便是如此，你们若是不信，可以派人出去打听。总之，江城灭掉不与圣地，破坏了千灵域的规矩，本圣绝不能容忍这种事情发生。给你们2个选择，要么将那飞仙门赶出千灵域，要么封锁他们，拒绝他们进入虚仙界。他想要的其实是第一个结果，将飞仙门赶出千灵域，看起来不痛不痒，但那时候飞仙门就算是跨域了。如果这个宗门真有圣阶坐镇，一旦离开千灵域，就会被天地规则镇压。避风圣者交友甚广，倒是有的是手段灭掉飞仙门。再过几天就是飞仙门的开牌大典，留给你们的考虑时间不多了。我希望在那之前，你们能给出令我满意的交代，否则合作到此终止。说完，他的法身变得虚幻起来，渐渐消失。他离开后，整个新部足足半炷香都没有人吭声，每个人眼内都满是震撼，以至于避风圣者最后几句话，很多人根本没听清，他们脑袋嗡嗡的，回荡着的就是一句话：不与圣地被江城灭。不与圣地和新部距离不远，这个邻居他们打交道数百万年，哪能没点了解？3大入圣坐镇，近1000名道宫，10万门人，顶尖力量虽不及新部，却也是不折不扣的庞然大物，让他们这些年头疼不已。就这么没了吗？蓦然间，他们回想起了那天江城离开时的一句话：你们很快就会再次听到我的名字。当时他们把这当成了一句气话，根本没有多想，哪知道应验，而且是以爆炸般的冲击力传入他们耳内。他究竟怎么做到的？他们猜不透啊。族长，我们该怎么办呢？如果不答应避风圣者，不光合作会被中断，其余几部也会问责的。是的，大家都准备好飞升仙阶，这个机会不能错过。青松揉揉眉心，只觉得一阵心绪不宁。派人出去打听一下吧。还有他们那个开派大典。飞仙门这边3眼虎冲月汇合了，要不是到处都有人在讨论，他还真的找不到地方。小道，你怎么灭掉这里的？他真是越来越想不明白了。在这个世界上，对江城最为了解的就是他。纪凌寒等人虽然认识的更早，但一直不知道陈哥的深浅，从一开始就把他当成了前辈高人。唯有3眼虎明确知道他当初才是分魂4重。每次灭派的战绩在弟子们看来理所当然，毕竟仙人嘛，但在他看来没有一次是合理的。这小子怎么可能办到呢？尤其这次他居然团灭掉了一个圣地，这种事就算他也不能保证一定能做到。他立刻就发现了江城的神魂境界已经是圣阶初期，和他平起平坐，这惊得他直接跳了起来。哎呦我，你这神魂怎么可能提升的这么快？这头被懒的虎妖说话都结巴了。按照这个节奏，这小子硬不了多久就要超过他了。到那时他的优越感就荡然无存了。看着他怀疑人生的表情，陈哥爽的是一塌糊涂呀。装逼也是要看对象的，让一个妖王震惊，那成就感高了几10倍。怎么样，服了没有？怕了没有？是不是突然发现哥的身形是那么的伟岸，忍不住想膜拜了？膜拜你大爷！3眼虎习惯性怼了回去。他看出来了，这小子就算实力再强，骨子里的装逼特色还是没有变。装这个玩意儿，你能装得过我？
让你看看什么叫做真正的圣洁。说完，他迎风就长，身躯急剧的扩张，转眼间就从掌中猛虎变成了一头足有10万米长的巨虎。那遮天蔽日的身姿威猛无比，每根毛发都闪着耀眼的光芒，眸中透着上位者的威严，利齿泛着森然的寒光，浑身缭绕着令人窒息的恐怖威压，哪里还有一丁点的萌态呀？弟子们纷纷赶了过来，仰望着那巨型的虎妖，有些人脸都白了。这是那头小老虎吗？不是吧，我们的虎头灵兽大人原来这么威武呀！我一直都觉得他没什么牌面呢。这些讨论让三眼虎舒爽了许多，就连江城都两眼放光了。哎，你实力恢复了？还没有，不过这里距离天妖月不远，规则的压制之力没那么强了。哟，厉害呀！你知道就好，以后对叶放尊重点。哎，打个商量呗，那个过几天是我们的开派大典，你想干什么？给咱们宗门长长脸。你呢，去山外，就蹲那么一天，怎么样？本期第131集，形象大使三眼虎。江城想起前世的一些开业大典，那些红色拱门呐、气球啊什么的，想想开派当天，一头10万米巨虎凌空飘在秘境入口上方，那得有多高的逼格啊！我去你大爷的！你想拿老子当吉祥物呀？不是吉祥物，是门面的象征。你是我们飞仙门的形象大使啊，这个身份其他人想争都争不来呢。大你个头！还想要本王给你站台，你咋不去照照镜子呢？你这不给面子了是吗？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被拒绝，江掌门的脸有些挂不住了。你有面子吗？三眼虎难得又找到机会贬低他一次，他巴不得所有弟子都别崇拜这小子，改成崇拜自己呢。江城叹了口气，哎呀，行吧，那提升资质，我本来还打算以后跟你来一套，现在想想算了。原本还高傲得意的不行的三眼虎瞬间变了脸，态度来了个急转弯啊！这次他为啥不辞辛苦的赶来和江城会合呀？还不是因为那提升资质实在太诱人了。他飞快的缩小体型，变成了寻常老虎大小，咕噜噜一溜烟滚到了江城脚边。哥，你说的是真的啊？给我也来一套啊！众人差点猜倒了，他妈的还是第一次听到这虎妖喊掌门为哥呢，以前你不都自称爷的吗？成哥抬着下巴看都不看他一眼，傲娇的很。没有，听错了。三眼虎伸出前肢抱着他的大腿，用力蹭了蹭，嘿嘿的媚笑。哥，我知道错了，不就是吉祥物吗？我干了！站台一天，资质提升一等，这生意傻子都抢着做呀。江掌门一脚把他蹬得远远的。别的，我这没面子的人哪有资格让你做事啊？对不对？虎妖再次扑了上来，就像牛皮糖一样甩都甩不掉，又抱住他的大腿。哎呀，哥，你最有面子，这事他一点不为难。你那个一句话，你叫我往东，小弟不敢往西呀。哎，我可不想难为人呐，这再勉强别人多不好啊。真，我心甘情愿。形象大使这身份听上去就高大上，我荣幸的不得了。谁敢跟我抢，我他妈跟谁急。这样啊，行吧。那既然你强烈要求，我就勉为其难的答应你了。谢谢哥给我这个表现的机会。其他弟子的三观差点被这两朵奇葩震碎了，尤其三眼虎，这家伙以前不是这样的。我先声明啊，你的资质呢本就挺高的，目前我还提升不了，要等以后我的仙术进阶了才行。哦，你还等以后？你江城看他一副怀疑的眼神，就知道他不信自己。你不愿等就算了呗。愿意，我当然愿意了。这时呢，墨尘也凑了过来。掌门呐，这虎妖威猛是威猛，就怕到时候吓坏了宾客。还以为是妖族入侵不敢来了呢。向来看三眼虎不顺眼的他，那眼珠子转了转，坏水就冒了出来。老朽提议，到那前呢，就给他做个大牌子，给他挂脖子上，上面就写护宗灵兽4个大字。那这样你看，那宾客一目了然呢，避免了许多误会。多损呐！多损呐！你是吃笋长大的吧？其他弟子都想疯狂吐槽啊！挂个牌子，你不知道的还以为三眼虎挨批了呢。莫尘，你个狗东西，那么老子诅咒你一辈子无法复原。得到提升资质的承诺，何况虚仙界能偷渡到仙界，现在三眼虎对墨尘也没什么需求了，自然呢也就没有了尊重了。墨尘就像个奸臣一样，再次进言了：掌门呐，你看他果然凶性难驯，到时候宾客绝对会被吓坏的啊！这不光有损我飞仙门的名声，更有损掌门的形象。江城深以为然，点点头。
莫长老考虑得很周到，挂牌这个提议不错。三爷火，你要是不愿意呢，那就算了。将来给这家伙提升一次要95亿分呢，那是多大代价呀！现在挂个牌子算个毛啊！人在屋檐下，他不得不低头。有求于人的三年虎只能狠狠地瞪了莫尘一眼。我能说不愿意吗？几天之后，轰轰烈烈的飞仙门开派大典开始了。说它轰轰烈烈，是因为这大典几乎吸引了整个千灵域的目光，即便一个皇朝改朝换代都不会引起这么大的关注。但另一方面，这大典当日，飞仙门外也并没有那么人山人海。江城起了个大早，换了一身喜庆的红袍，只觉得神清气爽。作为掌门呢，今天他要向千灵域的所有人宣布，他来了，他要征服。远远的一群弟子看到他，单泰立即大呼小叫：“哇！此人是谁呀？为何如此之帅呀？”走近一看，更是惊讶万分。原来是掌门呐！我就说，谁能帅得如此惊天动地、惨绝人寰？人谓之风采变一令，方圆千里黯然失色。其他弟子暗暗腹诽：你这拍马屁能不能更夸张一点啊？咏叹调你都出来了。不过他们的反应不慢。掌门又变帅了呀！我一眼就知道是谁了。单师兄，你的意思是掌门平时不帅吗？掌门每天都有新气象，只是你们不善于发掘而已啊！这可把单泰气够呛啊！这些家伙现在是有样学样，把他马屁王的位置都给抢了，简直不可饶恕。尤其三代弟子中的这个魏淼，更是语出惊人呐！天不生掌门，万古如长夜。很明显能看出，这句话一出，成哥的笑容更加浓郁。他拍了拍魏淼的肩膀，赞许说了：“你的悟性很不错呀，我很看好你。好了，今天是开派的好日子，这点小玩意儿送你了。”说完扔了件宝器护甲过去，魏淼一把接过，一看是宝甲，那兴奋的险些晕过去。其他人眼珠子都差点瞪掉了呀！靠，就这么一句话就得了件宝器，有没有搞错呀？之前几次赏赐还都是8阶灵气、9阶灵气，而且都是修炼速度特别快的那种，大家倒也心服口服。那这次呢，众人鼻子都快气歪了呀，恨不得把魏淼那小子乱刃分尸了。这么有潜力的竞争者，那不能留啊！这天的飞仙门直接打开了秘境的禁制，所有人可以随意进出。江城这是免得有宾客来晚了进不来咋整呢？他可是很好客的。此时呢，秘境外也陆续的有宾客进入。赵宏德望着秘境入口上方飘着的巨型虎妖，又震惊又恐惧，还有些不可思议。10万米的庞大身躯就摆在那儿，都足以把人魂吓掉了。不过呢，那虎妖身上挂着个牌子“护宗灵兽”，同时呢还披着一条绶带，上面也有一行字：“欢迎光临飞仙门。”原来是护宗灵兽啊！这飞仙门真是恐怖如斯，居然能有如此气派。不过这画风怎么有些清奇呢？本集第132集，开派大典。即将进门前，赵宏德窘迫而又忐忑。赵宏德是竹河城赵家的4管家，家族距离这里大约3000里。竹河城并没有什么上档次的势力，赵家最强的家主也只是灵台一重，还不如以前的端木世家呢。这里因为以前的不语圣地不允许有超过天命境的势力存在于周边万里范围内，美其名曰维护周围的稳定安全。这次飞仙门开派典礼之前，江城把弟子都派了出去，让他们去请人来暖场。赵家离得不远，那天是罗远去请的。对他的到来呢，赵家家主和长老们表面恭敬无比，满口答应了下来，但等他一离开，全都变了颜色。飞仙门灭掉了不语圣地，不用说位置很强了，但现在其余的8大圣地都尚未表态，谁也不知道那天飞仙门会不会被围攻。这次去赴宴，就怕将来会被8大圣地当成同伙一并清算。赵家在那种圣地面前连个尘埃都算不上啊！为此呢，家族连夜开会，最终做出决定，让4管家赵宏德去赴宴。如果飞仙门问起，就说是代表赵家来的；如果将来飞仙门被灭，问责起来，就说他不算赵家的人，是私自去的。对自己的使命，赵宏德很清楚，所以呢，他现在很不安。在秘境外登记之后，就听到旁边一名年轻弟子吆喝了一声：“竹河城赵家到，礼金周品灵石100块。”这点礼金纯粹就是走了一个习俗流程。秘境内飞出一道熟悉的身影，罗远出来了。你是赵家人？那天去请你们，没看到你啊。这位可是道工匠的仙师，赵宏德连忙诚惶诚恐的弯下腰。那个家主最近出了急事，让我带他来的。这些家族的顾虑，罗远其实也知道，自然清楚这只是借口。不过呢，倒也不为难他，还将他扶了起来。来了就好，来，请。说完呢，他亲自领了赵宏德进了秘境。进去之后，便有一名3代弟子带着赵宏德一路飞往了接引殿。他离开之后，一旁的印小雪用手碰了碰罗远。你请来的人只有巨猿6重啊，这也太寒碜了吧！罗远这才无奈摊手，我也没办法呀，能来一个那都不错了。掌门会不会很恼火呀？他可是仙人，
结果请来一些实力低微的宾客。哼，有可能他老人家是好面子的人。好啊，你背后说他的坏话，我要告诉他。你太缺德了吧！这时呢，外面又有人承诺了：午夜王朝白羽剑圣到，礼金黄金100两。听到剑圣二字，全场所有人都不禁为之一震，纷纷侧目。能带上圣字的，那就是圣阶高手了。不会吧？这一次居然有人请到圣阶前来赴宴吗？罗远都吓了一跳，连忙再次飞了出去。对见下方站着一名年约30岁的中年男子，面容枯瘦，眼神平静，身形高大，背后背着一把古朴的长剑。那么多人中，唯有他见到三眼虎之后面不改色，渊庭月至，气度不凡，一看就不是普通人呐。不过呢，神念稍微一探查，他就哭笑不得了，此人居然只有淬体9重。旋即就见印小雪飞快迎了出来。啊，你真的来了呀！欢迎欢迎。淬体竟是不会飞的，这位白羽剑圣腾空而起，一跃上100丈，不过距离虚空中的秘境入口还差得远呢。要不是印小雪及时出现，在半空拽了他一下，恐怕他又掉下去了。白羽剑圣面不改色，依旧沉稳。请。印小雪将他交给另一名引路弟子，这下轮到罗眼笑他了。哼，这是你请来的？印小雪哭丧着脸。可不是吗？我当时躲在古燕王朝一片村落，就听到有人提起剑圣的名号，想着要是圣阶到来，掌门肯定很高兴，就壮着胆子去请了试试。当时他紧闭着院门，我只能在外面道明来意。他引起圣阶不快，也没敢用神念查探。嘿，他还挺爽快的，当场就隔空答应下来。然后我才发现，他只是世俗界的先天高手。一番讲述，罗远目瞪口呆，旋即幸灾乐祸的大笑。你完了，掌门可能会被你气晕过去的。赵宏德进入秘境之后，立刻就失去了平静。要不是前方有一名弟子在领路，他可能都要手舞足蹈，大呼小叫了。这里的灵气太浓郁了，他简直无法想象。只是吸了几口，他发现自己的境界居然松动。这就是圣地吗？这应该叫仙境呢。来之前他还情绪低落，毕竟被选了派来这里，其实算是为家族牺牲。临走前，各大管家都纷纷投来同情的目光，好像他是要去上刑场的。现在他忽然觉得，不管将来结局如何，光是能进一次这里，那都值了。此时这接引殿内已经有了300多名宾客，大部分都和他一样，只是聚元境分魂境，修为最高的2人也不过是灵台境。此时大家都像是刘姥姥见到大观园，一个个无法淡定，对这里的一切都赞叹不已。紧接着他们就惊讶地发现，一名淬体境被带了进来。只有到了宁脉境，才算是真正踏入修士的行列。淬体境那只能算是凡人。不是吧？凡人也有资格被请进这种仙境吗？他们忽然觉得自己的牌面也不算差了。白羽剑圣进来之后，并没有像他们俩东张西望，面色一如既往的平静。接引弟子一离开，他立刻盘膝而坐，开始打坐运功。众人纷纷轻笑，太正常了。他们中也有不少人刚进来之后就突破了境界了，有的人甚至连破2重小境界，因为这里的灵气太过浓郁。对于这个淬体9重的凡人来说，这一次应该是他此生最大的一次机缘了。紧接着，这个凡人身上的气息陡然一变，进入了宁脉境。赵宏德调侃似的朝他拱手：“恭喜啊，恭喜兄台，这次你收获最大了。”哎呦，他还真是走了狗屎运呢！店内众人纷纷哄笑。可不是吗？来做个客，突破了一个大境界。只是呢，他们嘴里说的恭喜，实际上却并不羡慕，毕竟这实在是境界太低了。白羽剑圣并没有搭理他们，他依旧沉浸在修炼中。看来他憋了很久。是啊，基础境的这个境界低，估计还能再破2个小境界，我做3个。那我大胆一点，定个大目标，赌他一口气能升到宁脉5重就好了。众人倒是来了兴趣了。随着时间推移，凡人的境界也真的在一直往上涨，但众人渐渐笑不出来了，因为这人一路突破到宁脉9重都没有停下来。仅仅半刻钟后，他就冲开了引气境关卡，成了一名引气1重修士，而且他依然还在修炼。第133集，白羽剑圣。这人不需要感悟境界吗？可能他以前修炼条件太差了，就缺灵石丹药吧。就算是那样，水到渠成连破2重大境界，那也还是太离谱了呀。要知道，修炼的境界感悟不到一定地步，也没法对下一个境界产生什么心得见解。白羽剑圣一直突破到引气3重，才终于停了下来。他现在的境界虽然还是垫底，但总归算是正宗的修士。这时呢，接引殿已经有了2000多名宾客。罗远和印小雪双双出现。我们开派大典即将开始，还请诸位移步，掌门已经等候多时了。会客大殿这边，程哥喜气洋洋，看到远处一大群宾客朝这边而来，心里那个美呀！开派大典是他对外打响招牌的大日子，装逼当然需要更多人捧场。2000多人虽然比他一开始预期的少了很多，不过也能接受了。但等他看清这些人的境界之后，那心都碎了呀！
什么情况啊？堂堂圣地开张啊，不开派，你不说来什么圣阶入圣的宾客吧，你好歹道宫你来一批吧。结果呢，那最高的俩灵牌镜，剩下的人之中引气3重都没有，有没有搞错呀？表面继续保持着微笑，他悄悄扯了扯左右势力的二女。什么情况这样？纪灵涵一脸无辜。是掌门你说的，不论境界，不论出身啊。江城确实说过，他要的是人越多越好，对境界低的倒也不会看不起，大家一起乐呵嘛。确实，就算凡人我也会欢迎，可你们连一个道宫镜都请不到吗？好歹也得有几个呀。连一个实力派都没有，这种大典传出去，岂不是被外界笑话呀？说飞仙门没点派头，谁都看不上。道宫9重的林宁有些惭愧，掌门好不容易安排给自己一件任务，结果呢，没能让他满意。我前天请了个有道宫镜的宗门，他们也答应了下来。然后呢？人呢？他们今天只派了个外门弟子过来，就那个灵台1重的。成哥已经不用再问了，他想明白了，看来外面其他圣地的压力不小啊，倒也怪不得那些家族宗门。行吧，既然都不敢来了，那咱们今天的大典就要让那些没来的后悔，悔得肠子发青。纪灵涵和林宁面面相觑，也不知道他想干什么。宾客们很快纷纷落座，4人一桌，2000人足足500桌。不过呢，这会客大厅还是显得空荡荡，毕竟江掌门一开始的预期人数至少10万。今天呢，是我飞仙门重新开派之日，我江城作为掌门，欢迎各位的捧场。众人受宠若惊，这可是圣地掌门，至少入圣了吧？一些活了几万年的人都不一定有资格见到如此大人物，何况是他们。连忙起身，纷纷抱拳。开派大典的流程很简单，江城懒得做什么致辞，无非就是换个牌匾而已。另外呢，他本人亲自设计了一个剪彩的仪式，大家不明觉厉，不过呢，还是一片掌声，随后便是吃吃喝喝。这瓜果菜肴酒水一上来，全场就是一片吸气声啊！程可以前参加过八云殿的大典宴会，自然是有样学样，酒席比那次豪华了几个档次。那位之前一直保持淡定的白羽剑圣腾地站了起来，他手里拿着一枚紫色边缘布有颗粒的小果子，震惊地望着江城。此物莫非是吃一颗便能长200年功力的紫香神果？功力？江城有点没反过来，这些东西都是在秘境那些山头上摘的呀。这种紫色的果子，有一座山满山遍野都是，算是很低端的那种了。不过相对于大部分天材地宝而言，这果子好在能够直接食用。他也吃过一个，味道不错。至于修炼效果，和4匹灵丹差不多吧。一旁呢，罗远笑吟吟地替他解释：不错，此物正是紫香果，不过长的不是功力，而是灵力。你若喜欢，可以自便。白羽剑圣似懂非懂地坐了下去，将那果子擦了擦，舍不得现在就吃，而是珍而重之地放入了怀里。其他人纷纷暗笑，此人出身世俗，没见过世面。世俗界的200年功力换算成修炼界的灵力就没那么长了。不过紧接着呢，他们纷纷惊呼：第一次举杯满饮，全场2000人就400多人当场突破了小境界。这酒水居然也蕴藏着极深的奥妙。赵宏德难以置信地端着空酒杯，他从巨猿6重变成巨猿7重。他原本还以为自己这辈子就这样了，做梦也没想到还有能突破的那天呢。这酒莫非是传说中的琼浆玉液？有人喃喃自语，不光是灵力，我竟从这酒中品出了一丝灵台境的意蕴。有人眼珠子都直了。世间有如此神奇的酒吗？这不会是仙酒吧？若能再饮一杯，我也能突破了。才喝完第一杯，所有人目光都盯着桌上的酒壶，随后不约而同地伸手过去，抢着给自己再倒一杯。这一抢那就不顾形象了呀！有人抓着酒壶直接往嘴里倒，有人为了抢夺差点大打出手。程哥都有些看不下去了。这酒只是用附近的山泉酿的，不过因为阿黄把灵脉提升得太高，以至于山泉河流都产生变化。这种酒飞仙门要多少有多少，其实呢，也就是头2次喝了有奇效，后面多喝几次基本就没什么提升。好歹呢是飞仙门的好日子，别弄出笑话了。这类挑起些许的圣洁神魂，让全场安静了下来。这酒还有很多啊，诸位若是喜欢，可以随意畅饮，不必执着于那一壶。说完，他便使了个眼色，周围几名弟子挥挥手，每桌旁边都飘过来一大缸。看着那2人都抱不过来的大缸，所有宾客直接怀疑人生，好气呀！而接下来他们的震惊和惊呼就没停下来。桌上的每一种瓜果，每一种菜肴，全都和修炼有关。这些珍馐佳肴对飞仙门这些天命道宫弟子是没什么提升效果了，但对在场这些宾客而言，无不为稀世的灵丹妙药啊！一顿饭吃下来，许多人都突破大境界了，赵宏德都分魂1重了。想起出发时自己还是巨猿6重，只觉得这一切真的如梦似幻。他年纪也不小了，早被判定潜力用尽，终生无望再进一步，何曾想过自己还有进入分魂的那一天呢？突破这个大境界，他的寿元又增长了一大截，这辈子的命运可能就改写了。
宾客中境界最高的那灵台一宠，如今是灵台5宠了。他原本是一个实力与乾星皇朝类似的大门派的人，在那里只能算是外门弟子，现在回去呢，恐怕实力就要跻身于内门弟子了。本期第134集，我们不是来道贺的呀。此时在场2000人，大部分都和他们一样，每个人现在就一个念头：这一次赴宴是自己这一辈子做出的最正确的决定。那些没来的还真的亏大了。宴席还没结束，许多人兴奋之余，一边胡吃海塞，一边激动的内牛满面。感谢江掌门邀请我们，能来飞仙门一次是我等最大的荣耀，多谢江掌门的盛情款待。只有飞仙门这样的圣地，才不会看不起我们这些底层修士啊。我回去后定要为江掌门塑金身，日日烧香祈福参拜，以偿此再造之恩呐。这叮叮叮，系统响起了一片提示音。这么一会儿功夫，居然有300多人因为太过感激和向往，直接在内心效忠了他了，给他加了几百分。你这江城都有些无语了。虽然这点积分对他如今那不算啥，但你们原本都是有宗门有家族的吧？啊，尤其那个说要塑金身的，你能不能更离谱一点啊？哥没死的。他又幽怨的看了眼旁边不远处的兰姨，人家吃顿饭都成我的人了，你可倒好，我都给你报仇了，你一分没给我加呀。里面的宴席其乐融融时，新部众高手也来到了飞仙门这秘境外围。这次他们来的人不多，也就20个，却都是精锐中的精锐，光是入生就有4位。族长青梭当然不想和江城打起来，他们一直奉行的就是明哲保身，谁都不得罪。飞仙门能灭掉不语圣地，想想也知道不简单。只是这次他没有办法，避风圣者的条件摆在那儿，这趟必须要过来和飞仙门划清界限。一行人来到外围，第一眼就看到了依旧飘在空中的三眼虎，稍微一感知，差点吓得拉了尿了呀！圣阶妖王，飞仙门居然有妖王坐镇，这个层次比他们所有人都高，哪怕三眼虎被规则压制了，那也还是圣阶呀。族长青梭脸都青了，第一关过不去呀。就见其余的族人都看着自己，那意思是说怎么办呢？还去不去飞仙门嘞？青梭那叫一个纠结为难呢，他也生出退意了，要不这次就算了。不过紧接着他们的耳畔就传来三眼虎破锣般的声音：你们这些人搁外边磨磨唧唧的干啥玩意儿呢？也都看累了，赶紧进去吧。青梭等人被吓出一身冷汗，但没想到这三眼虎还是个东北虎呀！啊，没想到这虎妖提前就发现了他们的窥探了。不过按理说呀，一群别派高手被护宗灵兽发现鬼鬼祟祟的，那肯定得干起来。这虎妖居然让他们快点进去，这什么情况？青梭还在那小心翼翼的解释呢。那个妖王前辈，我等也不是故意。行了，赶紧的，别废话。三眼虎不认识他们是谁，只当这20多人也都是请来的宾客，还嫌他们来的太晚了呢。至于青梭等人踟蹰不前，他倒是也能理解，无非又是被大爷的威猛形象给吓到了呗。哎呀，这飞仙门这么随意吗？都不检查一下身份吗？那万一是外敌呢？青梭等人一时也不知该说什么了呀。不过既然妖王都主动让他们进了，那没理由退缩呀。多谢前辈。谢个毛啊！三眼虎继续趴在半空假寐，都懒得搭理他们。于是呢，这新部一行人就这么顺利的飞进了飞仙门了。一进来，他们就感受到那浓郁的灵气，纷纷瞪大眼睛。这是8阶灵脉？我记得不语圣地的灵脉以前跟我们一样是6阶的呀。羡慕呀！长期在这里修炼，我有绝对的把握能够继续精进呢。青梭脸上再度显出了悔意，看来是他那个女儿做的了。那天要是把江城留在明心圣地，那现在他们天天都能享受这种待遇。一路上也没有其他人，大点支进来的都是宾客。阿黄呢也提前得知了这个通知，所以同样也没有任何的反应。一直到进入会客大殿，这人声鼎沸之地，才终于见到江城了。这个人还真是心大呀，他不知道自己被圣阶盯上了吗？还这么放心大胆的洞开秘境举办大典吗？哎，坐在最上方的江城看到他们来了，顿时笑容满面的迎了上来。哟，你们来了，欢迎欢迎啊！虽然上次在新部有些不愉快，对这些女人的做法呢也不以为然，但双方没仇。他还以为青梭等人是来参加典礼的呢，那叫一个高兴啊！正愁没有够分量的宾客来给他撑场子长脸，新部这批人那简直是雪中送炭。江掌门，我们……哎，来，坐。青梭的话没说出口呢，江城快步来到他面前，拉他入席。哎，青组长，来晚了啊，当罚酒3杯。我不姓青啊，青梭欲哭无泪。这时呢，兰姨也过来和他们打了招呼了。他终归被新部收留过几年，看到这些人来的也挺高兴的。其他弟子不明情况，只看出这一行人和掌门认识，难道是掌门请来的？这稍微一感知，不得了啊，个个高手，深不可测，还是掌门有牌面。顿时呢，一个个热情无比的围了上来。没错，必须罚酒3杯。青组长是吧？来了就是客，千万别见外啊！你们是掌门的朋友，那就是我们整个飞仙门的朋友，大家都是修士，这点酒喝不醉的。新部一众高手被弄得七荤八素，有2位入圣境愣是被印小雪和魏淼撬开下巴，一连灌下了3杯，全场一片喝彩。
江掌门的面子大家都要给。青索拗不过，苦着脸喝了3杯之后，正打算开口道明来意呢。诸位啊，这些人你们可能都不认识。江城这时飞到正中央，用手一指心部众人啊，这位便是明心圣地的族长青索啊，大名鼎鼎入圣9重高手。还有这几位也都是入圣境的。他心里还默默加上了一句，都是来给哥道贺捧场的。全场一片惊呼，哦，入圣境！我的天哪，没想到有生之年见到如此多的强者。明心圣地可是10大圣地中仅次于通幽圣地的一家实力强悍呢。我也听说过，据说他们不喜和外界结交，向来离群索居。哎，对，以前紫云圣地创派2000万年的大典，他们都没出席呢。还是飞仙门有面子，把他们都请来了。那是江掌门这么好的人，换我这明心圣地，那我也和他做最好的朋友啊！必须的嘛！看样子明心圣地也是感受到江掌门与众不同的风采了。听着这些人的议论，心部众人感动的眼泪都快下来了。我们不是来道贺的，我们和江掌门没有任何交情啊！我们是来划清界限，通知一声虚仙界不对你们开放了呀！本集第135集，心部的转变。心部这些年行事的宗旨，那就是明哲保身。就算没有这个目的，他们其实也不想和飞仙门扯得太近。他们不愿和任何势力产生联系，不想介入任何的恩怨。这一方面呢是怕沾染到麻烦，另一方面则是自矜着仙夷族与众不同的身份。当年连紫云圣地的2000万年大典都不去，就是这个原因。结果现在的好，一句话没说呢，全场所有人都已经默认他们和江城是最好的朋友了，好到穿同一条裤子那种。不行，必须要澄清，否则传出去，心部会被打上飞仙门盟友的标签，从此永无宁日。江掌门，我们……哎，青族长，什么都别说了。青族没能把话说完，被江城再次打断了。他拍了拍自己的心口，做了个我懂的表情。上次的不愉快，随他去吧。啊，我这个人很大度，忘了。让我们化干戈为玉帛。说完，他一仰脖，咯搂一下子，满饮了一杯酒，全场又是一片叫好。今天你们能来啊，是给我面子啊！对于给我面子的人，我江城必然不会亏待。这些话说的青索彻底哑火了。他败了，因为他忽然发现自己已经没法说出真实的来意了。这种场合那怎么说呀？人家都说了，我跟你化干戈为玉帛了，然后你跟我说我来划清界限，这话一出口，那肯定当场就干起来。外面还有头妖王呢，那打起来还能活着回去吗？他们只能先硬着头皮当着正常的宾客。至于这传出去会有什么影响，已经无法预料。一直到下午，这场宴席才结束。除了新部的20多人，其余人堪称是宾主尽兴。江城又一次走到了场中。诸位感谢你们在百忙之中抽出空，不远万里来参加我们飞仙门的开牌大典。话音一落，众人纷纷起身。哎呀，哪里，江掌门客气了。应该是我们感谢您才对呀。今天他们全都或多或少提升了境界，那不感谢才怪呢。是啊，今天来飞仙门亲眼一见，才知道江掌门是何等的平易近人呐。兄台说的太对了，我严某人修炼300多年，见多了那些所谓的高人，那些人实力比江掌门差了1万倍，却从不会正眼瞧我们，简直天壤之别。外面那些传言都妖魔化了，还有人说江掌门是邪魔的，太给人气愤了。等我出去后，定会想方设法的为江掌门证明。不错，这世上的高门大派都像飞仙门这样，那就是修炼界之福了。这夸的江城都飘了。原来哥这个灭了这么多派的人居然这么高尚吗？都成了修炼界的楷模了，那可还行啊。哎呀，过奖，有这份心就行了啊。诸位来此都还破费送了厚礼，那临别之前呢，江某也有些小礼物要回赠给大家。竟然还有惊喜了，在场宾客已经不知该说什么。今天是来赴宴的，还是来参加颁奖典礼的呀？怎么感觉好像撞上了人生最大的一次奇遇呢？他们很想说，江掌门不必如此客气，我们实在不好意思呀。我们送的那点厚礼，价值还比不上这里一杯酒一颗果子呢。但这话憋在喉咙，愣是没有一个人说得出口。没办法，身为修士，有几个人拒绝得了实力提升的诱惑呢？江城袍袖一挥，便有2000多个储物戒缓缓飞向四周，在场每个人面前一个。这些储物戒内都各有5品灵丹10瓶，6品灵丹1瓶，上品灵石800，这个5阶灵甲1件，希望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原本他准备的是4品灵丹和4阶灵甲，不过在得知许多人被邀请了不来之后，一怒之下就把那红包提升了一个大档次。人争一口气，我气死那些没来的。反正这点东西就算2000分，一共也就几万分嘛。对如今动不动上1分的他而言呢，这是9牛1毛。而且对飞仙门弟子如今的境界也毫无用处了。如果能作为活广告提升他老人家的风评，那在他看来还赚了呢。听到戒指里的礼物内容，全场宾客都惊呆了，嘴巴张成了 O 型，合都合不拢。
5品丹药啊！他们中修为最高的2名灵台境都极少能享受到，这一次给了足足10瓶。而他们这群人中，许多人平时用的还只是下品灵石，中品都算是过节了，这一次居然给了800上品灵石，更不用说还有一件他们想都不敢想的5金灵甲，而最后还有一瓶6品灵丹。有了这些资源，他们将来突破到灵台境板上钉钉了。有些天赋还不错的，甚至有机会成为天命修士。这是真的吗？这戒指里的东西真的归自己了？执掌门！扑通一声，一名修士忽然捧着戒指，动情地跪了下来。你如此大恩，让我如何报答呀？也不能怪他太夸张了，这份礼物对陈哥不值一提，对他们这些底层修士却是不折不扣的改变人生。江掌门，我等实力低微，可能您看不上，但今天话放在这儿，今后但凡你有差遣，我等必誓死效命。我回去之后，无论身处何地，归属何派，无心所向，永远是飞仙门呐！就听到叮铃咣啷叮铃咣啷叮当当啊！系统提示，全场所有宾客在这刻都成了自己人了。这让陈哥受宠若惊了呀！他只是为了装个波一而已，送礼也只是为了把那逼格继续淬炼淬炼，让外面那些人知道今天没来是一个多大的错误。哪知道这些人全效忠自己，一个都不例外。哎呦啊，这还真是个意外收获呢！早知道再多送一点丹药好了。这些人将来提升了境界，自己也能得到积分啊！将这些人送出秘境之后，新部众人这才站了出来，轻松诚恳地说：“江掌门，天色已晚，我等可否在此盘桓一夜？”江城有些意外，这修士还在乎什么天色吗？不过呢，他现在把新部众人当成捧场的贵客，自然不会拒绝了。当然可以，欢迎之至。那个雪儿，去挑个地方让新部高手们住下。没问题。新部众人住下来后，很快便聚在一起。组长，该怎么办呢？是啊，再不说清来意，恐怕就晚了呀。青索苦笑了一声，已经晚了，现在谁都会把我们当成飞仙门的同盟。被江城霸王硬上弓，莫名其妙变成朋友了。现在呢，就算他们对外解释也没用。那2000宾客出去后会宣扬的人尽皆知。避风圣者那边怎么交代呀？还能怎么交代啊？大不了虚仙界不开了。青索淡淡的说着：“啊，那我们苦等了100万年的机会，还有族人们的期待，可就全都化为泡影了呀！”本集第136集，直接抢过来不就完事了吗？青索叹了口气：“我说不出口，要不你去说。”那族老面色一滞，许久之后才摇头苦笑：“哎呀，今日一见才发现蓝姨比我们的眼光要好得多呀，她选对人了。那江城不光天赋资质超群，那为人也是一等一的，连我都不禁为之心折了。”众人都知道这只是婉尊的场面话，真正的原因每个人都清楚，不敢说呀。这江城有一尊妖王做靠山，明着对他说：“你要么滚出千灵域，要么将来就别想进虚仙界。”那正常人会有什么反应呢？那时候恐怕新部会被第一个攻打的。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办呢？进入虚仙界的机会，众人都不想再错过了。有件事说1000道1万，还是那个避风圣者太过分了。有族老恨恨地说着，其他人纷纷点头。明明是他抢了巫族的这个法宝，还有个逼脸来逼我们啊！他想对付江城，他自己出手呗，你非得推我们出来当出头鸟，让咱们在中间左右为难，这是借刀杀人，真以为咱们看不出来呀？星索思索了许久，眼神渐渐坚定下来。既然外界迟早会认为我们和飞仙门成了同盟，那就不如顺水推舟，干脆真的当盟友好了。进入虚仙界的机会，江城自己定然不会错过。与其我们在这里白白头痛，还不如和盘托出，把这个难题丢给他。此人一看便是那等身负大气运之人，或许他能解决。众族老纷纷表示不理解，这和我们新部向来不插足外界恩怨纠葛的风格不符呀。和飞仙门结盟，就要共同面对他们的敌人了啊！对呀，飞仙门这边可是个大漩涡啊！星索摇了摇头，为今之计已经无法两全，我们必须做出选择。明哲保身已经不可能了，我敢打赌，就算这次我们和江城决裂，下次那避风圣者还是会找出其他事端来要挟我们。相对于那个贼子，我倒是更愿意站在江城这边。众族老渐渐沉默了，他们不得不承认星索说的有道理。当初避风圣者和8部商讨进入虚仙界事宜时，就提出了很多过分的条件，就是看准了他们特别想进去，所以呢故意敲诈。当时8部高层就被他弄得焦头烂额的，以此人的风格，后面肯定还会有更多的事。第二天，江城就再次见到了新部一行人。江掌门，实不相瞒，我等今次来此，除了道贺之外，还未提醒你要小心那避风圣者。和盘托出也是要讲技巧的，比如青索现在这番话说的好像昨天真的是来道贺一样，听起来挺漂亮的。江城狐疑的看了他一眼，新部有什么热心吗？避风圣者，千灵域唯一一个圣阶，他怎么了？难道要来攻打我吗？
他兴奋，巴不得谁都来对付他呢，这样才有机会挣更多的积分呢。那倒不是。不知为何，青梭发现自己说出不是2个字之后，对面的疆场们好像失望了。你们攻灭不语圣地之后，地风圣者就找到了我们新部，要求我们配合制裁你们。制裁？成哥皱眉，感觉很不舒爽。他妈的还生者呢，你能不能豪气点，直接来攻打呀？真是怕了你就多叫点人，你弄什么虚头巴脑的制裁呀？不错。青梭表情沉重，他要我们过段时间封住虚仙界入口，不让你和兰姨进入。什么？江城没说话呢，兰姨忍不住了。他怎么能这样卑鄙无耻？一双紫眸如欲喷火。那件炼蛊幡还是他从我们乌部谋夺的，他有什么资格？乌部如今就剩他一根独苗了，就算想发展都发展不起来。这些年他唯一的希望就寄托在将来飞升到仙界，找到当年9位仙祖中的巫祖，也找到其他仙界族人。为了这个目标，他才在乾星皇朝潜伏了3年，得到那方4方元鼎。现在居然出现变故了，可想而知是什么心情啊！族长，难道你们答应了他？他的泪水都快出来了，有失落，还有失望和痛心。新部在他的心目中是有一定分量的。唉，兰姨，你别担心，我们当然不会答应他这种无理要求。青梭暗叹了口气，原本还真的是答应了。其他新部族老也纷纷说了：“是呀，我们怎么可能会抛下你呢？我们当时就严词拒绝了他，然后连夜启程赶到这里，就是为了告知疆长们此事。没错，我们愿意和疆长们和飞仙们共进退。”一席卖好的话说到兰姨内心暖暖的，满是感动，但成哥却没什么感觉。就这啊？青梭一愣，我是说他所谓的制裁就这样吗？新部众人差点无语了，这还不严重吗？疆长们可别把这当成小事了，除非你不想进虚仙界，否则这可关乎你一生了。对呀，想进虚仙界那必须要9件法宝合力，炼蛊幡在他手里，这件事非常的棘手，错过这次开启的机会，恐怕就再没有下一次了呀。江城点头表示了解。我是打算进入虚仙界，不过这件事不是挺容易解决的吗？啊，容易？他们都焦头烂额了好吧？难道他有什么妙计吗？避风圣者为人阴险狡诈，非常难缠。疆长们想说服他，让他答应放行，唉，恐怕不太可能啊。我也没打算和他浪费口水啊，直接把他手里的那件炼蛊幡抢来不就行了吗？他一直就搞不明白，仙夷族那8部怎么会答应和避风圣者合作呢？这家伙一现身，8部一哄而上，把他脑浆干出来，那炼蛊幡抢到手不是更好吗？这样再也不用看什么圣者的脸色了，9件法宝全都在手了，仙夷族内部自己想怎么搞就怎么搞，多爽啊！既然你们仙夷族不去抢，那我去吧，拿到炼蛊幡还掌握了进入虚仙界的主动权呢，将来想什么时候开，就什么时候开。青梭等人一脸痴呆，仿佛在看人说梦话呢。他苦笑了一声，疆长们，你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避风圣者为人虽然不行，但实力却是真的强，达到了圣阶巅峰，在各大域界都算是最顶尖的那一批高手。他当然吓不到陈哥，在复活卦面前强有意义吗？难道你们8部那么多高手还干不掉他吗？青梭摇头，干不掉。他当时只是法身前来，炼蛊幡在本体身上，杀了法身只会彻底断绝虚仙界开启的可能。那就找出他的本体啊！他不是那个什么通幽圣地的太上长老吗？你们几部联手攻打过去不就行了吗？本期第137集，无心仙骨。新部众族老纷纷摇头，他们忽然有些怀疑，这次和江城合作是不是正确？此人天赋是极强，但说话就像3岁小孩那么冲动想当然，说白了没脑子吗？青梭耐心说了，攻不了，其余7部跨域而来，会被规则压制，很难施展出全部实力。而且圣阶高手保命手段极多，就算击败了他也能逃掉，极难杀死。近千万年来，下界就没有圣阶被斩杀的例子出现。另外，避风这个人交友广阔，在其他域界也有帮手，他的本体在哪更是无从得知。一旦杀不死他，双方就彻底撕破脸了，虚仙界就再也不可能开启。他说的这些确实是难题，不过在江城眼里那不算什么。他现在唯一考虑的就是那避风圣者的本体究竟在哪，只要能被他碰到，这个所谓阴险狡诈、实力还强大、还交友广阔的家伙就可以提前宣告盖上了棺材板了。江城和新部众人考虑着怎么对付避风圣者时，那2000名宾客也进阶回到了千灵域各地。大典的一些情况很快就传开了，参与宴会的2000多人居然个个都提升了一大截的实力，简直就像是集体进了一次宝窟呀！宝窟都无法形容。这2000多人少的提升了3、4重小境界，多的甚至提升了2重大境界，堪称逆天改命、脱胎换骨。而这神奇的效果完全拜那次宴会所赐。据说宴会上每一种瓜果菜肴和酒水都能极大的提升修为，不光如此，离去之前每个人还被送了一枚储物戒指的修炼资源。江城畅想的画面实现了，
外界现在岂止是羡慕呀，许多人嫉妒的眼珠子都红了呀！凭什么呀？这2000多人什么都没有付出，就跑了个腿去大吃大喝了一通而已，可以说压根儿就没经过什么努力，却比许多人苦修几百年、历经磨练还要得到的多呢。人比人气死人呢！尤其是那些曾经被飞仙门邀请过却故意推脱文虚的，诸如赵家一众家主长老，那真的是肠子都悔青的。这一次大典其实是天大的机缘，曾经的机缘就摆在自己面前，自己没有珍惜，生生把它推掉了，白送给了赵洪德这个4管家。出去时赵洪德才聚元6重，回来分魂3重的，和家族的一些长老平起平坐，你上哪说理去？怪只怪飞仙门太大方阔气了，早知道他们拖家带口举族搬迁要全都赶过去了。如果真那么做了，整个赵家的实力都会提升一大截，家族命运都将就此改写了。赵家的2个长老越想越憋闷，最后呢，堂堂分魂境居然罕见的病倒了，只可惜呀，世上没有后悔药。现在外界除了一片羡慕嫉妒恨，就是伸长脖子希望飞仙门能再碰到点什么大喜事，比如开派1年呢、10年呢、100年呢，比如出现圣阶啊，比如掌门大婚呐之类的，那样应该又会举行庆祝大典了吧？千灵玉数以1级的修士表示，只要你来请，我们一定捧场啊！不，就算你不请，我们也会日夜兼程，主动登门道贺的，那伸手不打笑脸人吗？中底层修士的注意力都在那宴会上，但那些高端高手和大势力还是看不上这些东西的，他们在意的是大典另外的2个细节。向来不与外界结交的明心圣地，居然高手进出去给飞仙门捧场了。除了强力盟友之外，飞仙门还拥有一头妖王级的虎妖坐镇，这尊虎妖正是1年前肆虐过紫云圣地的元凶。这2条消息让各大势力不得不重新评估飞仙门的实力，尤其是后一条，那可是不折不扣的圣阶战力。许多人恍然大悟，难怪不与圣地会被灭。如果程哥得知外界是这种反应，估计会很后悔让3眼虎出去站台了。这下呢，又把他的光荣战绩给抢了。8大圣地掌舵人暗暗后怕，幸亏当时没冲动杀上去，不然那就找死。现在他们唯一能指望的就是避风圣者了。这一尊圣阶不光实力强横，手段是极多，有他在，9尊圣地建立起来的秩序就能够继续维持下去。只是他们并不知道，此时的避风圣者忙着呢。他的法身横跨7个域阶，来到了不知多少1里之遥的万古域。避风，你说的是真的？真有虚仙界，且入口由你掌控吗？虚空中有3座绵延如山的祭坛，金色骨头层层叠叠，在云层中散发着神圣的光芒。而在那3座祭台之上，分别漂浮着3具白玉枯骨，居中那枯骨类似人形，但身形比寻常人类高出1倍，背后呢还有2道金色的骨翅，发出声音时，身上有一抹淡淡的微光从头顶划过。傲立于3座祭坛中心的避风洒然一笑：“岂敢欺瞒金翼圣王？虚仙界之事千真万确。”他表面很淡定，实际上很谨慎。这3尊白玉枯骨都是和他同等的圣阶高手，只是下界万域修炼体系各不相同。万古域的生灵不修经脉气海和神魂，只修骨骼，他们的修炼过程就是不断褪去皮血肉的过程，修为越高者，骨骼形态越纯粹。这种修炼方式是由这里的天然环境和种族决定的，其他域界也没法复制。3尊枯骨默然，似乎在私下里交流。片刻后，金翼圣王再次出声：“你会那么好心主动告诉我们这个消息吗？”避风微微一笑：“圣王所言极是，开去虚仙界，我要付出极大代价，自然不会白白放人进入。”这才是最近这些年他这法身各个域界到处跑的原因。对心魔来说呀，开启虚仙界是进入仙界的绝佳机会，而对避风圣者来说，这同样也是做生意的机会。拥有炼骨幡的他，等于掌握了一个虚仙界的入口，完全可以高价卖门票。尤其仙夷族另外8部都没他有头脑，没人跟他竞争。就像这万古域3位圣王，现在全都以为入口只有1个，压根儿不知道其有9个入口。说出你的条件。我的要求不高，只需要3节完整的无心仙骨。此言一出，数十万里的虚空顿时风起云涌，雷鸣阵阵。3名圣王空洞的眼眶内神光四射。你是如何得知无心仙骨的？这无心仙骨是他们万古域的至宝。当年古族圣王飞升成仙之时，遭遇雷劫，有些人会不慎被劈落一部分身躯，其中有些部位在经历雷劫的淬炼之后，已经从圣骨蜕变为了仙骨。这一部分仙骨掉落下来，被下界古族奉为至宝，可以炼制成法宝乃至圣器。本期第138集，成歌出征。无心仙骨则是仙骨之中的特殊存在，能够炼化融合成为古族身躯的一部分。古族的骨骼本就是万域最强，哪怕圣阶的强度都超过真仙，更何况是仙阶的。若真能炼化成为自身的一部分，那相当于身体某个部位有了超越天仙的强度，而且还可能会得到一部分古族特有的神通。只是呢，不慎被劈落下来的骨骼本就罕见，而且已经蜕变成仙骨的，那就更是稀世珍宝了。无心仙骨在仙骨中那都是万中无一，这千万年来古族同样也没有人能飞升，可想而知有多宝贵。避风居然一张口叫3节。
我是如何得知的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们愿不愿接受这笔交易。避风圣者并不担心他们拒绝，没人能抗拒成仙的机会。这千万年，下界万域的圣阶修士们都快被逼疯了，没有雷劫无法飞升，也没有进境空间，大部分人都停在了圣阶巅峰，不得寸进。圣阶的寿年有1000万年，算是很漫长的，但终归是有限，经不起岁月的蹉跎。这千万年来，已经有不少老牌圣阶因为寿元耗尽，在绝望和不甘中作花。果然呢，3名圣王渐渐平静下来。你的条件开得太过分了，1阶都不可能，你居然还有3阶，换个条件吧。无心仙骨太宝贵了，他们不想让出来，可是避风可没那么好打发呀。敲竹杠他很擅长，一旦成仙，无心仙骨对你们就没意义了，不是吗？骨族飞升成仙后，全身都是仙骨，到时候确实也不需要无心仙骨的点缀，甚至可以说成仙之后，他们会主动取出融合的无心仙骨。别人的骨头终归不如自己的顺手，但对于其他族群而言，就算飞升了，无心仙骨也还是大杀器。想想一个灵力系的修士，刚成1品真仙，身体某个部位就比9品天仙还要强悍，那战斗是什么概念呢？这也让避风圣者盯上仙骨的原因。去了仙界后，一切都要从头开始，所以起步很关键。他的目光很长远，已经提前考虑飞升之后怎么在仙界取得初期的优势了。但我们还没有飞升。金翼圣王的声音就像许多骨头在用力的摩擦。即便你说的续仙界是真的，也不代表就一定能进入仙界。3名圣王能取得今天的成就，无心圣骨功不可没。如果飞升不了，那失去无心圣骨对他们的实力打击很大。避风圣者淡然一笑，成仙本就是与天斗与地争，如果你们连这点赌的魄力都没有，那还是算了吧。说完，他径直转身便要离开这万古域。等一等！3名圣王最终还是追了上去。避风嘴角微微一翘，他知道仙骨到手了。转完了万古域，下一站该去剑域了。那是一个不修灵力，专修剑元之力的域界，战斗力在下界万域中可排前3。利用续仙界的门票换一颗能够提升剑道感悟境界的长明剑心，应该没什么问题吧？数百万年前随手骗来的这炼骨幡，还真的给自己带来了极大的利益啊！避风圣者春风得意，却并不知道自己的菊花已经被江城盯上了。飞仙门这边正在举行誓师大会，成哥也不知道避风圣者本体在哪儿，所以为了逼这个老刁毛出现，他选了最直接粗暴的方式，干掉通幽圣地。通幽圣地是避风圣者所属的宗门，数百万年前他就是那里的门人，甚至还当过圣地的掌门200万年，直到最后几十万年才退居幕后，当起了太上长老。从此他的行踪就飘忽不定。既然这是他的老巢，而且通幽圣地也想要对付飞仙门，那江掌门也没什么好客气的。他可不像仙夷族八部行动瞻前顾后的，灭了通幽圣地，他就不信避风圣者还坐得住。与其找他，还不如让他来找自己呢。通幽圣地目前也就是4名入圣坐镇，这趟凭借他的圣洁神魂可能是直接推平了，所以呢，他应该不会被杀复活了。既然不会被杀，那多带点人去那就好了呀。他决定来一次举派出征，弟子们也该磨练磨练，天天光苦修不实战练兵，只能修出一群不擅长战斗的呆子出来。当然了，他更大的目标还是为了让更多人去见证他大杀四方的装逼场面。殿前广场上，飞仙门70多名弟子站得整整齐齐，江掌门正在做着战前动员呢。这是本门第1次集体出征，都好好回忆一下本掌门之前的全胜战绩，别他娘的给我丢脸。我只有一个要求，那就是寸草不生，生。所有弟子都跟打了鸡血似的，轰然应允。江城身边的青梭等人都快崩溃了呀。江掌门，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是啊，通幽圣地门人10几万，没那么好对付，你这人太少了。万一那避风圣者的本体在那边，这趟很可能全军覆没呀。他们都有些后悔和江城结盟了，这家伙简直是个疯子呀！灭了不语圣地还不够吗？啊，还要再灭通幽圣地？那可是圣阶强者的宗门呢，别说办不到，就算办到了，后果也是不堪设想。江城心道避风圣者要真在，那就最好不过了，大不了用字复活就是了，到时候直接就把炼骨幡带回来了。青梭族长无需害怕，这次敌人简单，不要你们出手啊。我们不是这个意思，不是成哥好心不让心不去，是不想他们跟过去分战利品罢了。只是你这也太冲动了，这是要摇摸清敌情啊。就你这点人天命镜都有，你这不是送菜去吗？大不是啊？真以为一个3眼虎就能护住所有人的周全吗？青梭话没说完，江城已经看向了身边的蓝姨了，他的目光深情而又真挚。蓝妹子的乌布当年被避风那贼子所害，我岂能无动于衷呢？炼骨幡在那贼子手里1天，他心里的伤口就1天无法愈合。冲冠一怒为红颜，必须要干。姐，这话应该足够让你感动的热泪盈眶了吧？尽管哥们儿真实的目的是为了积分，但你吃我的住我的这么多天了啊，还没成为我的人呢，那实在不像话了吧？
兰姨果然被感动的眼泪汪汪的。成，你真的不用为我做到这一步的。哎，系统还是没停，成哥很失望。哎呀，看样子这姑娘的心真是铁做的呀。而下方弟子中，纪凌寒和林宁、印小雪、唐如等女的斗志突然就消减了一大半了啊！原来这次出城只是为了讨这个兰姨的欢心吗？你这个喜新厌旧的负心人呐！本第139集，我们新部义不容辞。新部众人不住的摇头，这家伙太不靠谱了。好了，每个人都上来领战备物资。说完，江掌门大手一拍，70多枚储物器飘在半空，每一枚戒指内都有1件宝器，2件9阶灵器。除此之外呢，还有10张宝符和3捆9阶灵符，以及战斗用的补充类的丹药食品。这些东西你们要是用不完的话，回来可是要上交的。尤其是宝器，将来用不上了，还能回收换成积分。成哥可是勤俭持家的人呢，练兵归练兵，真要死人了那就不好了。目前还不知道下级复活需要多少分，江城对弟子们的安危还是很在乎的，能拿出来的那都是最好的。尤其纪凌寒、林宁、罗远这3人还特意配备了3件抢来的法宝，没办法，他们仨境界最高，万一不小心挂了，将来复活代价肯定很高啊！看到所有飞仙门弟子的装备上了1身9阶灵气和宝器，甚至连法宝都有，新部众高手眼珠子都直了，这待遇让他们无比的眼红。新部虽然实力强，但经营的不怎么样，并不富裕，族内只有5大入圣境用上了宝器，其他人还是灵气，和从前的不羽圣地一比，还算的不行呢。现在看看眼前的70多名飞仙门弟子，就连天命9重都比他们的装备豪华，还有那些宝符，那可是能够对道宫境造成毁灭性杀伤的。青梭清了清嗓子，觉得自己有必要说点什么了。江掌门，这一战我们新部也义不容辞。新部其他长老也连忙站了出来，一个个摩拳擦掌，战扬然。哎，不错，我们也要出战，还请江掌门带上我们一个，这一战我们必不会让你失望。江城不傻，一眼就看穿这帮人的心肝脾肺肾了。刚才还磨磨唧唧的，现在突然这么积极，他娘的，就是想从老子手里混点宝器和宝符呗，那想得美！何况原本就不想带你们，不然都出了力了，最后呢还要平分战利品啊，那个还是不用了吧啊，这是我们飞仙门一家的事，哪能劳烦你们呢？江掌门此言差矣。青梭立即打断他，义正言辞：作为盟友，我觉得我们必须要共进退。通幽圣地向来霸道，我们饱受其苦，早就想和他们战上一场了。不错，我们与通幽圣地势不两立，正是这个理儿。靠，你们还装上瘾了是吧？行，你们自找的啊。那个，既然青组长这么热心，那也行。那个，本门的战备物资已经发放完毕，没有多余的了。不过，相信你们身为入圣高手，应该都有更好的，也看不上这些破烂。啥玩意儿？没了？还破烂？那不是破烂啊！青梭脸都绿了，其他新部高手的表情也像便秘了一样，这就尴尬了。青组长，我看我们该出发了吧？啊？没借着物资，他们才不想去呢。这一趟去别人地盘大战，危险系数极高，没有豪华物资加持，很可能会受伤殒命啊！可是话已经说出口了，刚刚那么凛然那么豪迈，现在怎么改口？眼见着飞仙门的人马即将开拔，他们的腿就像灌了铅一样，半天挪不出去。好在青梭不愧为组长，反应快。那个江掌门，我们的宝器和宝符都在明星圣地那边，没带过来啊？啊，不会吧，青组长，你们出门也不带装备的？他为什么要说个也呢？自己撒的谎，青梭只能硬着头皮继续编下去。是这样的，我们这次是专程过来道贺，不是来战斗的，所以毫无准备呀。其他族老连忙附和：没错，哎，正是如此。要不江掌门你们先出发，我们取了宝器宝符，哎，再去通幽圣地和你们会合，哎，怎么样啊？江城都乐了，这明摆着就是找借口开溜，还会合呢，一去就不会回来了。他也懒得拆穿，只是故意调侃啊，我们不急，要不在这等你们？青梭都快哭了呀，这小子怎么那么难缠呢？不用，我们知道路，而且大战在即，误的时辰也不好。江掌门放心，我们定会赶到。一旁的兰姨都想把脑袋埋到地里去了，大家其实心照不宣，丢脸了。江城这才笑眯眯的点头啊，行吧，既然如此，那你们快点啊！说完呢，热烈挥手欢送如同逃亡一样的新部众人。飞仙门众人一脸无语的看着他，尤其是墨尘，又一次刷新了对位面之子的印象。这一掌门原来挺腹黑呀。送走新部，江城叫来三眼虎。这一次出城如果不带弟子的话，那他一人就行了。带了这么多弟子，他不得不尽量做些保护措施，所以呢，妖王要带。换在从前呢，三眼虎肯定一个白眼丢过去，老子只是护送灵兽，只负责宗门安全，不管出战。但现在呢，为了提升资质的诱惑吊着，不答应也得答应嘞。真要让爷们儿当坐骑呀？你速度快嘛，驮着他们走，能尽快赶到。不羽圣地是有超远距离传送阵的，不过并不能直达通幽圣地，还是要飞很长一段。以三眼虎妖王的实力，腾云驾雾用不了多久。
10万米的体型，70人坐上去就像70只蚊子似的，没什么影响，无非就是这家伙摆身份，故意拿捏姿态罢了。人在屋檐下，三眼虎只能答应下来。那你呢？我先走一步，把通幽圣地的护送大阵先给破了。毁了大阵，弟子们再杀进去，那就安全多了，至少不会被大阵一道攻击直接钉死在地上。你能办到这种事儿？三眼虎又是惊讶又是不信。圣地级别的护送大阵已经能对入圣造成重大杀伤了，即便是他都有些忌惮。当初那次闯入紫云圣地抢传送阵，要不是一开始打了个措手不及，闯到了阵法中枢大殿，还真不会那么顺利。护送大阵是一个宗门的核心，正常攻打即便圣阶高手也很难办到这种事。江城虽然有了圣阶的神魂，但灵力还是道空境，哥的能力哪是你能看穿的呀？切！说完了这句话，他就先一步踏上传送阵。反正有女儿看家，短时间内大本营的安全是能保证的。传出2000万里之后，他发动了自己的传送技能，2次传送之后就到了通幽圣地的外围了。望着圣地的秘境入口，他陷入了沉思。他没见过通幽圣地的任何人，所以呢也没法像上次那样变个老祖被恭迎进去。秘境入口都是有禁制的，这趟只能硬闯的。本集第140集，老娘就是来灭你们的。瞅了瞅秘境外围一些闲散修士，江城内心飘出了一个莫名其妙的念头：如果自己变成他们中任何一个人杀进去，那个人会被扣上攻打圣地的屎盆子，被避风使者恨死吧？这种嫁祸别人的行为真是太不厚道了。随后呢，他摇身变成了青梭。此时的另一边，新部众高手正在回返明心圣地的路上。组长，我们待会儿真的要去通幽圣地那边和他们会合吗？之前找借口回来时确实提过那么一句，等拿了装备就敢去会合的。青梭头也不回，吐出2个字：不去。那我们这不是说话不算数吗？那又如何？想到江城刚刚的揶揄的表情，众族老还气得牙痒痒呢。谁让他那么小气的？他们要送死，可不关我们的事。又有族人小声说：可我们现在和他结盟了，盟友损失惨重，对我们不算好事啊。结盟？我现在都有点后悔和他走到一起了。青梭摇头，有些失望。江城此人气运很是深厚，但行事前毫无谋划，太过冲动了。下界不是没有圣地被攻灭的，但任何势力对一个圣地下手之前，都要经过漫长的谋划，有的甚至会耗费数百万年，培养卧底打入对方内部，一点点离间对方的盟友，瓦解内部关系。再看江城呢，大腿一拍，当天就干了，一点情报不调查，更别提其他准备工作了。在他们看来，这简直就是儿戏。没错，和这样一个人结盟太危险了，我族经不起折腾。他自毁就算了，我族很可能也会被带入深渊。反正这结盟也没看到其他势力去。回去后呢，咱们就继续明哲保身，保持观望就行了。态度再次转变的新部众人做梦也不会想到，这场火还是烧到了他们的身上。此时通幽圣地外，成哥已经变成了青梭的模样，大摇大摆地飞到秘境入口前。下方那些闲散修士也不知道发生了啥，随后就看到那女修士提起剑，一言不发，朝那秘境入口就是轰隆一击呀。虽然江城的灵力还是道空境，但在各种 buff 的加持下，他的全力攻击已经达到了入圣2重的水准。伴随着一声巨响，下方许多修士直接被震得趴在地上，耳朵嗡嗡作响，神识一阵涣散。高空中就见一道肉眼可见的波纹向四周荡去，猛烈的撞击带着毁天灭地的可怕威能，不知传了多远。也幸亏是在虚空啊，如果在下方，只怕地面那些修士一个都活不下来。里面守着秘境的弟子当场崩解，一点反抗之力没有，就被活活震死了。但即便如此，这秘境入口还是没开，毕竟是一个圣地的重要关卡，自然不会因为入圣一击就毁掉。江城也没有失望，继续挥剑猛轰入口。原本隐藏于虚空的秘境，在这不间断的轰击下，竟然都显出了大片的边缘地带。虚空中能看到一些山峦和大海的轮廓，神奇无比。只是此时呢，那些边缘的山峰就像遭到地震，纷纷崩塌，大海汹涌倾覆，鸟兽跌落，一派末日景象。如此攻击，里面的人当然不会坐视不理。才过了短短几秒钟，通幽圣地掌门和一众高手就杀气腾腾地冲了出来。何方小小，竟敢在我圣地门前撒野，找死！碎尸万段，诛灭他们9族！圣地之威，要用血来洗！通幽圣地可是千灵域第一大圣地，拥有避风圣者这尊圣阶的他们，向来只有镇压别人的份，何曾有人敢捋他们的胡须？不可饶恕呀！掌门训光尊者气急败坏，谁敢这么干？吃了雄心豹子胆了吧？定睛一看，差点怀疑自己是不是看错了。青梭，竟然是你！好大的胆子呀！你们明心圣地活得不耐烦的吗？如果是江城，他反倒不奇怪了，毕竟此人刚刚灭了不语圣地不久，本就是个不安定的因素，做出什么都正常。如果是其他圣地，他也能尝试着理解，毕竟大家本就各怀鬼胎。偏偏呢，青梭他理解不了。明心圣地论实力稳居千灵域第2，但论胆子向来稳居最末位。就连一些没有入圣境的皇朝世家，平时行事都比他们乖张得多。这一群实力高强的女人奉行着谁都不得罪的原则，日常风格软的一批。
无论哪个圣地都敢去捏一捏，他们保证只敢陪笑，不敢大声反驳。就他们还敢主动进攻，而且是进攻第一圣地，假的吧？他的第一反应就是这青梭莫不是别人冒充的吗？不过仔细一探查，面前这女人的竞技气息、神魂气息、特殊的气质，全都和他以前见过的一样，毫无花假。就算怎么办，也不可能办得这么像，这就是青梭本人呢。没错，正是本大，正是老娘。告诉你们，老娘早就看着通幽圣地不爽很久了。江掌门本就是来灭门的，也不用顾忌太多。今天来这里是要做一件好事，那就是送你们上西天。你们也不用感激，这都是老娘应该做的。虽然听不懂上西天是什么意思，但每个人都知道那肯定不是好话。青梭啊，你疯了！训光尊者差点鼻子气歪了，这女人吃错药了吧？突然就从软巴巴变得硬邦邦了？哦，不对，这哪是硬邦邦能形容的呀？这已经浑身都是刺儿啊！画风转变让他消化不了。你们心部会为今天的所作所为付出惨痛的代价，明心圣地会从此变成历史。他一边咆哮，一边展开领域，而其他高手也纷纷祭出了道功。让你的人都出来受死吧！在他看来呢，新部应该倾巢出动了，其他人一定就埋伏在暗处。陈哥笑了，你们这些渣渣还真是会给自己脸上贴金啊！对付你们用得着新部全员吗？老娘一个就能荡平你们了。说完，他都不等对面还嘴，提前就杀了上去。除非是想被杀的时候，不然江城没有等着别人先出手，自己再反击的习惯。圣阶神魂一扫，领域破裂，大片道宫境的门人凌空栽落下去。训光尊者大惊失色，这是何等实力？青梭有这么强吗？他从没和这女人交过手，只知道她是入圣9重了。莫非他最近突破到圣阶了吗？那如果是这样，今天可就危险了呀！他却不知道，对面的陈哥也是暗呼了一声：“过来，过来，过来！”这要是自己就把这帮人干完了，后面弟子就白来一趟了，还练什么兵啊？看来呀，得悠着一点。本集第141集，发育的快也不行吗？就在训光尊者和一众圣地高手惊恐万分的时候，对面的青梭忽然脸色一白，哪怕是混乱的战场都能看到他满头大汗。随后就见他捂着胸口，挥了一剑就朝着远处飞速的逃走了。都没被打着，他怎么好像不行的样子呢？训光尊者心头一震，战意重新提了起来。他明白了，青梭刚刚一定是用了什么刺激实力的禁术，这种禁术都有强烈的副作用，短暂的提升之后便会反噬自己，实力会跌落到谷底，说不定连平时的1成都不到了。难怪了，刚刚那集那么奇怪呢。神魂极为可怖，灵力波动却好像并不强。既然如此，那还怕个毛啊！他不行了，他比之前更虚弱了。哎，你来撒个野，然后装了个逼，现在想走，有那么好的事吗？他一边疾呼，一边第一个追着杀了上去，灭了他！其他圣地高手也纷纷追赶，不过江城跑得早，一开始就甩开了他们。等追出去时，早就没了影子了。训光尊者放开神魂感知，带着人漫山遍野的搜寻，足足搜出数万里，愣是没找到一个新部的人。最终呢，只能带着怒火回到秘境。刚刚青梭那一击已经造成了很大的伤亡，起码有200多名道宫神魂陨灭。这笔账他们逃不掉的，上报给太上长老，等他老人家将来去灭了明心圣地，必须灭，此仇不共戴天。正在千灵域某地闭关的避风圣者还真得到了消息了，他的本体藏得很远很深，最近做交易这段时间呢，则是尽量不现身的好，免得其他域界的高手联合起来跑来抢走炼蛊幡。得知青梭竟敢攻打自己的通幽圣地，他的第一反应也是怀疑人生。就凭这女人，他有那个胆子吗？但训光尊者传回的消息是真的，那些死掉的门人也活不过来了。饶是他这种养气功夫登峰造极的圣阶高手也被气得不轻啊！不想合作了吗？这是不合作就算了，还要跟自己为敌吗？得知圣地那边现在已经安全了，他便没有立即出动，只打算下次再去明心圣地时好好的问一问罪。只是他做梦都想不到，最危险的人已经进入了通幽圣地。成哥甩开这群人，隐了个身，又绕了回来。此时大队人马还在外面找青梭，秘境出口根本没人管，完全就是开着的。他就那么无声无息地潜了进去。进来之后，用神魂一扫，这通幽岛上的布置差不多尽收眼底了。他很快就进入了阵法中枢大殿，大殿内有不少禁制，也有弟子看守，还有道宫境长老守护。江城没有急着出手，而是悄悄地潜伏下来。现在3眼虎还没到，没必要过早出手。等了许久，算的时间差不多了，这才一道神魂冲击，将这中枢大殿内的守卫瞬间杀死，然后又毁掉大殿内的禁制。到了这一步，护宗大阵的阵眼核心已经暴露在眼前了。这核心阵眼可不是一击能毁掉的，如果蛮力破坏，反而会引起连锁反应，引起大阵和其他阵法群的反攻。不过好在呢，他上次得到了10万幽魂的融合，这10万幽魂中，有些人曾经就精通禁制和阵法，甚至有人干脆就是负责不与圣地那个护宗大阵的日常维护的。通幽圣地的大阵虽略有不同，却没比那边高级。以他的神魂境界，短短2分钟，这大阵差不多就要被解除了。这时外面也传来了震荡和喊杀之声，看样子3眼虎终于带着弟子们过来了。
看到外面的巨型虎妖，迅光尊者真的慌了呀！这是真正的妖王，不是刚才的青索。乌那狐妖，你胆敢进犯我通幽圣地，就不怕被群起而攻之吗？那他们来那么些废话，赶紧死吧！三眼虎被江城治得服服帖帖的，对这些家伙可就没什么耐心和尊重了，直接凌空一爪子就挥了过去。此时内部的江城正好解除了大战和所有禁制，秘境已经暴露在外，一爪下去，山峦拦腰折断，与天灾无异。4名入圣齐齐倒飞，不知多少门人惊慌退却。后方江城也杀了出去，正打算前后夹击，他忽然停了，因为他想到了一件很严重的事情，自己现在是青苏的形象，这要是飞出去，倒不是担心自相残杀，而是那弟子就知道自己会变化了，那上次变林宁的事情就会暴露，到时候掌门的无上形象可就崩塌了，那怎么能行呢？他连忙在戒指内掏出一件上次从不语圣地缴来的项链宝器戴了起来。这东西其实和蓝姨的耳环的效果差不多，都是改换容貌。把容貌改成男子之后，他用神魂之力在自己的身周布了一道屏障，防止被仔细的探究。最后还换上自己的衣服，拿出了自己的武器，这才杀了出去。外面战场那边已经打得热火朝天了，三眼虎直接迎上4名入圣，剩下的就交给那些弟子。不过这显然不行，4名入圣，三眼虎能压服，剩下那些通幽圣地的道宫境，光靠蓝姨和飞仙门这70多名弟子还真的不够啊！人太多了，而且圣子圣女一大群也都是道宫，才一开战就变得岌岌可危了。掌门去哪儿了呢？所有人内心都冒出了这个问题，他们忽然觉得没了主心骨，变得不安全起来。不过好在成哥此时终于赶来了，一到场便是一波神魂冲击，干掉了数千敌人，掀起了弟子们的围，随后又配合三眼虎疯狂轰击那4名入圣的神魂。这一下迅光尊者不行了，他连忙想要开大阵，却发现毫无动静。伴随着炎法咒术，早就被三眼虎打得左支右绌的4名入圣相继陨落。他们一灭，场内剩下的人就没什么威胁了。接下来怎么搞啊？三眼虎非常上道，知道剩下那些敌人都是留给弟子们的。江城丢了一句：“别让咱的门人被杀就行了，其他任由他们自己发挥。”反正通幽圣地高层已经死光了，其他门人弟子倒也是不执着于全灭，逃就逃了，除非他们非要负隅顽抗，死战到底。三眼虎扫视了一圈战场，无聊的晃了晃脑袋，突然蹦出一句：“哎，你改个容貌就算了，咋的胸肌也变大了呢？”老子发育的快，难道要向你提前汇报吗？三眼虎挺悠闲，江城却很忙碌，不是为了战斗，而是为了指挥战斗。罗远，你搞什么呢？剑法都忘了吗？哎，魏淼傻了，打不过不知道丢宝符吗？哎，单太，你也算是个道宫境吗？天命都比你能干，我强调多少遍了，打不过就丢符吃药啊！本期第142集，便宜的出奇。江城还是第一次这么认真，都切换到前所未有的暴躁模式了。没办法，实战很重要，现在不锻炼，以后真遇到生死战斗那就晚了。为了这群弟子，他也算是操碎了心嘞。由于敌人太多太猛，时不时还要亲自出手一下，帮忙解个围。纪灵喊你！刚刚被骂得狗血淋头的弟子们忽然平衡了许多，原来就连祭师界逃不过这顿狂喷吗？紧接着他们就听到江掌门的声音突然变得温柔了许多。小韩呐，你别那么心软嘛，人家可是来杀你的，你还舍不得下手？对敌人仁慈就是对自己的残忍。哎，乖啊，对自己好点啊！许多正在战斗中的弟子差点一口血喷出来，这待遇果然不同啊！环顾整个战场，大部分弟子表现得不及格，完全没有发挥出本该属于天命九重和道宫境该有的实力。江城呢，倒也不怎么失望。这些弟子等于是被速成起来的，虽然根基并不薄弱，但从未经历过分魂之上的实战，要是能发挥得好，那就怪了呀。全场仅有2个表现出色的，就是蓝姨和林宁。蓝姨不用说了，从小就独自历练道宫8重的她，能干掉大部分道宫9重。林宁倒是让人意外了，自己的徒弟表现好，一旁的墨尘摸着光滑的下巴，颇为得意。这丫头心境沉静，行事果决，是不可多得的天生善战之人。更何况老朽特意磨练过她的战斗技巧，能有今日之功也算是理所当然的。江城撇撇嘴，这老头还给自己贴金了。莫长老，其他门人也是你的后辈，你可不能忘了呀。位面之子对自己的业绩不太满意呀。墨尘连忙说了：“哎呦，掌门所言极是，老朽会留意的。”这场战斗持续了很久，足足1天1夜，绝大部分宗门被攻打都会有一大批死忠门人死战不退，何况是一个圣地呢？战斗打到最后，通幽圣地有不少门人眼见获胜无望，四散逃离，而飞仙门众弟子的符箓也快用光了。简素涵、舒阳林、龚静这3名天命9重的弟子更是不慎被杀，这已经算是江城和三眼虎暗中控制着全场，用心保护的结果了。否则呀，70多人一开始就会全军覆没，整个秘境都被打烂了，处处废墟，满目疮痍。再看场中弟子，人人浴血负伤，不过眼神和表情却和从前截然不同了。江城很满意，这练兵效果不错啊，做得不错啊，以后再接再厉。众人却高兴不起来，纷纷趴在3名战死的弟子尸体旁嚎啕痛哭。飞仙门人丁稀少，众弟子之间一直相亲相爱，同门之间压根不存在勾心斗角。现在眼见有3名朝夕相处的同门离世，又哪能不伤心呢？三眼虎表情平静，死人他见得多了，倒是毫无感觉。墨尘轻叹了一声：“结吧，
修炼之道布满荆棘，永远都伴随着意外。老朽当年实力低微时结识的朋友早已全都不在世了，这对你们来说也是一种新型的磨练呢。他这呱嗒呱嗒的鸡汤没说完呢，陈哥打断了众人，让别人一起，一边去，先把伤都治好啊，还没到伤心欲绝的时候呢。同门之间能如此在乎他，很欣慰。掌门，全世界数师弟、龚师妹他们再也回不来了。魏淼等第3代弟子眼泪止不住呀，有2名女弟子差点哭晕了过去，幸亏林宁将他们扶住，及时渡入灵力。2代长老们经过了一次灭门，承受能力强了很多，但也还是人人悲泣，无不悲痛。罗远狠狠地抽了自己耳光，林阳叔是他的亲传弟子。掌门，都怪我没能保护好自己的徒弟，我也是恨不得替他去死。这感人的一幕幕让蓝姨都深受感染。他是见惯了修炼界残酷一面的人，也因此现在呢，这同门相亲才让他觉得弥足珍贵。行了行了，眼泪都出了，不知道还以为天塌了呢。谁告诉你们他们回不来了？成哥排开众人走了进去。系统是有复活技能的，尽管他一开始也不希望出现死人，以免浪费大量积分，但真出现这情况，那是无论多少分都要救回来的。他甚至暗暗庆幸今天来了次实战的磨练，否则将来肯定会死更多人的。掌门，你刚说什么？师弟师妹们还能回来吗？眼泪汪汪的众弟子抬头，有点没反应过来。人死了没法复活，即便圣界本体被灭，也一样会生死道消的，这是修炼界的铁律。江城傲然说：“那不然，你们忘了本掌门是仙人了吗？”众弟子一愣，旋即狂喜起来。他们并不知道仙人究竟有多大能力，但一直就有一个观念，那就是仙人无论做到什么，那都是正常的。何况这句话是掌门说出来的。掌门能复活他们，一定能，众门无所不能。太好了！众人喜出望外，纷纷露出了期待的表情，却并没有注意到一旁三眼虎和墨尘那意外不解的眼神。仙人能复活死人吗？墨尘这个老仙人表示，这种事自己闻所未闻。仙界是有一些神奇的术法或者是仙丹能将人从鬼门关拉回来，但那普遍都是有要求的，比如要有全尸，三魂七魄至少要留有一部分，就像他现在至少有几道残魂，这样才有希望。而这3名死去的弟子早就魂飞魄散，尤其林阳叔和恭敬，这2人死的时候已经身首异处，现在就算仙帝降临都没辙了。江城蹲在3人尸体旁，点开系统面板复活技能，对着减速函照了照，上面立即附写一行字：目标减速函，境界天命9重，状态死亡，死亡时间1小时25分，复活所需积分86。我操，这么便宜！江城甚至忍不住重新看了好几遍，仔细数了数那仅有的2位数，没看错，是86，不是86万，更不是86亿。这也太奇怪了呀！给弟子提升资质，提升大境界，动不动都是几千几万甚至几亿，复活居然只要几十，这可是复活呀！让死人变成活人这么大的事，在系统眼里居然这么不值钱吗？难道系统提升资质和境界其实很难很复杂，代价很大吗？而复活对系统来说反而很简单，根本不费吹灰之力吗？他能想到的也只有这个可能了。再扫扫另外2名弟子，林阳叔要129分，恭敬要133分，可能是因为这2人身首异处了，所以要价贵一点。成哥差点仰头大笑啊！都做好为弟子大出血的准备了，结果呢，给了自己一个惊喜。本集第143集，气急败坏的圣者。天大的惊喜呀！他们早知道这样，那刚才自己还费个啥力呢？就算所有弟子都被杀100次，那也用不了多少分啊！复活这个技能也没有冷却时间，每天可以无限次。江城装模作样，先是在掌心凝出了一道灵力光团，在减速函头顶抚了抚，而后闭上眼睛，嘴里默念着根本不存在的咒语。韩阳是个好主播，韩阳录书真好听，韩阳长得真帅，哎呦我的天哪，方方面面的都特别的完美，反正就一顿念呢。其他人都紧张无比呢，那视线随着他的手，心情一上一下，生怕会失败。就连三眼虎和墨尘也都瞪大眼睛，认真无比的注视着。江城创造的神器太多了，他们也不敢常理视之呀。紧接着，他们就看到一道淡绿色的光芒从减速函的脚底一直流到头顶，随后消失了。原本死去的人睁开了眼睛，他不光活了过来，就连原本身上受的伤都一并消失了。看到众人目瞪口呆望着自己，他还懵了呢。大家啊，我不是死了吗？哇！全场欢声雷动，众人纷纷扑了上去，将他抱得都喘不过气来了。简师姐，师傅刚刚都被你吓坏了，太好了太好了，简师姐又活过来了。陈哥倒是没有加入他们的欢呼，他又飞快地把另外2名弟子复活过来。至此呢，飞仙门再次恢复满员了。这里已经是一片欢呼，而陈哥也顺利升华了一次逼格，理所当然地得到了弟子们更多的震惊和崇拜。掌门万岁！太神了，害我白白流了那么多眼泪。掌门你太坏了，你不早说了。是，掌门一定是故意的，仙术太神奇了，不知道我们什么时候能成仙呢？是啊，你复活都能办到。有掌门在，心里永远都有底呀。
在弟子们眼里，江掌门又次展露了仙人手段，但在墨尘眼里，这他娘的完全就是他娘的神迹啊！他恨不得揪着那些弟子的耳朵大声咆哮：谁他娘的告诉你们仙人会复活的呀？啊！就连位面的那些位面之子，他也不曾听说过谁这么随意的就能复活3个人呢。而掌门呢，做到了，他的气运绝对比其他位面之子更高，而且高的不止1点半点。一旁的蓝姨完全怀疑人生了，他无法理解，甚至怀疑这是个幻术。不像其他弟子，好歹经历过资质和大境界提升的场面，而三眼虎呢，他已经缩小了身躯，再次抱住成哥大腿。哥，你真厉害，我都有些崇拜你了呢。他可是很聪明的，这复活他现在是用不上，但难保将来某天会用得上。在修炼界打滚，谁能保证自己一定不会被杀呀？江城会复活的仙术，只要他在身边，就不用担心这种事。这简直就是一把保护伞，居家旅行必备呀！你抱这么紧干啥呀？被他搂着大腿，成哥想和纪凌寒、林宁等妹子多亲近一下都被挡住了，他奋力的踹都踹不开呀！哥，咱俩啥关系？这是表达我对你的崇敬之情啊！哎，免了！哎，再过2年你就恢复自由身了，你爱哪儿去哪儿去啊！再过2年，他都带着弟子飞升仙阶了，也确实用不上妖王当弟子们的保镖了。三眼虎装糊涂，哥，你说笑了，咱俩不是约好了永不分离吗？现在就算赶他走，他都不走了。什么只当3年护送灵兽，虎爷这么慷慨豪迈的妖说过那种话吗？难道不是永久的吗？你别拦着我，我还收战利品呢。哪用哥你亲自动手？哎，我来！三眼虎这才撒开了爪子，屁颠的跑去帮他收拾满地的储物戒和灵宝灵器。对这些人类用的物件，他没有需求，倒也没什么可贪图的。最后一清点，天才地宝留下，法宝、法器、符箓等战备物资留了一部分，其他全部兑换了，积分又增加了3亿，加上之前的积分，现在已经有了9.2亿了。留下那些天才地宝，是因为这些东西多半都是炼丹、炼器、炼符的材料，将来凑齐后能炼出更高级的圣丹圣器。妥了，收拾，回飞仙门了。就在众人回到飞仙门不久，避风圣者也终于得到通幽圣地被灭的消息，倒也不能怪他消息闭塞，而是他本来就在隐秘处闭关。除了掌门旋风尊者，其他人根本联系不着他。而旋风尊者后面被杀时，被江城和三眼虎联手夹击，根本没能力发出求救。避风得知圣地被灭，还因为心神不宁中断修炼，感知了一下，结果就发现那边命牌碎了一大半，高层一扫而空，这可把他惊得心神剧痛，差点走火入魔呀！一身圣洁气势再控制不住，弥漫在方圆10万里的领域一阵紊乱，这片地狱内的生灵顿时遭到了灭顶之灾。青苏，你好狠！你们心部真让我刮目相看呢！他飞速地飞到通幽圣地，一看到废墟，当场差点吐血了呀！避风终归是个心机深沉的人，这种情况下还留有一丝理智。他的神念浮散开来，很快找到了之前因为大战逃散的一些门人，神魂直接攻入，这些修士最后的记忆在他脑海内。原来还有飞仙门。江城啊江城，本圣还没碾死你，你倒是敢还手了。逃啊，一个都别想逃。嘴里说着别想逃，但实际上这时江城等人早都回了飞仙门了，而避风呢也没有立即杀过去。那边毕竟有个妖王坐镇，避风自然不去三眼虎，但他现在想要的是一个不留，哪怕被压制的妖王保命手段也是很多的，何况还有大阵保护，他必须要谋划一下。相比之下，他更忍受不了的是青梭的背叛。没错，在避风看来，江城对付自己理所当然，但新部不久前还答应了合作条件，现在居然也来背刺，这让他越发的怒不可遏，心绪难平。最终呢，他还是先冲进了明心圣地。青梭，滚出来！这一声回荡在整个新部各地，所有族人纷纷闻讯出现。青梭第一个飞了过来，他的面色不太好看，好歹也是入圣9重的族长，虽然平时一忍再忍，但也不能随便的侮辱吧。避风，你什么意思？什么意思？青梭，你很能隐忍呢。我真没看出来，原来你这么深的心计呀！表面装的柔弱，背地里比他娘的谁都狠毒。青梭和其他族老听得直皱眉呀，啥意思？有病吧？你说话夹枪带棒的，好像我们欠你的似的。避风圣者，你有话就明着说好了，不用拐弯抹角。本集第144集，无妄之灾。避风环顾了他们一圈，冷冷说：“到了这步，你们还在装，居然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以为这样攻打我通幽圣地的事情就会被放过去吗？”你说什么？青梭的人一惊，攻打通幽圣地，这与我何干呢？还狡辩！你亲自出手，半门和外界看到的人无数，这怎么可能呢？自己根本就没去呀！圣者，这其中定有误会。攻打你们的只有飞仙门，我们根本没有参与。没错呀，我们当时是言辞拒绝了呀，那完全就是江城一意孤行啊！
为了把自己摘出去，新部众高手也是顾不得许多了，直接把江城这个盟友卖了。只可惜他们不这么说还好，这么一说呢，反而坐实了他们曾经和飞仙门密谋过。果然有你们的份儿，之前怎么答应我的？没和飞仙门划清界限也就罢了，竟然还联手，我通幽圣地覆灭，你们还想置身事外？他这话让青梭等人更加震惊，通幽圣地真的被灭了，就带了那么70来个人败下一头，被规则压制的虎妖王，要破开禁制顶住大阵，还要面对几千倍的敌人，怎么做到的呢？无法想象啊！避风圣者，请你听我们解释，此事是他们所为，你要报仇，大可去找他们呀。避风哪里也听得进去啊！去死吧！圣阶高手终于出手了，霎时间整个明心圣地就像是来到了只有风存在的世界，上不着天下不着地，神魂虚虚荡荡，全无一品。不知多少新部族人失去了对灵力神魂的掌控，也失去了对外界规则的感知，就像是被飓风吹倒的飞虫，毫无抵抗之力。不过好在呀，青梭等人的反应也不慢，他们平时是很软弱，能息事宁人就息事宁人，但别人把刀挥下来，自然不会引颈待死呀。新部5名入圣也不是用来摆着看的。就见青梭扬手一抖，一柄手臂长短的白色锥形法宝飞到半空，迎风就长，道道乳白色光芒四射而下。但凡被照耀到的新部族人，神魂全都重新稳固，而反观同样被照到的避风，却露出一丝痛楚的之色。那痛楚来自内心深处。诛心锥作为上品法宝，直接对敌人内心发起了攻击，即便圣阶也根本找不出合适的防御手段。那风的世界渐渐变得不像先前那般稳固。与此同时，其余的4名新部入圣高手也纷纷出手，圣地内大阵和禁制在这刻彻底发动，整个山谷就像突然活了过来。避风在大阵和诛心锥的联手压迫下，左冲右突，手中长剑挥出一道道毁天灭地般的攻击，轰得这山谷支离破碎，却很难伤到5大入圣，只能杀点来不及藏起来的低境界的族人。明心圣地的战斗力比他一开始预想的还要强，他这个圣阶占不了一丝便宜，甚至心智都在不断的被拔起。这倒不是他这个圣阶巅峰太弱，而是为了做生意，他足足分出了5尊法身前往各大域界。目前这本体的实力被削弱了一大半，这里又是明心圣地主场，他有和诛心锥同阶的炼蛊幡，但因为他不是巫部族人，不会正统巫术，也发挥不出多大威力。1个月内新部必灭族，他最终还是选择了退去。不过呢，这可不代表这事结束了。战斗结束后，望着已经彻底被摧毁的秘境，青梭等人心都滴血了。实在是欺人太甚，避风，你太过分了！他们都那么委曲求全了，结果别人想翻脸就翻脸，想杀就杀。族长，我们现在怎么办呢？此时的新部每个人的表情都很沉痛。青梭深吸了一口气，努力平复了心情。他是族长，必须想办法让剩下的族人活下来。避风下次再来，很可能会召回所有法身，到时候他的实力就不是这样了，而且他肯定会带其他帮手。唉，我们不可能挡得住了。望着已经被毁掉的秘境，他心乱如麻。要不我们去投奔去苍雷域投奔雷部，我们新部与他们关系还行。雷部也是仙夷族9部之一，当年9部分裂后就分别散落在了各地，其中雷部就生活在主修雷电之力的苍雷域。青梭摇头，他们在苍雷域的情况也不容乐观，受到了当地一些势力的排挤，处境不比我们好。那我们去找空玄域找那个战部，我听说他们都把空玄域统一了，那边无人敢不服呀。这个提议让其余的族人都振奋起来。仙夷族9部如今处境最好的就是战部了，战部族人本就天生擅长战斗，而且族内高手如云，不光入圣多达10几位，还有2位圣阶坐镇，配合上品仙宝噬仙枪，实力即便在整个下界万域也是数得上号的。要是投奔他们，避风肯定不敢招惹。青梭再次摇头低叹了，唉，你们我不是忘了，战部对我们其余8部都瞧不上，觉得我们拖后腿，向来不把我们当自己人。那画部了，虽然实力不及战部，但据说他们许多域界都保持着良好的关系。青梭叹了口气，画部所在的清源域离我们千灵域太遥远了，足足相隔了上千个域界。啊，我怕还没有到那里，就被避风带人堵上了。避风交友甚广，在许多域界都有圣洁朋友，这一路很可能是死路，远水解不了近渴。1天之后，江城再次见到了青梭等人，与他们一道的还有新部上万名族人，一个不漏。江掌门，我们来投奔你了，希望你能救救我们。没错，他们最终选择的对象也只有飞仙门了。这里有3眼虎这个妖王坐镇，能灭掉通幽圣地，实力摆在那儿。飞仙门与他们还有着避风这个共同的敌人。江城妖王外加他们新部的5大入圣，坐镇秘境主场，未必不能挡住避风下一轮进攻。而且呢，离得近。再说了，不还有盟友这个名头吗？你们被攻打了？江城看他们的神情和状态，也猜到什么了。不会吧？
他变成青索本意只是为了气一气这个两边摇摆的墙头草盟友，没想到他们真的会被攻打，更没指望过新部会举足来投啊。是的，都是毕风那个贼子。提到这个，青索咬牙切齿，恨得不行啊。第157集，成就仙体。第10条，怎么可能会有第10条武道印记啊？莫尘惊叫了，然而没有人附和他，全场其他人依旧还在那沉迷武道的状态中，未曾醒来。9条武道已经包罗万象，所有门类无所不在，不可能还存在第10条啊！这究竟是什么呢？作为仙人呢，他的认知被震得稀碎。掌门，他希望有人能为他解惑。不过此时江城的状态很玄妙，哪有空搭理他呀？第10条黑色江河彻底成型之后，整个道宫都染上了一层神秘的暗色调。随着时间推移，这条武道渐渐的隐去，似乎回到了道宫深处。但莫尘敢发誓，他绝对看到了那条黑色武道印记，绝对还在，他只是藏了起来，没有人知道它究竟是什么。而直到此时呢，其他人才终于清醒了过来。发生了什么呀？对呀，发生什么了？我怎么感觉好像过了很久很久啊？我的武道境界似乎有了许多感悟。我也是。难道是因为掌门的原因吗？可能是因为掌门的武道境界太高了，以至于我们也从他的道宫中受到了启发吧。莫尘很想告诉他们，确实是因为掌门的原因，但比他们想象的要复杂10000倍。武道境界太高，所以能让其他人得到启发，哪有那么简单呢？就在众人以为一切都结束的时候，天色却渐渐的暗了下来，越来越多的乌云层层叠叠，一重接一重，甚至有一种要垂到地上压塌万物的恐怖感。这天色不正常啊！我怎么感觉好像雷劫一样？又没有人要突破到入圣。话音一落，莫尘面色骤然巨变，快闪开，都离开这里，这就是雷劫，掌门要渡劫了！其他人纷纷惊讶，渡劫？怎么会？掌门这境界也不是道宫9重啊！此时的江城自己也隐隐感觉到有一股危险至极的力量锁定了自己。是我的雷劫，你们快离开！但飞仙门许多弟子不肯离开。不行，这雷劫看起来危险，我要帮掌门扛雷！莫尘差点被气笑了，不是你们傻吗？雷劫只能靠自己，身边人越多，雷劫越猛，你们这是害他！这是修仙的基本常识。听到这儿，众弟子连忙飞离这里。他们并不知道，此时整个下界万域的天色都黑了下来，各大域界不知多少修士走了出来，无论醉体还是圣阶，全都看向了那乌云压城的天空。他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只知道自己的灵魂深处都发出了本能的战栗。不知多少修士跪了下来，匍匐在地，祈求天地放过他们。因为这一幕看起来就像是世界末日来临。远远望着独自飞上高空的江城，莫尘一阵失神。这一声是超过了他所知的任何雷劫呀！即便仙界也不曾见过这么恐怖的波动。然而掌门才道宫境，即便天赋再高，也不可能会引起如此的雷劫。难道是因为那第10条武道吗？那条武道本就不应该存在，也不容于这方世界，所以才引起了天地规则的绞杀吗？这个猜测只在他的脑海内存在的那么一瞬间就被他抛开了，怎么可能？那太离谱了呀！天色彻底暗了下来，如果不用神念，都再也看不到任何的东西。直到那都快垂到山腰的乌云中出现了一道光亮，那亮光越来越剧烈，照亮了唯一孤悬于半空的江上门。一道绵延不知多少里的金色龙形闪电缓缓成型，而这只是个开始。很快又出现了一道火红的龙形闪电，莫尘的震惊就没有停止过呀。直到空中出现了9道巨大的龙形闪电，将应劫之人彻底包围起来之后，他才用一种极其复杂的语调喃喃自语：9天龙劫，道宫境怎么可能会遇到这种灭世大劫？难道这个世界错乱了吗？雷劫是有等阶强弱之分的，道宫晋级入圣时一般也就是玄天雷劫，几道细小的红色闪电差不多也就完事了。当然了呀，那闪电和世俗界的闪电威力截然不同，能让道宫之下的修士神形俱灭，威力非同小可。而以前圣阶飞升时遇到的雷劫普遍是水桶粗的紫霄雷劫，足以将许多根基不够深厚，同时准备不足的圣阶巅峰劈得神魂俱灭。而仙界的仙人到了后期呢，也都需要渡劫，那时候碰到的就是白帝雷劫、万象天劫、八阴天劫、诛心大劫、9天龙劫等灭世劫的天劫。道宫阶段就遇到这种雷劫，那根本不可能撑得过去。而江城呢，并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他只知道自己现在是避无可避，仿佛无论出现在哪儿，雷劫都会如影随形地跟着自己。当那9条巨龙同时降临到他的身上时，他毫无悬念的挂了。紧接着就听到系统的提示音：宿主被杀，正在检测敌人实力，安排复活方案。这一次会给什么呢？难道给自己一个雷劫免疫能力吗？江城有些期待。宿主复活？啥玩意儿？直接就复活了？解决方案呢？那活过来还不得被继续劈死吗？成哥想骂人呢，但紧接着他就发现乌云正在散去，雷劫已经结束了。没错，雷劫的特点就这样，要么成功撑过去，要么直接劈得神形俱灭。那一刻雷劫会因为失去目标自动消散。
当他刚才被劈死之后呢，雷劫就消散，消散的雷劫那就等于是阵亡了。所以系统也不需要给什么解决方案，复活过来就算是战胜了这次雷劫。而他呢，也并不是一点收获没有，因为扛过了那么恐怖的灭世雷劫，他理所当然的获得了雷劫的淬炼效果。哪怕当时只是那么一瞬，他的身体也还是直接从凡胎蜕变成了仙体层次。如果不是灵力境界太低，那他现在都能直接飞升成仙了。毕竟渡劫成仙，为的不就是让凡胎变成仙体吗？可以说呀，他现在已经算是半个仙人。天色重新恢复明亮，墨尘第一个飞了过来。掌门呐，你竟然撑过这道雷劫，这简直颠覆了天道规则呀！紧接着呢，他的眼睛都瞪圆了。仙体，你已是仙人了？一半吧。江城对现在的状态也挺无语的。按理说呀，成就仙体之时，体内灵力也会自动转化为仙元之力，那标志着一个仙人的正式成型。可由于他连入圣都没到，更别提圣阶了，领域也没有成型，灵力境界太低了，所以呢，情况很特殊。现在他体内无论经脉还是气海，也全都被改造成了仙人规格，甚至就连神魂都拥有了仙魂的特征。但他所拥有的力量呢，还是灵力，而不是仙元之力。而神魂也是一样，境界还留在了圣阶初期，明明有仙体，却还用着灵力，这不得不说呀，是一尊奇葩。这时呢，其他弟子也终于赶来了。掌门，你没事啊？太好了！哎呦，吓死我了！还是掌门厉害，这样的雷劫都能挺过去。哦，是啊，刚刚我都吓拿了尿了。这要是换成我，瞬间就会灰飞烟灭，那根本不是我们能挡下来的。本期第158集晋级圣阶。享受了一顿吹捧之后，成哥心满意足的说了：“行了，都修炼去吧。”这次弟子们倒是没有怨声载道。刚刚第10条武道出现时，他们全都得到了解脱的感悟，现在确实需要修炼。众人散去之后，江城又忙着清点之前的抽奖奖励。这次100连玄机图碎片得到22张，这让江城有了种不太好的猜测：这鬼图究竟有多少份碎片呢？要不是每次合成后效果都能够变得更强，他真的要绝望了。而他的传送和隐身技能这次呢，也都提升到了5级，传送距离和隐身时间都得到极大的提升。除了这2个技能之外，炼丹术、炼气术、炼符术也都达到5级了。这已然是能够炼制仙丹、仙气、仙符的级别了。有了这3门手艺，即便没有什么战斗力，成哥在仙界都能成为香饽饽，在哪儿都能轻松的混一碗饭。因为仙界也不是每个仙人都能用上仙气和仙丹，这种大师啊，无论在哪儿都很受欢迎的。剩下的还有真仙级的功法2套，真仙级的武技3套，这些功法和武技他暂时没有提取，至少也要等到入圣或者圣阶的。那时候提取功法武技，直接就是该境界的圆满了。他现在要进入到圣阶也不难，神魂和武道感悟都远远超出，只要丹药足够那就行了。除了这些碰不到摸不着的奖励，剩下的实物奖励也很丰富。圣器一共得了4件，下品法宝3件，最后呢就是25枚仙丹和一些作为材料的天材地宝、仙气碎片。他也不拖延，直接原地打坐，掏出仙丹就用。第1枚仙丹入体之后，天荒不灭体的作用下飞速的转化，汹涌澎湃的仙元之力冲刷着经脉，无边伟力从那颗丹药内部爆发出来。江城并没有什么不适和痛感，只是有点淡淡的遗憾。这些仙元之气进入他的体内后，限于道宫境的境界被迫降阶转化成了灵力。仙元之气本就比灵力高阶，现在分解成灵力，可想而知其中的力量有多么的磅礴呀！仅1颗仙丹，他的境界就一路飙升，从5重到了道宫9重。而后呢，他再次服下1颗，开始凝练领域，朝着入圣进发。整个突破过程相当的顺利，武道境界太高，压根没有瓶颈。天上再次出现雷劫，不过这次是和其他入圣一样的玄天雷劫。那细如发丝的雷劫一道道劈下来，打在他的身上，溅起一坨坨璀璨的火花。不过呢，也仅此而已了。成哥都是仙体了好吗？在以前圣阶飞升的紫霄雷劫度过之后才有仙体，这种玄天雷劫对他实在太低端了。这就像是用这个文营拍去攻击磐石一样，不痛不痒的，压根没感觉呀。倒是弟子们和青梭等人又闻讯赶了出来，生怕出什么大事。看着天上的红云和依旧还在继续往下掉的雷电，众人提心吊胆的。刚刚雷劫才过去，怎么又来了新的呢？等赶到现场，看到掌门的状态，众人彻底无语了。这哥们儿就那么坐在地上继续修炼，眼睛都不睁，完全没有抵抗雷劫的意思。尤其青梭这几个入圣，想起自己当时渡劫时，身上穿满护甲，四周恨不得布满防御符箓和阵法，同时呢还要用法宝抵挡，状态更是要调整到顶峰，不敢有丝毫的分心。结果这位呢也不知道的，还以为他睡着了呢。玄天雷劫就那么稀稀拉拉的持续着，在他的身上走了个过场，最后灰溜溜的偃旗息鼓了，挺尴尬的这事。雷劫一过，道宫升华，化作一方领域，以9条武道为基。与此同时，第10条武道也无声无息地融入到了领域中心，形成的第一时间，领域就开始疯狂的扩张，转眼间到了主峰范围之外，而后继续向着4面8方延伸，一直将10万里秘境都囊括到其中，居然还没有停下来。哦哟啊，这领域不愧是江掌门呢。是啊，我的领域3000里已经算大了。我当初入圣时，领域不过500里而已，
9条仙阶武道，这底蕴无法想象啊！玄龟王默默感知了一会儿，苦笑着摇头。我的圣域都才10万里，掌门这领域太庞大了，一直扩张到外界100万里，江城的领域才终于停止了蔓延。所有人看到这一幕都只是高山仰止啊！墨尘感慨，这入圣领域已经举世无双了呀！他忽然有种奇特的感觉，自己正在见证修仙界新的历史诞生，而青梭却感叹：只可惜，如此之大的领域，他想要进阶也难了。玄龟王瓮声瓮气的赞同：没错啊，领域越大，进阶所需的灵力就越多，否则根本无法维系。100万里的领域，主人想要进阶，要比我的圣域进阶还要困难10倍呀！墨尘这次没反驳他们，因为这是事实。虽然江城感悟境界太高没有瓶颈，但比圣阶进阶还要多10倍的海量灵力积累，却足以让人望而却步了。就算将这段时间缴获的20万枚宝丹全都用上，最多恐怕也只能从入圣1重提升到入圣3、4重了，而后面还有那么多的境界呢。以掌门的滔天气运，这一切将来应该可以迎刃而解吧？何况虚仙界快要开启了，等掌门进了虚仙界，吸收仙元之气修炼，速度就会变快啊！他们的讨论让飞仙门其他弟子很是不解。掌门，不早都是仙人了吗？为什么还要从道宫突破1次呢？就是啊，你们看错了吧？墨尘无语，你们还真信他是仙人呢？确实，掌门拥有一些仙人都难以企及的能力，但他的境界一直都不高，好吗？只是身为随身的老爷爷，他不可能拆台。这时呢，突破到入圣1重的陈哥也睁开了眼。你们想多了，仙丹还有23颗没用呢，那可不是宝丹和圣丹所能比拟的。他唯一遗憾的就是这23颗仙丹中有5颗是神魂类的，用来提升神魂境界。正常情况下，提升神魂境界的丹药要比提升灵力的宝贵好几倍呢。但现在江城最需要的就是灵力，幸亏本掌门当年还留下了最后一点仙丹。说完呢，他装模作样的掏出了一颗南斗玉液仙丹，好像他已经成仙 N 年，这是他曾经的一点收藏而已。这下别说其他人了，墨尘都嗷嗷一下跳了起来。我操，仙丹没听错吧？这可是下界不可能出现的东西啊！这是仙丹吗？绝对没错了，从那颗仙丹上我能感知到极为磅礴的特殊力量。所有人都挤了过来，就像没见过世面的土包子一样，纷纷瞻仰这颗散发着道道流光，仿佛随时可能会破空而去的仙丹。这是仙元之气的气息吗？青梭等人哆嗦着手，很想亲手摸一摸。本集第159集总算修炼完了呀！三眼虎和玄龟王不停地咽着口水，他们是妖王，距离仙阶最近，对那仙元之气的感知也是最为敏锐，直觉告诉他们，这东西对他们有着无与伦比的帮助。反倒是飞仙门那群弟子，因为境界较低，所以感受没那么深。掌门是仙人，拥有仙丹理所当然啊。那是啊，掌门就算拿出仙气，我都不意外啊。当初掌门送我一件4级灵气，我还以为是大出血了呢。墨尘有些凌乱，他仔细感知了一下，这确实是仙丹，毫无花假，而且品质看起来还很不凡，一点残缺都没有。唯一让他有些疑惑的是，就是这丹药不像留了那么久，倒像是刚刚出炉的，这让他越发觉得难以置信。就连仙丹都拿出来了，位面之子的气运似乎也很难解释了呀。没想到一枚仙丹也能装死逼，成哥深深感受到自己和大家的区别了。这逼格升华太快了，已经拉开了鸿沟般的差距呀。将那仙丹扔进嘴里之后，他又开始愉快的升级过程。仙丹的效果那就是不一样，入体之后迅速的转化为汹涌澎湃的灵力，宛如海潮一般连绵不绝，推动着他的境界快速向前迈进。片刻之后，他就达到了入圣2重，而且呢还没有停下，直到入圣3重的关卡一冲而破，这才告一段落。众目睽睽之下，短短几十秒突破2重小境界，简直比突破淬体境还要简单呢。这仙丹真是非同小可，效果太小了。魏苗等人艳羡无比。要是我能现在吃一颗仙丹，我能不能从天命9重直接跳到道宫9重呢？墨尘鄙夷的斜了他一眼，嘿嘿怪笑。你可以试试，如果你没有报铁人王，老九愿从此喊你一声大哥。仙丹的药力就连寻常圣界都无法承受，那根本来不及炼化。这天命境，宝丹就是极限了。圣丹都能冲垮你们的经脉气海。他也不知道江城是什么资质，反正天赋异禀就对了。紧接着呢，他就看到江城又掏出了一把仙丹，10几颗呀！还有，我操，这能升到什么境界啊？没等他们反应过来呢，成哥直接把剩下的17颗增加灵力的仙丹全部放进了嘴里。仙丹入口即化，迅速转化为药力，其他人都来不及阻止，就那么一脸呆滞的看着。疯了！掌门这是自杀呀！一颗仙丹的药力都那么猛，这10几颗，掌门！弟子们全都慌了呀，完犊子了！掌门装逼上头了，一冲动命都不要了。同时服用10几颗仙丹，玄仙都可能会爆啊！
场中唯有兰姨还淡定，来了，你看又来了，反正他以前已经看过一次类似的画面了。这家伙根本不能以常理视之，那吃丹药就跟吃糖豆一样，轻而易举的。江澄身上的气息噌砰砰节节攀升啊，每隔几秒钟就会提升一个小星级，入胜4重、5重、6重、7重，一直到入胜8重才终于停了下来。这也就是他的领域太过庞大了，要是换成普通的入圣境，10几颗仙丹足以堆到圣阶巅峰，就等着飞升成仙了。当然了，前提是武道感悟和神魂境界足够。用完灵力仙丹之后，江澄又把剩下的5颗增加神魂的仙丹也一股脑的服用了。本以为神魂境界会一路飙升，突破圣阶巅峰都不在话下呢，那这毕竟是仙丹嘛啊！哪知道5颗仙丹只是从圣阶初期提升到了圣阶中期，难道自己的神魂很难升吗？他记得之前毕风曾经提过了一嘴什么万古级的神魂之类的啊，是这个原因吗？等他再睁开眼呢，其他人都已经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别人升级都是以万年计算，你这倒好，一会儿功夫快把入圣的过程走到头了。莫成干咳了一声，打破了难言的平静。掌门呐，完事没？江澄起身，遗憾的摊摊手。没办法，虽然我还想继续苦修，但丹药用完了，看来这次只能到此为止了。不过修炼本就需要劳逸结合，不能一味的埋头苦修嘛。是啊，这个掌门说的极是，辛苦了呀。你这和辛苦沾一点边吗？啊，可算是完事了呀，不然还以为你要直接吃仙丹吃到仙人层次呢。哎呀，我这恰好没有修复神魂的仙丹，要不然呢一定给你留着。程哥也不知道这老货正在腹诽自己，要不然肯定不会说这么好听的话。莫尘连忙满脸推笑，掌门有心就好，不急。你看，位面之子多半都是贵人势盲，掌门却能把这事一直惦记着，那足以让他感动了。啊，对了，那个蓝妹子，你的炼骨幡抢回来了，现在物归原主了。避风本体都被干掉了，炼骨幡自然到手了。江澄没来得及细瞧呢。兰姨现在是自己人了，升级都有奖励那种，江澄自然不会小气。何况呢，这东西本来就是乌部的传承法宝，他没打算留着。兰姨喜不自胜，很想说些感谢的话，但想想自己和江澄都算是道侣关系了，你再说谢谢，见外了吧？只能强忍着激动的心情，目不转睛地看着那杆泛着紫色毫光、密布奇诡古文图案的法宝缓缓地从储物间内飞出来。其他人看到炼骨幡，只觉得一阵不舒服，神魂深处都泛着强烈的不适，好像多看一眼就会被种下阴影，哪怕莫尘都不禁暗暗皱眉呀。但兰姨却不同，看到这上品法宝的第一刻开始，他就有了一种鱼儿终于见到大海的水乳交融之感。明明还没到手呢，却让他的境界开始松动，浑身灵力和神魂在这一刻变得无比的活跃，而体内的巫种更是不断呼唤着，与那炼骨幡形成一种奇特的联系。这就是属于他的命中注定。就连一旁心部的青梭等人也不禁露出了既感慨又欣慰的眼神。几百万年来，巫部终于再次得回了他们的传承法宝，只可惜这个曾经也辉煌过的族群却只剩下最后一人了。兰姨的泪水夺眶而出，她伸出雪白的素手向那炼骨幡发出了召唤，然后炼骨幡在半空晃了晃，飞向了江城。所有人都愣住了，程哥也是一脸懵逼，我没召唤呢，我也没炼化呀。这个不关我事啊。这法宝他是真心打算还给兰姨的，虽然自己都还没有上品法宝，但江掌门的心眼格局没那么小。为了表示自己没做手脚，他特意把双手背在了身后。结果呢，炼骨幡飞到他面前，不停地碰他，一会儿蹭蹭他的胸膛，一会儿点点他的额头，最后呢，干脆停在他的肩膀上，不走了。本集第160集，炼骨幡的动静。这让兰姨就尴尬了，心部众高手更是哭笑不得。双完相看啊，上品法宝有灵，懂得择主而栖。现在全场上千人，如果同时伸手向着炼骨幡发出召唤，那他最终只会毫无悬念地选择兰姨，因为他身具巫种，同时还修炼了巫部的秘典。炼骨幡自然而然地会选择他，其他人呢，就算境界再高，实力再强，也引不起他的兴趣，除非像毕风那样相形占有。只是那种情况下，他也只是占据了法宝，无法发挥他真正的威能。也就是说呢，他只得到了他的身体，却得不到他的心。他们相信江城没做手脚，可是炼骨幡为什么选择他而不是兰姨呢？他明明都不是巫部的，也没有修炼过巫术呀。你看过去，喂，哥虽然很帅，对吧？但是哥跟汉阳还差点啊，对不对？你跟着那个漂亮的姐姐更有前途。为了表达诚意，程哥还飞了起来，打算躲开这法宝。结果呢，炼骨幡也跟着，就追着他飞了过去。江城到哪儿，他就跟到哪儿。这一幕，众弟子全都看呆了呀。掌门这魅力有些太过分了吧？就是啊，吸引妹子也就算了，连法宝都沦陷了。莫非那法宝是母的？孟师弟，你也是个人才，深得掌门真传呢。一阵欢声笑语之中，那炼骨幡似乎急眼了，突然自己亮了起来，就连那幡面之上一道道金色古文飘飞而出，在越来越盛的紫芒中盘旋穿梭。看到这一幕的众人都不自觉地闭上眼睛，那股阴影越来越重，重的让他们感受到了性命的威胁。
唯有蓝姨的双眸之中满满的都是惊喜。天灵巫典，那些古文显化之后出现的正是巫部一直缺失的那部分巫术。巫部的巫典分为天地两部，他之前掌握的一直都是地灵巫典，天灵巫典则是一开始就在炼蛊番内，只有族内最天才的修士才有机会从中参悟到一部分的奥妙。这奥妙无法言传，也无法书写成具体的典籍，每个人的感悟也各不相同。因此自从炼蛊番被避风圣者夺去之后，天灵巫典就失传了。避风没有巫种，自然无法从中参悟到任何的奥妙，而巫部也因此一蹶不振。蓝姨出生时，天灵巫典已经失传了数百万年，但现在他还是一眼就认出来了。那些古文有些让他醍醐灌顶，有些则因为太高深晦涩难懂，需要他耗费大量时间才能够参悟得透。只是有一点却让他很不解，巫部故老相传的参悟天灵巫典的场面似乎不是这样的，从来没听说过上古番的天灵巫典会自己活过来并且主动显形的，难道是因为江城吗？当他再次把注意力放到江城身上时，再也忍不住自己的震惊了。神品物种，你竟然拥有神品物种！在炼蛊番的不断激发下，成哥上次抽奖得来的神品物种也终于起了反应了。那物种宛若一颗紫色的小火苗，若隐若现，放若实质。蓝姨简直无法相信这是真的呀！他的仙品物种已经算是巫部不世出的天才了，要不然当年被不与圣地围攻时，前任族长也不会舍命护他一人突围，还将地灵巫典交给他。而眼前的江城竟然拥有他们巫部上千万年都不曾出现过的顶级天赋神品物种。他终于明白炼蛊番为什么选择江城了。神品和仙品之间，他当然会选择更天才的那个，哪怕这个人从没有练过巫术。而江城也不用修炼巫术了，那些金色古文很快就从紫雾之中飞了出来，环绕着他不断的盘旋，最后纷纷进入他的体内，仿佛已经与他融为一体了。他的脑海内出现了许许多多与巫术有关的修炼知识，这些知识很快就在神品物种的催动下与他的境界融为一体，成为了他又一门术法。他看了远处的山天一眼，那山天之上一棵灵树就像是被霜雪覆盖一样，飞快从蓝色变成了灰色，最后又变成了刺目的雪白。而那灵树却并未枯萎，更未死去，依旧长得极其茂盛，生机勃勃。将那炼蛊番拿到手里，他对蓝姨苦笑了一下，我没想到会这样。蓝姨展颜一笑，绝美的容颜上看不到一丝失落。无法，炼蛊番主动降下古文，这是最高程度的认可，在巫部都从来没有发生过呢。他在你手里比在我手里更好。你该不会说的是反话吧？他对炼蛊番的执着和在乎江城非常清楚，那几乎已经算是他内心的一个信仰图腾了。没有。蓝姨笑吟吟的摇摇头，而后很自然的挽住他的臂弯。我从未有哪一刻如现在的这般快乐。他的脑袋枕在那宽阔的肩膀上，江城已经能闻到青丝的幽香，不由得一阵心旷神怡。哇哦，这是什么情况？因为哥得到了这法宝的认可，妹子你就投怀送抱了吗？感受着怀中育人的温度，成哥必须承认自己有些心猿意马了。不过很快他就进入了深层次的哲学论题思考之中。他喜欢的是自己这个人，还是喜欢法宝，连带的把自己当成了附赠品呢？哎，不管了，反正漂亮就完事了呗。全场一片寂静，所有人都默默看着相拥的两人，一个帅出天机，一个美的不似凡人。此情完全就是一对令人不忍打扰的璧人才怪呢。纪凌寒和林宁等女弟子全都感受到浓重的威胁，蓝姨段位太高了呀，看出掌门不善拒绝，直接用强啊！不声不响抢了先呢，太过分了呀！这里好像并不冷啊。对啊，抱着取暖大可不必。我还有很多修炼问题等着问掌门呢。飞仙门的女弟子们纷纷开口，于是呢，两人分开。江城狠狠瞪了他们一眼：“你们能不能有点眼线啊？会不会看气氛呢？”青梭率先带着新部众人走了出来。恭喜江掌门成为炼蛊番的主人，从今往后巫部又能传承下去了。有江掌门在，巫部迟早会发展的比我们新部还要壮大。他们是诚心恭喜的，但江城听着却不对劲啊！你们说什么呢？我什么时候成为巫部的人了？蓝姨笑吟吟的为他解释，在我们巫部掌握炼蛊番的人就是族长，所以从现在开始你就是我们一族新的族长了。蓝姨拜见族长。他盈盈下拜，差点把成哥给拜晕了呀！什么玩意儿啊？自己莫名其妙的成为了巫部的族长，那不行，那可不能答应啊，对不对？一个小小的飞仙门，他都是甩手掌柜的风格，俗务全都丢给了纪凌寒、罗元等人，那可想而知他是多讨厌麻烦呢啊！本第161集，你就是族长了。巫部作为仙夷族9部之一，传承了那么多年，鬼知道有什么使命和目标，比如什么带领族群走向繁荣之类的。那我还是把这炼蛊番还给你吧。他大方得很，只是明明对炼蛊番极为在意的蓝姨，这次却避了开来，根本就不接。你是炼蛊番自己选定的主人，我可不敢违背天意。青梭等人也跟着附和。对啊，江掌门，
天意不可违，上天注定你就是巫部的族长。哎，什么天意，这就是个意外。不是意外，兰姨现在心情非常的好。我族这千万年来也不是不存在意外散落在外的族人，你很可能就是其中某个族人的后裔，要不然你怎么会有神品物种？而且你我还在茫茫人海恰好邂逅，这一定是上天指引的。江城差点被他搞崩溃了呀！妹子，你要不要这么迷信呢？啊，咱们虽然是修仙之人，但是咱们也得相信科学呀。我的神品物种那是抽奖抽来的，跟巫部没有一毛钱关系。似乎是看出了他的顾虑，兰姨又说了：“族长，其实你也不用担心，现在巫部就我们2个人，也没有任何俗物会影响你修炼。”这倒是让陈哥稍微接受了一点。仔细想想也是，就2个人的族群能有什么屁事？不过妹子，你这称呼改的也太快了吧？我再考虑考虑吧。哎呀，别考虑了，我还等着族长你教我天灵巫典里的巫术呢。江城顿时又要吐血了，他连飞仙门的弟子都没有指点过呢，还要他教什么巫术？你还是自己拿着炼骨幡慢慢参悟吧。说完呢，也不管他愿不愿意，就把炼骨幡先塞给了他了。之后的2天，兰姨便隔三差五的往江城的房里面跑，一方面是为了向他请教炼骨幡天巫灵典的一些难题，毕竟江城得到了炼骨幡的认可，直接把这一部分修炼满级了。另一方面呢，则是要他跟自己学地灵巫典。地灵巫典是以典籍形式存在的，兰姨之前学的那个就是，里面同样着许多博大精深的巫术，令得当年不与圣地觊觎无比。这可惜，那成哥是会修炼的人吗？至今他会的5技秘术功法就没有一门是从典籍上学来的，要么直接复制，要么直接从系统提取激活，然后满级。辛苦修炼参悟，那简直就是要他的命啊！我看算了吧，我觉得我现在的武技够用了。不行，兰姨的俏脸一板，你可是族长，怎么能不学地灵巫典呢？我没想当族长啊，是你让我当族长啊，我也没说要自行车啊，那还不是你霸王硬上弓啊？哥半推半就的，就只能先默认了吗？好，那个我想起来了，宗门还有大事没处理。他一拍脑袋，向着门外疾步的行去。你能有什么大事？兰姨直接堵住了门，和他相处有一段时间了，就没见他过问过宗门事务一次。先把地灵巫典修炼起来，才是头等大事。到底你是族长还是我是族长啊？为什么感觉我这个族长一点自由都没有了呢？江掌门脑袋瓜子飞速的运转，还真的想起了名正言顺的借口。那个我要招新呢。对，没错。我们飞仙门现在成了千灵域的第一宗门，那这么点人没有牌面，必须要招新人了呀。兰姨一看就知道这是临时想出的借口，不禁白了他一眼。不过呢，还真的不能不放行了，毕竟这里是飞仙门。江城这才如蒙大赦，匆匆的赶到主峰大殿，将众弟子全都召唤过来。掌门，你可算出现了！我还以为你这2天坐牢了呢，都不出来玩耍了。纪灵寒也关切的问了。兰姨没对你怎么样吧？印小雪就直接多了，单刀直入。对啊，掌门，你没有失身吧？成哥心道，我倒是想啊，那兰姨多美呀，那颜值恐怕仙界的仙女都没几个能比得上她的。作为一个身心正常的男人，那说不动心扯犊子呢。只是这妹子最近满脑子都是巫术，完全没那个意思呀。行了，别说那些有的没了啊。这次找你们来啊，是想要招收新人了。众弟子面面相觑，这是不是太快了呀？距离上次招新才不到1年呢。怎么的，不愿意啊？罗眼笑了。当然不会啊，我们很愿意啊，求之不得呢。飞仙门人丁太稀少了，冷冷清清的。虽然最近因为新部到来人多了一些，但终归不是同门，更何况平时隔得远，很少碰到。掌门，魏淼问了，这次招收的新人是第4代弟子吗？江城点头，这一小子顿时兴奋了。我真没想到，我入门这么点时间，我就成别人师傅了。那其他3代弟子都乐了。没错，突然有些期待了呢。告诉你们，这次资质最优秀的弟子必须归我舒阳林。点儿下去了，最优秀的当然要归林宁师姐。哎呀，总算有徒弟可以作伴了呀！看到弟子们这么热心，江掌门暗叹自己早就该招人了呀，多点人多点积分呢。单太也笑嘻嘻跑了过来。掌门，这次要求什么级别呢？秦昌傲然说了，现在我们是千灵域最强宗门了，那资质要求自然要提高啊。没错，至少要各大圣地的圣子圣女级别的。江城撇撇嘴，就你们好意思吗？要不是本掌门给你们提升了2个资质，就你们中也就林宁、纪灵寒能过了圣子那档天赋吧。这次招人呢，不限资质。全场一惊，就连向来最贴心的纪灵寒也感觉到不解了。不限资质的话，那我们用什么标准收人啊？罗元也说了，如果不限资质，那到时候飞仙门就要被挤满了呀。江城摆手，不光资质不限出身和修为也全都不限，无论淬体还是入圣，全都可以报名嘛。入圣那就是说这个层次的高手肯定都有宗门了。
他之所以不限资质，并不是资质不重要，而是因为他能提升资质啊。即便是个废柴，给他几天时间摸摸脑瓜子，也迟早会变成3等甚至2等天赋的。前提是什么呀？有积分。提升到3等之前，积分用不了多少。对现在手握10几亿分的江城来说，九牛一毛，撒撒嘴了。这世上唯一一个可以忽略资质条件的宗门，也就只有他的飞仙门了。墨尘之前为他讲解仙界情况时说过，下界飞升上去的武者往往都能干出一番大事，就是因为下界飞升者除了资质之外，悟性、心性、意志、谋略、手腕、运气还有气运等方面，那多半也都是出类拔萃的。而现在呢，江城就是要挑选这么一批佼佼者。圣阶的飞升者都是一方御阶的首脑的，他肯定收不到，所以呢，他只能收一批具备类似前置但限于根骨资质实力还远远不够的底层修士。资质他可以帮忙提升，其他条件那就需要看个人的了。本期第162集，规模空前的招新。那我们这次招多少人？1000。玄机图这次又合成了22个碎片之后呢，已经能容纳1245人了，而时间流速也达到了8100倍。不出意外，飞仙门所有弟子都能被这张图直接带进虚仙界。一旦他能集结起一批悟性超群、心性坚韧不拔、意志强韧、手腕谋略出众的人杰，再将他们的资质提升上去，那可比去了仙界再招人要划算的多嘞。这几天呢，千灵域上下也都在热议着飞仙门呢。原本都以为飞仙门被围攻，在劫难逃了，哪知道最后避风圣者被杀，妖王臣服，7大圣地全部都成为了附庸。这个结局让无数人震惊了好几天都缓不过来呀。飞仙门如今已经是当之无愧的千灵域第一巨头了，而江城的大名也被一遍一遍的念叨着。江掌门，你都称霸千灵域了，这可是无与伦比的大喜事啊！该办一场大典庆祝庆祝了吧？这段时间呢，当的脖子都酸了，头都白了呀，大伙呀，就等你一声令下，然后巴巴的赶去赴宴。他们没等到飞仙门庆祝大典的同时，倒是等到了另一个更加重磅的消息：飞仙门招收新弟子，不限修为，不限出身，不限资质，可以说呀，淬体境都能报名去。不过呢，最后招收的名额只有1000人。所有人在听到这个消息后，都严重怀疑这是假的。以前9大圣地招人对根骨资质的要求是极为严苛的，飞仙门是那些圣地还要牛逼的势力，招人不看修为资质，这怎么可能呢？然而呢，这个消息是一层层发布下来。在江城的命令之下，千灵域各大圣地、下辖各大宗门、皇朝都向所属地界传递了这个消息。此次考核第一轮是初选，无需前往飞仙门，因为千灵域太大了，要换成一个淬体境修士，只怕一辈子也走不到头。江城亲自用系统工具分分钟做出了1000套考核阵盘，反正这种阵盘级别也不高，1000套也就几万分材料而已。将阵盘交给了麾下弟子和新部众高手，再由他们带着阵盘前往千灵域的四面八方。每套阵盘分为5类，分别考核悟性、智慧、心智、意志、运气。别看运气这玩意儿不靠谱，在修仙界却往往代表着一个人的气运。每座大阵每次可以同时进入1000人，1000处考核点，每地成绩前100名者通过初选。这一共10万人会被带到飞仙门参加最终考核，决定出最后的1000名弟子。凡参加考核者，各地宗门皇朝不得阻挠，必须全力配合。消息被确认之后呢，整个千灵域无论是修炼界还是世俗界都炸开了锅嘞，无数人奔走相告，无数人摩拳擦掌，无数人向着考核点聚集过来，盛况空前，可谓完全称得上是一场人口大迁徙啊！江城还是低估了自己的知名度以及飞仙门如今的招牌响亮程度。这1000处考核点，每处都有上亿修士前来报名。为了维持秩序，不得不从当地皇朝宗门调派人手前来维持秩序。这也就是修士，换成普通人的世界，只怕闹出多场饥荒、外带踩踏的巨大灾祸了。轰轰烈烈的飞仙门招新活动就这么开始了。身处秘境内的江掌门望着各处传影灵气上传回的人山人海的画面，不禁擦汗。哎呀，自己是不是闹大了呀？大家都想他再次开宴会的呼声，他这2天呢也听到了。现在看看，还是算了，这哪开得起啊？东兰皇朝平海州定曲城，此时已是摩肩接踵，人潮汹涌，这里成了飞仙门招新的一处考核点。附近许多修士都在这2天纷纷赶来，15岁的段和便是其中之一。他不会飞，只能低垂着脑袋，随着拥挤的人群一点点的往前挪动，很不起眼，一直挤到前方一座大殿外报了名，秩序才逐渐的变得井然了。大阵一次能进1000人，看起来很快，不过相对于这海量的人数还是太少了呀。哪怕江城之后又加紧赶制了数万的阵盘，许多人还是要等好几天才能轮得上。段和的考核时间是3天后，但他没像其他人一样先离开，而是看向前方一群意气风发、有说有笑的青年，尤其是那道身着白衣的身影，那是白玉阳，曾经的定曲城第一天才，如今的地元宗内门弟子，也是他今天的真正目标。几年前，2人都还在定曲城太玄武院求学呢。整个千灵域用太玄命名的武院没有1000也有800，这种武院一般都是启蒙性质的，学生年龄还小，多半只有淬体3、5重。3年修业期一满，有天赋的会各投宗门，没什么天赋的则会选择其他的营生。12岁那年，白玉阳也是宁脉9重，而段和也达到了宁脉8重，并列为武院双星。
尤为难能可贵的是，两人并未因为这种竞争关系而结怨，反而兄弟相称，同吃同住，亲密无间。两人曾相约结业后一起前往附近的赤霞派参加考核，继续做同门师兄弟。但这个计划呢，最终却被地元宗打乱了。那天呢，有2名地元宗分魂仙师来附近办事，住在了太玄武院。得知这2个少年天才之名，2位长老来了兴趣，探查了2人的根骨，颇为满意，当场抛出了一个无需入门考核便可直接加入地元宗的名额。地元宗是个有灵台境修士坐镇的宗门，要比赤霞派厉害得多。2人从未想过能加入那等宗门，自是欣喜若狂。但2位仙师话锋一转，说名额只有1个。事件最终落入了俗套的比斗环节，2人打一场，胜者直接成为地元宗的门人，败者只能另寻其他的机会了。既然都看中了，到了难以取舍的地步，何不2个都收？为何偏要故意把名额定为1个，逼着我们打一场呢？我看他们就是要找一个乐子，拿我们当猴耍。这种地方不如也罢。回去准备的时候，段河曾一针见血地对白玉阳说出了心里所想。既然地元宗门看中我们，那其他宗门也未尝没有机会啊。但白玉阳却劝服了他，就算他们是拿我们当猴耍，我们也只能卖力耍给他们看，博了他们的兴致，激怒了他们，谁也不知道后面会发生什么。于是呢，这场比斗终于还是进行了。众目睽睽之下，境界低了一筹的段河出乎所有人意料，轻松击败了白玉阳。当长剑停在对方脖颈前1尺时，全场震惊。大剑师，此子如此年幼就成了大剑师，难得呀！2位长老颇为惊讶，武院的老师们更是难以置信。本集第163集，断河。无论刀术还是剑术，都是有境界之分的。在学会御剑之前，手握兵器近身作战是常态，融会贯通则为剑者，运转如意随心所欲则为剑师，而能够将自身意志化为剑士者则为大剑师。境界高出一层，越级挑战便如吃饭喝水那么简单。白玉阳天才横溢，1年前成为剑师，已经和武院的老师同级了，而段河的大剑师之境却是连许多引气境修士都尚未达到。他在剑道上有着极为突出的天赋，只是天性不显露锋芒而已。但就在他撤剑转身那一刻，一柄长剑从后腰刺入他的气海，将他的气海搅得粉碎。你藏得真深呢，憋了那么久，就是为了今天踩我吧？白玉阳在刺出这剑时，愤恨扭曲的表情让人无比陌生。之后的处理结果让人意外，却又很现实。段河气海被废，一身宁脉修为消散，只剩下那堪比淬体巅峰实力的身躯，此生算是没有了修炼的希望，他没有价值了。而白玉阳还完好，天赋依旧出众，哪怕做出了这种事，也还是被招进了地元宗。噩梦并没有结束，先是带着白玉阳离开之后，白家为了抹除后患，派人袭击了段河所在的那座小山村。他拼死逃了出去，之后的3年一直都在仇杀中度过。尽管实力只相当于淬体巅峰的体修，但剑术境界还在。前段时间他甚至暗杀了1名白家引气境的长老。而另一边，3年过去，白玉阳成了地元宗内门弟子，修为更是达到了巨元境。淬体对巨元，双方的差距如同云泥，根本都没有放在一起比较的资格。但巨元境被刺中要害后，不也会死吗？前提是能破防。剑术已经超越大剑师境界的段河有把握破防。身为本地人的骄傲，白玉阳在今天的场合并不是很惹眼。毕竟这次考核就连灵台天命修士都屡见不鲜。他现在正和几位师兄弟攀谈，大家都是地元宗的弟子，宗门弟子本不可改头他拍。不过呢，飞仙门的机会摆在那儿，忠诚算什么呀？当脖颈后传来剧痛时，踌躇满志的他还不清楚发生了什么，事前根本没有一丝一毫灵力波动。直到触及皮肤的那一瞬，他整个人仿佛突然掉进了冰窟里。他亲眼看到透着鲜血的匕首尖贯穿出来，浑身的力气如同泄气的皮球一样无可挽回的散去。白玉阳艰难地扭头看去，段河早已撞开人群，朝着那报名点狂奔了。杀人啦！是他，竟然在这杀人！不光是白玉阳的一些师兄弟，就连负责维持秩序的平海州第一大宗段海殿也被惊动了。这可是飞仙门交代下来的大事，不可出了差池。几名天命长老祭出神斧，直取人群中的段河，但在出手前那一刻，他们却不得不停下来。段河染血的右手高举着一个号牌：“我已经报名了，飞仙门有令，凡报名应试者，任何宗门不得阻挠破坏。”他冷静的不像一个刚刚大仇得报的15岁的少年，就连退路都提前考虑好了。几名段海殿长老有些恼火，白玉阳何尝不是报名应试者呢？尽管不认识，但在他们的眼皮底下被杀，这是打了他们的脸呢。其中一名长老冷冷说：“你最好祈祷自己能被选上，否则考核一结束，你这护身符就无效了。”段河对进入飞仙门其实没抱什么希望，尽管那里不限资质，但气海被毁，未免差得过分了。不过呢，这已经是他唯一活命的机会了。这3天，他一直就留在报名点附近，因为这就是最安全的地方，哪怕白家家主再恨，也不敢在这里动弹。3天时间，他见到了无数被淘汰的修士离开，包括许多天命和灵台修士也无缘入选。这场考核的严苛程度超出想象，而今天呢，终于轮到他了。进入大阵之前，白家家主带着仇恨的冷笑依旧历历在目。
大阵第一关，段和没看到一同进去的另外999人，也没看到想象中刀山火海地狱考验。出现在眼前的是一座军帐，迎面跑来一名身着轻甲的年轻士兵。段将军，右路军中了敌人埋伏，岌岌可危，施将军派人来求救。1. 立刻前去救援。2. 施将军与自己向来不睦不救。3. 前去营救，但故意拖延时间。望着眼前的3个选项，段和有些呆滞。这是众谋员让自己带兵打仗吗？可自己不会军阵之道啊，这下完蛋，考核肯定通不过呀。他随手选了1，立刻前去营救。毕竟对背景情况一无所知，不知道那所谓的不睦是什么情况，也不知道拖延时间上级会什么反应，更不知道见死不救的话，下一刻被围攻的会不会就是自己这边。画面一转，也没用指挥战争的细节，直接显示成功解围。随后那位施将军出现，很快又出现了新的选项。就这样，他渐渐适应了这个将军的角色。之后有时会遇到敌军突袭，有时呢会被上级刁难，有时麾下会出现状况，有时监军太监会掣肘，有时朝臣会攻击，有时皇帝会下达昏聩的旨意。一系列的选项让他起起落落，时而风光，时而落寞。而最后内战，他最终还是输了。画面中断，段和有些失落，这结果一定是失败被淘汰了吧？但紧接着大阵内就出现了一道幻影，和他目前的实力类似，淬体9重巅峰。考验还没有结束，幻影袭来，他随手一剑就击灭，然后敌人变成2名，他不得不继续战斗，一直打到第95道幻影，他才终于倒了下去。而后阵法再变，这次出现在他面前的是一道道莫名其妙的问题。回答完这些问题，不知道答案对错的问题后呢，他又身处新的试炼中。当段和被大阵传送出来时，时间并没有过太久，其他999名与他一起进入大阵的报名者已经早就出来了，他是最后一个。一名面容英俊的年轻男子在2名老者的簇拥下，满面笑容地走了出来。刚刚出来的999人全都一脸崇拜和惊喜地看了过去。罗远长老，对，他就是飞仙门罗远长老。他身边陪着那2个是断海殿的殿主和太上长老。天哪，他出现了，莫非我们这有人通过了出世吗？我听说啊，通过的人只会被接引进殿内，罗长老不会亲自出营啊。每个人都怀着无尽的期待，直到罗远走到一人面前。段和，恭喜你通过了初试，5项考核成绩全部甲等。掌门有言在先，5项全甲者可不经4轮考核，直接被招入本门，成为本门正式弟子。你可愿加入本门呢？本集第164集，可愿拜我为师。全场一片沸腾，就连那2名长老都瞪大了眼睛，一脸的不可思议，居然能直接被招入。据说其他考核点都没出现过这种事呢。此人是何方神圣啊？哎，我记得他前几天还在外面杀了人呢。我也听说了，此人据说气海被废，根本不能修炼了。这不是废人吗？怎么可能5项甲等呢？阵法出错了吧？就连段和本人都有些怀疑是不是搞错了。那大阵内的每一关自己好像都失败了，怎么还全都是甲等呢？这究竟怎么评分的呢？不过呢，他的心智极为强大，哪怕再不可能的事情也能迅速冷静下来。我愿意。他当然愿意。作为一个曾经的天才修士，他对千灵域最顶尖的宗门也无法拒绝。好，卢远大笑，拍拍他的肩膀，又一脸促狭。是不是很意外？明明你的气海都被废了呀。原来他看出来了吗？段和老老实实点头。别说其他人呢，他自己也极度好奇。如果不是为了在这个机会下刺杀白玉阳，他甚至不会来报名的，怎么看都不可能成功的。你若答应拜我为师，我就告诉你。卢远其实也不知道这考核的真正目的，更没有看出段和究竟优秀在哪儿。不过掌门行事向来高深莫测，能在他的考核下成为目前唯一一个破格提前招入的，可想而知有多难得呀。这极有可能就是下一个林宁啊。原本段和会成为第4代弟子的，不过谁让自己运气好提前碰上了呢？那不好意思了，哥截胡了。拜见师傅。被狂喜包围的段和一点不拖泥带水，直接行了拜师大礼。好徒儿。罗远大悦，而后抓着手就带他回了后殿了，留下了一地羡慕的眼红的修士。段和被提前招入的消息很快就引爆了外面，一时间别说是定居城内，就连整个东兰皇朝都传遍了。罗远并没有刻意去动白家，但东兰皇朝和断海殿反应的很快。段和已经成了飞仙门弟子了，那白家和当年招人的2名地元宗长老就没有必要存在了。几天之后，平海州周边的考核结束，段和与另外99名通过初试的修士一同踏上了传送阵。此时各地初试考核都已经结束了，10万修士齐聚飞仙门，其中仅有4人达到了5项全甲，被提前收为弟子。外面正在进行着第2轮考核，角逐剩下的996个名额，而段和和另外3人被带进了秘境主峰大殿。在这里，他们见到了亲爱的江掌门。还没等到掌门发话呢，旁边一众门人就提前发炮了。罗师叔啊，你这样不合规矩了吧？就是啊，说好了这批弟子当我们徒弟，你怎么能提前收徒呢？你这样搞，他们不是和我们3代平辈了吗？段和的气海被毁，在这些人眼中那就不叫事。能从千灵域亿万修士中脱颖而出，通过掌门的考核，他们很清楚意义。这个人绝对是瑰宝，那值得抢啊！罗远撇嘴，魏淼、舒阳林，
你们几个是要造反吗？反正人我都收了，木已成舟，你们爱怎么着怎么着。何况印师妹不也收了一个吗？博远，你自己的事，扯我下水干什么？印师妹，现在可是要统一战线，咱自己人别内讧啊！段河看着这一幕，有些接受不过来了。什么情况？掌门在场，其他人居然敢擅自开口，3代门人敢这样对2代长老说话，而且还当着掌门的面互相攻击，这就算是在太玄武院也不可能发生啊！但他意想中掌门发怒的情形并没有出现，上方的江城正忙着看着4人的资料呢，武将全部甲等，那意味着这4人心性、意志、悟性等各方面全都是亿万人中顶尖的，太难得了。这4人，一个曾经的天才气海被废，一个家道中落被悔婚，一个被同门诬陷逐出宗门，还有一个资质极差，但刀枪棍棒、琴棋书画、医卜星象、丹气符阵样样精通，堪称全职大师。嚯，这他娘的4个拿到了标准主角模板的人物呀！就算没有自己，他们只要遇到其他机缘，那也能一飞冲天。还好，嘿嘿，现在都被收进了飞仙门，成了自己人了呀！行了，段河和苗叶啊，既然已经被罗远和印小雪提前收为弟子了，也算天意。多谢掌门。罗远和印小雪相互看了一眼，彼此都能看到对方的窃喜，这一次算是运气好钻了空子呀。徐子川和奕晨，你2人尚未拜师，今后也按3代弟子算。至于师傅，你们便拜墨尘长老为师好了。墨尘资格虽老，但在飞仙门也是2代长老身份。莫长老，没问题吧？一旁的墨尘笑得嘴都合不拢了。店内除了成哥，就他最清楚这4人的价值。这带上仙界，过上个1年，没准就是4个未来的仙王仙帝呀！老朽求之不得呀！带着徐子川和奕晨回到这2名3代弟子的脸都绿了呀！他娘的，早知道也学罗师叔提前收徒了呀！话音一落，4人齐齐跪地拜谢掌门。系统提示音响起，这4人都经过了系统认证，成了真正的自己人了。虽然实力资质不高，分很少，但忠诚度方面暂时不用担心。江城大岳亲自上前搀扶，这一下把那4人感动的是稀里哗啦的。他如今的身份毫不夸张地说，在千灵域已经算是神人了。段河虽从未进过宗门，但总归听过那些宗门的规矩。一般弟子拜入宗门，也就入门第1天能远远的见到掌门一面，之后除非大典，否则根本就是神龙见首不见尾。就算真传弟子，得到掌门看中，也不会有直接接触的机会。段河明白，身份、实力、地位、阶位的差距，有时候需要一些表面形式来区分，故意拉开距离，更容易产生崇拜感。而现在呢，江城这样一位活在传说中的人物，却如此的亲切，这让他感到受宠若惊啊！你便是段河吧？气海被废，这段时日无法修炼。哎呀，这怎么办呢？掌门的语气和蔼中透着轻松，就像是前辈的调侃。早已经经历的够多的段河心头一热，却又莫名的有些自惭形秽。是我，他的话才刚说完，头顶就被抚了抚，随后呢，他的气海就恢复了。不光被修复，他甚至发现自己吸收转化灵气的速度比从前还要快了许多。迎着他那震惊、狂喜、感激、疑惑、各种色彩杂交的眼神，成哥得意的翘了翘嘴角。没什么，本掌门用仙术帮你恢复了气海，顺便帮你提升了1级资质。段河原本是5等资质，现在被他提升到4等了。本集第165集，4个拿到了主角剧本的。别说段河呀，旁边3名新人也直接怀疑人生了。什么仙术修复气海这么容易吗？而且还能提升资质？这一刻，他们终于明白为什么飞仙门招人不看资质嘞。想到自己将来也有可能被提升资质，他们激动的浑身都在发抖。段河扑通一声再次跪了下来，他泪如滂沱。这3年来，他承受了太多太多了，现在苦难和梦魇终于全部都结束了。掌门，他很想说点什么，却早已哭得不能自己了。店内众人没有再嬉笑，罗远上前把他扶了起来。徒儿，今后把这里当成自己的家就行了，这里的人和外面的人不一样。段河含着眼泪用力的点点头，他的心已经彻底归了飞仙门了，再也不会转移了。成哥又看向另外3名新人，这仙术消耗太大，每天呢我只能使用1次，你们3人要几天后才可以了。3人原本还觉得只是可能，现在听掌门亲口这么说了，那高兴都来不及呢，哪会失望？多谢掌门，实在惭愧，都怪我资质不好，让掌门费心了。江掌门微微一笑，不愧为考核5项全满的人呢，就连情商都全都在线，说话的是相当的动听啊。既然你们4个已经入门了，本掌门便给你们一些见面礼。说出见面礼3个字，无论2代还是3代弟子全都露出了艳羡之色。掌门出品，每次都是精品的。接过了戒指，段河还一脸茫然，他现在修为都没恢复到凝脉境，而储戒不到引气境根本打不开。旁边众人急得不行，罗远还笑说：乖徒儿，不如让为师帮你看看掌门给你准备了什么惊喜啊。
段和自然不会拒绝，紧接着就看到接过戒指的师傅表情精彩无比。掌门，你这也太大方了吧？他现在是这点修为啊，你居然就送了一件宝器，2件9件灵器，还有100万上品灵石，100瓶9品灵丹，我的天，还有宝符！这见面礼一公开，全场都炸了。掌门，你这也太偏激了吧！这新人待遇直接赶超我们了。哎呀，眼红了，妈呀，心碎了，伤过的心就像玻璃碎片。他们上次领到的战备物资也就这个水平，而段和本人则是差点晕了过去。对了见面礼他是很期待，但是和以前魏苗等人一样，以为入门最多能有个3阶4阶的灵气那就很惊喜了。从前在太玄武院时，他用的还只是1阶灵剑，9阶灵气是什么概念他都无法想象啊，何况还有传说中的宝器。东兰皇朝的皇帝好像用的都还只是9阶灵气，自己这才入门第1天就已经有了比他更好的了吗？100万上品灵石，他以前用的只是下品灵石，还得省着用呢。至于灵丹呢，他在太玄武院3年只得到过3枚1品的，当时如获至宝，而现在直接给了100瓶9品。要不是这4人心智坚韧，换成其他人呢，恐怕当场嘎抽过去。不过呢，他们4个也没好到哪儿去，在明白戒指内的物品的价值之后，都已经没法管理好自己的脸部表情了。哎，多谢掌门，掌门大恩，此生难忘。来世结草衔环，也要报答掌门。江城摆摆手，也就这4个人，外面剩下那批人当然不会再有这么厚重的见面礼了。这4人太特殊，极有可能都是拿到主角剧本的，给主角非同寻常的待遇，那不是理所应当的吗？何况迟早要进入玄机图修炼，到时候资源用得很快。你们的经脉目前还承受不了9品灵丹，你们这3个师傅呀，以后要多照看一些。墨尘、罗远、印小雪连忙应了下来。之后的3天呢，江晨分别给苗叶、徐子川、奕晨3人提升了1次资质，而外面的第2轮考核也结束了。996名入选修士被接入秘境，拜见掌门时，有45人没有响起系统提示音，被江掌门无情地赶了出去。入门时还不是自己人，倒也不代表将来不会灰心。不过呢，成哥可没那个耐心呢。加上段和这4人，这次招新最终招到了955名新弟子。这批人全部拜师之后，江掌门就进入了忙碌阶段，每天提升1名弟子的资质。这些弟子都便宜得很，有的人资质甚至只有7等和8等，第一次提升居然只要1分就行了。除了提升资质呢，江城还要忙另外一件事，炼丹。飞仙门在8阶灵脉的笼罩下，漫山遍野都是灵草、灵根、灵药，这些都是炼丹的材料。再加上从9大圣地得来的各种天材地宝以及抽奖得来的，他现在也确实需要炼丹了。毕竟许多灵草灵药是不能直接服用的，掌门还会炼丹吗？飞仙门的2、3代弟子们表示第一次听说呀。以前在飞仙山时，我记得掌门说过自己炼丹没有抢来的快。不会吧？这掌门还说过这种话呢？秦师叔，你不会是在诋毁掌门吧？我可是掌门最忠诚的门人，你这话我是要报上去的。靠，算你狠啊！难道你们见过掌门炼丹吗？没有啊，听都没听说过。那他为什么突然宣布要长期炼丹了呢？对呀，以掌门的性子，炼丹那么枯燥的事情，他不可能耐得住呀。难道另有原因吗？我听说掌门很抗拒修炼巫术，会不会是用这个当借口躲那蓝姨姑娘呢？还蓝姨姑娘呢？她迟早要成为掌门夫人，比咱们的高一辈。哎，刘师姐，你什么时候来的？哎，师姐你打我干什么呀？不管弟子们信不信，反正江城确实是住进了天丹峰，这是从前不语圣地的炼丹场所。同时呢，他还下发了命令，让大家尽快收集各峰的灵草灵药送到天丹峰来。这让大家觉得可疑呀。由于灵脉太高级，秘境的灵草灵药到处都是，只不过呢，等阶品质不同，高品质的自然会稀有一些。可这次江城都没提品质的事，无论什么样的都行。那可是遍布10万里群山，鬼知道有多少。就算你真的会炼丹，一个人怎么可能用得完那么多灵草灵药呢？别说一个人呢，就是1万个丹师齐至，那也忙不过来呀。天丹峰主殿被封着，外人进不进去，只知道那里的丹火天天都燃烧着。而让大家极度意外的是，第1天送过去的海量灵草灵药还真的消耗一空了。第2天呢，门口的承丹池内出现了数10万瓶的各种品级的灵丹，从3品到9品都有。这些丹药成哥专门安排了弟子来收取，然后分发下去。这一下所有人都震惊了啊！玩真的呀，不是说说而已啊！而且这已经不是果然会炼丹那么简单了，就连墨尘都想不通，一个人是怎么做到那么多的产量的。本期第166集，炼丹新姿势。这种事就算仙界最顶尖的炼丹师，虽然能炼出仙丹，却也不可能如此高产呢。只是掌门吩咐了，炼丹大殿谁也不能窥探，所以大家只能揣着极度的好奇心。之后的每一天送去的灵草灵药都会一如既往的耗尽，而海量的成品丹药也会照常出现在外面。掌门转性了，难以想象每天炼制那么多丹药，掌门该有多忙碌啊！我承认我有点心疼了，我现在就担心掌门太过投入，有伤他自己的心神呢。确实啊。而此时呢，
正在炼丹大殿弄了一张软床，躺在上面小憩的陈哥，耳畔传来傀儡小人的歌声，那小日子过得老悠闲了呀。他还真的没想到，大家居然都开始担心自己的健康状况了。炼丹对他来说压根儿不需要丹炉，系统的炼丹术只需要先点开界面，然后把打算炼的上百种丹药全部都打上勾，再把门外那些灵草、灵根、灵药全都纳入材料的选取范围，最后一步就是点击开始炼丹啊！别忘了勾上自动。完成这些程序之后呢，他就可以躺下休息了。炼丹界面的进度条1秒跑 N 次，就像疯了一样的飞快的运转，成功率是令人发指的100%。一瓶瓶丹药会分门别类自动整理好，躺在系统仓库里。他只需要明天一早醒过来提取一下灵丹，然后放到外面就行了。至于宝丹和圣丹，自然是先存在系统仓库了啊。每天早上还要提升一名弟子的资质，这就是他所谓的忙碌的日常。哎呀，躺着炼丹，哥应该也算是开辟了炼丹界的新姿势了吧？但凡能开创仙河的，那都可被称为泰斗了。哎呀，咱太低调啊，不图那个虚名。他翘着腿看了一眼远处角落里孤零零用来掩人耳目的丹炉，忽然觉得他有些可怜。这种炼丹的日常持续了几个月之后，秘境内的灵草灵药也被消耗的差不多了。具体炼了多少丹药，江城自己都没数过，每瓶10颗装，反正上了1瓶应该是有了。只不过呢，绝大多数都是灵丹，宝丹大概有200万瓶，而圣丹最少一共只炼出了3000瓶。这天呢，兰姨和青梭一起找了过来。明天就是仙夷族9部约定的日子，要开启虚仙界了。怎么开啊？这个问题其实江城一直想问的。仙夷族9部之间隔得非常远，比如化部与千灵域隔了上千个域界，光是赶路聚到一起那就非常困难了。何况跨域之后实力越强，会被规则压制的越厉害，一般到了入圣和圣阶不会冒险穿越那么多域界。兰姨解释，9件传承法宝之间互相是有感应的，超过5件法宝决定开启虚仙界，所有的法宝就都会被激活，到时候只要大家都不反对，那就算相隔万域也能开启。江城好奇了，那如果到时候有一部分反悔不答应呢？青梭接口了，那就不开了。不过这种事应该不会发生，毕竟我们9部其实都很想去到仙界，只是从前9部内部互有矛盾恩怨，好几部都是老死不相往来，所以才没办法统一意见。哦，那这么一看，还得多亏了碧峰从中穿针引线了呀。青梭也不禁哑然。碧峰是仇人，但仔细想呢，要是没有他到处奔波，这件盛事还真的无法促成。而最简单的一点呢，其余7部就连他也只知道5部在哪，另外2部的下落他根本就不清楚。也就碧峰这种神通广大的人能把他们找出来，并且说服了他们。江城很快把所有弟子都召集过来。今儿个找你们过来呢，是为了虚仙界开启的事情啊。那个我们要举派前往虚仙界。这段时间呢，弟子们也都听说了虚仙界的事，2、3代门人一个个兴奋不已。那可是仙界呀，他们修炼的终极目的是什么？还不是为了成仙吗？我还只是道宫2宠，也能成仙吗？听乐长老说啊，那个仙界也有天命道宫的原住民，没什么好担心的。哦，没错，以我们的资质，去了仙界能吃得开的。哼，我一点都不担心啊，有掌门罩着，怕个毛啊！那是，相比于他们4代弟子就没那么乐观了。掌门，我听说虚仙界没有法宝保护是无法存活的。对呀，咱们一共有1000多门人，无法全部进去啊。炼蛊藩只能庇护500人，这还是所有人都挤在一起的前提下。听到这个疑问呢，2、3代门人都笑了起来。你们多虑了，掌门既然说了举派前往，那就一定都能带上的。别忘了，掌门的玄机道场。江城也没有拖延，给所有弟子都发放了数量不等的宝丹和灵石之后，便把他们全都赶进了玄机图内。除了这些弟子呢，那34头大妖级别的坐骑也跟着进入里面，又占了一部分名额。这还真算是鸡犬升天呢。这些大妖原本是没有机会的，如今的玄机图时间流速是8100倍，外面1天，里面就是8100天，而且里面的环境好了许多倍，不光出现了水汽和空气，还出现了一些苔藓类的植物，起码呢看着是舒服多了。除此之外，江城对这宝物的掌控程度也跟着提升了。现在呢，他随时能感知到里面的情况。看到1000多名弟子同时消失，兰姨倒还好说，毕竟上次见过了。一旁的青梭却是下巴都快掉了呀。江掌门，你把他们收到哪里去了？哦，那是我的道场，能容纳一部分人啊，一点小手段而已，不值一提啊。这还只是一点小手段，这种手段青梭闻所未闻呢。在他的印象中，似乎当年9位先祖都办不到这种事情。这个人究竟有多神奇呀？那个江掌门，你的道场能不能把我们新部也全部带进去啊？新部的诛心锥一共只能庇护500人。最近经过激烈的角逐呢，名额算是确定下来了，但谁不想带更多的族人上去？对此，成哥只能表示爱莫能助。玄机图广袤的近乎无边，可目前呢容纳的人数只有1245个，超过了这个数量，宝图就会出现异常崩坏的情况。虽然还剩了100来个，但谁能保证进了虚仙界不出意外呢？安顿好他们之后，剩下的就只有墨尘、三眼虎、玄龟王、蓝姨以及阿黄了。
前3位都是圣界，有炼蛊幡庇护，在虚仙界应该吃得开。蓝姨最近用炼蛊幡苦修，已经进入了入圣境，而且污点极其，实力不可小视，倒也不用担心。阿黄就有些麻烦了，听说又要搬家，这丫头是相当的不情愿呢。本集第167集，外域来人。程哥只能先给阿黄画了个大饼，说会带他去比这里高其10倍的灵脉，才终于说服了这个小祖宗。当天下午呢，飞仙门有人到访了。江城出秘境一看，外面有300多名气度非凡的修士飞在半空。这300多人有100多个穿着清一色的蓝色道袍，而剩下的人虽然打扮各异，但也全都有一个共同的特征，那就是每人背后都背着一把剑。江城用系统稍微一观察，吓了一跳啊！这300人里面竟然有34个圣界高手，剩下的也全都是入圣。我靠，这是哪儿冒出来的呢？随便派几个就能荡平以前的乾灵域了？你们是？为首的一个白须鹤发童颜的道袍老者面带微笑，缓缓飞了出来。哈哈哈，阁下可是飞仙门掌门江城啊？啊，没错，吾等来自剑域，吾乃归藏剑圣。他又指向左边一个看起来非常年轻，实际上不知活了几百万年的白衣男子。这位是灵星剑圣，还有这位是悲哀剑圣。右边那名低垂眉目、面容枯槁的中年男子对江城微微点头。剑域，江城闻所未闻，不过玄龟王倒是听过。主人，剑域在下界万域之中，实力可以排进前3，非同小可。这居然只是一个域界吗？一个域界34名圣阶，这也太牛了吧！三眼虎也悄悄传音：你还要小心哦，这批人就算是被跨域规则压制，也不好惹。你们来此有何贵干呢？程哥当然不怕，反正有复活瓜。不过对方没喊打喊杀，更没出手，看来倒不像是来者不善。事实上呢，对面这群人也在暗地惊讶。虽说千灵域很弱，但这江掌门明明只是入圣8重，却拥有一头妖王坐骑，还能降服另一头妖王，这在他们剑域都没有人能做到。而一旁莫尘的气息，更是让他们感觉到一股发自神魂深处的威胁。那威胁就像是低等级的生物碰到了高等级的。归藏剑圣抚须一笑：江掌门切勿见怪呀，吾等是为虚仙界开启而来。前段时日，避风圣者法身驾临剑域，曾承诺吾等开启之日齐聚千灵域，一同并入。只是来到这里，才听闻他已被江掌门所杀。那想来炼蛊幡是落入了江掌门之手了。没错，在我手里。避风还到处请人进虚仙界，他娘的，这家伙以前还是真的很忙啊。老朽有个不情之请，江掌门开去虚仙界之后，可否让吾等跟随进入呀？他这话说得很客气。江城不知道如果自己说不，对面会不会翻脸出剑。但不管怎么样，明明实力占着压倒性优势，却还愿意用商量的，已经很难得了。用程哥的话来说呀，这叫什么呀？上道，给面子，让他们跟着进去，自己又不用付出多余的代价，更没有什么影响，他没必要拒绝。当然可以，不过要等几日9件法宝齐聚才能开启，你们也知道。他摊摊手，便打算先回秘境去。听那灵星剑圣忽然说：“9件法宝，哪9件？不是1件吗？”程哥嗅到不对的味道了。谁告诉你1件的？避风吗？不错。那你们被骗了。虚仙界需要9部传承法宝一起合力开启，炼蛊幡只是其中之一。灵星剑圣眉毛一扬，惊讶地问：“那入口呢？也有9个吗？”没错。蓝姨站了出来，将先遗族9部的9件法宝和虚仙界大略的介绍了一下。剑域众人面面相觑，表情变得非常的精彩。避风，该死，吾等被骗了。他若未死，我必追杀之。江城好奇了，他骗你们什么了？难道他说只有1个入口吗？灵星剑圣陈设说了，不错，他还用进入虚仙界为条件，从我们这儿要走了一条长明剑心。靠，这家伙是个人才呀！江城也被避风这神操作给整懵了，难怪他天天到处在外边跑的原来这么会做生意啊！不过这个长明剑心哪儿去了呢？上次杀死他之后，戒指里除了炼蛊幡和一些常规的资源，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宝物。程哥感觉亏大了，早知道自己也提前做这门生意。剑域众人在秘境外暂时住了下来，之后的一夜呢，外面络绎不绝，有更多的外域高手到来了。万古域的3位古王，百炼域的2位气圣，幽寒域的5个鬼王，玄灵域的3位灵尊，大梦域的2位梦神，天书域的14位书圣。虽然因为修炼体系各不相同，称呼有区别，但却都是拥有着圣阶该有的战斗力。这些人呢，也都带着或多或少的入圣境或者道宫境的后辈，少则几个，多则100余。程哥也算开了眼了，原来这么多域界的主宰生灵不是人类呀！
那2位气圣压根就是2把圣阶兵器的外形，而那5位鬼王全都是烟雾形态。玄灵域的3位灵尊呢，倒是人形的下半身，但脑袋却分别是龙、狼、牛。据墨尘介绍，这是因为他们从小修炼兽魂之力。大梦域的梦神干脆一路睡过来的，说话时都不睁眼睛。而天书域的14位书生，人人背着香笼，手里不是竹简、玉简，就是纸质书卷。这画风也太清奇了呀！还好哥一开始降临的是千灵域，要不然呢，还真的没法适应。也许是因为跨域而来都被规则压制了，又或许是因为这里还有个更强大的剑域在场，所以呢，其他域界过来之后都表现得挺安分的。当然了，在得知了毕风的骗局之后，一个个都想活撕了他。他们这些提前赶来千灵域集合的，都是毕风提前光临过的。第二天呢，就连江城都忍不住吐槽了：妈，都他妈来了16个域界了，这毕风的生意做得这么大吗？哎，他妈挺怪呀！我们天妖域和千灵域相邻，居然一个都没来呀！三眼虎从没像今天这么乖巧过，这么多尊圣阶，而且绝大部分都是圣阶后期、圣阶巅峰，他很没有安全感。虽然天妖域12妖王平时也谈不上和睦，但现在面对其他域界，他还是很想看到几个同族的，仿佛那样心里才有底。墨尘幸灾乐祸，可能是毕风没通知他们吧，你就别想着抱大腿了。哎，你这死老头，你少乌鸦嘴啊！金龙大哥一定就在路上呢。金龙大哥，哎呀，不过这次呢，他注定要失望。毕风确实想过要去天妖域做生意，但很可惜那里的民风太过彪悍了，进去之后根本无法交流，没来得及说明来意呢，就被战猴王给干出来了。要不是逃得快呀，那尊法身都保不住。本期第168集，你们说话真动听啊！时间很快到了约定的时候，江城和青梭等新部族人联袂来到秘境之外，而外面呢，16个域界的超级高手们也全都在等候多时了。一看到里面的人出来了，幽寒域的鬼王和玄灵域的灵尊就围了上来。你们总算出来，乡长们有劳了。他们的话没说完呢，就被后方的归藏剑圣打断了。这老剑圣依旧面带微笑，态度和善。这一发话呀，鬼王和灵尊们连忙退了下去，不敢继续说什么了。成哥有些遗憾，这些鬼王和灵尊明显是想要干点不怎么友好的事情。老剑圣，你说你拦着他干什么呀？成哥还等着装逼反杀，然后弄点积分呢。现在他对积分的需求是非常的迫切，升到下级可以在凯旋图内造一条灵脉，到时候呢就可以把阿黄先移进去住着了，而不是像现在这样又在他的肩膀上安了家了。当时辰到来的那一刻，江城手里炼骨幡和青梭手里的诛心锥果然同时光芒大盛，紫芒和白芒愈来愈亮，两件法宝之上浮现起了一道道缓缓转动的锁链虚影。锁链的虚影究竟蔓延到了多远，场中任何一个人居然都感知不到。遥远的虚空，一个银色的漩涡缓缓成型，看起来就在眼前，可实际上呢，可能圣阶飞几天都到不了那么远，因为那根本就不是千灵域的景象，而是来自其他的域界。那雷部的猎鹰锤，他们已经发动了。青梭话音一落，江城点头，随后松开手中的法宝，炼骨幡和诛心锥迅速化作2道流光没入虚空，紧接着一白一紫2个漩涡也飞快在众人头顶成型。可以进了吗？下方有些人域界的高手已经等不及飞上高空，朝着2个漩涡中心冲了过去，但紧接着就像是被迎面一锤，径直轰落下来。青梭连忙说了：“还不行，应该还有不足，没有发动法宝。”他的话音一落，遥远天空之上出现了一片若隐若现的虚影，宛如海市蜃楼一般，连绵不知多少里。可以了！青梭和蓝姨同时惊喜出声，就见那2个漩涡停止了转动，变成了2个偌大的缺口。作为炼骨幡的主人，江城已经提前看到了虚仙界内部的景象，那个缺口就是入口。这一刻，下界万域之上其实都出现了类似的虚影。虚仙界太大了，以至于许多域界的修士都飞上高空，试图一探究竟。他们没能冲进的虚影，却看到了远方其他域界的光芒入口，虽不知道那是什么，却本能地朝着那边进发。一时间，各大域界闻风而动。这场虚仙界开启的盛世，终于搅动了整个下界万域。江城不再迟疑，坐着玄龟王带着阿黄、蓝姨、墨尘、三眼虎飞向了紫色入口，而另一边新部500族人则是飞向了白色的入口。下方其余10几个域界的高手自然不会落后，纷纷飞入。进入虚仙界的过程非常顺利，当他们进入那一刻，炼骨幡再次显现，化作一道紫色流光回到他的手中，将他和身边众人都庇护起来。而回头看去，那个入口依然存在。这入口会持续多久啊？蓝姨摇头，我也不知道，族内没有这方面的记载。这时呢，江城才有时间查看四周的情况，这里面果然不是一般人能待的。四面飞沙走石，不用神魂竟是难以视物，罡风阵阵，如泣如诉，雷电不时从地下冒出，燃烧的玄冰带着极度危险的气息，在那罡风之中若隐若现。蓝姨说的没错，这里的规则是错乱的，和外界根本不一样。各大域界冲进来的圣阶高手还好说，全都凭着强悍的圣体抵挡住了侵袭，那些入圣境那就惨了呀，一个个惊呼着手忙脚乱。他们的领域不及圣阶那般稳固，才刚刚展开就被罡风吹得七零八落。
身上的宝甲眨眼间就出现了裂缝。至于那些道宫境的修士就更惨了，有的人刚进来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呀，就被吹得形销骨立了，神魂被那燃烧的玄冰一碰，直接消散，再也没有一点的痕迹。这一幕让蓝姨都不接后怕，要是他当初不知道用法宝，那道宫境闯入直接就是一个死呀。不过现在的好了，有了炼骨幡的庇护，四方圆顶他都用不上了。用法宝护体。归藏剑圣苍老的声音在罡风之中还能隐隐的传出。随后剑域300剑修之中有不少人掏出了护身法宝，在那些下品法宝的保护下，罡风被挡在外面。其他域界有样学样祭出了法宝，天书域的圣者们联手祭出了一页金光闪闪的纸张，那纸张迎风就长，很快扩大了上万米方圆。天书域所有人齐齐飞到了金叶上，再不受罡风和错乱规则的影响。靠啊，飞毯呐！成哥都有些羡慕。而全场表现最惊人的就是幽寒域和万古域了。幽寒域无论鬼王还是鬼将都是烟雾形态，在这罡风之下，本该最危险的他们居然全都没被吹散，反而安然无恙。而万古域那更夸张了，罡风吹打在他们的身上，发出金铁交击之声，却无法撼动分毫。不过呢，也有域界比较惨，就比如修炼兽魂之力的玄灵域，他们那边根本就没有法宝这个概念。3名灵尊还好，但麾下上百人却没能活下来，这让3人又痛又怒，下一瞬就冲进了炼骨幡的笼罩范围，接着就指着江城咆哮起来：你们干的好事，我族人性命要用你们的血来偿！靠，你说你关老子什么事？虽然成哥很期待有人来招惹自己，但还是觉得莫名其妙。哎，你们说话挺动听的啊，听起来那些渣渣是我干掉的一样。哎，让我的战绩又加上了微不足道的一笔呀。一旁坐在玄龟背上的蓝姨无奈的翻了一个白眼，你到底是在解释，你还在挑衅呢？啊，果然呢，那3名灵尊被气的是怒火攻心，3人头顶同时出现了3道兽影。滔天的兽影一出，炼骨幡内气息变得狂暴起来，仿佛顷刻间来到了万兽丛林，危机四伏。你为何不提醒我们？这里面很危险，需要用宝物护体。难道是我找你们来的吗？毕峰和你一个域界的，他的罪你来承担。哎，这个问罪的逻辑很别致啊！当中的龙头灵尊头顶的巨龙虚影都快探到陈哥面前了。交出炼骨幡，否则死！这法宝是开启虚仙界用的，绝对不凡，他们早就觊觎上了。第169集，以1敌3。事实上，不光他们，其他域界也有人蠢蠢欲动。虚仙界虽然环境无比恶劣，但有一点，那就是圣阶已经不被跨域规则压制了。在这里呢，各大域界出手都不受限制。玄灵域的突然发难吸引了其他域界的注意。谁都知道进入虚仙界后不会一直太平，但这场冲突还是来得太突然了。许多域界幸灾乐祸，也有些域界的高手冷眼旁观，还有一些则是认真的观察起来。毕竟各大域界之前都没有开过战，趁这个机会观察一下别人的手段也不错。唯有剑域的灵星剑圣双眼微眯，背后长剑缓缓出鞘。等等无妨，归藏剑圣将他挡了下来。乡长们不见得怕了他们。这3个灵尊，成哥却是没放在眼里。妈妈，要我帮你把他们定住吗？乖女儿对他的安危还是非常在意的，不过成哥表示不需要，这可是进场第一次装逼的机会，很有纪念意义的呀。何况呢，阿黄每次出手，后续都需要补充大量灵石充电，没必要浪费呀。哎呀，怎么说呢？你们说的还挺有道理的，我呢都不好意思反驳了。他一边从戒指内摸出了大成长离剑，一边笑眯眯的从龟背上飞了下来。唉，为了弥补过错，我就做个好人吧。说这话时，对面3名灵尊还以为他是要妥协呢。一旁其他域界的众高手也不禁露出了轻视之色，但是后2句可就不是那个画风了呀。既然是毕峰骗了你们，那我现在就送你们去见他啊，让你们当面找他问罪，怎么样？江掌门现在的战斗力，就连他自己都不清楚。反正呢，这3名灵尊站在一起，都没能让他感受到任何的危险。找死！原本这3名灵尊还以为江城会派3眼虎、玄龟王、墨尘3人来对战，哪知道居然是他本人出手。入圣8重的境界，所有人一看就明了，3名灵尊从一开始就没把他放在眼里，看到他亲自出手，全都喜形于色，将他制住，炼骨幡就到手了呀。3人同时催动圣域，凶焰滔天的兽魂覆盖而来。四周规则瞬间产生了变化，圣阶的圣域和入圣领域最大的区别呢，就是掌控的程度不一样。圣阶高手已经能对领域内的规则如臂指使了，寻常修士在圣域内战斗就像是与神对抗，根本毫无胜算。眼见江城被这3大圣域同时笼罩，在场许多人都暗自摇头，此人呢太不自量力了。若是在圣域袭来之前，以最快的速度退走，脱离笼罩范围，还能多撑一会儿。紧接着，他们就听到了轰隆隆的破裂声，就像3面镜子被打破了一样。那声音不是用耳朵听到的，而是由规则碰撞直接传入了意识深处。就见江城挥手间，入圣8重的领域带着毁天灭地的气息，悍然轰在了那3个圣域之上。结果却和所有人想的相反，
他的领域完好无损，而那3座圣域却在这一轮规则的交锋中直接败下阵来。3座圣域就像是被巨山强行碾压，支离破碎，再也无法维系。虚空中但见无数规则画面一闪即逝，连绵不绝的爆炸将炼谷山下的空间变得混乱不堪。3名灵尊面色齐齐一白，受到了规则之力的反噬。这怎么会啊？以领域击溃3座圣域。各大域界的高手们纷纷惊呼出声，就连剑域的3位首脑也是目战神光，惊异不定。圣域比领域更加稳固，规则之力更加深厚，这是常识。圣域和领域交锋，后者溃败本不会有任何的悬念。所以呢，眼前这个结果让他们根本无法理解。唯有坐在龟背上的墨尘面带轻笑，悄悄传音给蓝姨：“怎么样？老朽说了吧，不用担心。哎呀，掌门的领域虽然规则之力混乱，尚未掌控游戏，但是有真仙和玄仙级别的武道做根基，底蕴太强大了，其实寻常圣域所能抵挡的。那3个人，他们完全是匹夫撼树罢了。”蓝姨讶道：“那他岂不是在圣阶都无敌了？”墨尘摇摇头：“这仨人，一个是圣阶初期，一个圣阶中期，还有一个圣阶后期，实力不够。”他看脸远处剑域那群人，要是换成那几个圣阶的巅峰，鹿死谁手就未可知了。江城的优势在武道根基太过深厚，领域本身的力量极为浩瀚磅礴，而圣阶巅峰虽然没有那么浩瀚的力量，规则之力却强过他许多倍。哪方获胜，要看哪方能够压倒平衡。圣域一破，江城长驱直入，大成长离剑的威能完全绽放。这可是圣阶的兵器，增幅太强了，一剑横扫，天火划过虚空，带起无数扭曲而又危险的乱流。这一剑已经能对吾等造成威胁了。他竟然有圣阶兵器，不光是圣阶兵器他本人也已将这门剑术修炼到圆满境界。真想不到外域有如此的剑修啊！剑域众人眼内异彩连连。在他们用神魂谈论之时，3名灵尊纷纷催动兽魂袭来，直取江城本人。虚空之中，龙首虚影疯狂吐息，弥漫着整个天际，涤荡着四周天火。狼兽的嚎叫令得在场的许多入圣境神魂一阵不安，外界的罡风都因此而席卷起来，神魂仿佛随时会被吞噬。而那牛首虚影就像一具无坚不摧的巨大战车，所有剑芒和天火触之即溃，根本无法阻挡，尚未杀至便足以令人胆寒了。这3道带着恐怖气息的兽魂，在即将触碰到江城之前，却是不得不停了下来。江城的神魂透体而出，化作3条横亘虚空的巨手，一拳自那天顶击落，苍龙精血带来的威压自上而下，将那龙首兽魂强行镇压，吐息被迫断绝。但见那龙首兽魂不断的挣扎扭曲，却根本无法翻身，一掌自前方正面截击，仿佛能冲破一切阻碍的牛首兽魂轰然倒飞。巨掌猛地一握，一座仿佛从深渊中召唤出的巨大黑色牢笼拔地而起。那牛首兽魂丝毫冲撞，却无论如何都冲不破牢笼的束缚，只能徒劳的胡乱轰击。一指点出，道道碧绿雾气弥漫开来，笼罩了整个狼兽兽魂。紧接着众人就惊讶地发现呢，那狼兽兽魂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得虚弱起来，就连嚎叫声也再无先前那般有力了。之前他这么好的啊呜，现在呢啊呜啊呜啊呜，哎呀妈呀，小奶狗啊！入圣与圣阶的神魂对决，竟然又是入圣稳占上风，而且还是以1敌3。莫说是各大域阶垒，这次就连墨尘都叹为观止了。掌门提升的只是武道境界，神魂怎么也如此的特殊呢？他哪知道10万幽魂铸就的圣魂品质可太高了，超脱了万古层次，就连正当巅峰的避风都压不住。而现在江城将这圣魂提升到了圣阶中期，再加上苍龙精血、毒之阴魂、玉之阴魂3管齐下，要接位有接位，要威压有威压，要手段有手段。本期第170集，剑域的邀请。莫说这3名灵尊，就算是圣阶巅峰，也无法在神魂层面与成哥抗衡。他们修的就是兽魂之力，一旦兽魂出了问题，实力会降低到谷底。3人大惊，只能近身杀向江城，却见江掌门完全没有避开锋芒的意思，而是仗剑主动迎了上去。这太拖大了吧！许多人齐齐冒出这个念头。圣阶终归是圣阶，光是那圣体的强度以及蕴含的磅礴力量，就远不是入圣能比的。若他们是江城，既然领域和神魂都占据了优势，那就应该充分发挥这2项的优势才对，尽量避免直接的武器交锋，这才叫扬长避短吗？然而结果却再次出乎他们的预料。4人的第一次交锋，3名灵尊就像是一头撞上的飓风海啸，不但没能撼动江城，反而被他一剑就扫了回去。仅仅第1击，3人就齐齐吐血，受了重创。对极少会受伤的圣阶而言呢，吐血已经是有损根基的严重事情了。这怎么可能啊？拼武技他们还打不过入圣，这玄灵域太弱了吧？不，他们3人合力展露出的规则和力量波动，就连我都感觉到了威胁了。是那江城太诡异，此人的身躯似乎比圣体还要强悍呢。
那必须的嘛，因为上次莫名其妙的雷劫，成哥可是提前成就了仙体，哪怕他才入圣8重，但圣体跑来和仙体拼武技，你这不是找个自在吗？他可不会给三人喘息的机会，趁他病要他命。一时间三大灵尊被打得节节败退，狼狈不已。拼圣域他们拼不过，拼神魂干不过，拼身体还是干不过。大成长离剑宛若万道火龙，在那方领域咆哮肆虐，将这虚仙界的空间都切开了一道道裂缝。三大灵尊惊恐万分，越发的虚弱。三人终于后悔招惹江城了，此人就是一块铁板，自己三人还以为是捏到了软柿子呢。然而到了这一步，他们想逃就逃不掉了。上方神魂间的交锋已然分出了胜负，三道兽魂在苍龙威压的镇压之下，被独之阴魂摧残的奄奄一息。江城早已在不知不觉间用玉之阴魂将三人的本体困在了自己的领域内，根本没给他们逃离的机会。入圣8重的领域再次敞开，混乱的规则之力汹涌澎湃，仙阶武道浩瀚的伟力不断冲刷着三人的最后防线。他们终于嗅到了死亡的味道，他们惊恐万分了。我们不敢了，放过我们吧！好不容易修炼到圣阶，现在还有飞升的希望，谁愿就这么死了呀？好，都打到这一步了，你让哥偃旗息鼓啊？切！你知不知道这些事情做到兴头上是不能停的呀？啊！剧烈的爆炸声中，空间一阵颤动，3名灵尊相继被杀，神魂俱灭，再没有了一点生机。全场所有人都没吭声，江掌门的实力深深震撼了在场的每一个人，以入圣8重独自击杀3名圣阶，其中还包括了1名圣阶后期。此时的他们终于知道为什么毕风会死在这个人的手里了。作为圣阶能越级挑战的妖孽，他们不是没见过。这种妖孽往往际遇非凡，地牌层出不穷，手段极多，但无论如何，越级也是有极限。尤其到了圣阶，在圣域、圣魂、圣体的3重天然压制下，再多的底牌手段也是枉然的。江城这逆天的战绩，让他们莫名生出了一种大开眼界的感觉。入圣8重，就有了完全不次于圣阶巅峰的战斗力。原来千灵域这么可怕的吗？自己一直在本域界纵横，那倒是见识浅薄了呀。各大域界全体沉默了，倒是墨尘和三眼虎屁颠屁颠的跑了过来。恭喜掌门，又打出了一场足以载入修炼界史册的经典大战呐！你看这夸的多有技术含量，还得是墨尘呢。老莫，你真的那鱼不白吃啊！尤其那3个又字，那语调逐级上升，成哥不禁赞许的朝着莫仙人点点头。表面自然还是要装个波一的，将逼格来升华一下啊！莫长老，过来啊！过来！这对本掌门而言，小打怡情嘛，不值一提。莫尘一脸感慨：掌门的格局，老朽难望其项背呀。相比之下呢，三眼虎的吹捧那就俗套多了。哥呀，你可真厉害呀！跟你混果然没有错呀！这死老虎到了虚仙界，发现满大街都是比自己厉害的，那心里一点底都没有，就连体型都小心翼翼地变回了迷你版，生怕被人盯上。现在成哥这强悍的战斗力，让他重新感受到了满满的安全感。哥，你的腿毛好雄壮啊！你松开你爪子，老子捡战利品呢！哥，我来，哪有你亲自动手啊？三眼虎一溜烟跑到3名灵尊的尸体旁，为了表现突出，把他们的内裤都给扒下来了。后方的蓝姨不自禁地用双手掩住了脸，明明打了一场让其他域界震撼无比的大战，为什么自己却羞于和这几个奇葩为伍呢？哎呀妈呀，好丢脸呢！飞仙门这奇特的画风让其他域界高人们有些错愕，不过呢，却没有人笑得出来。江城的实力是一方面，另一方面，虚仙界才刚开几分钟，一个域界团灭了。这一刻，他们充分认识到了此次行动的另一面，既是机遇，也是杀劫。以前因为有规则之力的压制，再弱的域界也无需担心其他域界来袭，而现在虚仙界里呢，规则对所有人一视同仁。那些实力强大的域界，比如剑域、天书域，完全可以放开手脚。就在江城干掉最后1名灵尊时，大梦域和万古域的人已经悄然离开了现场了。这2域圣阶稀少，分别才2人和3人，他们已经不敢和其他域界走在一起了。而暗中觊觎练古幡的那些域界，也都悄然熄灭了心思。江城的战斗力摆在那儿，还有玄龟王、三眼虎、墨尘这3尊圣阶没出动。千灵域此次的阵容，那并不是软柿子呀。归藏剑圣率先打破了平静，白须微颤，面带笑容的迎了过来。入圣斩杀3大圣阶，老朽生平仅见。江掌门果非常人，魂体域皆有不凡的造化。老剑圣真是识货的人啊！成哥的知名度终于要打出千灵域，走向外界了吗？想想还有些小激动呢。老朽有个不情之请，接下来可否一起结伴同行？结为同盟，相互守望呢？此言一出呢，其他域界的高手纷纷露出了羡慕之色。这可是剑域呀，下界万域之中，战斗力能排进前3的强横存在。虚仙界内危机四伏，不光是里面的环境，还有地方其他域界的袭击。如果能和剑域走在一起，那可就安全多了。只是呢，你想和人家一起，人家不一定瞧得上呢。本期第171集，
这里有天大的机缘。剑修大部分骨子里都高得很，就连一旁拥有14名书生，在下界万域中也能排得上号的天书域都没能和他们说上一句话。而现在呢，江城竟然能够得到剑域首脑的主动邀请，这待遇也算独一份了。不过呢，成哥想都没想，直接拒绝了。多谢老先生的好意，这虚仙界的情况不明，我想自己探索。这么粗的大腿都不抱，许多人无法理解，但成哥自有自己的打算，每天要从玄机图招出一名弟子来提升资质，这种事还是别在外人面前做得好。归藏剑圣倒也没有强求，那后会有期，希望将来在仙界还能再会。说完了，带着剑域300人很快离开了。他们离开后，其他域界也纷纷去向了各个方向。这虚仙界所有人都不熟，哪怕蓝爷都一样，谁也不知道通往仙界的路在哪里。这也是摆在所有人面前的最大难关了。所以现在呢，只能凭感觉，凭机缘。江城也没想太多，他已经忙着清点战利品了，结果让他有些失望，没有灵石，没有丹药，天材地宝倒是有一些。除此之外，大部分都是玄灵域修炼兽魂用的资源，他没有兽魂也用不上。好在系统能兑换，用不上的可以换积分，毕竟是圣界高手，收藏的都是一个域界最顶尖的宝物。一通兑换之后，又有12亿分进账了。直到他忙完，莫尘才突然爆出了一个惊人的消息：这里我来过。什么玩意儿？听到这句话，大家都惊讶了呀。三眼虎更是完全不信。老莫儿，你可别吹了啊！你以前一直缩在化学阵里，你怎么可能来过虚仙界呢？你这虎妖你懂个屁！莫尘不屑地斜了他一眼，然后又换上另一副表情。掌门可还记得老九曾提过的仙魔大战？江城记得呀，当初降服这老头说起自己来历时，确实提过那么一句。不过呢，那会儿他对这些不感兴趣，没细问。仙修和魔修原本只是2条不同的路，但发展到后期却渐渐的势成水火。这里便是当时的战场。这么巧，几人中蓝姨是最无法接受的。虚仙界怎么会是个战场呢？那当年我们请回仙祖，为何会从这里下界？难道你们的大战不是在仙界？莫尘淡淡的说：我们当时大战的战场当然在仙界，而且还是仙界中心的混乱虚地。玄龟王好奇的问：什么是混乱虚地啊？一片规则混乱，连仙人都无法在里面长久居住的空白地域。江城诧异了，仙界最中心的地带，那怎么会掉到下界呢？莫尘的眉头皱得很紧，他眼内的神色不断变化，似乎在仔细的思考什么。许久之后，他长长叹了口气：我唯一能确定的，就是这虚仙界真是上面各大顶尖势力联手搞出来的，将混乱虚地击沉，横亘在仙界和下界之间，打乱原本的天地法则，阻隔了下界修士的飞升途径。或许是因为仙魔大战之后出现了一些变化吧。三眼虎挠挠脑袋，随口问了：那你是知道怎么从虚仙界上去了？不知道。你不知道，你说这玩意儿有个屁用！莫尘差点被这虎妖气得吐血呀，狠狠地说：混乱虚地本就不是什么飞升通道，怎么可能有上去的路？江城皱眉：你的意思咱们白跑一趟？那倒未必，虽然不是飞升通道，但未尝不存在进入仙界的机会。当年仙魔2大阵营因为大战，都在虚界内修了祭坛，找到那时的祭坛，或许能有转机。三眼虎又泼冷水了：都过了千万年了，那个祭坛在虚地早就毛都不剩了。莫尘忍不住咆哮：你不懂就闭嘴！仙帝和魔帝的手段是你这蝼蚁能理解的吗？江城摆手：行，那个你知道祭坛的位置吗？我需要先确定现在的方位，然后再推算。行吧，你慢慢算。来到虚仙界还打了一架，成哥觉得自己实在太辛苦太累了，正打算躺在那龟背上小憩一会儿的，莫尘却又说了：其实这虚仙界对飞仙门所有人来说，倒算是一次天大的机缘呢。什么机缘呢？莫老，你快说说。三眼虎立刻来了精神了，连称呼都从老莫改成了莫老了。莫尘看了眼这家伙，忽然有些后悔让他听到了。不过呢，在掌门面前表现更重要。当年的仙魔大战，虚地内战死的仙魔不计其数，他们的血煞之气还留存在此地。若是有人能承受住这血煞之气的冲刷，有很大机会不用雷劫，直接成就魔体。仙体和魔体是并列的，成就了魔体，其实也相当于成了半个仙人了。事实上呢，这种古战场往往就是上古魔修最喜欢的修炼场地了。而那些曾经的战场，没有哪处的规模能比得了这里。在这里淬炼出的魔体品质一定更高。龟背上的江城和三眼虎面面相觑，靠，你就是魔修吧？你不然为什么你会知道这个呢？那魔体和仙体有什么区别吗？江城对于成为仙修还是魔修并没有什么偏好，无非就是修炼的路线不同而已。看看莫尘这个魔修，反而比很多圣地的人要正常多了。
仙修重视神魂，魔修主练体魄。成就仙体会在神魂修炼上更加突出，成就魔体呢，会在近身战斗时更有优势。那还等啥玩意儿？赶紧的呀！三眼虎听到这直接激动了呀，直接喊出来了，飞出炼骨幡的范围，从圣体蜕变成魔体，这可是极大的飞跃。看着江城刚才对战那3大圣阶，最后阶段武器交锋完全碾压，最大的原因不就是因为仙体比圣体高吗？想到自己有这个机会，三眼虎兴奋的嗷嗷叫啊！不过很快呢，就变成惨叫了。作为圣阶，三眼虎的圣域是能够将那混乱规则和血煞之力挡在外面的。现在为了接受血煞之气的冲刷淬炼，只能收起了圣域，直接和这虚仙界最残酷的环境接触。这虚仙界内道攻进来直接就死了，入圣撑开领域都挡不住多久。现在他完全放弃抵抗，可想而知那会有多痛苦呀！看着他满地打滚，浑身不断渗血，最后那一身白毛几乎被全都染红的惨烈场面，成哥都不忍心看了呀。原本也跃跃欲试的玄龟王顿时偃旗息鼓了。哎呦，这也太残酷了吧！为了个魔体这么拼呢？莫尘幸灾乐祸。掌门明鉴，正常魔体可是要渡飞升大劫才能得到的，他现在能提前有这个机会，付出这点微小的代价，那已经赚了。江城嘴角抽搐，有点怀疑这老货是不是故意整三眼虎呢？本第172集，暗金魔体。一刻钟后，三眼虎的惨叫没了，不光叫声没了，气息都没了。不是，他死了？这死的也太莫名其妙了吧！莫尘摊手，哎呀，真是高看他了，还以为他能撑过去呢。听着两人的对话，玄龟王的心拔凉拔凉的呀。你们有没有搞错呀？一尊妖王死了，自己人呢可是啊，护送灵兽啊！你们能不能有那么一内内悲伤和震惊的反应呢？啊，就这么无动于衷吗？紧接着，他就看到江城也飞到了炼骨幡之外，在三眼虎的头上照了照，这家伙是妖王，复活居然有12000分，比之前一些弟子的都贵了上百倍了。这还是死亡时间极近，同时还保留了全尸的结果。用到复活之后，三眼虎又活了过来，全身还变得完好无损了。成哥连忙飞回了龟背上，对他竖起了大拇指：“哎，加油啊！”哎呦，还是算了吧，太痛苦了。三眼虎打了退堂鼓了。虽然有江城在，自己死不掉，可那痛苦简直是生不如死。他本就不是一个热爱修炼的勤奋妖王。这时呢，莫尘冷不丁来了一句：“你的魔体都淬炼到一半了，你这时候停下来放弃了，没准将来既无法成仙，也无法成魔呀。”三眼虎听到这话，非都气炸了。你个老货，你不早点告诉我这么难的？那老朽也是为你好啊。你想想，最近1000万年，圣界已经没有从前的飞升大劫了呀。如果真没有飞升大劫的淬炼，就算真的成功偷渡到了仙界，圣体也无法蜕变成为仙体。这血煞之气的淬炼，确实是个天大的机缘呢。三眼虎纠结犹豫了半天，最终还是再次收起了领域，继续接受了血煞之气的冲刷淬炼。又过了2刻钟，又挂了。然后呢，江城又给他复活了。你不是说那淬炼到一半了吗？怎么还没完呢？一复活过来，三眼虎破口大骂。莫尘的嘿嘿冷笑：“哎呀，老朽怎么知道你那么不中用呢？高看你了。”三眼虎直接伸出爪子，比了一个干他全家的手势，这才再次继续那未完的痛苦历程。玄龟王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啊！刚刚发生什么了？谁给我解释一下呀？那是复活吗？啊，怎么做到的呢？为什么你们几个一点不惊讶，好像习以为常一样呢？还有这种操作吗？这次过了半刻钟之后，三眼虎身上不再渗血了，就见他浑身的毛发虽然还是白色，但却仿佛镀上一层暗金的光芒，而那3只虎目内更是蕴着摄人心魄的神光。他的气势比从前内敛许多，但给人的危险感觉却至少多了10倍。明明没有释放圣域，规则乱流打在他的身上，却发出了金铁般的声音，再也无法撼动他分毫。那老子终于神功大成了！他的声音穿金裂石啊，震得四周规则乱流都形成了一圈波纹，向着远处荡漾。我靠，提升这么大吗？成哥惊讶无比。嘿，这魔体比他预想的神奇呀！莫尘眼内的嫉妒之色一闪而逝，狠狠地说：“这虎妖自视看来非常高啊，真是狗屎运呐！竟然真的直接成就了暗金魔体。”蓝姨好奇呀，暗金魔体是什么？魔体是有品阶之分的，品阶越高，同境界能发挥出的威能就越大。最低是为枯木魔体，其上还有青木、铁木等数个层次。木身是魔修之中最低的品阶，往往都是些天资较差、成不了气候的散星。这个木身之上呢，还有石身、玉身、银身，每种都分好几个位置。莫尘有句话没说出来，他自己从前就是银身中最高的流银魔体，
这个层次在仙界魔修之中已经算是非常难得的了。原本还打算上了仙界，等到这帮家伙慢慢了解了仙界常识之后，再突然展露出来，好好震惊一下大家。结果呢，现在倒好了，什么玩意儿？3眼虎直接成了比银身还要高的金身了。你说，哎呀，那换成别人也就算了，这个死老虎他是一直看不顺眼，那都气死了呀，只能闷闷的说了。银身之上便是金身，分为白金、暗金、紫金3个等级。暗金魔体在仙界魔修中那完全是凤毛麟角的存在，太稀有了。拥有此等魔体的，最后多半都会成为魔修中的大佬级人物。仙体和魔体的品质在成仙那刻就已经固定了，后面已经无法更改了。即便像现在这样找个绝佳之地淬炼，也只能在本阶之内改进一下，无法从木身提升到石身，也无法从银身提升到金身。不过呢，这些话他已经不想说了，因为3眼虎现在尾巴早就翘上天了呀。哎呦，本大爷果然是天选之妖啊！哎，这才稍微用点力，就成了魔修中的绝世天才了啊！他瘫坐在墨尘的身旁，伸爪拍了拍他的肩膀，不怀好意的问：“哎，老莫，你以前什么体啊？你能不能给哥们儿来说一说？哎，你让哥也崇拜一下嘛！”哪壶不开提哪壶呀，而且都在自己面前自称哥了，莫仙人恨不得掐死他。他俩之间这点过节，玄龟王是顾不上。3眼虎这暗金魔体让他彻底心动了，而且有复活，不会死啊！这样的机缘要是还错过，那活该一辈子成不了仙呢。主人，这个什么，我也想试一试。香肠，我也想。一时间呢，玄龟王和蓝爷同时开口了。有了魔体，等于提前成了半个仙人，这诱惑谁也忍不了啊！行吧，都去吧，都是自己人，江城当然巴不得他们变得厉害。他现在已经盘算着，是不是要把玄阶图那个1000多名弟子都放出来，让他们都变成魔体呢？接下来呢，玄龟王复活了一次，也成就了魔体，不过只是白银魔体，比暗金魔体差了好几档，而蓝姨足足复活了4次，看得江城都心疼啊！美女浑身染血，凄惨无比。哎呀妈呀，太残酷了！虽然知道能复活的你，哎呀，也就是他的意志力极强，全程居然忍着没有叫出声来。墨尘小声解释了。玄龟王本就已经是圣界后期，而且玄龟也以防御墙来见称，即便天劫，他都能比其他圣界巅峰容易活下来。而蓝姨姑娘终归只是入圣，这血煞之气对她的这个破坏太大了，冲击力太大了。说实话呀，这机缘原本就不是下界修士能染指的，换成其他圣界巅峰过来，很可能也是个死。3眼虎和玄龟王能成功，完全是因为江城用复活不断的续上，强行把自杀的结局扭转成了机缘了。何况呢，其他域界的圣界高手压根不知道血煞之气和魔体这回事，谁会吃饱了没事干，跑出法宝的庇护范围，收起领域，用身躯承受那剧烈的痛苦呢？万古域的古王倒是扛得住，可问题是古族他没有血脉皮肤，血煞之气对他们没有用啊。本集第173集仙魔同体。最后一次复活之后，蓝姨也终于成功成就了魔体，居然也是暗金魔体，蓝姑娘天赋异禀啊！墨尘一边拍着未来掌门夫人的马屁，一边捡着被震碎的认知观。暗金魔体这么容易出现的吗？啊，感觉自己以前的修炼都他妈修到狗身上了呀！成就了魔体的一人2妖实力大进，那情绪高涨，看得陈哥也是心头一片火热。哎，我也试试。墨尘连忙拦住了他。哎，掌门，你且慢呢，你已经成就仙体了，仙魔互斥，任何人都无法同时拥有仙体和魔体。江城顿时大失所望。哦，那你看看我仙体什么品阶的，有没有他们那个什么暗金魔体那么牛批啊？这个老朽看不出来呀，老朽对仙体不太了解，只见过一些品阶不太高的。掌门这仙体我压根没见过，这品阶肯定不低了。成哥稍稍安慰了一些。不行啊，那身为掌门怎么能比手下人更差呢？哎，我还是试试吧，反正也没什么代价。哎呦，掌门三思呀，您要是死了，可就没有人能复活你了呀。蓝姨也焦急地劝他呢。成，你可不要冲动，我可不想看到你死。妹子居然如此在乎自己，成哥挺欣慰的。不过呢，哥死了有系统复活呢。爷不是，蓝姨，你放心吧，我自有分寸。说完，他就跳到外面，收起领域，直面了血煞之气的冲击。他的神魂在这一刻变得混乱起来，尸山血海的朦胧画面将他的神识冲得七零八落。在失去意识前的那一刻，他浮起了一丝疑惑：3眼虎和蓝姨之前好像没失去意识呀，自己不是仙魂吗？应该比他们更加能扛才对呀，怎么还挡不住这点冲击呢？此时他全身上下时而鼓鼓胀胀，时而如同被万虫噬咬，时而如同被无数针扎，时而如同被捏碎全身的骨骼，痛苦让他整个人都扭曲了。旁观几人都吓呆了呀。江城被血煞之气冲击之后，身体眨眼间4分5裂，而后继续分裂崩解。
比之前那几个人状况惨烈了10000倍呀！这不可能啊！墨尘一边尖叫一边冲了出去。掌门都有仙体了，就算无法成就魔体，也不应该会被这血煞之气冲击成这样啊！那都成渣了呀！如果血煞之气有这么厉害，那仙魔大战，仙族那边哪还敢进战场呢？只是已经晚了。当他和蓝夷、三眼虎、玄龟王以及阿黄飞快地赶到江城身边时，他已经崩解了不知多少次，死的渣都不剩了。蓝夷悲呼了一声，差点昏死过去。三眼虎一脸茫然，像是失了魂。墨尘呢，喃喃自语：不应该呀，不应该呀，怎么会这样呢？倒是阿黄很淡定，乌溜溜的黑眼珠东张西望，似乎在找什么。宿主被杀，正在检测敌人实力，安排复活方案。宿主已成就混沌魔体，宿主复活。系统并没有对这次死亡给出什么解释。至于解决的方案，也不像龙血和雷劫那2次直接复活过来完事，而是强行给了他原本不可能与仙体并存的魔体，似乎只是给这混沌魔体才能解决这次危机。众目睽睽之下，原本消散的身躯重组了起来，恢复成了江城的模样。他又活了，不光活了，还顺利的拥有了魔体。蓝夷第一个扑了上去，将他紧紧抱住了。你没死，太好了！哎呀，嘿嘿，跟大家开个玩笑。刚刚在自己人面前挂了一次，陈哥只能艰难的装逼掩饰。破涕为笑的蓝夷闻言，捶了一下他的胸膛，嗔怪说：“你也太过分了吧！”三眼虎一脸无语：“哎呦啊，哥呀，你这样真的会吓死人呐！”墨尘呢，也是苦笑的摇了摇头，不过紧接着他的眼睛就瞪圆了：“掌门，你成就了魔体！”他对魔修的气息感知很敏锐，在江城身上他已经看到了魔体的特征了。然而这怎么可能呢？明明都有了仙体了，还能成就魔体？到底这算是修仙呢，还是算是修魔了呀？这位面之子也太神奇了吧！啊，完全是常识如无物呀！啊，没错，哎，正好你帮我看看这是什么品质的魔体。墨尘连忙仔细感知，许久之后呢，他还是脸迷糊。三眼虎不耐烦的催促：“哎，到底什么品阶的？你别卖关子了呀！”他很臭屁的甩甩尾巴：“有没有哥的暗金魔体厉害？”墨尘还在沉默，许久之后艰难的开口：“那个老朽没见过这种魔体，不过气息更危险，应该比暗金魔体更高。那你听过混沌魔体吗？”“闻所未闻。”陈哥有些无奈，这仙人的储备知识有些不够啊，看样子以前学习肯定不用心呢。行了，既然我们都成功的拥有了魔体，那就把其他门人召唤出来啊，让他们也接受一下血煞之气的灌溉。想想要是自己麾下这帮弟子全都拥有了魔体，那该是怎样的一幅光景？他唯一的疑惑就是得到魔体的品质似乎和每个人的资质有关，而他们这群门人绝大部分还都没有来得及提升资质。莫长老，这魔体一旦获得就会定型，以后无法更改吗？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提前获得低品质的魔体就不算好事了。墨尘点头：“啊，不错。不过掌门你能提升资质，也许能打破这铁律。”他现在根本不敢用常有的常识去猜测陈哥的能力范围了。一旦他们也都得到了魔体，那今后突破道更入圣和圣界就会轻松许多倍呀。这是理所当然的，用堪比仙人的身体去修炼前面的关卡，不轻松才怪了。江城思索片刻，决定先找个目标试试。哎，玄龟王，我先帮你提升一下资质，看看你的魔体会不会变化啊。玄龟王目前才5等资质，刚刚得到的是白银魔体。虽然得到魔体是天大的喜事，但和蓝夷、三眼虎这2座暗金魔体一比啊，喜悦就冲淡了许多嘞。幸福感嘛，那是比较出来了。好啊，好啊，有劳主人了。他早看过江城为其他弟子提升资质，一直羡慕得很。不过就连三眼虎至今没轮上呢，他也不好说什么。现在突然听到自己要提升了，那兴奋的原地转圈，都找不着北了呀！哎，哥，那总得有个先来后到啊！小弟我为你鞍前马后，立下了赫赫战功，那劳苦功高是不是？三眼虎无法接受了，一副血泪控诉的架势。那你再看那玄龟王才刚来多一会儿，寸功未立，他凭啥呀？难道怎么的你对我有意见？那有意见你提呀！春哥心道，我提升你要95分，提升玄龟王几万分，这能比吗？而且你当着玄龟王的面直接这样进献谗言，排挤同僚，不讲究吧？本集第174集，忙碌的成哥。行了，你都得到暗金魔体了，你还有什么不满足的？说完呢，成哥直接在玄龟王头上抚了抚。下一刻，玄龟王资质提升到了4等，紧接着就见他的龟甲原本隐隐透出的白色荧光悄然间发生了变化，一道道七彩流光在那龟甲表面流转，显得非常的神奇。而玄龟王一收敛气息，流光消失不见，下一瞬，他整个龟呀都变成了一滩液体，那液体不断蠕动，变成了各种形态，最后又重新回归了玄龟的模样。
这是流银魔体，哎，真提升了呀！哪怕早有预料，莫尘还是忍不住挑了出来。这也太不可思议了！第一次见魔体定型后还能够被强行改编呢，这要是传到了仙界，那会引起惊天巨震呢，只怕那些仙王魔帝都坐不住了呀。多谢主人，多谢主人。玄龟王感激的连连道谢，不光是魔体提升，资质也提升到4等了。他能感觉到自己的修炼速度得到了突飞猛进，这对他来说呀，完全这就是逆天改命。此刻的他最庆幸的就是成为了江城的坐骑，想到将来还有机会继续提升，他只有一个念头：这条大腿千万要牢牢抱住，一定不能撒手啊！而江城这边想的呢，却是既然能够用提升资质的方式在今后继续提升魔体的品阶，那就没什么犹豫的了。江城首先从玄机图内召出了300名门人，其中纪凌寒、林宁、罗远都在列。这里就是虚仙界吗？好荒凉啊！哦，看着很危险呢。掌门召我们出来是有什么大事吗？江城便把血煞之气和魔体的事情说了一遍。听说能提前拥有和仙人同等阶的身躯，众人激动无比，全都眼热了，每个人都跃跃欲试。快开始吧，将门。哦，干了干了！我已经迫不及待了。但江城紧接着话锋一转，我得提前告诉你们啊，血煞之气的重刷极为痛苦，你们肯定会死不止一次，而且呢，你们若是不愿成为魔修，也可以放弃，现在选择权在你们自己。虽然内心希望他们都能拥有魔体，但江城并不打算强迫大家。对这群门人的自我感受，他很在乎的。众人互相望了一眼，随后齐齐做出了决定。没有什么好犹豫的。哼，这样的机缘岂能错过？我想要拥有魔体。 300门人没有一个放弃的，江城很满意。然后呢，便把他们带出了炼蛊幡的庇护范围。紧接着呀，那场面那真是，哎呀，那惨呐！4代所有弟子瞬间死的一个不剩，全都成渣，那天上刮的全都是人渣呀。3代、2代门人弟子也有一半只撑了2秒钟，而剩下的2代门人中，纪凌寒和林宁或许是根基扎实，居然活了好几分钟。如果没有陈哥在，这场行动那就是自杀。不过现在呢，他也没时间去感到残酷了。为了复活，他忙得不可开交。300人接连不断的死去，又接连不断的复活，又接连不断的死去。4代弟子虽然死得快，不过呢，也因为修为低，复活所需积分少，多半都只是个位数。疆场们已经放弃复活前装模作样掩人耳目的那段咒语了，那样太浪费时间了。一直到最后，有些4代弟子都复活上百次了。墨尘、蓝衣、三眼虎、玄龟王全都扶着下巴，一脸呆滞的看着。哎呀，这复活啊，原来对掌门而言这么简单吗？什么仪式都不需要，挥挥手，咵嚓咵嚓，成片的活了。这还是人吗？足足3个时辰之后，这一批门人终于全部大功告成，清一色的成为了魔体了。只不过呢，成就各不相同。大部分4代弟子还只是实身，有的甚至只是木身，而3代弟子普遍都是流银魔体，也有几个到了白金魔体。2代中，纪凌寒和罗远也是白金魔体，对林宁呢，他达到了暗金魔体，这也推翻了江城之前的一些猜测。看来呀，魔体虽然和资质等级直接挂钩，却不是完全一致的。每个人的资质种类不同，有的是根骨极高，有的是血脉优异，有的是神魂出众，再加上意志力等各方面的原因，对魔体成型的影响那是各不相同的。所以呢，3等资质的林宁也就成为了和蓝夷、三眼虎同阶的暗金魔体，而3代弟子中有些4等资质的也达到了白金魔体。有了魔体之后，这群弟子有的明明才引气性，居然也能在虚仙界随意的行走了。哎呦，这要是传出去，怕是要引起其他玉界的哗然震惊了。他们都还小心翼翼地藏在法宝下面，实力得到极大飞跃，而且修炼变得更简单。弟子们是欢呼雀跃呀。墨尘呢更是老怀大慰，徒弟林宁居然是暗金魔体，他这个师傅总算又能在三年虎面前扬眉吐气一回了。那个小韩呐，你留下来，其他人先回玄机道场。成哥决定要给这2代大师姐正义证明了。自打第一次帮罗远提升资质以来呢，疆场们已经帮很多人加过 buff 了，就连4代弟子都提升100多个了，唯独2代纪凌寒和林宁至今都没有被他提升过，无论境界还是资质。也就是这俩女的心态好，换成其他人呢，没准早就不平衡了。纪凌寒从3等资质提升到2等需要积分 1.21 分，以前成哥穷只能晾着，现在呢他手握几十亿分，何况虚仙界和将来的仙界迟早都能搞到更多积分 1.21 用就用了。掌门，你找我有什么事啊？自己被单独留下来，难道……哎呦我的天哪，成哥你真的是……成哥也没墨迹，哗嚓一手掌就拍他脑袋上了，摸了一摸，行了，我帮你提升了一下资质。随后纪凌寒的白金魔体就飞快地产生了变化，先是体表缓缓变暗，紧接着那暗色的流光竟然朝着淡紫色开始转变，最后淡紫色渐渐隐去，但他的额头却浮现了一个颜色极淡的紫色花纹。那花纹很小，如果不仔细看甚至看不出来。紫金魔体竟然跨过暗金魔体，直接成就了紫金魔体。墨尘都跳起来了，直接语无伦次。我靠！仙界拥有紫金魔体的魔修，最后多半都能成为一方魔帝。我的天哪！他的膝盖居然软了，
就在天灵玉进入虚仙界后，下界许多玉界也都发现了附近的入口。仙夷族9波的9个入口，在之后的一段时间络绎不绝。成仙的诱惑没有几个修士能够拒绝的，这很快就演变成了一场波及整个下界的盛会。圣阶进去撑开圣域就能够行动自如，而圣阶之下则需要准备法宝护体。许多玉界为了搜寻争夺法宝，甚至变得血流成河。而在虚仙界内，各大玉界的圣阶高手们也会不时的碰到。有些落单的圣阶高手在遇到强大的玉界之后，不幸被盯上，身死道消。本集第175集，天妖域到来。看着面前还在道宫9重的纪凌寒，这个曾经的仙人是大汗淋漓呀，腰都不自觉的弯了，身子矮了一大截，差点直接对他跪了下去。就这，即便未来成不了魔帝，那保底也会是魔王级别了，前提是他在仙界能够顺利活到那个时候。可是有江掌门在，活下去很难吗？魔帝呀！仙魔大战前夕，他倒是远远的见到过，但长什么样没看清，因为不得用仙魂窥探，而且他当时就是和成千上万的魔修一起跪着的，其他人倒是没这种感觉。三眼虎却还很不服气，老子这暗之魔体这么快就不香了吗？哥呀，你啥时候给我也升级呀？你摸摸我的老虎头，对不对？这过年幸福又不发愁，对不对？你说你这么简单的事情，你就高抬贵手，你摸一下嘛。大哥，你95一分的，边玩去吧。江城也看出来了，这魔体和资质的关系并不是提升一等资质就正好升一级，每个人的情况是不相同的。纪凌寒目前是2等资质，应该算是2等中的顶尖。他用系统照了照，果然呢，他现在的积分从之前的每级300万直接提升到了4000万，涨幅非常大。而他升一下级需要的积分达到了恐怖的181。行了，你回去练吧。妹子，你现在可是我手里最值钱的牌了呀。他盘算着明天再出血，给林宁也提升到暗金魔体就好了。毕竟他师父莫仙人现在正眼巴巴地看着自己，而且平时也是劳苦功高，被提升了资质，魔体也进阶了。纪凌寒高兴了，但是莫名的又有些失落啊，原来跟自己想的不一样。哎妈，白害羞了，心理建设都做好了，你说多不容易啊！之后呢，江城又把剩下的700多名弟子分2批召了出来，全都提升到了魔体。这700多人都是4代弟子，魔体普遍都是木身、石身。为了这1000多名弟子的魔体，他算是彻底忙了一次，复活次数他自己都数不清了。不过最后一结算呢，也就是100多万分，不算啥。所有弟子又都回到玄机图之后，玄龟王驮着几人正式启程，前往墨尘所说的祭坛方向。而在他们出发之后不久，下方入口内就飞进来一头金光闪闪的巨龙，一头双眼血红、浑身散发着暴力气息的巨猿紧随其后，缓缓打量虚仙界的四周。虚仙界显影之后，临近千灵域的天妖域很快就发现这边的入口了。11尊妖王接二连三踏入这片危险地带。这是什么地方？双兔王一进来就连忙撑开了圣域。不清楚，这东西在我们头顶，倒是让我有些联想。12妖王中最聪明的牙鼠王，一对小眼睛透着精明的神采。你想到了什么？金龙王浩荡的声音回荡在四周，喷吐出的龙息将那规则乱流和血煞之气都驱逐到了远处。牙鼠王嘿嘿怪笑，嘿嘿，这千万年无法飞升，会不会就是因为他？此言一出啊，其余的妖王纷纷动容。如果真是这样，那这里还真要闯一闯了。不错，这机缘不能错过。可这终归只是猜测呀。对呀，这里看起来太危险了。如果是陷阱，若是外域听到这些对话，恐怕会刷新对天妖域的印象。这12妖王并不是都只知道战斗无法交流的疯子。不，应该是真的。12妖王中感知能力最强的噬犬王做出了判断。刚才进入入口之前，我感知到了一些残留的强大气息。强大？战猴王血红的双眼陡然转了过来，就像2道血箭激射而出。噬犬王一对森白的獠牙缓缓露了出来，面对一言不合随时可能会大打出手的战猴王，他不得不小心一些。是，其中2道气息不下于金龙大哥，另外10几道不是几十道气息也都是和我们同等层次的。而且我还发现整个千灵域已经没有圣阶存在了。他的观察非常细致，千灵域那么大，动静却好像全都瞒不过他。他们在哪里？金龙王龙首缓缓低垂，这些信息引起了他的兴趣。面对战猴王时还能保持战意的噬犬王连忙恭敬说，我也不知道，这里面太混乱，任何气息都无法留存。打扮的花枝招展的聘姬王娇笑一声，看来我们差点错过一场盛会呢。此时的他们已经确认这里和成仙有关，否则也不会突然那么多强者聚集在这里。不管他们去了哪里，只要在这里，迟早能碰到。战猴王挥动着手里的石棍，情绪彻底亢奋了。成不成仙不重要，我只知道这里没了跨越规则压制，
赶快把他们找出来，嘿，狠狠地干上一场。其他妖王懒得接话了，甚至呢都不想看他。牙鼠王滴溜溜眼睛一转，忽然嘿嘿笑道：“嘿，看来虎族是真的彻底没落了。三眼虎居然没赶上这场盛会，据说他失踪了很久，长鬼还去找过呢。不会真的是死在其他域界了吧？可惜了，上任猎虎王那么威猛。”双兔王冷着脸，双爪寒光冷耀：“那家伙就算出现，我也要先扒了他的皮。”那些强大的域界也并非一帆风顺，虚仙界内的规则多变，一个不留神很可能就会出现意外。他们寻找进入仙界通道的过程呢，也很不顺利。而在另一边，飞仙门的画风那就清奇了，电闪雷鸣，飞沙走石出，炼蛊幡笼罩着的区域变成了一片移动的净土。玄龟王继续赶路，龟背上墨尘不时地确认着位置，调整方向。蓝姨也进入了玄阶图苦修，三眼虎、阿黄、江城则是围坐在一起，吃着瓜果，玩的斗地主。这牌呀，当然是成哥弄出来的。成就了暗金魔体的三眼虎，头2天还打算洗心革面，好好修炼。等到成哥教会了阿黄打牌规则之后呢，这仨人整天玩的是乐此不疲呀，早就忘了什么是修炼。这一把三眼虎是地主，江城又朝着乖女儿使了个眼色。阿黄心领神会，片刻后传音过来：“还有2个炸弹，还有一个6连的顺子，没有小单张。”这打牌时约定好了，不能用神念窥探。何况呢，三眼虎早就把自己的牌用神魂和圣域保护的好好的，但奈何阿黄无视这东西，而且呢，根本没有任何的波动。说的次数多了，自然觉得不对了。那咋？你们俩眼神充满了奸诈无良呢？阿黄偷笑，江掌门一本正经，面不改色。想多了。可总感觉我的牌好像都被看了无数遍了一样。就你的智商，谁在你眼皮底下能玩花样啊？对不对？倒也是哈。三眼虎晃晃脑袋，笑纳了这句吹捧。本期第176集，冤家路窄。3个小时后，3人玩累了，便纷纷找地方睡觉。睡到差不多了，又起来吃了些东西。墨尘放出了傀儡歌舞队，表演了一会儿余庆节目。成哥算着时间，差不多过了1天了，又从玄机图内召出一名弟子，提升了一次资质。上次给纪凌寒提升之后，又给林宁提升了一次。现在这2女都是紫金魔体2等资质，算起来呀，他手里的王牌也不少了。此时的他掏出了前段时间炼制的圣丹，他决定再苦修一下。宝丹他早就看不上眼了，前阵子炼了3000瓶的圣丹，其中提升灵力用的就有2000瓶。本以为这么多丹药提升到圣阶巅峰不在话下，但等到真正用起来呢，才发现领域太强了，有时候真的让人头疼啊。100颗圣丹的药力还比不上之前1颗仙丹，而光是从入圣9重突破到圣阶，他就用了1000多瓶，足足1万多颗圣丹。而换成其他修士，如果不考虑瓶颈的话，有几十颗圣丹就能突破一关了。这恐怖的数量差距让墨尘和三眼虎、玄龟王瞠目结舌。掌门呐，就你这突破，比真仙突破到天仙还困难了。哎呀，没办法，优秀的人总是会遭天妒的。三眼虎不遗余力拍着马屁：“哎，哥呀，也就是天才如你呀，这换成别人，那就算有1万颗圣丹，想把药力炼化成灵力，那也得花上万年了。”被拍得舒服的神哥赞道：“还是你看问题看得够深入，一针见血，找到了关键所在呀！”啊！玄龟王也努力的想着想跟着拍2句，但最终呢，只能干巴巴来了一句：“族人的资质真的是太强了。”你看这毫无新意的吹捧，没能掀起任何的波澜。终于成了圣阶高手，领域也转化成了圣域之后，江城又服用了几百瓶的神魂丹药，把神魂也提升到了圣阶后期，这才停了下来。因为圣丹只剩下500多瓶了，他决定这些留给弟子们。虚仙界太大了，以玄龟王这速度，至少走1年才能接近界坛。这么长时间，玄机图内的弟子会经过漫长的8000多年，别到最后药不够用了。之后的一路呢，轻松加愉快。他原本还打算和新部的青梭等人会合的，但或许是由于入口不同，从进来后就没有再看到他们的影子。日子就这么一天一天枯燥的过着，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是进来郊游的呢。这天，正在龟背上搓麻将的3人一腰停了下来，因为前方终于出现了一场大战。就见那高空之上，4名妖王围着下方2名圣阶高手和10几位入圣狂轰滥炸，顷刻间就将对方的法宝打得暗淡下来。随后呢，10几名入圣快速被杀，2名圣阶根本抵挡不住，很快圣域就被攻破了。虽然高手数量差了1倍，但这还是杀得太快了呀！那2名圣阶，一个后期，一个中期，竟然连逃走的机会都没有。江城用系统照了照，那4名妖王，一羊一蛇，其实呢也只是妖王中期，而另外一猪一兔则是妖王初期。按道理，对面不应该这么惨，甚至本该获胜才对呀。只是那4大妖王的战斗力看起来要比大部分同阶圣级高手强出不少。那头羊妖独自就能将对面的圣阶后期打得节节败退。不过呢，成哥的目光全都在那兔妖身上，原因无他，漂亮。外形和人类很类似，挺符合他的审美的。高空之上，容貌清丽，但头顶长着2只毛茸茸长耳朵的苗条女子挥动利爪，一道道粉色光芒如雨点般的向下落去。
一旁三年虎揉揉眼睛，哎，我操，这不是双兔王的小娘皮吗？江城不禁回头，你认识啊？三眼虎捏捏拳头，不怀好意的怪笑。当然认识，他们4个都是我们天妖域的，没想到碰到老熟人了呀。就在他们说话这会儿，那边4大妖王已经解决了战斗了，将呢也不知是哪个御界的2名圣阶干掉，随后呢将他们的法宝和储物戒全都搜刮了一遍。这操作，成哥直呼眼熟啊！这帮妖王可不是善茬。三眼虎，竟然是你！战斗一结束，4大妖王就飞向了这边。双兔王看到三眼虎，露出了强烈的战意，看样子当年三眼虎没少祸害他们兔族。猪妖王伸出猩红的长舌头，舔舔自己的长鼻子。你还活着，还以为你死了呢。蛇妖王阴冷的目光中闪出了一抹贪婪。你身边的是谁？你们这法宝很高级呀。三眼虎抖抖身上白毛，抬爪打了个招呼。大家好啊！哎呀，好久不见呐！那个双兔王啊，你这婆娘的身材比以前更火辣了呀！成哥忍不住都想吐槽了呀，难怪这兔妖看到你就满满的敌意，就你这个屌样，你走哪儿不挨揍啊？羊妖王除了头顶的羊角之外，其他外形呢就是个老头模样。只见他佝偻着背，摸着白花花的山羊胡，笑呵呵地说：“乖孙子，你怎么和人族混到一起呢？难道你也和爷爷我一样向往人类的世界吗？”三年虎撇嘴不屑说了：“爷你妈！还就你还跟老子称爷呢？你不撒泡尿照着？”这一句话瞬间让那羊妖王的表情变得很便秘，而其他3大妖王也一脸惊呆了的眼神。猪妖后退2步，一脸佩服：“老兄啊，几年不见，你本事见长，脸变大了呀！”蛇妖王悠悠说：“以前也不知道是谁被揍得漫山遍野的逃，不停地喊爷爷饶命。看来以前打的还不够啊！”羊妖王也动了怒了，一身妖王气息散发而出，圣阶中期的领域都变得暴力气息十足。他正要动手呢，就被双兔王给挡住了。他是我的目标，能不能让给我？羊妖王笑了笑，还真的退到了后面。看了会儿戏的成哥不禁暗暗摇头，原来你以前混得这么菜呀！啊，是个妖王都没把你放在眼里呀！三眼虎顿时觉得没有面子了呀，以前那都是黑历史，不堪回首。哥呀，今儿你别出手啊，让小弟我也装次逼可好啊！他现在可是暗金魔体，实力比以前狂涨了不止10倍，那底气足啊！江城点头，行，速战速决啊！咱们还要接着赶路呢。得嘞！得到成哥的应允，三眼虎放心大胆的飞到了外面。三眼虎，你真是越混越回事了，出手还要向一个人类请示。那人也不过圣阶初期而已，你真废物呀！给人类当小弟，真是丢尽了我们天妖域的脸。还有那玄龟，还给人当坐骑，你也配成妖？4大妖王纷纷鄙视，玄龟王丢给他们一个傻帽的眼神，懒得搭理。本集第177集，今非昔比的三眼虎。三眼虎一副看井底之蛙的表情。行了，一帮没见识的蠢货！虎爷以前怎么会和你们这帮土包子为伍呢？你说，真是浪费了大好的青春呐！来，那个啥，你们4个一起上吧，赶时间。这句话一出，4大妖王一脸痴呆，旋即哄笑。真是疯了，估计是长期跟着孱弱的人类混，忘了天妖域的气味了。蛇妖王这句话没说完呢，迎面突然一道黑影突然拉近了和他的距离，狂风中响起刺耳的音爆声，宛如瞬移一般。三眼虎一拳轰落，四周规则乱流，就像是被巨山砸出了湖面，剧烈震荡，旋即爆裂。蛇妖王反应极快，绵长如山脉的身形飞快的缠绕，在空中画出了一圈圈的虚影，伴随着的还有那磅礴而冰冷的圣域之力。然而这在如今的三眼虎面前，那根本就是徒劳啊！那虚影才刚荡开，一只巨大的利爪横亘天际，遮天蔽日，陡然抓住了蛇妖的实体。蛇妖剧烈挣扎，圣域之力将漫天飞沙都尽数冻结，虚空都变成了冰雪世界，冰霜就像飞絮一样被轻松震碎。那巨爪犹如千锤百炼的仙石铸造而成，领域内的规则吹打在上面，简直就像是蚍蜉撼树，根本无法撼动。三眼虎抓着他的身形，就如同挥鞭一样，向着地面猛地抽去。就听咵嚓一声，虚仙界的地面无比坚固，只听见巨响之后长空道道碧绿鲜血飞溅。妖蛇王被砸得晕头转向，还没有来得及挣脱，三眼虎又是一砸，这一下砸得那妖蛇王浑身骨骼松散，当场昏死了过去。另外3大妖王差点惊呆了呀！
这是三眼虎吗？啊，那个在12妖王中垫底，平时只敢欺负大小妖，碰到妖王就逃回洞府的三眼虎，就这战斗力，简直直追妖王后期呀！一起上！羊妖王第一个冲了上来，猪妖王、兔妖王反应不慢，一场大战就此爆发。4大妖王的领域交错纵横，从天空打到地上，打得昏天暗地，大片的空间被打得震荡不稳，四周的规则乱流早就被打散了，向着远处一散。巨响声天崩地裂，早已超越了电闪雷鸣。墨尘贴心的在四周布下了一道结界，挡住了这些声音和波动，方便江掌门看戏。战斗结束的很快，三眼虎的领域是不强，但那暗金魔体太逆天了。其他妖族还是圣体，他却是魔体之中金字塔顶，那差距太大了。妖族战斗时本就喜欢依赖身躯，那3大妖王很快就发现自己根本无法和三眼虎硬碰硬，每次碰撞都像是鸡蛋碰石头。三眼虎随手一击就能打得他们骨骼悲鸣，浑身剧痛，而他们的全力攻击打在三眼虎身上，好像一点效果都没有，不痛不痒的，还是他们的骨骼悲鸣，浑身刺痛。那泛着暗色金光的毛发，散发着阵阵上位者的气息，让他们内心深处产生出恐惧的念头。羊妖王心头大骇，这哪里还是妖王后期的战斗力呀？这已经可以和战猴王、金龙王匹敌了呀！根本就不是他们所能匹敌的。三眼虎怎么会这么强呢？他坠落地面，被打出了原形，盘根错节的巨型羊角都被砸断了一根。猪妖王被打得不断吐血，那最突出的鼻子直接被砸扁了，想求饶都开不了口。另一边呢，双兔王尖叫不断，狼狈不堪，再无之前的气势，浑身的衣物被撕得稀烂了，最后直接被三眼虎夹着腰，硬生生的给勒晕了过去。烟消云散时，全场已经只剩下三眼虎还飞在半空。那4大妖王全都被打成重伤，再无力反抗。三眼虎这还不满足呢，一把提起了双兔王，人力而起，夹在腋下，又把另外3大妖王叠了起来，最后踩在他们的身上，昂首望天，装逼气息满满的叹了口气。哎，虎爷以前隐藏实力，故意陪你们玩到罢了，咋还当真了？你说你们何苦来着？哎，你说你非得逼我展露真实的实力。哎呀，你看现在整的多尴尬呀！成哥和莫老那老嘴角直抽啊，他娘的装起来没完了是吧？好像进虚仙界之前那个期待着天妖域的妖王能够罩着自己的家伙不是他一样。被他踩着的3大妖王也不敢吭声啊，只能垂头丧气的任由他显摆了。谁让他赢了呢？天妖域就这样，你赢了你就老大，干啥都行。服了没？服了。除了被夹晕过去的双兔王，另外3大妖王认怂很快。谁？自爷爷呀！三眼虎昂着下巴，那叫一个志得意满呢。3大妖王那个憋屈呀！这家伙牛皮之后，那嘴脸比谁都可恶。你是爷爷。三妖郁闷的想吐血，一旁的江城那个无语呀！啊，赶上你们天妖域出起手来比谁都张狂，那扶起爪来比谁都快呀！哎呀，我去！三眼虎这辈子都没像现在这么爽过，那叫什么呀？扬眉吐气呀！可惜呢，没能让虎族那些大小妖来看看，让他们知道虎王终于一阵雄风。这威风完了，他才屁颠屁颠的跑来成哥的身边请示：“哎，哥，我表现怎么样？一般般吧，差点抢走了哥的逼王宝座，你还好意思邀功呢？你打算怎么处置他们呢？”对这4大妖王，他没什么感觉。这场架是三眼虎打的，以前那些恩怨也都是他的。至于江掌门，此事与他无关呀。就听三眼虎果断说：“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成哥斜了他一眼，你还真是一点同狱之情都不念呢。又联想到之前他还想着抱天妖域的大腿，越发觉得这家伙没底线。随后呢，就见三眼虎重新耀武扬威，跑到那3大妖王面前，一番威胁恐吓之后，3大妖王的收藏被扒得一干二净。妖族修炼有妖族的材料，之前三眼虎从没吃过丹药，也是这原因，那资源不对口。现在呢，把3大妖王以及双兔王的材料全都搜刮了一遍之后，他终于也发达了。天妖域11个妖王进入虚仙界这段时间，也碰到了一些其他域界的高手，渐渐打听到这些人都在找仙界通道，所以呢，最终11妖王兵分4路，多路探索。除了这一路，另外3路人虽然少，但是金龙王和战猴王、牙鼠王分别带了队。天妖域战斗力本就很强，哪怕是这4个弱的，沿途都灭掉了3个域界的。光是圣阶高手的戒指就有10个呀，几乎每个戒指内都有圣器，还有法宝15件。现在自然全都归了路见不平、行侠仗义的三眼虎了。然后再由三眼虎转交给了上级领导江掌门。这一番收获算是意外之财，成哥留下了一些圣器和天才地宝，其他的该兑换的兑换，积分又涨了22亿，那自是眉开眼笑。就连看这几个妖王都亲切了许多，挥挥手放行了。本期
第178集，妖王级的丫鬟。三眼虎这才罢休，临走前还踹了那3个大妖几脚，却偏偏把那双兔王给扣留下了。江澄疑惑了：“哎，你留他干啥呀？”“哥呀，这一路上这舟车劳顿多辛苦呀！你说要是多一个丫鬟服侍一下，那不是美坏了吗？那不。”江掌门张张嘴，槽点太多，他无言以对。双兔王很快就醒了过来，然后惊恐地发现自己的神魂和灵力都被封住了。三眼虎，你干什么？咋的？你不会自己看呐？还得问我？曾经在天妖域被他追着打，现在一朝翻身，三眼虎是扬眉吐气。那个2条路啊，要么死，要么呢给我当丫鬟。话没说完，双兔王就飞快打断：“我选第2条。”成哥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哎呦，这双兔王出场时那叫一个盛气凌人，原本以为收服不了呢，哪知道现在识时务来得这么快呀！他确实不清楚呀。天妖域和许多的域界不同，那边12妖王之间本就经常爆发大战，不像其他的域界，圣阶都端着轻易不出手，这打得多了也就习惯了，打不过要么逃，要么投降认怂呗。他们现实的很呐，活下去就行了，不存在什么人类修士的气节呀、身份呐、尊严呐。那个，那就赶紧来给我拜我大哥呀！三眼虎也没多想，就领着他来到江城的面前。什么？双兔王立刻不乐意了。你让我拜他？他被三眼虎打败了，暂时不得不服软，但不代表他也服其他人呢。怎么的？连我都得喊声哥，你赶紧的！三眼虎脾气呱就上来了，照着他后脑勺就来了2下，打得双兔王咬牙切齿，双眸冷冽。三眼虎，我现在更看不起你了。以前你实力虽弱，那好歹还算是虎族的首领，现在你虽实力变强了，但堕落到臣服于一个人类，还不如以前呢。这哪来那么些有的没的呀？要么臣服，要么死，被打败了还那么些屁事！在他的强权压迫之下，双兔王最终不情不愿地败了下来，勉强默认了丫鬟的身份。接下来的日子呢，一行人的生活水平确实得到改善了，准确的说是双手失去了作用。哎，想吃灵果，立刻有人剥了皮拿过来喂；想喝灵露，立刻有人真把它送到嘴边。无聊时呢，还有人帮忙捏肩捶背。就连打牌时，旁边都有人帮忙轻轻的扇风。尽管是一点都不热，但是仪式感很重要啊。江城也不得不承认，多了个妖王级的丫鬟服侍啊，这一路都增加了一些亮丽的风景线，也没那么枯燥了。双兔王的心情就没那么美妙了。堂堂妖王被迫当丫鬟，对他来说这就是忍辱负重，总想着趁机逃走，但很可惜，三眼虎和玄龟王这2个妖族看得老紧了呀，至今没找到机会。这群人清奇的画风和其他域界的厮杀形成了鲜明的对比，让他完全无法看懂。他们来虚仙界是度假的吗？啊，大家进来之后都疯狂的找虚仙界的入口，不是吗？这几个人完全看不出一丁点积极进取的意思，整天都是混吃等死的节奏。尤其三眼虎那个人类大哥，懒散咸鱼的程度比他是有过之而无不及呀。足足过了10天之后，双兔王终于憋不住了。你们不打算寻找仙界的入口吗？虽然被迫臣服了，但他对仙界的向往并未减弱，还指望着能成仙。天天跟着他们一起，好像偏离了这个目标越来越远了。刚刚打完牌的三眼虎瞪了他一眼：“真傻！不找仙界入口，俺跑这来受罪来了？多此一问！”双兔王差点被气死呀！你们对受罪这个词儿是不是有什么错误的理解？可我看你们一点寻找的意思都没有。俺们一直在辛苦的寻找，只是你看不到而已。哪儿找了啊？你不是整天都吃喝玩乐吗？腰在屋檐下，他只能耐着性子挤出那么一丝笑容，旁敲侧击。那你们什么时候能找到呢？三眼虎眼睛一立：“这种重大机密也是你这个丫鬟能打听的啊！注意身份！”双兔王脸都气白了呀！他发誓，等将来成仙了，一定要把这个无耻可恨的妖狐给打爆了。这时呢，江城发话：“行，安静点，我女儿睡觉。”阿黄入眠速度很快的。等他睡着后呢，成哥看着又过了1天，便从玄机图内又招出了1名弟子，提升了一下资质。这段时间呢，他优先提升的都是2、3代的门人，将他们从4等资质纷纷提升到了3等。毕竟这一批人境界都过了道宫了，后面给的积分越来越多，再不早点提升那就亏了。双兔王看不懂这是在干什么，提升资质表面没有什么特效，而三眼虎、玄龟王这俩货呢，可不会好心的为他科普，免得多出一个拍马屁的竞争者。第一次看到境界低微的人族凭空出现时，双兔王惊讶的不得了，但时间长了习惯了，只知道这些人都是那个江掌门的人。也许他拥有能够容人的什么特殊法宝呗。前方突然传来剧烈的轰鸣声，震耳欲聋啊！以虚仙界的坚固程度，倒不至于被炸开，但地面是微微的震颤，烟尘冲天，四周飞沙乱流，一圈接着一圈飞快的旋转。在那中心呢，一头浑身被血色光环环绕着，身形足有数十万米的巨猿腾空而起。刚刚那击是被他手中那根布满了裂纹和纹路的石棍给砸出来的。哎，战猴王还有聘姬王。在这巨猿身后，那是花枝招展、浑身艳丽的、有些妩媚的，正是聘姬王。不过呢，聘姬王看起来似乎并不是那么情绪激昂，反而耷拉着脑袋，仿佛在受难一样。双兔王确实指望有其他妖王来救自己，比如金龙王啊、牙鼠王啊、嗜犬王啊，都是妖王巅峰层次的超级强者。但在看到眼前这俩妖王之后，他没有露出丝毫的喜悦，因为带队的是战猴王。
论战斗力，战猴王仅次于金龙王，但他太好战了，其余妖王经常被他上门打爆。这也就算了，此妖王脾气暴躁，完全无法交流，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疯子。看着他身后的聘姬王就知道，这一路跟他组队，只怕是没少吃苦呀。三眼虎，滚出来一战！现身之后，战猴王的猩红的眼眸中有的只是暴力和疯狂，仿若是不答应，下一刻他叫所有人一起揍了。至于三眼虎之前的所作所为，他提都没提。或许是以前的畏惧太深，拥有着紫金魔体的三眼虎还是忍不住向后缩缩脑袋。上一任猎虎王还在的时候，倒是能和这战猴王打个旗鼓相当。也因为这个原因，老猎虎王寿元耗尽之后呢，他还是数次来虎族找三眼虎决战。之前每次三眼虎都是提前收到风声逃走避难，等风头过了再回来，那都成习惯了，都怕了呀。本集第179集，人家点的是你的名儿。战猴王是妖王巅峰中的佼佼者，比之前的羊王、蛇王不知道强到哪儿去了，他心里完全没底。那个哥呀，这家伙这么嚣张的出场，分明不把你放在眼里啊！不用给我面子，狠狠干他！江掌门斜了眼这无耻的老虎，你是不是觉得我傻呀？啊，前面这风头是让我看得不顺眼，但这死老虎他更可恨呢，居然挑拨起来拿哥当枪使！你不是要装逼吗？装个够呀！那哥啊，那什么，我这别多是战猴王啊！那又怎么的？人家点的是你的名，又不是我的，我怎么好意思抢你的风头呢？三眼虎口干舌燥，脸垮了下来。江城不帮忙，他只能指望其他人了。双兔王就算了，这女妖恨不得暴揍他。玄龟王呢？算了，实力不如自己。他用求助的眼神看了看莫尘，得了，这老货幸灾乐祸了，更别指望他了。最终呢，他只能再次抱住阿黄的大腿。小姐姐，你可救救我呀！外面的猴可坏了，疯起来他连你爹都干呢。成个夜头的火，他娘的，幸亏没把他收成灵宠，不然呢，带出去脸都得丢光了。别带坏小朋友！他一脚踹过去，把三眼虎踹到了战猴王的面前。三眼虎，瞧你这点出息，我保证不打死你，你怕什么？战猴王的声音如尖锐的钢钉，低笑声令人不寒而栗。真到了没退路的时候，那三眼虎他也豁出去了。我怕你味儿不够劲，满足不了你虎爷。这话一出呀，双兔王和聘姬王同时对他暗暗挑了一个大拇指。哥，你猛！不对，应该是哥，你猛！战猴王还真的有一个妹妹，不过天赋不太高，目前还只是个大妖，这也算是他的逆鳞了呀。你他娘的，总算是带种了哈！长达数十万米的石棍就像是一道漆黑的霹雳，猛然间就挥落下来。三眼虎连忙一闪，石棍轰在了地面，大地震颤，带着毁灭气息的波动，凭空将虚空无数的沙尘湮灭成了尘烟，热浪蒸腾，形成了一圈圈血色纹路。武道境界已经达到了仙阶的乘客认出来了，这是毁灭武道啊！这战猴王的武道距离仙阶都只有一步之遥了，难怪三眼虎这么怕他。两大圣域展开，三眼虎的圣域飞快瓦解，浩瀚的圣域就像是不断被烈日蒸发一样，变得越来越虚弱。而另一边呢，两大妖王也近距离的对轰在了一起，拼身体，这也是三眼虎唯一能翻盘的机会了。就见那暗金魔体熠熠生辉，白虎竟是在虚空划出了一道道黑影，随后呢，与那血红的巨猿狠狠的碰撞，利爪一遍遍的砸在石棍上，居然将他的石棍都打得裂纹越来越多，大块大块的碎石落在地面，那石棍竟然被三眼虎打碎了。这一幕让后方聘姬王都震惊了。战斗一开始他就退得远远的，完全没有帮助战猴王一起战斗的意思，老老实实当个观众呗。本以为又会看到一场战猴王暴打其他妖王的场面，哪知道三眼虎真打起来居然这么彪悍。战猴王的石棍虽然不是什么仙器，但也不是普通的石头，那都是用了上千万年也都没有断裂，哪知道今天居然被三眼虎用一对利爪硬生生毁了。这要是传回去，怕是金龙王大哥都会惊讶吧。三眼虎这是雄起了呀！爽！这战猴王非但不怒，反而亢奋的嗷嗷叫：“切，你爷我更爽！”三眼虎也打出了火气来，而且毁掉了石棍之后，他有了底气了。原来哥们儿这魔体这么强吗？曾经的梦魇战猴王也不是不能与之一战吗？靠，那还怕个毛啊！两具巨大的身躯在虚空中疯狂的对轰，拳拳到肉，打的是难分难解，血肉横飞。莫尘一边布置了禁制结界，一边摇头：“哎呦，暗金魔体这么用，这虎要是浪费了。”江城淡淡的说：“那只猴子的领域、灵力境界、战斗技巧，全都比他强得多，也没办法。”掌门说的是，那猴子能以圣体和魔体打成这样，不得不说是天赋异禀了呀。这场战斗足足打了1个时辰，两大妖王身上都布满了伤痕，血流如注，白骨暴露，染红了下方千百里的黄土，惨烈无比。战猴王的气息渐渐虚弱下去，再不复先前出场时那凶焰滔天、血色营野的气势。圣体的极限终究比不过暗金魔体啊！同样受了伤，三眼虎却是越打越勇，打到此时竟然还不见颓势。妈呀，来呀！个小猴崽子不很狂了吗你啊？你不是喜欢战斗吗？干呐！战猴王还真没退，硬是扛了下去。又过了足足半个时辰，巨大的猿猴身躯轰然倒下，宛若延绵的巨山砸在地上，天都变得亮了许多。呸！
三眼虎一脚踹了下去，地上的战猴王被踢得远远的，就像尸体一样毫无动静。聘吉王真的是呆若木鸡嘞，他动都不敢动一下。而双兔王同样是满眼的呆滞。纵横天妖域近千万年，除了金龙王之外，其余的群妖都不敢招惹的战猴王被活活打死了啊！被那妖族之耻三眼虎干掉了。哪怕亲眼目睹了全部过程，他还是不敢相信。他们的反应，三眼虎当然看在眼里，不自觉的又抖了起来。以此战宣告我虎族强势崛起。我的征途从来就不是什么天妖域，而是满天仙魔。这中二气息满满的装逼台词让陈哥很想吐槽。哇，虎哥好帅呀！聘吉王扭着苗条性感的身子贴了过来。你太厉害了，人家都被你的阴姿征服了呢。三眼虎下巴一抬，居然被征服了，那就跪地下给我唱首征服吧。啊，不是，那就留下来当丫鬟吧。啊！聘吉王一脸懵逼，啥玩意儿？丫鬟？怎么的？不愿意啊？那也行。那哥现在就拔光你的鸡毛啊，羽毛啊，反正我早就看不惯了。以前在天妖域，聘吉王没少嘲弄他，他可没什么好印象。不愿意，虎哥这么强，人家当然愿意给你当丫鬟了。他也很懂得识时务者为俊杰的道理，打是不可能打得过的，逃又逃不掉，除了投降别无选择呀。不光是我啊，还有我江城大哥。聘吉王又懵了，什么玩意儿大哥呀？那个人族，虎哥你这么厉害，怎么还当别人小弟呀？三眼虎一瞪眼，做好你丫鬟就行了，少说多做。哦。聘吉王比双兔王倒是更容易的接受了这处境了。随后呢，三眼虎又是一通扒拉，把战猴王这一路抢来的战利品也全都搜刮一空，留下妖族能用的资源，其他的继续全部上缴给了上级领导将长们。成哥很满意，这老虎挺会来事啊，而且男妖全干趴下，女妖全都收为己用，很专业，很懂行的样子呀。本期第180集，掌门的深意。战猴王这队虽然才2大妖王，但是收获极多。从他身上搜来的戒指就有25枚，留下一部分丹药灵石圣器，剩下的兑换后又多了36亿积分。陈哥意味深长地看了眼远处战猴王的尸身，忽然觉得天妖域的妖王们还真是骨头热肠，万里迢迢来送宝送女妖，不说声谢谢过意不去嘞。收了聘吉王之后，这支队伍继续上路，一直到他们走了很远，地上的战猴王尸身才一阵蠕动，最后变成了一只寻常大小的猴子。然后呢，他重新坐了起来，眼内的血色已经褪尽，再不复平日的暴力气息，反而闪动了精明之色。如果天妖域那些妖王再看到他，只怕都会怀疑他的身份。居然要假死一次才能够逃过这一劫。他摇晃着快要散架的身躯站了起来，疑惑地看向远处。三眼虎那身躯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怎么会那么强呢？而另一边，聘吉王一边献殷勤地给江城倒着酒，一边暗暗传音：双兔王，你来的比我早，你看这江城到底有什么特殊之处？虽然被迫当了丫鬟，但他又不是毫无思想的傀儡，想法还是有的。三眼虎都那么厉害了，为什么还要屈居他之下呀？正在给三眼虎捏肩的双兔王冷冷地说：我怎么知道？那个江城跟他一路货色，我来这么多天，就从未见过他们俩修炼，难道是因为臭味相投？聘吉王有些疑惑，江城的境界还没有他这个妖王中期高呢，才剩些初期而已。除了每天能够莫名其妙的照出一个弟子之外，实在是没看出有什么亮点。而偏偏呢，三眼虎对他又很尊重，每天割呀割呀，那叫的可甜了。看来只有等金龙王过来，我们才能得救了。双兔王这句话，聘吉王倒是没有反驳。同为12妖王之一，金龙王的战斗力要比这战猴王强得多，甚至可以说呀，其他11妖王联手都不一定能干过他。正因为有他在，天妖域才能跻身下界万域前10之列。队伍又走了3个月，这段时间呢，风平浪静。虚仙界这么大，不刻意的去找，很难遇到其他的域界高手的。江城不像天妖域和某些大域那样，想着到处去袭击其他人。别人没得罪自己的前提下，他其实是没什么侵略的欲望的，不是他仁慈，而是累呀。那天天躺着不舒服吗？而聘吉王和双兔王一路上倒是好几次想暗中策反三眼虎。你那么厉害，何必屈居人下呢？虎哥，只要你离开这人族，我们今后去了仙界还跟你干。人家喜欢的是顶天立地的强者，不是别人的小弟。虎哥，你这实力是有了，就是太没志气。只可惜忠言逆耳啊！三眼虎不光听不进去，反而气得揪着俩妖暴打起来。我让你策反啊！我让你吹风，天天就想着谋害我哥。他可不想松开江掌门大腿呀！不说将来可能会被提升资质，光是这次的装逼利器暗击魔体，要是没有江城，他压根儿不可能得到啊！更何况跟着江城一起，不用担心被杀。现在谁都赶不走他，这俩妖居然撺掇着让他自立门户，简直就是和他对着干呢！聘吉王和双兔王被揍了2次之后，才终于消停了段时间。这天呢，头顶的炼骨幡忽然有了动静，就见那幡紫芒巨盛，指向了右前方，仿佛要朝着那边破空而去。怎么回事啊？这法宝怎么有动静了？难道他指向的是通往仙界的路吗？
墨尘有些惊疑了，虚仙界就是9大传承法宝开启的，要说仙界的线索，当然也是9件法宝最有可能了。我们要不要改变方向呢？去祭坛的方向已经基本明确了，和炼蛊幡指引的方向是2条路。先去祭坛，陈哥大手一挥，决定不理会炼蛊幡的指引。哥，有啥呀？三眼会有些不解，倒是墨尘反应过来，你这蠢老虎哪能明白掌门的深意啊？虚仙界分明就是上界仙人人为制造的，对不对？9件传承法宝很可能也是上界可以留下来的，这一切都在那些先帝的算计中。选择炼蛊幡的方向，就是按照别人安排好的路线行动，最后会落入什么阴谋，谁知道呢？啊！既然选择祭坛，则不然啊！这绝对是上界也预料不到的变数，反而有可能会破局。听了他的分析，江掌门有些小尴尬。原来我这随手这么一指有那么多的深意吗？其实他没想那么多，只是觉得朝祭坛走了这么久了，你不去看一看，心里不爽啊。哪知道墨尘自作聪明，帮他想了这么深奥的理由啊！没错，哎呀，还是莫长老懂我呀，本掌门岂会任人摆布呀？哎呀，掌门英明，若不是掌门指引，老朽也想不到这节儿，怕是也会选择炼蛊幡那条路。就在他们继续前往祭坛方向时，拥有噬仙枪的仙夷族战部也得到了类似的指引。噬仙枪指向了某个未知的方向，他们原本就没有目标，自然毫不犹豫地赶向了那边。而另一边呢，一路风霜的青梭等新部众人正和另外一批人走在一起。尽管外面入口相邻，但进来后他们和江城相隔的不知多远，没能汇合到一起。之后的一路上经历坎坷，若不是追心珠能让他们越级对抗圣阶，只怕早就被灭队了。之后他们幸运地和水部汇合到了一起，队伍里多了一名圣阶高手，这才终于安定下来。你不知道江城那边怎么样了？以江掌门的能力，这虚仙界怕是依旧能够轻松纵横了。是啊，若我们能够和他走在一起就好了呀。水部虽然同为仙夷族9部，和新部以前没什么过节，但现在大家并没有那么亲近，两边数百万年没有交流过，陌生得很，对方就没怎么拿他们当自己人，只是勉强允许他们走在一起吧。一路上因为实力不济，白眼也是没少遭啊。想想还真是不如和江城结盟时舒服，什么后顾之忧都没有，就连死了都可以复活，稳得一批呀。就在一行人传音交流时，朱新追和水部的控水珠同时亮了起来，一个朝着左边，一个朝着右边，同样呢也是一副要破空而去的架势。这难道是终于找到仙界入口了？肯定是，总算有反应了。两支队伍所有人同时欢呼雀跃。不过呢，2件传承法宝指引的是2个截然相反的方向，这又让众人有些惊疑不定，一时间不知该怎么抉择了。水部的族长屠姑很快就做出决定，2部分开，各走各的。第181集，九宝绝仙阵。青梭有些不安，这要是分开了，新部再遇上其他的御剑，那就危险了呀。只是呢，他的意见没什么用。屠姑下令之后，水部许多族人甚至私下说：“哎呀，总算扔掉了这个累赘了。”这让青梭等人心里五味杂陈呢，开始怀疑仙夷族这个统称究竟还有什么意义。我们也出发吧，只要到了仙界，一切都会好起来。新部众族人默默点头，再次踏上了未知而又险恶的征途。不过这次的旅程比他们想象的顺利了许多。在朱新追的指引下，仅仅过了10天，他们就到达了一片空无一人的草坪上。碧绿的草坪不大，也就1里方圆，但在处处飞沙走石、规则混乱的虚仙界，简直就是一片奇迹啊！哎呦，这是哪里啊？好浓郁的灵气啊！进入这里之后，我感觉自己的心境得到了许多的感悟。我的天哪，这里难道已经是仙界了吗？他们兴奋的在这片小草坪上是又蹦又跳。这几个月来实在太苦闷了，难得有了这么一处净土。青苏也露出了久违的笑容。而很快又有一个好消息传来，草坪中心发现了一个不知名的玉台，那玉台中心有一个凹槽，形象和朱新吹一模一样。太巧合了，这一定是9位仙祖当年的安排。难怪他们和水部得到的指引方向不同呢，看来水部那边应该也有个类似的地方。绝对是这样了，没错了。族长，快把朱新吹放进去试试吧。我猜放进去之后就能够直接传送到仙界了。好期待呀！在族人们的催促下，心情同样无比激动，就连心跳都快得异常的轻松，小心翼翼地将朱新吹放在了那个玉台的凹槽中。一道白光冲天而起，旋即逝去。紧接着，朱新吹仿佛和玉台融为了一体。青梭猛然发现自己再动不了了。不光是他呀，在场所有新族部落的人全都化为了雕塑，他们全部保持着之前的欢呼雀跃的神态，凝固在那儿。青梭还有意识，只是他的神魂像是被封了起来，再也无法与其他人取得联系了。再看那玉台上的花纹，他只觉得无比的诡异，令他一阵头晕目眩。仿佛有一条不知名的丝线从里面蔓延出来，一直连接到他的心脏，慢慢抽取了他体内的生机。为什么会这样？他们不是应该出现在仙界吗？为什么最后等来的是这个结局呢？他有无数的问题想问，但根本开不了口，更不知道该问谁。而就在同一时间，一座小湖中心，500名水部族人也同样化作雕塑。当仙夷族几件法宝相继进入各自的凹槽后，虚仙界内所有人都看到了一条条横亘虚空的锁链，那锁链触手可及，却又不存在实体，仿佛只是幻象。有人沿着锁链不断的飞行追寻，却怎么也找不到那锁链的源头。发生了什么了呀？虚仙界产生了什么变故吗？难道
是仙界通道快要出现了吗？为何老朽从这锁链中感觉到了不祥的气息呢？各大域界的高手们反应不一，有的人欣喜若狂，有的人则是眉头紧皱。遥远的上界仙宫之内，一尊散发着金色光芒，就连仙魂都无法看清真容的大能缓缓地睁开了眼睛。他的面前匍匐着9名形象各异的仙人。禀师祖，九宝绝仙阵终于有反应了。那金色仙影缓缓开口，声音从四面八方传来：如此甚好。下方一名弟子躬声说：目前已有4件法宝归位，只待九宝全部归位，虚仙界的一切生灵便会瞬间被诛灭。经此一役，下界的千万年的精华将会消耗一空啊！这个计划在千万年前就已经布局了，将混乱虚地击沉到下面，扰乱飞升天地法则，阻挡下界飞升者，这是第一步。这一步其实还存在漏洞，下界万域什么样的妖孽都可能出现，尤其那种身负位面之子气运的人物。千万年时光，他们甚至可能会修炼到超脱圣阶极限的地步，最终引起天地规则的排斥，强行将他们驱逐出下界位面。当年仙夷族那9位仙人正是因此而回到了仙界。为了掐灭这种情况，仙界大能们提前在虚仙界布下了9宝绝仙阵。此阵发动时需要汲取范围内的生灵之气作为养分，同时呢，也要有人带着9件法宝主动去应劫。于是仙界大能们连手蒙蔽天机，送了9名天仙下界。原本他们是打算送仙王下来的，结果仙王的气息太强了，刚下界就触动了天地规则，9位仙王全部身死道消，一直把人选降低到了天仙，才终于勉强逃过了规则的诛杀。9位天仙在下界弄出了仙夷族这个族群，将9件法宝留给他们，并透露了虚仙界的存在。仙夷族将来开了虚仙界后，各大域界的高手面对9个入口，又怎能无动于衷？他们也会跟着进来一探究竟。9宝无论落在谁的手里，哪怕是被避风那样的人抢走，迟早都会依照指引回到各自的阵眼位置。这就是一场注定会发生的杀劫。当作为养分的应劫之人被消耗陨灭之后呢，大阵才会停下。那时候虚仙界会关闭，9件无主的法宝也会重新散落到下界，被有缘人得到。再过千百万年，当下界万域顶尖高手重新昌盛起来时，新的9宝拥有者也迟早会再次打开虚仙界，新一轮的杀劫就会像轮回一样，又一次横扫万界精英，周而复始，不给下界一丁点崛起的机会。为何9位天仙不干脆把下界毁掉呢？那是因为办不到啊！哪怕只是屠灭1域的亿万生灵，都足以让他们提前被那无边业力反噬而死，甚至他们背后参与了计划的仙界大能都会被那业力缠身，逐渐的衰亡。原本他们以为用不了100万年9宝就会归位一丝，但没想到第一次仙夷族9部上去时，由于被乱流和血煞之气杀死了很多族人，提前仓皇退了出来。更没想到9部之间生出了越来越多的矛盾，之后老死不相往来，将近1000万年都没有再合力开启过。不过好在现在终于还是开了。又等了几天，已经有8件法宝归位，只差最后1件，大阵就会发动。这几天呢，仙界都有许多顶尖大能在等待着历史性一刻的到来。然而又等了3个月，大阵依旧还是之前的状态，并没有发动。哪一件未曾归位呀？炼蛊饭。大能们虽然修炼了亿万年，几个月时间不过弹指一挥间，但此时还是忍不住有点罕见的焦急的心情。这千万年来无法飞升，下界万域肯定憋出了一大帮妖孽级别的圣界天骄，这帮人杰要是成功到了仙界，那可就麻烦了。本期第182集，这是要闹啥呀？鬼知道其中有多少个位面之子，没准连出好几个玄罗仙帝都有可能的。他们可不想看到这种事情发生，还是早点全都抹杀了干净。如果可以，他们恨不得派人催促一下，赶紧的别磨叽了，给你炼蛊番就是为了让你完成现在的使命，加把劲儿啊！蒙蔽天机再送人下去没那么简单，他们无法干预虚仙界，除了等待也干不了别的。只可惜啊，那么多仙界大能的密切关注，江掌门感受不到，他们心里的呼声，江掌门更是听不见。那漫天的锁链他看到了，但他无动于衷，依旧坚定地朝着祭坛的方向发展。如果仙界大能们看到这一幕，估计会急得跳起来。祭坛是虚仙界能沉下来的关键，正因为有了祭坛镇压，混乱虚地才会一直安安分分待在仙界和下界之间。如果祭坛出了问题，会发生什么呢？谁也无法预料。这天呢，江城等人终于来到了祭坛附近，望着前方绵延不绝、飞到高空都望不到边的墨玉高台，众人感受到一阵恐怖的威压。老莫，你们管这玩意儿叫祭坛？这前方的高台层层叠叠，宛若崇山峻岭，至于大小方圆，怕不下几万里。莫说祭坛了，就是城池也没这么大呀。确实是祭坛，当年我们就是从这里杀向对面的。望着那熟悉的高台，莫尘不禁感慨万千。历经千万年，想不到这祭坛没有丝毫的损坏，还和当初一样。只是当年战死在这里的亿万仙魔却再也活不过来了。这时，后方突然传来一阵阴森森的冷笑。多谢你们带路，跟了你们1年，果然没有白费功夫。这宝地就由我们捷族先登了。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呢，后方沙尘中腾出了5道颜色各异的烟雾。有韩域的5大鬼王，
三眼虎和莫尘同时一惊，做梦也没想到这1年来身边居然时刻有人窥视，这一批人藏得也太深了。五大鬼王一开始是自己探索仙界入口的，但找了几天没有任何的眉目，之后便回转过来，重新找到了江城一行人。成哥的炼蛊幡是开启虚仙界的道具之一，再明显不过的线索，与其漫无目标的乱找，还不如跟着他。这种事其他圣境办不到，毕竟无论圣域还是神魂法宝都很容易被感知到，唯独他们5个在这里存活根本不需要法宝，也没有放出任何气息波动，还真就没有被发现。他们没看到飞仙门众弟子成就魔体的一幕，却看到了三眼虎暴打众妖王的大战。这强悍的战斗力让他们不得不熄灭抢下炼蛊幡的心思，一路继续在后面隐藏跟踪，每天看着那几个家伙贪图享乐，夜夜笙歌，而自己只能在暗处吃灰。五大鬼王极度不爽。不过好在今天他们终于苦尽甘来了。一成不变的荒凉地带突然出现这么一座宏伟到极致的城池，他们用脚趾头想想都知道里面肯定有宝物呀。这种事那当然要捷足先登。没等众人反应过来呢，5道烟雾瞬间消散在了虚空中。鬼王们已经杀进了祭坛范围了，旋即里面传来一声声惨叫，伴随着5声清脆的爆裂之声，前方地上落下了5滩颜色各异的粉尘，那似乎就是5大鬼王的本体。风一刮，屁都不剩一个了。成哥和众人面面相觑，懵逼了呀，咋的了？这是刚刚发生什么了呀？只知道自己好像中计了，对方的阴谋得逞了，然后呢就没有然后了。那个木儿，5大鬼王死了啊？应该是吧。你说这想到哪样呢？自己好像还得感谢他们5个用命探出了危险。哎呀，他们太冲动了呀！人为财死，抱不动人心嘛。原本跃跃欲试想提前冲出去的双兔王和聘姬王顿时凉了半截。哎呦啊，这里也太危险了，谁能活着到祭坛？你说？三眼虎抱怨：“哎，老莫，你说你瞎指挥什么路？你说你啊，害得咱们白白浪费了时间。”莫尘也无奈呀，看来是老朽想差了呀。这毕竟是当年诸位魔帝联手炼制，留下了手段，而下界最高连真仙都不到，根本不可能到达呀。外面的血煞之气已经快要凝成实质了，或许是因为祭坛的原因，就连规则乱流都比其他地域汹涌了许多倍。炼蛊幡在半空飘飘荡荡，举步不前，仿佛很畏惧那黑色的祭坛，而玄龟王也无法稳住身形了。一行人就像是大海里的孤舟，随时都有倾覆的危险。稍微往外探了一下，众人的执念瞬间被湮灭了。说白了，这祭坛太高端了，高端的下界生灵连接近都办不到，就算是有9件传承法宝也无济于事，只能远远的看一眼。哥呀，实在不行的话，咱们就按照炼蛊幡的指引，回头往另一个方向去吧。江掌门摇头，我的字典里没有后退。哎，哥，你这话豪气啊，随口一句话都这么有哲理。三眼虎一边拍着马屁一边提，要不这样式的啊，那个先让这俩丫鬟出去探路，他们要是死了呢，对咱们来说也不算什么。他们多死个几百次，没准就能把这进去的路找着了。话音一落，聘姬王、双兔王同时破口大骂：“三眼虎，你这个卑鄙的东西，我们跟你势不两立。老娘要是能活着回去，一定把你这一族都灭种了，免得再出现你这样的祸害。江掌门，千万不要听他的呀！”他俩还不知道陈哥能复活呢，可不想白白送死。江城悠悠看了这无耻的老虎一眼，他娘的，原来这俩女妖王在你眼里只是投石问路的工具人吗？这俩妖王虽然不是自己人，但相处大半年了，每天服侍的挺周到的，哪怕明知道是被迫的，那好歹混个脸熟呀。就连自己都下不了狠心，你还是他们同域的老乡呢，能不能稍微有点底线呢？行了，遇到真正的危险，我怎么能让别人上呢？成哥独自站在玄龟王的头顶，傲然地望着前方耸动的祭坛，胸肌拍的是梆梆响。作为掌门，危急时刻我必须要冲在第一线。前面对别人来说是死地，对他来说呢，算什么呀？有系统复活瓜，怕个毛啊！三眼虎满眼狐疑之色，他才不信江城这么高尚。哥呀，你是认真的吗？莫尘也破天荒地劝了起来。掌门三思呀，祭坛是先帝手段，周边规则乱流更是比其他地方汹涌了10倍不止，这太危险了呀。他一直很相信位面之子的气运，哪怕不可能的事情也能办到，但这气运能敌得过先帝的手段，外加乱流规则吗？他不敢打包票了。本期第183集，英俊的勇者。江城心意已决，过一回头露出一个充满悲壮色彩的微笑之后，他向前飞了出去，脱离了炼蛊幡的范围。下一瞬他就被那规则乱流以及祭坛攻击给锁定了，根本来不及做出任何反应，也来不及抵挡。魔帝的手段距离他现在的境界太遥远了，何况是许多魔帝合力留下的手段，仅仅不到1秒钟他就死得一干二净。后方众人没来得及仔细看呢，就发现掌门不见了，宿主被杀，正在检测敌人实力，安排复活方案。系统提示音如期的响了起来，然后呢就陷入了一段不短的沉默。好像这次的情况很复杂，系统也要花点功夫才能解决，毕竟这次杀他的不光有祭坛，还有那规则乱流，很难一次性的对症下药。成哥都等得不耐烦了，30秒了，系统老兄，你这要犯规了呀，你有点不给力啊！宿主勇闯万魔封禁祭坛的精神终于打动了虚之地精，受到感召的他决定助宿主一臂之力，
啥玩意儿？什么虚之地精？难道这虚仙界还有自主意识吗？宿主复活，一活过来，成哥就发现不同了。刚才瞬间就将他撕碎了规则乱流，现在远离了他，对他一点伤害都没有了。不光如此呢，那祭坛的镇杀手段也被规则乱流强行隔绝在外面，范围不大，也就他的周身3尺。然而这3尺却成为了整个虚仙界最安全的空白地带。年轻的勇者呀，欢迎你的到来。一道苍老的声音回荡在他的脑海里，成哥嘴角抽搐，什么鬼勇者呀？中二病附体吗？你咋不问问你是要这个金斧子还是这个银斧子呢？当然他没问啊。谁说话呢？谁？我是虚之地精，谢谢你来救我。我啥时候救你了？成哥左右望了望，搁哪儿呢？我无处不在，整个虚地都是我的化身。靠，这么屌！成哥小小的震惊了一下。好了，年轻的勇者，时间不多，请跟随我的指引，打碎那该死的祭坛。这家伙说话怎么这个味儿呢？成哥极度怀疑这是不是什么 NPC 呀？不过呢，那个祭坛一看就很不祥，刚刚也是杀死自己的罪魁祸首，确实要除掉。打碎祭坛没问题，但我能不能提个要求啊？虚之地精显然没想到勇者还会提条件，以至于都沉默了片刻了。什么要求？请叫我英俊的勇者。虚之地精再次被噎住了，许久之后才说：好的，英俊的勇者。我们该出发了，我会帮你隔绝祭坛的攻击，请你全力的破坏它吧。还在龟背上的众人于是就看到了江掌门的身形突然再次出现，随后也不打声招呼呀，就那么朝着祭坛的方向飞去。哎呦哇，不愧是主人呐，这都能活下来，厉害呀！掌门果然是有大气运护体之人，这种必死之举都能安然无恙。三眼虎看了看一脸震惊的双屠王和聘姬王，酸溜溜的，那风头又被成哥给粗了。在他们这七嘴八舌之下，成哥已经飞到祭坛上了。英俊的勇者呀，快和我一起去祭坛之巅吧！前面带路。江城继续向上飞行，不知飞了多少里，才终于到了这祭坛的顶端。祭坛的上方是一座洁白的小塔，这小塔也就3米高而已，与通体漆黑的祭坛形成了强烈鲜明的对比。塔身表面铭刻着复杂奇诡的图案，看一眼都让人极度的不舒服。这里就是祭坛的核心，也是最为薄弱的部位，快摧毁这座塔吧！成哥顿时不爽，这什么语气啊？你跟谁说话呢？虚之地精顿时一阵无奈，只能换个措辞。英俊的勇者，请求你摧毁这座塔吧！你这不得劲多了吗？成哥很满意，然后拔出了自己的圣器大成长离剑，聚起了一身灵力，狠狠的一剑就劈了下去。圣剑带着毁天灭地的气势，与塔底基座猛烈的碰撞，最终呢发出了金铁交接之声，火光一剑，然后那座基座上就出现了一道浅浅的缺口，就米粒这么大。靠，这塔这么硬啊！他倒是猜到这塔没那么容易被毁掉，毕竟是先进魔帝的手笔，要不然呢他也不会拿出圣器了。但是没想到居然难到了这个地步，这还只是祭坛最薄弱的部位。要知道，单论着攻击力，江城早就已经超出了圣界的界限了。拥有混沌魔体的加持，再加上仙体以及前无古人的强横圣域，系统抽出的大圆满剑术，尽管还是圣阶初期，但说实话呀，近距离硬碰硬，天仙都碰不过的。他这一剑下去，放在外面的话，是能造成毁天灭地、天灾改变地貌的。结果在这儿呢，就这么点伤害。要是换成虚仙界那其他圣界高手来，恐怕毛都砍不出来一根啊！虚地之精并没有感觉到失望，反而很惊喜。英俊的勇者呀，您不愧是上天派来的破劫之人，果然能对这祭坛造成伤害呀！这破劫之人的称呼让成哥一阵腹诽，怎么感觉自己现在的人设和某个揭开封印放出山下猴子的东土高僧那么像呢？他又叮叮当当砍了几十剑，塔基又出现了几十个米粒大的缺口。相对那塔基呀，完全就是九牛一毛。他发现自己的圣剑都快崩出了一个个小小的缺口了，顿时心疼的把剑扔到了一边。不砍了，累死了，这砍得猴年马月啊！虚地之精急了，英俊的勇者呀，请您继续呀，不要停啊！只要坚持下去，迟早能砍断这座塔。多久啊？那得呀，1年、3年还是10年呢？成哥翻了个白眼，直接坐了下来，还揉了揉手指。你当哥是卖苦力的吗？这真是上天启示的破劫之人吗？虚地之精忽然有些怀疑人生了，不符合剧本啊！勇者不都是应该得到使命后像打了鸡血一样疯狂卖力的完成指引任务吗？英俊的勇者呀，这是在上天考验您的恒心呐！哄小孩呢？行了，老实告诉我，打断这塔你能得到什么？
虚地之经不想说，但看着江掌门的架势，随时都可能撂挑子不干，最终呢，只能娓娓道来：我能得到自由。1000万年前，仙界那群仙帝和魔帝用2座祭坛镇压了我，将我从仙界打落下来，再无法挣脱。你这么菜呀，2祭坛就给你干得无法动弹了。这2座祭坛血祭了1万仙魔，庞大的血煞之气腐蚀了我的气机，令我虚弱到了极点，这才无法抗衡。他这简单的一句话，让成哥也不禁悚然而动。本期第184集，给点好处才办事。之前江城就奇怪了，怎么莫尘说的仙魔大战和虚仙界出现的时间隔得那么近呢？而且地点那么巧合呢？他现在终于明白了，什么狗屁仙魔大战，原来也只是为了镇压虚仙界服务的。莫仙人也是惨的，当年参战是被当成了祭品了。所以说毁掉这座塔之后，我还要再去毁掉另一座仙族的祭坛。虚地之经一听江城的不耐烦的语气，就知道这小子随时可能撂挑子。那倒不用，只要毁掉1座，我就能恢复一部分力量，另一座我到时候能自己挣脱。江掌门这才松了口气，那1座就这么烦人了，要再来1座，那让人活不？那按照你这么说，我是在救你啊？是的，英俊的勇者呀，您的恩情我会一直铭记的。去你大爷，能不能来点实际的？什么铭记恩情玩的都是虚的。他嘿嘿一笑，搓了搓手。那个，实际点的好处有没有啊？你说你活了这么些年，应该有不少收藏吧？虚地之经强忍着骂人的冲动。没有。这家伙还真是让自己白白出力啊！我这可是在救你啊！你一点力都不出，就在旁边看戏吗？而且你居然一点报酬都不给，你这让人心寒呐！成哥直接起身，做事要朝下走。英俊的勇者，请您留步，留步！虚地之经连忙挽留，这勇者的画风和他预想的偏差太大了，不得不动之以情，晓之以理了。只要我脱困离开这里，飞升规则就将恢复正常，这是造福下界1万生灵的壮举。他们飞升关我屁事？我就问你，我能得到什么？你将来也能飞升成仙呢？你觉得以我的俊帅会成不了仙吗？虚地之经还真的没法反驳。江城的仙魔同体一直修炼下去，超脱下界位面的承受极限，最终引起位面排斥，强行被赶到仙界，迟早的事。他之所以对虚仙界那么热衷，只是为了早点去仙界罢了。纠结了许久呢，虚地之经最后不得不忍痛放点血了。我可以赋予你的圣域一条新的主规则。还有这好事呢？圣域成型的那一刻会生出若干条规则，这几条规则从修饰自己的圣域诞生，最为亲近也最容易操纵，所以呢被称为主规则。能有多少条主规则，从那一刻就注定了。就算将来成了仙，也还是继续精炼那几条主规则。从其他途径学到的规则只能称之为次规则。次规则不是自身圣域诞生出来的，就算有所涉猎，也还是会差许多的。所以呢，主规则越多，当然就越厉害了。一般圣阶高手的圣域都会有3到5条不同的主规则。成哥从来没有研究过什么规则，但因为他武道根基太过深厚，圣域成型时直接获得了9条规则，这已经算非常出众了。毕竟能超过9条规则的圣境可是凤毛麟角的。你能办到这事儿？按照莫尘所说，给别人的圣域赋予一条主规则这种事根本不存在，就连仙帝都办不到。那当然，你进入虚地之后，应该也看到到处都是规则乱流了吧？规则本就是我最擅长的。虚地之经难得的骄傲了一次。哦，厉害啊！哎，那你拥有的规则很多呀，一共多少条呢？990条。啥玩意儿？你有990条规则，居然才赋予我1条？不是你挺小气，你有良心吗你？看着他那痛心疾首的表情，虚地之经很纳闷，这和良心有关系吗？不是我小气，而是主规则过多的话，圣域承受不了。而且太多的主规则，你将来成仙后根本精炼不过来，反而会影响你的进境。就算我给了，你也承受不起呀。扯犊子吧！江掌门会考虑这个吗？他只知道多多益善。990多条规则呀，这要是摆出去，那多牌面啊！仙界独一份吧。那是我的事，我告诉你啊，现在就看你愿不愿给。虚地之经被他噎得无话可说了。其实呢，他之所以不愿意，还是因为赋予别人规则就像是从自己的身上书写，后面起码要数百亿年才能够恢复过来。要不是为了脱困，他才不会给出这个报酬呢。仙界出现的第一天，他就存在了，至今也没有哪个修士能得到他的1条规则。眼见他态度松动了，江掌门连忙趁热打铁。我说啊，你呢也是死脑筋，多给点主规则，我的圣域能变得更强，出手威力更大，那砍起来更快。你看我也不是全为了我自己，对不对？也是为了你能够尽早脱困呢。
晓之以情，动之以理这种事成哥很熟练。哎呀，哪知道啊，我自己这么在乎，你这个被救的反而拖拖拉拉的，真是让人失望啊。有句话怎么说呢？这真是皇帝不急太监急啊，不对，皇帝不急太上皇急啊。虚帝之情才不相信这小子是为了他呢，分明就是无利不起早。不过呢，江城这番话倒是有道理，就算没法把那主规则立即精炼起来，只是增加一些数量，也足以让他的圣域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出手的威力确实会更强。行，这可是你要求的，那放出你的圣域吧。江掌门毫不犹豫地放出了自己的超出了100万里的圣域，虽然超出3指范围后很快就被祭坛碰灭了，但3指范围内还是存在的。虚帝之惊震惊了，你的圣域这么大，咋做到的呢？身为独一无二的英俊勇者，这不是很正常的配置吗？虚帝之惊看出来，这家伙就是个逼王啊！行，那我要开始赋予规则了。如果你承受不住，就提前说一声。他可不想把全部的990条规则全都给出去，估摸着呢，就算这么大的领域，给上百条的也就极限了。哥最大的优点就是胃口大，来吧！紧接着，江城的领域就出现了一条火红的丝线，他立即感受到了炙热和温暖，这是火之规则。一进入他的领域，就让他感到无比的亲切，仿佛这就是自己的领域内孕育出来的。这条规则目前还很弱，因为他只是刚刚得到，想精炼掌握到如臂指使的地步，就需要耗费极大的苦功了。而想把这条规则练到大圆满，更是需要无比漫长的岁月。不过呢，这条规则从一开始就成为了他的主规则，所以现在已经让他的圣域规则变得更加完善，圣域的力量也再次增强了一部分。而这才只是开始。本集第185集，你在逗我。紧接着，五颜六色的其他规则丝线纷纷出现在他的圣域内，一进入，很快就钻进了圣域的深处，而且自然而然的游到对应的5道根基之下，与之融为一体。一连赋予了100多条，虚帝之境停了下来。行了嘛，主规则太多，无法完全掌握，你应该感受到圣域的不稳定了吧？你说啥呢？我感觉很好啊，咱继续，加油，撑死我！虚帝之境相当无语，只能继续了。就这样，一直到了最后990条，成哥都没说一个停字。当990条主规则全部融入圣域之后，江城一共拥有了992条主规则。这是因为他原本就9条主规则，与那990条有几条重合了。这992条主规则分别与9大5道根基融合在一起，让他对圣域的理解突飞猛进。但相应的，他的圣域确实变得混乱了许多倍，完全不像其他圣阶高手那般，圣域几条主规则井井有条，能掌握的如臂之使。大出血的虚帝之境幸灾乐祸。你现在这圣域还没有入圣的领域那么清晰，992条规则全都是混乱期的。这些规则不练到入门境界，你根本无法将圣域凝为道心。拥有道心才是成为一个仙人的标志。那时候呢，所有规则都在道心之内，威能要比圣阶时强了许多倍。成仙之后想继续精进，主要就是修炼那颗道心，让它变得越来越强。但想要将圣域凝为道心，最基本的条件就是将所有主规则都精炼到入门境界。这需要对规则的理解，需要大量感悟，需要漫长的岁月。在虚帝之境看来，这一小子这辈子没指望成仙了。992条主规则全部从混乱级提升到入门级，要修炼到猴年马月，只怕寿元耗尽都没有1/10呢。我看你以后怎么玩。反正他要的只是现在脱困，至于将来江城能不能成仙，关他鸟事。哎呀，那是对别人，以我这万古无二的天赋，你觉得这算什么难事吗？成哥根本就懒得想那么多，他只知道现在他的圣域虽然有些混乱，但整体强度比之前强了至少10倍。没办法，主规则多了100倍呀，就算是没法控制好，那总量摆在那儿呢。现在可以继续破这座塔了吧？啊，可以，咱说到做到啊，最有契约精神了。成哥又把刚扔掉的剑捡了起来，然后放出了圣域，朝着那塔底基座全力来了一下。一声闷响，这次呢，那座塔的基座被他砍了一个鸽蛋大的缺口，比之前的威力不知提升了多少倍。992条主规则加持的圣域还真的不是盖的，细小的碎石崩飞出去，还有一阵白色青烟袅袅升起。太好了，以这样的速度，用不了100万年就能成功了。陈哥心说：“你换会不会算数呀？啊，这一座塔底的基座也就是半米长宽，一次砍一个鸽蛋那么大，你用不了1天就完事了吧？还100万年？”但紧接着他的目光就呆了，就见刚刚被他砍下的小缺口正在慢慢的愈复平整，就像是会自愈一样。再看之前砍出那些更小的缺口呢，早就恢复的干干净净，和新的一样。我靠，这什么情况？来，你给我解释解释。哎呀，这座塔和整座祭坛是连在一起的，所以这里受到外力损伤时，会得到祭坛力量的修补。不过你也不用担心，祭坛的修补没那么快，只要你砍快点，算100万年差不多也就砍断了。我靠！难怪这虚帝之境上千万年没法脱困呢。
你在逗我？要在这里连续挥剑100万年，成哥表示自己宁愿死去，哪怕不复活了。别说100万年，1年他都受不了。应运的勇者，你收了我的规则，而且你说了你最有契约精神。对虚地之星这种从仙界诞生时就一直活过来的存在而言，100万年根本不算什么。他可不希望江城放弃了。他妈的，搁这儿等我呢！哎，我就说你那990条规则怎么都会给我的那么顺利呢？你这给我挖了个坑啊！嘿嘿嘿，应运的勇者，您误会了。虚地之星难得挤兑他一次，现在一旁偷着乐呢。看来不拿点真本事出来是不行了呀。成哥叹了口气，为了这主规则出点血没办法了。哦，难道你还有其他的手段？他表示不信，一个圣阶再强也强的有限。成哥已经算是远远打破这个极限了。说实话，在下界能碰到一个攻击力达到如此级别的圣阶，虚地之星都暗暗感谢上苍，能赐给自己这么一个精壮啊，不是强壮有力的帮手。成哥没回话，他点开了系统面板，调出了暴击技能。暴击宿主可消耗积分，将下次攻击变为10倍暴击效果，冷却时间1天。点开暴击，面板显示他如今已经是圣阶后期了。他又是按照他的神魂等级来算的。圣阶初期时消耗1亿分，而现在圣阶后期使用一次需要消耗3亿分。为了不连续挥剑100万年，成哥别无选择了。他全力展开领域，苍龙威压、夺之英魂、御之英魂什么的全都用上了，仙体和魔体同时催动，又吃了几颗圣丹，调整恢复了一下状态。最后呢，点击下了暴击技能，用出大圆满圣阶剑术混元白阳剑之中的提升攻击力3倍，但需要燃烧全部灵力，后遗症相当严重的仪式，狠狠的就劈了下来。虚空中已经什么都看不到了，这一剑出，延绵数万里的祭坛在瞬间都被笼罩在了一片白茫之中，四周规则乱流和祭坛的威能竟然都没能够遮掩他的光华。尽管一瞬间之后他就被规则乱流和祭坛驱散了，但那刹那的光芒却是无比的璀璨夺目，就连远处下方等待的一行人都被震撼住了。墨尘惊异不定，莫非有其他仙人下来了呀？一声巨响，那座3米高的白色宝塔被劈得凌空飞了起来，整个塔底基座彻底断裂，无尽的黑气冲天而起。当那座白塔被砍飞后，祭坛腾起了冲天的黑气，紧接着祭坛内部远比外界浓郁了1000百倍的血煞之气也跟着冲向上空。也幸亏江城提前成就了混沌魔体，这些血煞之气对他没什么影响，要不然呢肯定又死一次。与此同时呢，周边地域的血煞之气也同样的飞快蒸腾，仿佛突然间挣脱某种束缚一样。下方的牢不可破的祭坛正在以极快的速度崩溃垮塌，烟尘滚滚。而在远处玄龟王和背上的所有人全都被剧烈的冲击给打到了数千里之外。本集第186集，为什么不早用？我去，发生了什么？祭坛毁掉了？难道是主人干的吗？玄龟王有些疑惑，三眼虎酸溜溜的。哎呀，这么大的场面，苍哥应该没那么大手笔吧？而且现在不是要在那个祭坛里面找仙界通道吗？现在那祭坛被毁了，毁得好啊！老妹儿吓我一跳。这三眼虎没抱怨完呢，旁边墨尘就突然大吼了一声。三眼虎扭头看去，却发现这位饱经世情的老仙人面色无比的凝重。他定定望着那祭坛上方一道道冲天而起，最终消散的血影，忽然明白了许多事情。因为在那中，他看到了一些熟悉的身影，那是当年和他一同参加那场仙魔大战的同道。当这座万魔封禁祭坛被毁掉时，仙界之上无数大能被彻底惊动。那座祭坛被毁了，何人所为？虚仙界出事了，下界之人岂能坏得了那座祭坛呢？虚地脱困了，下界的封印要被破开，飞仙规则即将恢复呀，该启用假仙界了。当这座祭坛被毁掉之后，虚仙界遥远的另一端，另一座万仙封禁大阵也随之崩毁了。两座祭坛一毁，弥漫在整个虚地的血煞之气飞快的消散。正在虚仙界各处探索的各域界高手，在这一刻全都察觉到了不同了。发生了什么呀？为何我感觉这周边变得清晰了许多，好像是少了一层束缚？老夫也有同样的感觉。虚仙界发生巨变，莫非仙界入口真要出现了吗？此时的祭坛，虚地之惊的狂笑声在高空回荡不休。终于毁掉了，我摆脱了他们啊！对此呢，陈哥表示理解，毕竟被镇压了那么多年，谁不得憋疯啊？他掏出丹药服了下去，刚刚最后那一击直接掏空了他全部的灵力，得补点压压惊了。那个老兄，你现在自由了。虚地之惊的心情极好，连忙说：“没错，没错，多谢你了。哎，那你啥时候带我们去仙界啊？”江掌门说的理所当然，好像两人一开始就有这个约定一样。兴奋无比的虚地之惊也被他整懵了。你要去仙界，必须要靠自己的实力飞升啊！程哥还想搭个顺风车，闻言不由大失所望。所以
我还得等修炼到圣级巅峰再渡劫飞升。正是，不过你那992条主规则想全部修到入门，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啊。提到这个，虚帝之精又在偷笑。另外，我也不打算回仙界了。啥玩意儿？你为啥不回去啊？仙界那群仙帝魔帝太麻烦了，我还是找个僻静的地方好好待着，免得被他们又盯上了。这么胆小？哎，那你去哪儿？不会还留在这儿吧？如果虚仙界还继续留在原地阻隔着，那下界还是无法飞升的。等到彻底清除那些血煞之期，我就远离这里。不过，就算我离开了，飞升规则的恢复也还需要一段时间。离开之前，我还有个问题要问啊，你问吧。你其实一开始就能用出内击是吧？那最后一击呢，直接就把那白塔给毁掉了，威力比之前大了不知多少倍，省了100万年之功。虚帝之精现在冷静下来，仔细一想，这小子故意的吧？有这么一招，你为什么不早用呢？还跟那吭哧吭哧的卖力演戏，从自己这敲走了990条主规则。现在想着他肉疼了。没有，你误会了，我是那样的人吗？啊，我正是因为得到了那990条新的规则，才突然顿悟，悟到内击。如果没有你的规则，我办不到。你就编吧，虚帝之精是打死不会再信他了。没别的事儿，我就走了，后会有期。说是再会呢，其实呢，他再也不想相会了。虽然江城救了他，让他挺感动的，他却不知道成哥也在暗暗腹诽，救下来之后都不喊英俊的勇者了，太现实了。哎，等等，这虚帝到处都是你的化身，没错吧？啊，是，又怎样啊？你能不能帮我看看新部的人在哪儿啊？什么新部呀？就是一群人，那个用这个诛心锥法宝。哦，你说他们呢？他们被骗进了九宝绝仙阵，也幸亏你没带炼骨幡归位，要不然都得死。现在我脱困了，那九宝绝仙阵被我毁了，他们没事了。在他的随口介绍下，江城总算知道这仙级族9件法宝最终的使命是什么了。靠啊！仙界那群老东西太黑了呀！如果他真的带着炼骨幡一脚踏进去，那虚仙界现在没活人了呀！需要我帮你把他们送过来吗？啊，好啊，只要不是大出血，这点小事呢，他愿意帮忙。话音一落，青索等新部族人陡然间降临到他的身边。这是哪里啊？我们之前怎么了？之前太可怕了。为什么诛心锥会带我们去那里啊？所有的议论在见到江城之后，全都化为了惊喜。江掌门，终于见到你了，太好了，终于和江掌门会合了。江掌门，这段时间你去哪儿了呀？让我们好好找啊！青索的人热泪盈眶，看到他就像看到了亲人找到组织一样，那热情程度让陈哥措手不及呀。新部这群人不容易啊，先是被其他御界袭击，一路上胆战心惊的朝不保夕，之后和水部走在一起，天天遭受冷言冷语，最后还一脚踏入陷阱，差点全军覆没。这段旅程真的是闻者伤心，见者流泪。和玄龟王墨尘等人会合之后，青索看着龟背上的美酒珍馐佳肴和傀儡歌舞队，以及一些一看就是用来娱乐的设施，眼珠子都直了呀。成哥都难得的有些过意不去了，自己一路歌舞升平，打着麻将睡着觉，顺便弄了一堆积分和2个丫鬟，这对比太惨烈了呀。对了，江掌门，我们会突然被传送到这里，是因为你的原因吗？江城毫不犹豫的点头。啊，对啊，我和这里的一个土著大能意外结识了，得知你们落入圈套，岌岌可危，我顿时就坐不住了。新部诸位那都是我好朋友，对不对？朋友有难岂能不管呢？一番软磨硬泡，我付出了极大的代价，才请动那位大能解除了你们的危机。本期第187集，接引金光。尽管不知道提升新部的好感度有什么作用，但这种卖好的操作，陈哥已经熟练成了本能了，习惯性的给自己贴金。反正呢，虚帝之精早已闪人，他还不是随便怎么编呢？何况这次要不是他救了虚帝之精，青索等人呢也确实无法脱困。得知他为了新部如此努力奔走着，青索等人顿时感动得稀里哗啦，眼泪都冒出来了。江掌门，我们该如何报答你呀？这次你又救了我们，真是我们新部的再生父母呢。过了啊，你们比我老了上百万年呢，你说，哎呀，这个身为盟友呢，这点小事是我应该做的。终于安顿下来，新部族人此时总算卸去了全部的压力。和江掌门会合后，莫名感觉什么都不用怕了。墨尘凑了过来，掌门，不知那仙界入口可有眉目呀？此言一出呢，所有人都竖起了耳朵。放心吧，虚仙界很快就会消失，到时候飞升规则恢复正常，你们就能重新飞升了。哦，是吗？太好了呀！尽管无法像之前想的那样偷渡进仙界，但所有人还是要欢呼雀跃，至少真有了希望。但就在他们欢呼之时，上方灰蒙蒙根本没有尽头的天空突然亮了起来，大片大片的金光越来越亮，将整个虚仙界都照得如同白昼一般。哎，这是什么呀？江城好奇，正打算找虚帝之星出来问一问，就感觉那金光中传来一股莫名的吸引力。不光是他，此时身处虚仙界所有的人全都感觉到了，那金光中隐隐透出的吸引力，似乎在召唤他们去向另一个世界。这场面我在宗门的一本古籍中见到过。千万年前，我派祖师渡劫之后，天降金光，接引他进入了仙界。
这莫非正是接引金光？可是我们没渡劫啊！对呀，我都没到圣级巅峰呢，怎么可能出现接引金光呢？如今规则混乱，不用渡劫直接成仙，那有什么不可能的呀？这个机会可不能错过呀！有人直接冲进了其中一道金光的笼罩范围之下，随后呢，就见此人飘飘荡荡向着上空飞去，没过多久就消失在了虚仙界了。他成仙了？不会吧？哪能那么容易啊？无数人都疯狂了，纷纷向着那接引金光冲去，而后越来越多的人消失在了虚仙界。江城这边也不例外，星梭等人和玄龟王很快就认出了这是接引金光。江掌门，我们是否要上去？尽管心里都急得痒痒，但是呢，众人还是没有冲进去，而是等江城发话了，那就上吧。这样的机会摆在面前，没有拒绝的道理。想想自己的992条混乱劫的主规则，何年何月才能都修到入门啊？现在能直接去仙界，他当然乐意了。包括双兔王、聘金王在内，所有人都踏入了其中的一道金光笼罩之下。随后呢，他们感受到一阵并不强烈的吸引力，缓缓地飞了起来，越升越高。很快，他们头顶上方就出现了一片新的世界。虽然未到，但已经能看到那方世界里的蓝天白云、青山绿水。与飞沙走石、环境恶劣的虚仙界相比，那简直就是一片乐土。那就是仙界嘛，一定是！快进去！根本不需要任何的犹豫，众人纷纷主动向那片乐土飞去。当他们终于进入了乐土，脚踏实地后，只感觉到前所未有的安宁。一阵清风拂过，直让人心旷神怡，众人惊叫不已，欢呼雀跃。四周的气息比下界灵界不知道高了多少倍呀！许多新部族人才刚落下来，就立即盘腿坐下，在仙元之气的刺激下，他们就要突破了。又骑着他们这边呢，所有通过金光进入的人，此时都沉浸在狂喜中，有人热泪盈眶，有的人跪地亲吻着这里的泥土，还有更多的人一进来之后就忙着修炼突破。墨尘有句话没说错，从下界那种苦地方飞升上来的飞升者，骨子里就比那上界原住民更加锐意进取。只要给他们一丁点崛起的机会，他们多半都能抓住。各大域界的高手们很快就安顿下来，江城也不例外。他将玄机图内的弟子全都放出来。啊，这是哪里啊？不是虚仙界了吗？掌门，难道我们进入了仙界？江城没时间回答，所有人一出来，系统开始疯狂的给他加分。毕竟这可是1年过去了，玄机图足足过了8100多年。纪凌寒和林宁都突破到入圣9重了，而罗远、魏苗等人也纷纷踏入入圣1、2重。至于4代弟子，也清一色的都到了道宫境。没办法，尽管大部分4代弟子的资质没提上去，但大量丹药灵石摆在那儿，再加上天天都有入圣高手可以随时请教，还有墨尘曾经传授过的经验，他们想不升都难呐。成哥最后一星点发现，这次足足涨了172亿点积分，加上他原本就有的75亿，此时他的积分已经达到了247亿了。点开系统面板，他又点了升级，等级9，积分0-1000亿，可用积分147亿76855463。当前技能宿主可消耗积分凭空创造死物无冷却时间，注必须为宿主见过之物，物品等级越高，消耗积分越多。下级技能宿主可消耗积分倒流时间无冷却时间，注倒流回去之后，宿主本身状态保持不变，倒流跨度越大，消耗积分越多。得了，时光倒流都整出来了。江城对此没什么惊讶，毕竟复活都有，时光倒流算什么呢？倒回去之后自己状态不变，也就是说呀，现在多高的境界，回去之后还是多高。当然了，如果现在受了重伤，那倒回1天前也还是今天的重伤状态，并不是回到昨天的状态。这谈不上好，也谈不上不好，看怎么用吧。他更关注的还是凭空造物的技能。点开面板，脑袋里幻想了一下之前飞仙门的正殿，系统面板立即弹出对话框，需要消耗积分100，是否创建？飞仙门的大殿是非常雄伟的，毕竟之前不与圣地造的，方圆10余里，又气派又华丽。那么大的一座宫殿，居然只要100分吗？便宜过头了吧？系统终于良心发现了吗？其实这价格理所当然的，100积分已经相当于1万上品灵石了，而宫殿只是普通建筑而已，相对于1万灵石，价值根本无法比拟。灵石和世俗界的金银相比，那就是稀世珍宝。这也就是不与圣地从前的主殿，里面还有一些和修炼有关的设施，要不然呢，估计1分就够了。本集第188集，凭空造物。望着坐在河边草地上修炼和观望的众人，江城的装逼之心蠢蠢欲动。哎呀，这地方就是传说中的仙界嘛，连个住的地方都没有，太破了，太让人失望了。他的话让众人一脸莫名其妙，都到仙界了，你不赶紧修炼，你在乎什么住的地方呢？心部众人纷纷笑着，哎呀，江掌门说笑了，这里的条件都好到极点了。是啊，这里的仙元之气真是做梦都不敢想啊。我们现在要抓紧修炼起来，免得将来离开这里，见到真正的仙人之后会被无端的杀害呀。对，住什么的都不重要，那以后迟早会有的嘛。现在最重要的是自保能力啊。新部这500人打底都是道宫境，这种级别的高手，就算扔到无人荒漠都能一直活下去，何况是这种山清水秀、鸟语花香之地呢？尤其和之前的虚仙界一对比，这里完全就是天堂。作为下界修士，大家都不是脑子一热就动手的新手了，并不会到处乱跑，而是打算原地修炼苟一段时间，到了真仙层次再慢慢的四处探索。这让陈哥很郁闷，瞧你们这没有追求的样子啊，这让哥还怎么造出一堆宫殿来装逼呢？好在呢，他还有一群弟子。单泰第一个跳了出来，不行，怎么能让掌门入所荒野呢？
掌门受苦，痛在我心，我这就去伐木造屋去。他还以为这是掌门考验自己拍马屁的功力呢，屁颠的朝着不远处的森林飞去。其他弟子也纷纷跟上，不敢落后。山师弟，你回去吧，这种事还是让师兄来吧。不，张师兄你错了，我辅修炼器造房子比你那行的多。那我还是辅修阵法呢，一定能让掌门住的房子冬暖夏凉，无比的舒适。眼见所有弟子都中断了修炼，争先恐后的向着森林飞去，一副要大兴土木的架势。心部众人也见怪不怪了，反正飞仙门一直都是这画风。而成哥又是欣慰又是无奈，欣慰是弟子们一片好意，足见他们对自己的爱戴；无奈呢，这不是自己想要的剧本啊！行了，那停，造房子的小事还有那么麻烦吗？说完，他挥了挥手，同时点了一下创建按钮，一座占地10几里的庞大宫殿凭空出现在了不远处的草地上。红墙绿瓦，雕梁画栋，整座宫殿富丽堂皇，闪着宝光气息。众人都停了下来，看到了宫殿，所有人都合不拢嘴了。这不是我们之前的主殿吗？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啊？我的天，这是怎么做到的？掌门你太神通广大了吧！别说他们了，正在修炼的新部族人以及墨尘、三眼虎、双兔王等人也都陷入了震惊。他们确实对房子没什么需求，但凭空变出这么大的一座宫殿，太神奇了呀，完全超出了常理。何况能有更好的地方，谁会愿意席地而坐呢？许多弟子飞进去之后，发现里面真的和之前的主殿是一毛一样啊，说明这并不是什么幻术障眼法，而是真的。掌门，这究竟是怎么做到的？哥呀，俺服了，你这也太会享受了。江掌门，你这是何等法术啊？莫非你有移物储物的法宝，将那大殿搬过来了？青梭等人艰难的咽了口口水，眼睛都直了。这一反应终于让成哥的装逼之心得到了些许的满足啊！移动储物的法宝，他接连不断挥手，就见那群山之间一座座宫殿拔地而起。与此同时呢，还有飞瀑流泉、园林、亭台、楼阁、广场。短短片刻间，这群山环抱之地就变了样了，许多地方的地貌都变了。一座宗门的基础设施几秒钟成型了。如果说一座宫殿还能当成被凭空从飞仙门搬过来了，那现在的一切没法解释了。就连瀑布、湖泊都被造出来了，当然不会还是什么遗物的搬运。所有人都傻眼了，这又是仙术吗？神迹呀，完全是神迹呀！就连墨尘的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他摸摸这里碰碰那里，所有东西都是真实的啊！知道是仙术就行了啊！早说本掌门是仙人了，也不知道你们惊讶个什么劲儿。成哥花了1点积分变出了一支烟，然后点燃吸了一口，继续接受着众人膜拜大佬的表情。凭空建了个山门之后，众人的条件改善了许多倍。只可惜呀，这技能无法造火物，否则江城还打算造点飞禽走兽出来呢。这时呢，乖女儿扯扯她的衣服，妈妈，我们还没有到仙家吗？为什么没有见到灵脉啊？这一路旅途漫长，足足1年，可把她憋坏了。这让江城奇怪啊，乖女儿，难道这里没找到什么灵脉或者是仙脉吗？这里都有仙元之气了，条件比之前飞仙门那边优越的多呀。没有。阿黄扁着嘴，小脸上布满了不少的表情。出来前呢，成哥是承诺过的，为他找一条更好的灵脉。这就尴尬了，难道是因为这里太偏远，只能算是仙界的贫瘠之地吗？所以根本没有仙脉吗？按照墨尘之前所说，仙界的资源其实也早就被人占据了，仙脉肯定不例外。他摸了摸下巴，想着是不是该把下界做过的事情再来一遍，比如先干掉一个仙界宗门，夺了他们的仙脉。不过无仇无怨的不太好吧？其实最主要的原因呢，是他也不清楚仙人有多强的手段。飞仙门加新部看起来人多，但一个真正的仙人都没有。万一对面一大帮仙人挥挥手把自己给擒住了，到时候复活瓜也没有用呢。还是过段时间吧，等这边整体实力再上一个台阶，打探好周边环境和格局再说。随后呢，他点开了玄机图，开始研究着里面建造一条灵脉。系统显示还真的可以在玄机图内造物，不过灵脉的价格就贵了，6级的要1000万，9级的要100亿。飞仙门之前灵脉就是6级的，只是被阿黄提升到了8级水准。想着之前给女儿承诺过的要给她更高级的灵脉，他忍痛大出血，花了110分给阿黄在玄机图内造了一条8级灵脉，随后呢就把乖女儿移了进去。一看到了8级灵脉，阿黄兴奋的欢呼雀跃，一个猛子就扎了进去。对他来说里面的灵脉似乎比外面的仙元之气还要有价值。转瞬间，那条灵脉的等级蹭蹭涨，飞快达到9级标准，而且还没有停。没多久呢，就突破了9级的界限。本集第189集规则碎片。江城稍微感知了一下，那里面居然已经出现和外面一样的元气之力了。因为它的存在，灵脉周边数十万里区域都变得欣欣向荣起来。那些苔藓类的植物飞快的生长，很快超过了1人高，简直就跟成了精一样了。我靠，这女儿太神了呀！如果早点学会造物，那以前在下界时都能凭空在玄机阁整出一个小仙界了呀。乖女儿，喜不喜欢？太喜欢了。爸爸是不是很厉害呀？他的话半天没有得到回应，仔细感知才发现这女儿已经在灵脉里面睡着了。没能得到女儿的夸奖，成哥有些惆怅。之后一段时间呢，大家就在这里安顿下来。每天成哥依旧会提升一名弟子的资质，当然了呀，他自己也没有落下修炼。
5级抽奖100连走起。数了数呢，这100连就24枚仙丹。他吃完之后，神魂达到了圣阶巅峰，但灵力境界居然还在圣阶初期。哎呦，圣阶升级太难了呀！不管了，再来10亿了。如果还升不了级，那就再来一次。一连用了5次100连，他的灵力境界终于被推到了圣阶中期。除了仙丹和一些当成材料的天材地宝之外，5次100连又得到了6条通玄仙韵。成哥不墨迹，能用的就尽快用上提升实力，留着只会发霉。在众人无力吐槽的目光注视下，他又有6条武道被提升到了玄仙级。另外呢，这次又搞到了21件圣器和18件下品法宝。上次大成长离剑轰白塔时被碰坏了，他也懒得修复了，现在直接可以换新的了。而那些真仙级的武技功法，这次呢他没有提取，还是等到成仙之后再点击学习，自动满级好了。除了这些之外，他又得到了神品毒种、心种和医种，这3道也同样得到了顶尖的天赋。有了神品心种，他终于能学心部的控心阴雷。阴魂方面，这500连得到了雷之阴魂和毁灭阴魂，今后他每次攻击又能多出雷电和毁灭之力2重 buff 的加持，战斗力进步提升。玄机图碎片得到105片，再次合成之后，时间流速达到了19500倍。虽然时间流速涨幅越来越小了，增加的很缓慢，但人数上限却提升的很快。如今呢，里面能容纳的人数从之前的1200多，直接暴涨到了153010人。而玄机图内的地貌也发生了其他的变化，一条条郁郁苍苍的山脉拔地而起，奔腾不息的江河在群山之间蜿蜒不息，参天大树生机勃勃，具备了真正的世界雏形。这让成哥越发的欣喜，他决定来一发6级抽奖10连庆祝一下。6级抽奖1亿积分1次，10连那就用掉10个亿了。光芒一闪，奖励浮现在系统界面上。这次10连出现了2品仙丹，除此之外又一条通玄仙韵，让他把最后一条武道也提升到了玄仙级，天仙级的功法1本。另外呢，就是一些仙界才能出现的天材地宝。如果只是这样，那成哥肯定不满意。关键呢，这一次抽奖又出现了新的道具规则碎片。点开面板，系统自带说明书，规则碎片能将任意10条主规则提升到入门级，或将任意一条主规则提升到小成级。这种宝物要是传出去，会让无数圣阶高手发疯啊！想要让规则进阶，只能靠感悟，靠时间打磨。那些活了几百万年的圣阶高手，漫长的人生时光有一大半都是做这种事情。毕竟主规则等级越高，圣域越强，实力也就越强了。他们的圣域往往只有3-5条主规则，有的人呢限于资质，直到寿元耗尽那天都没能全部精炼完成。当然了，也有一些绝世天才，不光圣域有10多条主规则，而且还能在短短的10万年内就全部精炼到入门级。只是呢，这和眼前的规则碎片一比啊，顿时被秒成了渣。一枚规则碎片下去，就抵他们无数苦功。这对成哥来说，完全就是久旱逢甘霖，让他振奋无比。他现在成仙最大的障碍就是那992条主规则，让他苦修几百上千万年去慢慢感悟规则，那是在要他的命。哎呀，早就说了，对不对？精炼主规则这种事情根本难不倒成哥这样俊帅的天才。很可惜，虚帝之星不在这里，听不到他的话。这次10连抽得到了2枚规则碎片，很快他就将20条主规则直接从混乱级提升到了入门级，然后再接再厉，连续10连，一直把剩下的积分抽的只剩下20多亿了。他又得到了9枚规则碎片，短短几分钟，他就有110条规则达到了入门级。哎呀，这么一看，992条也不是很遥远嘛。把刚抽到的2级仙丹全部用光之后，他的境界正式达到了圣级巅峰，距离真仙仅有1步之遥了。之后呢，便是一段漫长而又枯燥的时光。至少对成哥来说是这样的，身边每个人都在苦修，就连双兔王和聘姬王都不例外。仅有了2个例外，那就是墨尘和三眼虎了。前者没有真正合适的身躯，而后者纯粹就是懒呐。随着时间的推移，众人渐渐发现一些不对的地方了。这里的仙元之气越来越稀薄，而且一直没能恢复过来，这很不对劲儿啊！墨尘皱眉，这个仙界我从第一天就觉得不大对，似乎少了一些什么。就像下界的灵气一样，如果吸收的人过多，确实会暂时出现一定的灵气稀薄，但因为源源不断产生的新的灵气以及四周填补过来的灵气，一片地狱的灵气应该很快就能恢复到正常水准，不可能长期灵气稀薄而且越来越低。仙元之气同样如此，现在外面的仙元之气浓度甚至还不如玄机图那被阿黄提升过的灵脉。不得已之下呢，成哥只能将弟子全都转移进了玄机图。这天，飞仙门外迎来了一批人。这是哪里啊？居然有如此气派的山门，难道这是仙界宗门？大家小心！在这里面时间还短，众人还没有见过这样的建筑呢，更别提正规的山门类。一行人顿时小心起来，然后这群人就看到了江城和墨尘青梭等人。江掌门，哟，归藏剑圣，你也在这儿啊？双方一见面，居然是熟人。剑域呢300剑修还剩200位，而除了他们呢，还有另外1000多名来自各域界的高手。只是他们现在状态不怎么好啊，不少人身上带着伤，一看就是经历了战斗的。本期第190集净尘仙莲。发现这里是江城的驻地之后，一个个惊讶无比。江掌门这是如何做到的？竟然能在这里兴建起山门，奇哉怪哉！莫非你找到仙人留下的住处了？成哥也没想到这个逼还能再装一次，淡淡的说：“啊，我随手造的，不值一提。”
于是呢，对面监狱众人高山仰止了起来。这居然是他造的，怎么做到的呢？虽然这些建筑本身价值并不是太高，但术业有专攻，即便实力如他们，也没法在短短几年内就造出如此景象的山门呢。哎呦，江掌门果然非凡人，如此手段老朽佩服呀！哎，老先生客气了啊。哎，你们怎么突然来这儿来？听到这个问题呢，归藏剑圣面色凝重。实不相瞒，我等只是为了避开风波，寻一处僻静之所，安心修炼罢了。他叹了口气，又摇了摇头。这话让江城惊讶了，这可是剑狱了呀，下界万狱之中排名前3的狱阶，战斗力超群，只有别人怕他们，哪有他们避开别人的道理呢？发生什么了？灵星剑圣沉声说：“江掌门可知，我们这次飞升并不正常。这次我们全部进入了同一个地方。”江城更惊讶了啊！你是说我们下界万狱这次进了虚仙界，现在还全都在一起？哎呀，这确实不正常。太平墨尘说了，飞升之后位置是随机的，偌大的仙界可能一辈子都不会再见面了。原本他就在奇怪，上来后怎么还和新部众人在一起呢？现在一听下界万域起码数十万高手居然还都在一起，更加无法理解了。对这规则，剑狱众人似乎也有所了解。归藏剑圣缓缓的推辞：“我等尚未成为真正的仙人，并未经过雷劫，所以这次没有按照正常的飞升规则随机散落。那我们现在在哪儿啊？”无根岛，此地据说是仙界的一片绝地，四周边缘是世仙雾海，莫说圣界，便是真仙也是沾之即死呀！什么？怎么会这样？后方青梭、双兔王等人全都惊叫起来。飞升上界，他们至今还沉浸在喜悦中呢。按照剑狱众人这么一说呢，他们现在进入了一片出不去的绝地呀，那还不如留在下界呢。江掌门悄悄传音问自己的百科岛精灵：“哎，无根岛和世仙海雾什么情况？”墨尘一脸迷惑：“惭愧，老朽从未听说过此地。不过仙界太过广袤，老朽所知的连1/10都不到。”这老人看起来不是万事通啊。江掌门叹了口气，又问对面的剑狱众人：“那你们怎么知道这些地名的呢？”剑狱众人都是下界的，按理不可能知道仙界这些秘辛。归藏剑圣面色凝重：“这无根岛上有5位真正的仙人。”仙人也被困在这岛上了？不错，那5位仙人都是真仙境，多年前被卷入此地。灵星剑圣说了：“据他们所言，想离开这里有2个办法。”哦，什么办法？其一是修到天仙境，但此地资源匮乏，仙元之气产生极为缓慢，几乎不可能。天仙？哥现在真仙都没到，那得何年何月呀？另一个办法呢？每隔100万年，世间雾海会出现净神仙莲，以此莲为舟，可平安渡出雾海，进入仙界大陆。要等那么久啊！江掌门感到很崩溃，怎么动不动就是100万年？他来到这个世界才那么几年，他实在受不了啊！倒是墨尘传音了：“净神仙莲，我怎么还是没听过呀？”陈哥没好心，你知道也太少了，还不如人家剑狱的人消息灵通，还上界仙人呢。听到这句话，墨尘很惭愧，感觉自己位面之子核心圈第一心腹的地位有些不太稳定啊。那你们准备等100万年了？对面的归藏剑圣苦笑摇头：“那净神仙莲只有1朵，只能承载万人，有仙人在，我等剑士恐怕得不到机会啊！”啊，还有名额限制啊！程哥咬咬牙，如果真要等几百万年，那这净神仙莲必须要抢过来跟自己姓。那5个真仙有那么好心吗？还给你们做这么多的科普啊？听到这句话，无论剑狱200剑修，还是剩下的上千名各狱界的高手，几乎都露出了愤慨的神情。归藏剑圣悠悠一叹：“唉，江掌门所言极是啊，他们岂会如此好心呢？这无根岛已经因为他们的存在而变成了3方角力的战场了。”在他的一番讲述下，江城终于知道了目前岛上的情况。5位真仙出现后，就开始收服各大狱界的高手为自己左右。他们有仙体、仙魂、仙力，又有仙气，对规则的运用也远超圣阶，实力自然是凌驾于圣阶高手之上。再加上追随他们，将来便能一起乘坐净神仙莲。有些狱界便渐渐归附了他们，成为了他们的附庸。这5位分别是环聪真仙、宁乌真仙、少虫真仙、心泉真仙、仲台真仙。他们5位并不是一路的，其中环聪真仙和宁乌真仙走在了一起，少虫真仙和心泉真仙结伴，而那仲台真仙则是一人。他们分别收拢了一批狱界，如今3方征伐不断。程哥听得头都大了，这是要整什么活呀？在这岛上玩一出《三国演义》吗？哎，那他们为什么会打起来呢？灵星剑圣淡淡说：“为了资源，杀了其他狱界的高手，便能得到他们的收藏。而且这也算是提前排除竞争对手，毕竟那净神仙莲名额有限，如果将其他人都杀掉，那剩下的人将来便能直接乘坐仙莲离开了。”哦，那你们加入哪方阵营了呢？自始至终一直未发一言的悲哀剑圣缓缓抬头，低垂的眉目渐渐变得无比锐利。“我们剑修绝不做附庸。”他的话音一落，身后200剑修和那1000高手纷纷愤慨出声：“不错，承先本为逍遥，岂可为人所奴役？若如此，我宁可身死道消。真仙又如何？纵是先帝前来，也只能压碎本圣的骨头，却压不完本圣的膝盖。”
他们这些话说的江城都不禁有些热血沸腾了。想想也是，下界这批精英高手有几个不是一方豪杰？让他们听本门长辈的话还行，要让他们屈居于外人之下，做别人的马仔，那是万万不可能的。哪怕实力不如上界仙人，但想降服他们的难度绝对比降服许多仙人要难万倍。甚至就连那些已经投靠了5大真仙的下界高手们，恐怕也都有着各自的打算。毕竟除了宁折不弯，还有隐忍算计。本集第191集，同网迎敌。那你们现在这是？那三方如今不光相互攻伐，吕布加入的玉界也是四处扑杀清剿啊。万域第一的荒域遭到乌宁、少虫2大真仙的突袭，已有10几位荒祖在抗击中战死。魔域损伤也非常惨重，实力不下于老朽的落魂魔圣都自报陨落了。我们剑域遭到了众台真仙及其麾下众部的袭击，战死圣界7位，入圣45位，道宫70位啊！青梭和玄龟王等人倒吸了一口凉气。荒域、魔域、剑域乃是下界万域之中排名前3的强大域界，尤其荒域更是稳稳占据了第一的宝座。据说这次荒域有100多名圣阶进入虚仙界，强得令人发指。而魔域的整体实力和剑域是不相上下的，就连他们都这么惨，那其他域界除了臣服哪还有活路呀？这3大域界的高手将来迟早会有更大的成就，当然不愿意现在臣服于区区的真仙，因此呢，全都被当成了出头鸟，重点打击了。至于他们身后的1000多名其他域界的，正是一路收拢起来的。成哥更惊讶的是，3大域界的战斗力，在真仙以及一批马仔的围剿下，这3大域界居然没有一个全军覆没的，也是牛啊！要知道，真仙和圣阶隔了一个位面，这几乎都是降维打击了。看来呀，这3大域界的顶尖高手全都是际遇非凡，某些方面超出了圣阶极限的妖孽。可惜收服不了，要不然成为自己人，那积分还不得疯涨啊？那你们现在什么打算呢？我们打算先避一避，恢复元气之后，和荒域、魔域取得联系，再做定夺。归藏剑圣重新浮现起了笑容，再次向江城发起了邀请。如果江长们愿意的话，可以与我们同行，多一个人多份力量吧。他这番话轻松明显易懂了。想想现在己方高手和人手不足，确实很危险。不过呢，成哥却是另有打算。听到这里乱了，敌人是他，朝不保夕，他简直啊，高兴的快要跳起来了。规则碎片只有6级抽奖才出，6级抽奖一次1亿分，他现在缺积分缺的嗓子都冒烟了，整天都在想着去哪能捞一笔呢。积分来的最快的途径就是打仗搜刮战利品。他仔细盘算了一下自己能开的一堆外挂和 buff， 最后得出结论：真仙应该压不住自己，更何况呢，那死了不还有复活吗？啊，这个我呢不打算逃避了。我要去和他们正面战斗。归藏剑圣不由一愣，啥意思？听到了对面有真仙，你不逃，反而还要去拼一拼？江长们切勿冲动啊！不错，真仙的实力不是我们能企及的呀。他和悲哀剑圣算是说得很委婉了，言外之意，你就是不自量力送死去了吗？而其他修士则纷纷摇头，眼露失望之色。江城的名字，他们中大部分人都没听过，倒是千灵域他们听过，是个实力中下游不怎么起眼的域界。以归藏剑圣的身份实力，居然对此人这么在意，本就让他们觉得莫名其妙的。现在更是觉得此人太过冲动，没什么脑子，根本不值得如此看重。对他们这些念头，江城压根儿懒得在意。他现在满脑子都是积分呢，谁都别想拦他。哼，我辈修士本就是与天斗，与地争，苦修多年，披荆斩棘，何曾畏惧过艰险？逃避不是本掌门的风格，区区真仙何足道哉？言罢，圣剑铿然出鞘，直指前方。后方墨尘、三眼虎等人暗暗吐槽：这话别人说还行，你说出来太违和了吧？你什么时候苦修了啊？什么时候碰到过艰险呢？你还披荆斩棘呢？不过呢，归藏剑圣却是动容了，他默然片刻，忽地纵声长啸：好一个江掌门，愧煞吾等，老朽愿同往迎敌。在归藏剑圣的号召下，剑域200剑修齐齐转身，决定和江城一起去战斗。成哥原本是要拒绝的，但想想这次应该不会死，说不定还能大展神威呢。那样的场面如果没有人见证，简直就是做菜没放盐，没什么味儿啊。所以呢，他不光答应，还把自己身边所有的人也都带上了。那几个真仙在何处呀？我等只知众台真仙的位置。带路！江城大手一挥，搞得好像他已经成了这群人的头领一样。跟随剑域的1000多名高手对这反击的决定极度不理解，在他们看来，这就是送死，实在是太愚蠢了。然而没有办法呀，这剑域的大腿是最粗的。最终呢，有300人选择了同行，而另外700人则是继续逃向了远处。带着这些人，成哥一路飞行，带着一大群人出去开战。他忽然觉得这样挺有排面的，只是他并不知道身后许多高手都在暗暗不爽呢。这一小子算哪根葱啊？剑域那么强，才是理所当然的领导者呀。要不是看在归藏剑圣的面上，谁会跟在后面？老剑圣给你面子，你真拿自己当盘菜了啊？把自己当成首领了？队伍飞出2000多万里之后，前方高空迎来了另外一支队伍，为首的是一头身形巨大、遮天蔽日、金光耀目的巨龙。在他的身后，战猴王赫然在列。除此之外，还有另外30多头妖王和上百头大妖。
我靠！金龙王大哥！一看到那双仿佛能够射破空间阻隔的金眸，三眼虎不禁打了一个寒战。他虽然击败了战猴王，但面对金龙王依旧还是很发虚的。而双兔王和聘鸡王则是惊喜的叫了起来：“金龙大哥，我们在这儿呢！”哼，这下三眼虎你惨了。他们似乎生怕金龙王看不到己方似的。两支队伍很快碰面，金龙王却并未一上来就出手，他的状态看起来也不怎么好，身上好几处龙鳞脱落，血迹斑斑，而他身后一众妖王也全都是伤痕累累，看起来经过了大战。前方可是天妖与金龙王阁下？归藏剑圣率先迎了上去。这老剑圣见多识广的样子，对天妖域似乎有些了解。不错，你是何人？金龙王停下云头，双眼在人群中扫射，很快就落在了三眼虎的头上。三眼虎瀑布汗，连忙悄悄传音给江掌门：“哥呀，等会儿他要是找我麻烦，你千万得罩着我呀。”而飞到前方的归藏剑圣则是微微一笑：“我等来自剑域，老朽归藏，这位是来自千灵域的江城江掌门。”这话让成哥听得很舒服。老剑圣够意思，自我介绍的时候还记得提哥的名字。不过呢，金龙王的反应却让江城有些失望。本集第192集，哥才是主角啊！归藏剑圣，金龙王收回了看向三眼虎的目光，神态变得郑重了。可是80万年前独闯断血域，一剑败3胜的归藏剑圣呢？此言一出，青苏和三眼虎、双兔王等人下巴都差点惊掉了。跨域作战会被天地规则压制，这老头去了别人的域界还能一挑三，太生猛了吧？难怪剑域这些人完全为他马首是瞻的样子。正是老朽，想不到多年前一点微末经历也能被金龙王阁下所知。归藏剑圣太谦虚了，你的实力本王是佩服的。金龙王的风格和其他妖王截然不同，他看起来很熟悉人类世界的一套，甚至还挺有风度的。金龙王阁下也遇袭了吗？不错，遇到了那众台真仙，与他战了一场，受了些伤。后方众人纷纷表示震惊，能和真仙打一场还能全身而退，这是何等实力？难怪归藏剑圣对着金龙王如此重视，原来他配得上。一旁的陈哥总感觉有些无聊，这俩家伙居然互相吹捧起来，搞得好像他们才是主角一样，很不美妙啊！金龙王身后除了天妖域的妖王，还有一些其他域界的妖族大佬。得知归藏剑圣等人是打算出去主动出击，刚刚被袭击过的他们嗷嗷直叫，立即响应。妖族大多好战，像三眼虎、玄龟王这样贪生怕死的本就属于异类。两支队伍合为一队，有了归藏剑圣和金龙王两尊超级强者，众人呢终有了些信心。而在悄然间，这支队伍的首领也变成了这两位了。至于一开始带队的江城，直接被其他人华丽的无视掉了。倒是金龙王深深的看脸江城。三眼虎这几年都是和你在一起啊？没错，他很被懒，但能让他心服的却没几个。看来今后要找个机会称称你的分量了。成哥对此表示很无所谓，甚至很欢迎。他还反问了一句呢：“哎，你宝物多吗？”宝物多的话，打赢了就有很多战利品。金龙王一愣，一时不明白他的意思。很快呢，他们就到达了敌方驻扎区域的附近。众人纷纷收敛气息，降下云头，就连妖族也都缩小了体型，先找地方藏好。战前是要有准备的，如何进攻，怎么配合，怎样选择时机和阵型，都非常有讲究。这一批人活了这么多年，对这些东西自然是烂熟于心。于是降落之后，众人就开始讨论战术了。对方目前还不知道我们到来，突袭之下可以先取得一定战果。不错，突袭可以打对方一个措手不及呀。众台真仙便由老朽和金龙王主攻，江掌门和悲哀剑圣从旁辅助牵制。归藏见过江城斩杀兽魂3圣的场面，对他的战斗力还是很看重的，要不然呢，也不会将他放在最重要的场战斗中。可是众台真仙麾下还有2万余的归附呢，这支都有不少高手，远多于我们呢。战猴王和嗜血王与灵星剑圣等圣阶巅峰高手齐齐站了出来。那群贪生怕死之徒，我可以以一敌10，可他们人太多了，不可轻视啊！其他人纷纷提出了意见。不错，我建议全力围攻众台真仙，其余人只需要拖住就行。只要那仙人一死，他们自会溃散。学人没那么好杀的，其实我们完全可以化整为零，不断的暗中袭击，消耗他们，以小胜为大胜。各大域界的高手们聚在一起，济济一堂，讨论的火热朝天呢。这一幕也算是修炼界古往今来未有的盛世，毕竟呢，平时大家八竿子打不到一起，真要飞升了，也都不在同一个地方。但江城却听不下去了。哎，你们是不是忘了谁才是最帅最夺目的呀？尤其归藏老头，你跟你那什么鬼提议呀？对付一个区区的真仙，你4打1就算了，你还让陈哥当辅助，你有没有搞错呀？我身为主角，怎么可能给你们打辅助呢？他长身而起，直接走向外面。哎，江掌门，你去哪儿啊？啊，没什么，那个你们继续聊你们的啊，我出去透透气儿。眼见他出去了，墨尘、玄龟王、青梭连忙跟上。三眼虎看了眼金龙王，最终还是选择了继续抱陈哥的大腿。没办法，相对于天妖域无敌的金龙王，陈哥更神奇，在他眼皮底下创造了无数的奇迹。来到外面呢，就看到陈哥又在那吞云吐雾了。三眼虎连忙凑了过去。哎，
给我来根呗。哎呀，这里面气氛太压抑了，弄哪也是心烦意乱的。成哥就给了他，也变出一支烟。三眼虎熟练的弹出了一缕火苗，点上。这段时间，他跟着江城早就受到熏陶了。掌门呢？你有什么打算呢？墨尘一看就知道，位面之子不愿给别人当陪衬，这再正常不过了。江城表情前所未有的凝重认真。哎呀，我突然意识到一件很严重的事情。哦，什么事啊？墨尘轻缩齐齐注视他，内心在思索：难道这次的行动出现了什么重大纰漏吗？就见江掌门吐了个烟圈，悠悠地说：“这么多人抢攻，到时候战利品不好分呢。原来这就是你所谓的很严重的事情吗？那掌门是打算……趁他们还在开会，咱先杀过去吧，提前把敌人的储物戒都拿到手再说，免得到时候麻烦。”两人两要齐齐无语了。哥呀，对面可是仙人呐！对呀，主人，这一战可不比下界了呀。江掌门，千万不要冲动啊！与他们不同，墨尘倒是没有劝，在他的眼里，位面之子的决定就算是再荒唐，都有一定道理了。掌门真的决定了啊！我要出发了，你们要跟过来也行，到时候呢，帮我捡一下战利品。说完，成哥化作一道流光飞向了远处，墨尘毫不犹豫地跟了上去。三眼虎和玄龟王犹豫了片刻，也同样选择了继续信成哥。留在原地的青缩万分纠结，理智告诉他这是送死，无论单体战力还是人数都差得太悬殊了。但江城救过心腹好几次，最终他选择了独自前往，但不带其他心腹众人。当青缩出发时，江掌门已经冲进了敌方驻扎的营地了。一如之前众高手讨论过的，众台真仙这边聚集了2万多名各域界的高手，其中至少有1000多名圣阶。江城突然冲入，吓得他们一跳。谁？你爷爷！江城祭出圣剑，见人就砍。他还怕杀慢了，万一后面龟藏剑圣和金龙王等人商量完了，也赶过来抢他战利品咋整啊？竟敢主动杀过来找死，灭了他！敌人刚要出手，江掌门就已经挥出了自己的剑，圣剑一扫，前方高空电闪雷鸣，成了一片紫色的海洋。第193集，自己干。这把新的圣剑是雷系的，对于五行武道到了玄仙级的江城来说，很轻松就能发挥出全部的威力。巨响声，数百名敌人齐齐化为焦炭跌落下来，再也没了声息了。这一击的威力差点把对面所有人都吓停了。虽说数百人中大半都是入圣和道宫，但还是有几十名圣阶的，就这么一剑全灭了呀！开无双割草了呀！就算龟藏剑圣和金龙王过来，也不可能做到这种事儿。霎时间，所有圣阶高手同时释放自己的圣域，而入圣的领域更是将这片区域变得密不透风的。虚空中五颜六色的圣域争奇斗艳，每一座内部流转着的规则都带着毁天灭地的气息，藏着令人恐惧的威能。当上千圣域同时杀来之时，成哥果断开了自己的圣域，悍然迎了上去。他的圣域实在是太逆天了，玄仙级武道为根基铸就，加上992条主规则，其他圣阶的领域在他面前就像是脆弱的泡沫，一触即溃。于是下一刻，高空中响起了剧烈的破裂和爆炸之声，无数规则乱流，因为圣域破灭而在虚空中不断的肆虐，将这方圆数10万里变成了废墟。入圣和道宫修士毫无抵抗之力，直接被那些规则乱流和圣域碰撞后的余波绞杀了。被蛮横撞破圣域的圣阶高手们立刻也受到了规则的反噬。这种情况，江城当然不会放过呀！圣剑化作一道道闪电，在人群中不断的收割，一名又一名圣阶高手相继陨落，天空就像下饺子一样。当墨尘和三眼虎玄龟王赶到时，看到的只是成哥一个人杀到对面溃不成军。哎呦我操，咱哥这么猛了！三眼虎得了暗金魔体之后，原本还以为自己和江城的差距不大呢，现在一看，他要瞬秒自己都是轻轻松松的事儿。这根大腿比的金龙王不知粗壮了多少倍呀！掌门神武，主人这实力根本就不是圣阶了吧？看来他真是仙人呐！他们都还打算上手帮忙呢，却发现根本没法介入战场，规则太混乱了。不光是被破灭的圣域，成哥自己领域内大部分规则也还都是混乱结的。正在战斗中的成哥也注意到他们，连忙下令：赶紧的收戒指，别被别人捡了战利品了！带他们来就这作用了。好嘞！墨尘三眼虎先是一呆，而后乖巧点头，毫无战斗力被轻视的感觉。捡战利品也算是为战斗出了一份力嘛。而此时呢，众台真仙终于被惊动了。一开始他杀气腾腾，等看到江城的战绩之后，他突然停了。这一战绩他一个人好像都办不到啊，要不然他之前早就杀龟藏和金龙王了。何方神圣？你是哪个域界的？若归附于本仙，将来……你可认出来了啊！还想让主角归附，脸那么大的？江掌门压根没耐心听他的废话，主动就杀了过去。干掉仙人之后，应该能得到很多积分吧？当江城和众台真仙交上手时，浩荡的战斗波动和圣域的规则动荡不知传了多远。金龙王和龟藏剑圣等人纷纷赶了出来。发生什么了？距离实在太远了，自然不可能看到具体情况，但那隐隐传来的可怕气息却让每个人内心深处不自觉地产生一种极度危险的感觉。那边好像就是众台真仙的地界吧？难道有人在和他们战斗吗？那我们
如此恐怖的声势，竟然能从那么遥远的地方传过来，许多圣阶和入圣都不禁想打退堂鼓了。就连天妖域的那些妖王也悄然收敛了凶性，能和仲台打成这样，除了仙人还能有谁呀？那我们还进攻吧？无论如何去看看吧，或许我们可以趁他们两败俱伤时得手。金龙王一声令下，众人这才开拔。才刚飞出不远，龟藏剑圣忽然想起江城不见了。哎，江掌门去哪儿了？他可是很看重这一大战力，要是不在的话，对接下来的进攻计划有影响。众人四处张望，哎，三眼虎也不见了，不是吧？他们逃回去了吗？就知道此人靠不住，一开始还说什么真仙合族道在，真是可笑。这种爱说大话的，关键时刻最靠不住了呀。就在他们一边议论一边往前飞的时候，江城和仲台真仙的大战已经进入白热化了。就见在虚空中隐隐出现了一座巨大的磨盘虚影，遮天蔽日，将所有光芒都掩盖下去。数之不清的主规则盘旋飞舞，不断朝着中心一道光团发起了冲击。那光团便是仲台的道心。道心是由圣域凝练升华而成，本就具备了更强的威能。一开始仲台真仙将道心祭出时，无处不在他的掌控之下。相比于圣域，道心要灵活了许多倍，而且呢，道心还能直接蚕食圣域内的主规则，瓦解圣域的根基。在这种天然压制下，其他圣阶高手碰到他只能是被动挨打，也就龟藏和金龙王这寥寥几位圣域无比的稳固，有些主规则都练到了小成境界的逆天圣阶才能够稍稍挡一挡。然而在江城面前，这道心连1秒钟优势都没能占到，才一开始就被992条主规则全面的包围，根本无法灵活的调动，瞬间就陷入规则的海洋中，也根本用不着他来蚕食了。992条规则不断主动的朝那道心发起了轰击，成哥大部分规则只是混乱些的，也控制不了那么的精妙，所以呢，选择的就是简单粗暴的横冲直撞。巨大的磨盘不断盘旋碾压，在那海量规则不断轰击之下，仲台真仙的道心摇摇欲坠。原本如日中天，此时宛若残阳。而在另一方面，两人早已在神魂上展开了无数次的交锋，仙魂完全凝成了实质，但却根本攻不进成哥的圣魂，因为10万幽魂造就的圣魂品质太高了。达到圣阶巅峰之后，碰一碰真仙完全没问题。要不是他对圣魂的操纵不如真仙那么精妙，恐怕都能碾压那真仙级的神魂了。当道心即将崩溃的那一刻，仲台真仙是惊恐万分呢。他想不明白，下界怎么会出现这样逆天级的圣阶呢？这还算是圣阶吗？真仙都被碾压了，这是天仙级别的战斗力了吧？根本就不是他能抵挡的呀。最后他选择了以仙体近战，然后呢，他碰到了成哥的仙魔同体了。双方才第一次近战接触，仲台真仙就被从高空直接劈落下来，地面出现了无数裂缝，在那裂缝深处，仲台真仙的仙体竟然也在开裂，他再也不敢站下去了。要知道，他刚刚用的可是仙剑呢，1000万年的封锁，下界竟然孕育出了如此的一尊妖孽，太可怕了呀！本期第194集，就这么死了。堂堂仙人面对下界圣阶，竟然选择了逃走。只是此时他那被封锁道心也终于在992条规则的轮番轰炸之下彻底爆裂了。仲台真仙吐出一口染着金色的鲜血，状态再度萎靡。这样的机会，成哥怎么可能错过呢？圣剑一扫而过，仲台真仙的头颅高高飞起，圣魂和领域疯狂冲击，神形俱灭，一代真仙就此陨落。而此时青梭才刚刚赶到满目疮痍的战场，望着缓缓从高空飘落的江城，再看着忙着捡战利品的三眼虎和墨尘玄龟王，他彻底陷入震惊。那仙人死了吗？被江城独自一人摧枯拉朽般的干掉了吗？而且这么快吗？当龟藏剑圣和金龙王等人带着大部队赶来时，那边战利品都已经清扫完毕了。尤其三眼虎已经不是第一次为成哥做这事，那都是熟练工种了。别说储物界，就连那些还完好的圣甲仙剑都没有放过，全都给划了来了。这发生什么了？敌人似乎都被杀光了。仲台真仙，他的头颅竟然在这儿！所有人倒吸了凉气，完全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仲台真仙被杀了。他们为之如虎，头疼无比，即便围攻都没有太大把握的大敌就这样没了吗？谁能做到如此的事啊？这个问题简直就是废话。没看到现场仅有的几个活人吗？江掌门，龟藏剑圣白须直颤，指着满地的废墟，手都哆嗦了。这都是你做的？成哥摊摊手，一脸轻描淡写。啊，我不早就说了吗？要进攻这群敌人吗？众人不知该说什么呢。你是说过，但谁知道你这么猛啊，一个人干翻全场啊！金龙王也沉浸在震撼中。看着跟在江城身后屁颠的三眼虎，他忽然明白为什么会追随此人了呀。仲台真仙也是你杀的？要不然呢？我看你们把他说的无可匹敌的样子，就先来会会他。这家伙总算还有点实力，让我稍微多费了点力。只是多费了点力而已吗？所有人尽皆无言。之前还觉得江城说大话的那些人，现在只觉得五体自容，脸都被打肿了呀。人家虽然装逼，但也真的是牛逼啊！这战斗力都能干掉仙人了。以至于他们一时间都不敢接近江掌门，仿佛他比那些上界仙人更危险。江城原本是想乘胜继续把另外4名仙人干掉，但是无根岛毕竟有一个玉界那么大，目前还真不清楚对方的位置，只能先打道回府了。不过呢，在回去之前还有些事情要做，比如金龙王。哎，老兄，你不是要撑撑我吗？现在这没事了，大家不忙，你看是不是可以开始了？金龙王尴尬了，
之前是之前，那会儿呢，他以为江城也就是普通的圣界巅峰，这已经算是很高看此人了。换成一般人，他还不屑交流呢。现在呢，人家连仙人都干掉了，还打个屁呀？借他个胆子也不敢呢，还称一称实力，有那资格吗？哈哈哈！哎呀，江掌门说笑了。哎，别说笑，我老期待了。哎呀，我和江掌门都是反抗仙人阵营的，大家都是自己人，动手太伤和气。那就不打死人好了。不过输的人要给出收藏的所有宝物，你看怎么样？这小子竟然盯上自己的宝物了，金龙王脸都绿了呀！没有，江掌门一定是误会我当时的意思了，我从未有和你交手的打算。看他这么推辞，陈哥失望了。宝物积分多多益善，现在想下手还没机会了。你说，我看你这个三眼虎跟着我很有意见，不是吗？咱可以趁着这个机会把这事解决一下呀。哎呀，江掌门，哎呀，我像是那么狭隘的妖王吗？对不对？我一向提倡天妖域多和人族亲近，促进双方和谐相处，共同发展。三眼虎能跟着你，那是他的运道；双兔王和聘姬王这段时被你感化，那更是他们的荣幸，可谓是因祸得福啊！本王对此事颇感欣慰啊。天妖域的众妖王一脸呆滞的看着他，大哥，你不会是被人附体了吧？这还是那个说一不二，以前还告诉他们只要有外人闯入天妖域就群起而攻之的金龙大佬吗？双兔王和聘姬王更是无比的崩溃，我们怎么被感化了？老大，我们这段时间一直只是被迫当丫鬟，等你来解救我，因祸得什么福了呀？其他御界高手呢，也都唏嘘不已，就连金龙王这样的超级强者都认怂了，可想而知江掌门有多强，难怪一开始归藏剑圣对他那么客气了。眼见着龙王推得一干二净，陈哥只能作罢了。正打道回府呢，归藏剑圣一行人连忙赶了过来。江掌门，这是要回去了吗？啊，对啊，不知吾等可否与江掌门一道啊？哎，现在的老剑圣都不好意思说护卫帮手共抗外敌了，江城这实力根本不用倚仗他们，反而是他们需要这条大腿呀。果然呢，他的话音一落，其他人也纷纷凑过来。大家都有共同的敌人，江掌门可否允许我等在你附近住下呀？啊，对呀，有个伴嘛。我们这点微末实力，希望江掌门不要嫌弃啊，有用得上的地方尽管说嘛。我们千华域上下很仰慕江掌门呢，而且和千灵域都有一个签字，看来是上天注定有缘了。转眼间，成哥身边被围得水泄不通，这是理所当然。他们之前最怕的就是那几个真仙来袭。虽说无根道也不算小，但躲能躲多久呢？1年、10年、100年还是100万年呢？总要面对那天呢。现在江城能够事先的战力摆在那儿，在他们还忙着商讨对策的时候，人家独自就把敌人团灭了，这安全感太足了呀！荒域、剑域、魔域，谁也办不到这种事情。整个无根岛，他是独一份。就算江城拒绝同行，他们今后也要在飞仙门周边扎下根来。毕竟还有另外4位真仙的威胁呢。对这些人呢，成哥是没什么感觉，不过被追捧的滋味他很享受，很拉风，不是吗？于是呢，大手一挥，啊，没问题啊，来多少都行。众人大喜，一些小玉界的高手甚至挥舞着手臂。江掌门高义，江掌门威武，江掌门国大热肠，替天行道，为江掌门马首是瞻。一时间，浩浩荡荡的队伍，成哥前呼后拥，倍儿有面子，就连三眼虎都抖了起来了。哎，都往后站站，你别挤到我成哥了。告诉你们啊，我是成哥的心腹，我的意见他向来都是很重视的，成哥的决定一般也都是由我来转达啊。本集第195集古阳仙剑。此言一出，就连衙署王都连忙低下脑袋，堆起了笑容。心腹红人得罪不起呀！嘿，小伙，你可还记得当年弑犬王追着你打，是谁帮你解的围？衙署王，你这个家伙，那都是陈年往事了，你还拿出来踩我？弑犬王浑身的煞气收敛的一干二净，直接缩小成了宠物犬的造型了。而且你很大胆呐，竟然敢称虎哥为小虎，难道你比虎哥还大吗？这虎哥我错了。聘姬王更是娇滴滴的靠了上去。虎哥，这1年咱们朝夕相处，对你的眼光我最佩服了。会演独剧，一开始就跟随了江掌门，哪像某些人呢，整天说你没志气，区区人类之下。他还特意瞟了眼双兔王，可把后者气坏了。聘姬王，你信不信我扒光你的毛啊？三眼虎只觉得这辈子没这么风光过。当初被江城召唤时不情不愿的他，做梦都没想到会有这么一天。天妖域众妖王以前多威风啊，就没有一个正眼瞧自己的。现在呢，那结果都巴结自己了呀。虽然这是狐假虎威啊，不，狐假人威，但是呢，那威风是实实在在的呀。哎，爽啊！江掌门咬咬牙，恨不得把这狗仗人势的死老虎踹飞出去啊！哥什么时候重视过你的意见了啊？还由你转达。不过呢，现在他忙得很。金龙王、归藏剑圣、悲哀剑圣等顶尖高手虽然注重身份，但态度明显也多了一丝尊敬。而其他域界的高手们更是一路江掌门长、江长卫长等夸个不停啊！就这样呢，众人再次回到了原先的驻扎地。江掌门被拍了一路马屁，心情大好，破例耗费了上万积分，给他们也整出了几十座宫殿作为临时的住处。顿时全场又是一片震惊和赞叹。
江掌门真是深不可测，这是何等的法术呀！太神奇了，难怪能取仙人首级啊！千灵玉江城击杀仲台真仙的消息很快就在这岛上传了出来，无形间呢，一杆能够抵抗真仙统治的大旗悄然竖了起来。陈哥莫名其妙的就成为了反抗军的首领了。没过几天呢，便陆陆续续有其他逃亡的高手前来投奔，或者说抱大腿。各大御界或三三两两或成群结队的赶到了飞仙门这边。对这些人，江城是来者不拒。他虽然用不着这些人的战力，但需要拉拉队呀。这些人又不吃他的米，也不用他费心去管，还能够继续享受众星拱月的待遇，何乐而不为呢？至于利用这些人干点什么大事，他压根没想过。这日就连魔域都前来投奔了。魔域首脑虚渊魔圣带着200多名魔修出现在了飞仙门，归藏剑圣和金龙王双双出营。这位魔圣在下界也是巨头级的人物，纵横不败多年，实力不下于他们。归藏剑圣，传言可是真的？那位江掌门真的是亲手把那仲台真仙杀了？归藏剑圣说了，千真万确。你们亲眼所见？金龙王和归藏剑圣齐齐摇头，这倒不曾。我们去的时候战斗已经结束了，不过除了江掌门所为，没有其他可能了。总不可能是其他真仙干掉仲台，然后撤离战场，把战利品让给江城了吧？虚渊魔圣与身后的众魔相互看了一眼。归藏剑圣，金龙王阁下，我们都与真仙交过了手，对方的实力心知肚明。说实话，小界根本不可能有抵挡真仙的手段。这，归藏剑圣和金龙王一时间呢，也不知道该如何回答了。对于江城的战绩，他们两个是没什么怀疑的，因为看到了战后的废墟，而且战前会议相隔太近，就那么一会儿的功夫，算起来呀，他们是亲历者。但之后这些天从其他地方赶来的高手就不一样，他们会很自然的从合理的角度去推断。不知那位江掌门身在何处，怎么没出来一见呢？虚渊魔圣想着自己带了这么多人来投奔了，江城本该等在这里，第一时间和自己见面的，毕竟魔域高手云集嘛。而面对4大真仙的压力多大呀？这时候来了一股强援，难道不应该欣喜若狂的出来迎接吗？哪知道来了这么一大会儿的，别说江城了呀，墨尘都没出现，这让他不满了。此时的江掌门正忙着兑换积分呢。这战收回去他仲台真仙的兵器古阳剑是一把火系的仙剑，上面铭刻着2个仙阶增幅法阵，3个圣阵。拿到这把剑后，他立刻就把之前用的雷系圣剑扔回了储物阶了，而他的战斗力也自然跟着飙升，这让陈哥有些惆怅。哎呀，感觉好久没被人杀过了，敌人不给力，真是没办法。仲台真仙的戒指内有大量的资源，光是1品仙丹就100来颗，其中呢还有下品仙晶上千枚，现在自然全都便宜了江城了。除了仙人的收藏，还有2万各大御界高手的戒指以及上千套圣器。那些圣器和宝丹江城留下一半，其他全都换成积分了，其他用不上的宝物也全部兑换。最终呢，他的积分又飙升到了685亿。虽然距离下次升级不远了，但这次陈哥不打算升级，而是打算先把主规则全部练上去，所以呢6级抽奖500连迅速高起。用掉500亿积分，又得到了48枚规则碎片，将480条主规则提升到了入门级，他的实力再次大涨。玄机图碎片又搞了300多片，融合之后，玄机图又一次提升了威能，时间流速达到了22500倍。而除此之外，还有大量天材地宝和其他宝物，其中呢，传送和隐身升到6级。6级隐身不光时长增加了，还能够在施展入圣之下的攻击时，不自动的解除隐身状态了，除非被敌人的攻击击中。这个技能简直越来越变态了，完全为刺客量身定做呀！而6级传送呢，更是直接跨域传送了。500次抽奖，6级炼丹术、炼技术、炼符术、炼阵术也全都到手了。5级炼丹术就已经能够炼制1品仙丹，而6级呢，直接能够炼制5品仙丹，在仙界都属于大部分仙人接触不到的宝物了。除此之外，还有10几颗神品天赋种子，系统完全是把它朝着全系精通的方向塑造，那奖励是五花八门的呀。只可惜呢，陈哥实在是太懒散太咸鱼了呀。就算有一堆神级天赋，他也根本就没有在其他门道上努力钻研修炼的打算。哪怕最早得到了5种，他都没怎么在这地灵污点上下过功夫，只是在蓝姨的逼迫下勉强学过一阵子。心种那更是只学了一个空心印呢。本集第196集噬仙枪。其他天赋种子完全就是放那当摆设了，压根没有看一眼的打算，除非系统直接给他技能树一点激活，瞬间就满级那种，否则他这一辈子都不会去开发那些天赋的。学那么些东西干啥？你说我的精力和时间有限，可不能分心呢，应该专攻一门，免得分散精力。就说的好像他自己哪门很上心一样。将手头丹药用了一半，他终于彻底达到了圣级巅峰了，距离成仙只有1步之遥了。590条规则达到了入门级，再加上仙剑在手，实力又一次提升。他出关时迎面正好碰上了青松。啊，江掌门，你终于苦修完了吗？看他一脸出大事的着急样子，成哥还以为是4大真仙来袭了呢，但稍微一感知，又没有发现有什么战斗波动啊。战部和其他6部都来了。战部是什么呢？江城一开始没明白，紧接着反应过来了，啊，是仙夷族的另外几批人。
之前蓝姨给他提到过，据说呢，那战部是仙夷9族中实力最强的一支。他们来干什么呀？难道也是仰慕本掌门的俊帅风采，所以跑来投奔的吗？这段时间投奔的人太多了，江掌门也没怎么过问，来就来呗，反正呢，拉拉队人越多越好。青梭有些便秘的表情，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跟上他的思维节奏了。不是的，他们是来要我们交出诛心锤和炼骨幡的。啥玩意儿啊？程哥差点被逗乐了。来到外面呢，就看到所有人早就到场了，剑域、魔域、天妖域众高手全都在列，正在与前方的一群人对峙。看到江城来了，四周各域众人纷纷高呼江掌门，那场面是颇为壮观，那怎么形容呢？红旗招展，银山银海呀，那完全就是巨星的牌面。程哥欣慰地挥了挥手，这批啦啦队不错呀。他却不知道有许多人正在暗暗地观察和评判他呢，比如虚渊魔圣来到这里没被接见过，意见大得很。而在他们对面那群人正是仙夷族另外7部的。青梭，你为了逃避还要去找外人做帮手吗？为首那名身着铠甲宛若战神降临的高大男子傲立于当空。你们新部还真是越来越堕落了，与你们同列仙夷9部真是耻辱。听闻此言，新部的族人无不愤慨。程哥也是无语啊！这种莫名其妙的羞辱，完全就是幼儿园级别的呀，太没有深度了。青梭手持诛心锥，面色紧绷。战友，既然你瞧不上我们新部，那就各走各路。我们新部如何行事，与你无关。他现在铁了心了，跟江城一路了，根本不在乎什么9部了。大胆！战部那些族老和族人勃然大怒，纷纷怒斥：青梭，什么意思？你们新部要脱离仙夷族吗？看来你们新部越混越回去了，真是仙夷族之耻！把他们除名，收回诛心锥。战部族长战营手中一杆金色长枪缓缓地指向前方，不光青梭，就连对面其他人也生出一股被锁定的危险感觉。那把枪中仿佛蕴藏着足以毁灭他们的可怕威能。是仙枪。归藏剑圣白眉微颤，对这件上品法宝他早有耳闻。金龙王好奇地问：何为是仙枪啊？莫非是上古彝族的仙器？一旁的虚渊魔圣摇摇头，他死死盯着那杆金色长枪，目光极为凝重。并非仙器，而是上品法宝。竟是上品！一旁众人惊讶无比。他们中一些人也在机缘巧合下得到过法宝，但多半只是下品，最高呢也就中品。上品法宝在下界本不该存在的。仙夷族有9件传承法宝，皆为上品，各有神妙威能。其中噬仙枪主杀法乃是9宝之中最为凶险的一件，此宝可直接攻伐神魂，入圣之之，可斩圣界。这么强啊！众人纷纷惊呼。老剑圣说的没错，几百万年前，战部的一位族长曾手持噬仙枪入侵我魔域。此人当时不过圣界初期，却连斩5位魔圣，其中还有1位魔圣后期。拜他所赐，原本纷争乱战的魔域第一次联起手来，才将此人斩杀。但那噬仙枪却被逃走的战部族人带了回去。众御界高手齐齐倒吸凉气，被这战界给震懵了。圣界初期斩杀魔圣后期，而且还是跨域被压制的前提下，这噬仙枪太生猛了吗？对于战部，许多人其实并没怎么听过，此时才得知，原来下界还有这么一个强大的族群。现在这无根岛没有跨域规则压制，那他们岂不是已经下界无敌了吗？程哥这才知道为啥毕风当初要弄了那么多法身，还各个域界到处跑了啊！原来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呀。各大域界的议论和震惊，战营听在耳内，神态呢也是越发的高了。我前几日与那环从真仙、无宁真仙大战了一场，只是以1敌2，寡不敌众，这才惜败。人群又是一片哗然，原来他们也和那几个真仙干了一场了吗？而且以1敌2，还只是惜败。这一战斗力已经超过剑域和魔域的几位首脑了，毕竟他们都是联手才勉强从真仙的手里活了下来。如今唯有9宝齐出，布下9仙困杀阵，方可破敌。作为9宝绝仙阵的9个阵眼，这9件法宝入联手，也能布置出一个缩水版的阵法。虽然威力远远比不上9宝绝仙阵，但是呢，也算是集结了9件上品法宝之列。以另外8件法宝为辅助，噬仙枪的威能会再次提升数倍，对抗2大真仙还真不是一点希望没有。他的话音一落呀，虚渊魔圣等人的眼睛都亮了起来了。若真能布出此阵，或许此次劫难真可迎刃而解。不错，单一件噬仙枪就如此之强，9件合力岂不是横扫真仙界？战营手中的长枪静止不动，金色火光侵略意味十足。青梭，你有2个选择，带上诛心锥，随我一同出征。如若不从，那诛心锥你们新部也不配拥有了。所有人目光都落在了青梭的身上，在他们看来，这是共抗上界大敌的壮举，没有理由拒绝的。然而呢，青梭却摇了摇头。我们新部现在为江掌门马首是瞻，只听他一人号令。江掌门自有破敌之能，无需布阵。他又不傻，
九仙困杀阵的核心是噬仙枪，阵法的本质就是汇聚其他法宝的力量于一身，等于是燃烧另外8件法宝的精华，暂时的提升噬仙枪数倍的威能。本集第197集，江城的打算。这战就算获胜，诛心锥也会受损，将来威能也会大大降低。而且战部的霸道作风，打完之后自己还能不能拿回诛心锥，都还是个问题呢。看看战部后方沉默不语的另外几部就知道了，他们只是被压服的，内心同样不情愿。抗击外敌的大局在前，你竟然不顾大义，宁愿追随一个外人，也要背叛这个仙夷族。青梭，你和新部太让我失望了。那杆噬仙枪的金色火光越来越盛，如遇世人。青梭还想抗辩几句，却被江城拦在后面。行了，你装菜装够了，该收拾了啊！没完没了的呢还。他这一出场，原本凶焰滔天的战营眯起了眼睛。你就是江城，这是我们仙夷族内部事务，跟你无关。战营并不像外表那么鲁莽，江城击杀众台真仙的战绩他也听说过了。平心而论呢，就算有噬仙枪，他也没把握一定能做到。虽然和虚渊魔圣一样不太愿意相信，但是稳妥起见呢，他一开始并没有朝着江城开炮，这是急火青梭一个人。尤其江城身后还有归藏剑圣、金龙王一众高手，九保合力之前，他也不敢过分的招惹那么多强人。战营其实是个聪明人呢，所以他一开始就抛出了对抗真仙的大意。我集合9件法宝是为了击杀那几位真仙，我为大家想啊，对不对？青梭拒绝交出诛心锥，那就是和大家为敌。这顶无形大帽子扣上之后，顿时将青梭孤立出来，让这数万高手都不再支持他。事实上呢，在得知九保合力那么强，有机会干掉几尊真仙后，许多围观群众确实是那么想的。他们也希望青梭听战部的，赶紧和九保之力干掉那几个真仙，解了大家的围局。只可惜呢，他料错了一件事。就见成哥在那戒指上一抹，闪耀紫色光芒的炼骨幡荡空飞起，迎风招展。内部事务，你要九保合力，经过我同意了吗？战营面色一变，后方各部族人也是一片哗然。炼骨幡怎么会在你手里？不然呢？你以为在谁手里啊？避风圣者吗？战营渐渐冷静下来了。他们信息之后，还真不知道毕风已经被杀了。原本确实想找毕风拿回炼骨幡的，只是一直没找到。你从毕风手里抢来的？对啊，你有意见吗？战营深吸了一口气，伸出左手。那就交出来吧。就你说的好像炼骨幡是你们的一样呢。炼骨幡本就是仙夷族的法宝，你一个外人没资格占有。炼骨幡不是乌部的吗？什么时候成为整个仙夷族的了呢？战营的话没说完，就被成哥不耐烦打断了。乌部是我仙夷9部之一，乌部族长蓝衣不在，我们战部有权代为保管。这所谓的代为保管，等于就是归战部所有了。蓝衣这个名字，战营也是稍稍有所耳闻的。多年前乌部被灭族时，最后一根独苗，年岁还小，实力不高，就算他将来真的现身了，也拗不过战部。谁告诉你他不在了？成哥从玄机图内召唤了一下，下一刻蓝衣出现在众人面前。成哥，发生什么了？怎么这么多人啊？他最近一直在图内苦修呢，外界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一概不知，不过再次见到江城，他很激动，要不是人多呀，恐怕又要抱着他亲近一番了。而他的实力呢，居然达到了圣阶初期，这一出来，成哥又多了30亿积分，青梭都吓了一跳。蓝姨，你的进境怎么那么快？以前还只是一个小辈，现在居然比他都强了。成哥懒得解释，反而恶趣味起来。兰姐，他要抢咱们炼骨幡，还说这法宝是他们战部的，你为我主持公道啊！兰姐果然怒了。什么？战营，我乌部的炼骨幡什么时候成你们的了？看到蓝姨的实力居然达到圣阶，战营也是错愕不已。这件事棘手啊！圣阶初期手持炼骨幡，那威力非常大。原本以为乌部只剩个独苗，很好摆布的，现在看来要落空了。他的脑袋转得也快，立即倒打一耙。蓝姨，你好大的胆，竟然把传承法宝交给了一个外人！蓝姨立即怒对了回去。江城是我的人，他拥有神品物种，已经被我任命为新一任的族长了。没看到炼骨幡都主动认主了吗？各部族人面面相觑，神品物种，神级天赋，他们这些部族还从来没有过呢。都差不多宣告灭亡的乌部，怎么会出现这么一尊绝世天才呢？这个层次的天赋，当族长还真的是理所当然。既然江城是乌部族长，那他还真有资格插手眼前这事儿。但是呢，成哥却笑不出来。妹儿啊，啥玩意儿啊？我怎么就是你的人了呢？这句话听上去好像是我是你招着的，好没有面子呀。好，既然你是乌部族长，那就把炼骨幡交出来吧。战营又次伸手了。为了对抗真仙，想必你们应该不会拒绝，除非你们想要置下界所有修士的安危于不顾，只想着内斗。得了，又是一顶大帽子，不答应就是不识大体，不顾大局。青梭和蓝衣内心愤懑，明明看穿了他的意图，却没有办法反驳。然后呢，他们就听到江掌门说了一句出人意料的话：对，你说对了，我也觉得九保合力是一个很好的提议。你哪边的呀？怎么替对面说话呢？蓝衣是又气又急，连忙暗中传音：你千万别上当，
所谓的九宝合力只是成全噬心枪，事后炼骨幡和诛心锥都会有损伤的，而且他很可能还会霸占着不还给你。成哥点点头表示收到。江掌门果然深明大义啊！战营松了口气，还以为这小子要和自己对着干呢。既然你也赞同九宝合力，那就快把炼骨幡交出来吧。啊，我为什么要交出来啊？江掌门这是何意？难道要反悔吗？反什么悔啊？你还不快把你的噬仙枪和另外几件法宝交给我呀？由我来主持那个什么混杀阵呢？众人一愣，还真是无话可说呀。九宝合力又不一定要归于战部呀，归于巫部也说得通啊。之所以大家默认交给战营，只因为他是九部最强罢了。那如果江城更强，他这话音一落，青梭立即表态：我们新部全力支持江掌门。本集第198集，这可是你说的。战营差点被他气得吐血了。我要你教你推三阻四的，江城没让你教呢，你主动献给人家了，岂有此理！想要我教噬仙枪，做梦！哎，你不顾大局是不是？你要和所有人作对是不是？你让别人交出法宝时你说的那么溜，现在让你自己教你受不了了？你不是会用大义来扣帽子吗？现在把这帽子还给你，接着吧。一时间呢，无论各大域界的高手还是其他诸部族人，看战部的目光都有些微妙。战营也无法再忍受噬仙枪的金芒在这刻突然爆长，想要噬仙枪，也不掂量一下自己的实力，真以为我怕了你吗？既然你不交出来，那就以实力说话，谁胜的九宝便归谁。成哥愉快的笑了，哎，这和你说了啊。他等的就是这句话了。原本他对仙彝族九宝就没什么心思，要不然以他和新部的关系，早就可以想办法把诛心锥谋夺过来了。只是自己没想到，架不住有些人万里迢迢的上赶着送来呀。听说噬仙枪能越级杀人，他感兴趣了。不过呢，身边的蓝姨就没法高兴了，他担忧的拉着江城：噬仙枪是九宝之首，能同时攻杀身躯和神魂。战营已经是圣阶后期了，他手持这法宝，下界单打独斗，只怕无人能挡。他还不知道江掌门已经干掉过真仙呢。蓝姨，已经晚了。战营看到他都在劝阻江城，顿时有了信心。话一说出口，各大域界的同道也都听到了，还请诸位做个见证。此战是我和江城之间的对决，我若胜，炼骨幡永久归我；他若胜，噬仙枪永久归他，败者不得有任何异议。我们此举也是为了合力对抗真仙，若有反悔者，共击之。四周高手纷纷点头，就连归藏剑圣也无话可说了，没有理由啊。成哥差点笑出声了，你看这家伙还自己把坑是越挖越深呢，还悄咪咪的改成永久战友，你还找人做见证，嘿呦。行，那就来吧。说完呢，他掏出了那把古阳仙剑，不清楚噬仙枪的威力，他决定还是认真一点，一枪一剑遥遥对峙。在各大域界数万高手的旁观之下，两人同时发起了攻击，然后呢，他们就什么都看不到了。当江城的圣域展开，992条主规则齐上之后，空间已经彻底被搅乱了，包括归藏剑圣和虚渊魔圣在内，再也没人能看清里面发生了什么，只能看到一股庞大的金色枪芒直刺而出，紧接着就被一个更加磅礴的磨盘碾得粉碎。古阳仙剑的烈日瞬间吞没了枪芒，而后将战营的身躯也一并吞没了，枪芒化为无数光点，消散大半。江城的仙魔同体甚至都没有机会发挥威能的，但他的神魂却受到前所未有的猛烈攻击，那攻击甚至比仲台真仙的神魂攻击还要直接跨过防御法宝，杀入了他的神魂深处。紧接着神魂中掀起了惊涛骇浪，无数金色火光狂袭而来，如同天降陨石，险些让他的意识产生紊乱。这要是换成另一个圣阶高手啊，只怕会当场圣魂破灭。他终于明白，为什么当年那个战部高手能在跨域规则压制之下还斩杀那么多魔圣。这杆枪的威能却是非同小可，不过好在他的圣魂品质非同一般，超越了万古呀！转瞬之间，无边大海掀起更加汹涌的浪涛，将那袭来的火光尽数湮灭。当众人再看到场中时，战斗已经结束了，地上那杆金色的噬仙枪躺在地上，战营已经在古阳仙剑的一击之下直接神形俱灭，连飞灰都没了。没办法，噬仙枪主杀伐又不主防御，两人同时攻击，江城挡住了，他却没能挡住，所以呢，他死了，就这么简单。成哥觉得这结果理所当然，毕竟自己的攻击连仲台真仙都挡不住，何况刚刚抽完奖，主规则升了480条，圣域又强了数倍，1秒击杀一个圣阶后期，合情合理呀。但其他人就不这么想了，什么情况？战营呢？他们还用神魂四处搜寻他的踪迹呢，但怎么可能找得到呢？他们发愣的时候，江城也不客气，抬手将那噬仙枪射入手中。那个，你们也听到了啊，谁赢归谁，永久的。说完，他喜滋滋的将这件上品法宝收入了自己的储戒。又有人送宝过来，这个世界的人真是大方啊！战部其他族人完全无法接受这样的结果。不对，族长没输，他一定还在，战斗没结束呢。曾经战部的荣耀让他们没法面对这样的现实。江城耸耸肩，那你们倒是让他出来呀，要不然你们找找去，说不定他迷路了呢。族长不可能这么战死了，你使用了什么妖法，把噬仙枪还给我们？
江掌门不耐烦地扬起了剑。给你们脸了是不是啊？想陪他去吗？瞬间，所有指责声齐齐停了下来。战部众人冷汗一冒，忽然清醒了。族长死了，世贤枪没了，还拿头去应接。我去找族长。我也去。几秒钟，在场所有战部族人撤得一干二净，比兔子跑得都快，留下众人面面相觑。刚刚究竟发生了什么？还以为会是一场龙争虎斗、跌宕起伏的大战。尤其听说世贤枪曾经的威名之后，许多人甚至以为江城会被暴揍，哪知道这么一瞬间，1秒钟不到，战营死了，战斗结束了，这算什么呀？碾压吗？还是真用了什么妖法呢？不会是两人联手演戏吧？场中那批顶尖高手，比如龟藏剑圣、灵星剑圣、金龙王、虚渊魔圣等人，自然不会那么想。虽然没有看清具体，但刚刚那一瞬间爆发出的恐怖威能，让他们深刻明白其中的意义。当时如果自己闯进战场中心，很可能会殒命的，光是这一点就够了。江掌门呐，龟藏剑圣已经按捺不住，想要给成哥点赞了。你的实力只怕也是下界古往今来第一人了。这句认证立即得到所有人的赞同。之前斩杀众台真仙内战他们没看到，但刚才这战就发生在眼前。虽然不知道怎么办到的，但斩杀战营拿下世仙枪那是事实。江掌门威武呀！有了江掌门的带领，真仙算什么呀？太强了，完全是我们下界万域之光啊！虚渊魔圣无话可说了，这实力完全在他之上，他有什么不满的？此人已经打破了位面极限，看来追随他还真是明智的选择呀。本期第199集，一定有诈。击杀战营得到世仙枪之后，江城的声威再次提升。此时别说那些被追剿的各域界高手了，就连那4大真仙麾下都不断有人叛逃，而后呢转投到飞仙门这边。毕竟江城和他们同属下界飞升者，何况在这边没有任何的约束，在4大真仙那边那就是当奴仆呀，比加入宗门还要严苛，连自由都没有。短短几天，飞仙门这边聚集了12万人，去掉虚仙界内死掉的一部分，再去掉这段时间被几大真仙队伍收服和绞杀的一部分，这已经差不多是岛上剩下的全部下界修士。这些人中，圣阶足有上万人，唯一自始至终没有现身的就是最强的荒域。但成哥并不怎么在意，他只知道自己的啦啦队变得更加壮大了。如今剩下的4大真仙麾下还有10余万人，论及圣阶战力，我方已经超过了他们。这个唯一需要担心的就是那4大真仙呢。议事大殿内，上百名圣阶巅峰高手齐聚一堂，左边一字排开的是剑域、天妖域等高手，右边一字排开的则是魔域、天书域等域界的强者。下界万域排名前20的域界，这里占了15个。这一场面让莫尘这个仙人都不禁感叹了。这批人个个天赋出众，际遇非凡，全都是人中龙凤，甚至有些人可能也是位面之子级别的气运，否则呀是没法在下界万域无数修士中脱颖而出的。如果他们将来成功在仙界活下去，至少有一半会成为仙界大佬级的人物。而现在掌门却坐在了主座，被这群人众星拱月。果然呢，自己的随身老爷爷跟了个最牛逼的呀，他都不禁佩服自己的眼光了。江掌门，不知你可曾掌握那9仙困杀阵呢？不对啊，对抗那4大真仙，此阵至关重要啊！听到他们的询问，成哥有些头疼。干掉战营之后，其余6部现在也留在这里了。那6件法宝，他想索要的话，6部根本无法拒绝。只要他发话，那为了大局呢，其他的域界也会帮忙抢下来。但实际上，江城并没有去拿那6件法宝。其实，没有那困杀阵，也不是打不过那4大真仙嘛。他现在实力强着呢，只不过找不到那4大真仙罢了。龟藏先生连忙说：“江掌门千万不可轻敌呀！”金龙王也说了：“我最担心的是那4大真仙联手。江掌门实力是极强，我也相信你能击败其中1尊真仙。但若是面对4尊，没有9仙困杀阵，绝对不行。”是啊，熟悉那9仙困杀阵刻不容缓呐！江掌门万不可拖延呐！虚渊魔圣眸中邪光一闪，森然说：“江掌门是否不愿抢夺那6部的法宝啊？现在可不是心慈手软的时候。若实在不忍心，本圣可替江掌门解决他们。”魔域其他魔圣顿时也是杀气隐隐。这件事我们会做得干干净净，事后也会算在我们魔域头上，江掌门放心吧。江城那个无语呀，难怪你们被称为魔修呢，那做事果然一点不讲究啊。他没拿那6件法宝，是因为他压根不想布置什么9仙困杀阵。那困杀阵的核心只能是世仙枪，其他8件法宝到时候都会被抽取大量内部精华，损伤极大，甚至可能会掉阶。而世仙枪得到的数倍威能也只是暂时的，并不会永久提升。这明显是不划算的生意。尤其炼蛊幡是巫部的，他可不想因为一场战斗就毁掉了蓝姨的心头宝。不用了，本掌门早已有破敌之策，你们也不用节外生枝。众人一愣，旋即惊喜地问：“不知江掌门可有妙计？老朽愿闻其详。”成哥有个屁的妙计呀！搪塞他们罢了吗？
他现在最烦的就是为什么敌人还不过来攻打呢？难不成还指望自己满世界找吗？不是说好了真仙吗？那么胆小吗？不过就在此时，外面突然有人闯了进来。这个环从乌宁2位真仙正在500万里之外和少虫、新群2位真仙大战。什么玩意儿啊？所有人齐齐站了起来，他们自己干起来了，机会好啊！不错，趁着他们两虎相争，两败俱伤，我们大可掩杀而去，一举灭掉他们。许多人都兴奋，成哥长舒了一口气，可算露头了呀！天天被这群家伙拖过来议事开会，烦都烦死了。那就出发。不妥，归藏剑圣却挡住他。将长们，此事蹊跷啊！虚渊魔圣也深深点头。不错，以本圣纵横800万年的经验来看，这很可能是一个圈套。牙鼠王摸了摸胡须，嘿嘿冷笑。嘿嘿，不是可能，是一定，这就是一个局，引我们上钩的。是玄王讶道。你们怎么这么肯定？天书域的太常书生淡淡说：若你们是那几位真仙，得知有人能斩杀真仙，还得到了噬仙枪，会怎么想啊？一些原本叫着要杀过去的人冷静了下来，仔细一想，不对。正常情况下，那几个真仙现在应该把江城当成了头号大敌了，尤其这边都聚集了12万人，隐隐成为最强的一股势力。就算那4大真仙分为2大阵营，彼此看得不顺眼，也不该在这个关头互相撕咬啊。但是这么难得的机会，不去看看可惜了吧？成哥其实明白他们说的道理，就像孙刘联盟对抗曹丞相一样，3方鼎立时，弱的2个联手对付最强的那个，这才是正常操作呀。但他还是想马上出战，因为他够强啊，管他什么埋伏陷阱的，见到人就好办了。就算真的打不过，复活呗，稳赢啊！只可惜他的心声其他人听不到。江掌门万不可冲动，我等坐镇此地，可以逸待劳。不错，而且还可占据地利人和之便，此乃兵家要旨。以不变应万变，对方反而会进退失据，露出真正的破绽。防御要比进攻要好打，请江掌门三思。听着下界这帮大佬你一言我一语的，成哥快崩溃了。你们要不要这么聪明啊？敌人好不容易布了一个局儿，结果全让你们看穿了，那玩个屁呀！这要是一直3方僵持下去，要等到猴年马月才能结束呀。江城等不下去了，他现在发现了一件事：庞大的啦啦队是很风光，但有时候也会拖住自己，让自己行事没那么自由。算了，一个人去吧。想到这儿呢，他又一次站了起来，向外走去。江掌门，你这是啊？没事，我有点闷，我出去透透气儿。本集第200集，这帮人太能干了。归藏剑圣和金龙王等一众高手一愣，发现这句话怎么这么耳熟呢？想当初独自去干掉了众台真仙时，好像就是这个借口。不是吧，大佬，你又打算一个人单干呢？江掌门别冲动，此次情势不同啊。没错，上次是我们偷袭，对方毫无防备，这次是对方主动布局，而且上次1位真仙，这次4位啊。成哥又被围得水泄不通了。这群高手现在把他当成救星，可不希望他陷入重围，提前被杀了，都把他当宝贝呢，哪能看他送死呀？成哥都气懵了呀！你们能不能智商下线一会儿啊？我真的只是出去走走，难道身为掌门这点自由都没有了吗？看他气急败坏的样子，众人只能慢慢的放开一条路了。江掌门这才快活的走出大殿，正打算天高任鸟飞，直接杀过去了，就听到身后议论声还是那么的近，转身一看呢，崩溃了。他妈的，这群高手是亦步亦趋的，就没离开他身体5米范围，走到哪儿这帮人跟到哪儿，那完全就是看着他的架势。各位，我透气，你们忙你们的，不用跟着我。归藏剑圣老脸那褶皱浮起，笑眯眯的说了：吾等也在透气呀。虚渊魔圣也说了：不错，本圣也突然觉得有点闷得慌，想透透气。好巧啊！这个大家都想透气呀。对，跟着江掌门一起参观一下这里也不错嘛。江城直接凌乱，你们用不用这样关心我的安危啊？我就出去装个叉，中个计而已，实在打不过我就死一死吗？传说中反应迟钝见死不救的猪队友呢？为什么自己的队友全都比狐狸还要精呢？接下来飞仙门这边出现了一幕奇景，江掌门绕着飞仙门到处游走，寻找脱身机会，身后一众高手死死跟着就是不放，而且人还越来越多，那天空中密密麻麻的，不知道的还以为这帮人在那玩贪吃蛇呢。最后实在被逼得没办法了，江城心一横，老子速度快，大不了直接飞走好了呀，反正你们拦不住啊。想到这儿，他再不犹豫，突然化作一道流光，消失在了天际。这一下后面炸锅了，江掌门跑了，快追呀！不能让江掌门送死，快，他一个人肯定不行啊！归藏剑圣、虚渊魔圣等首脑连忙指挥众人追赶。很快呢，飞仙门这边12万修士就全都追了出去，他们只能倾巢而出，分成2边，万一敌人调虎离山，留在这的人就死定了。飞在高空，众人心里那个气呀！这个江掌门实力是不错，但是不会用脑子，操碎了心的让我们呢。对面肯定布置了陷阱，我们这样飞过去岂不是要中埋伏呀？但也不能眼睁睁看着江掌门送死呀。
他若死呢，那我们再无斩杀真仙的手段。是，而且他这一杆大旗一倒，我们这边人心就散了。哎呀，不让人省心呐，走一步看一步吧，能劝回来最好，要是追不回来呀，只能和对面来次大决战了。届时还望百战岳的诸位各展所长，将这12万人指挥得当。他们这些人来自不同的域界，成圣的途径五花八门，除了都是高手之外，也各有擅长。这百战域常年征战，几位兵圣全都是以军阵之道成圣的，非常擅长兵法韬略，术业有专攻。现在人这么多，正是发挥他们所长的时候。老剑上放心，我等必将竭尽所能。既然知道对方布置了陷阱，我们便算有了防范，大可将计就计。不错，酋长们独自杀入虽然鲁莽，但也不是不能逆转成有利于我们的形势啊。哦，虚渊魔圣来了兴趣了，怎么逆转呢？就见百战域的巅峰圣阶将起，轻摇兵符，镇定自若。但凡陷阱埋伏，最怕的不是对方没中计，而是有人提前踏入。疆场们先一步踏入陷阱，能让对方进退失据。若对方提前发动埋伏，那只能困住他一个人，还会暴露布置；若不发动，便会被疆场们冲垮破坏。此时我等随后从外围掩杀而入，反而能收到奇效。后方大异域的3位奇圣屡须赞道：“此正为置之死地而后生。看似死局，却也藏着逆转的胜机呀！不错，战场上没什么是不能利用的，哪怕是我方的错误，也可以转化为机会。”众人心悦诚服，战意倍增。如果疆长们也在这里，估计会吐血。而你们还是不是人呢？明摆着老子就是去为了中计的，你们还想给我逆转胜利了？你这人才你们也太多了吧！天天跟这帮异常能干的家伙待在一起，哪还有装叉的机会呀？不过好在呢，他没见到这一幕。此刻的他已经冲到了那4大真仙混战的地点了，定睛一看，就发现局面和自己想的不一样了。4大真仙确实是两两对决，但在这两方之外，还有另外一方也加入了这战。对方不过1000人，个个赤着上身，挽着裤腿，打扮的就像原始人一样，就连用的武器也都是石棒、叉子。不过他们的身形却远比正常人高大，几乎全都达到10米以上。古铜色的肌肉泛着点点辉光，出手间并不见寻常的刀芒剑芒，甚至都察觉不到圣域的气息。攻击方式同样很原始，就是简单的劈砸，偏偏呢却有一个个圣阶高手死在他们的粗陋的武器之中。在圣域之中，他们如入无人之境，每一击都能让这片天地为之震颤，也唯有那4大真仙的道心攻击能让他们皮开肉绽，血流如注。望着前方的惨烈混战，江城一眼就看出了这批巨人的来历，这就是那排名下界万域第1的荒族啊！没想到这场阴谋陷阱，他们率先一头冲了进来了。望着和4大真仙杀作一团的荒族，江城暗摇头。荒域的战斗力确实很强，但终归只是下界的，别说干掉4大真仙，就是2个他们也干不掉。尤其这4大真仙麾下还有10万修士。之所以荒族能撑到现在，只是因为4大真仙还在演戏，没有联手针对他们，而是故意做成了3方混战的局面。看来还是为了等哥出场啊！成哥自信的扬了扬柔顺的秀发，然后拔出了古阳仙剑，头顶噬仙枪就冲了下去。荒域的兄弟们，我来救你们了！他的攻击力何等凶猛，人没到场呢，下方大旗就是因为他的圣域碾压的是七顶八落。古阳仙剑挥动，地面沦为火海炼狱，在圣域规则的加持下，形成了一个火焰组成的世界。那些圣阶之下的修士根本无法抵挡着规则的直接侵袭，转瞬间化为了飞灰。而那些圣阶之上的修士，同样也撑不了多久。本集第201集，看来哥得死一次才行。蛮荒众人还不认识他呢，听到这句话感到莫名其妙，救我们？但4大真仙的情报就没那么落后了。一如归藏剑圣和虚渊魔圣等人所预料的，4大真仙早就把疆场们列为了头号大敌，研究过他很多遍了。疆场，他中计了，他终于来了！4大真仙大喜呀，他们确实是故意争斗做个陷阱，等着江城等人上当来着。没想到荒域这边先跑来了，江城能事先明显更重要，所以为了钓大鱼呢，他们才和荒族慢慢的僵持了下去。现在江城一来，总算能收网了。不过紧接着他们犹豫了，这么才一个人呢，这月还末日的呢，这还没到收网的时机呢。4大真仙表面还在互殴，实际上暗中传音商量着，他们决定再等等。等到归藏剑圣和金龙王等大军都赶来了，再露出真正的布置。紧接着他们就遭到了成哥的攻击。圣域一出，4人道心齐齐被镇压下去。古阳仙剑在高空划过了无数的火光，仙魔同体外加阴魂加持，打得4人是措手不及，节节败退。就连一旁的荒域众高手都懵逼了呀，居然停了下来。江城出现时，他们心里还合计哪根葱啊这是呀？现在一看成哥这么猛，一个人就能和4大真仙抗衡，差点吓尿了呀！不行啊，提前发动了吧！4大真仙等不下去了，再拖下去，别说剩下的几万修士了，就连他们都会有性命之危呀！
江城战斗力实在太强，远超他们的预料。就见四大真仙齐齐挥出颜色各异的珠子，4颗珠子飞上高空之后瞬间消失不见，随后整片天空都突然变得灰蒙蒙一片，一道巨大的灰色光罩笼罩下来，将方圆万里地域全都圈在了里面。荒族众人眼见不妙，纷纷向外突围，却发现根本打不破这灰雾的阻隔，反而因为灰雾的侵蚀而变得越来越虚弱了。这是什么？糟了，这4大真仙这一伙的，我们中计了。这群哥们现在才反应过来，不过呢，好像晚了。荒域近千族人全都被困在了结界大阵内，成哥也不例外。江城，你完了！这4方无切大阵足以让你命丧于此。在仙界，这大阵足可以绞杀天仙。区区下界修士能得到如此隆重的待遇，你该感觉到荣幸了。他们的话音一落，大阵内的灰雾就变得越来越浓郁了。荒族战士疯狂地向着四周的灰雾发起了攻击，但那灰雾没有任何的损伤，反而变得越来越浓郁了。他们的拳头碰到灰雾，立刻就会被腐蚀；他们的武器碰到灰雾，立刻会变得斑驳。成哥也挥了几剑，但那滔天的火光很快就湮灭在了灰雾中，只能看到那灰雾一步步地逼近自己。一些外围的荒族战士不小心被灰雾包裹，全身迅速被腐蚀，不光皮肉，连骨头都寸寸软化，化为血水。靠，这么猛吗？这大阵？看来哥这次得死一次才行了呀。江掌门倒是不着急，上空操纵着大阵的4位真仙眼见既得，大笑不止。忘了告诉你们了，这4方无气大阵不能攻击，它会吸收你们攻击的威能，变得更加危险。什么玩意儿？荒域众高手一脸崩溃，感情他们这4处攻击反而是助长了大阵的气焰呢。就见外面还有上万归顺4大真仙的修士正在卖力的攻击着大阵，为的不是救人，而是给大阵充能，让里面的灰雾变得更加猛烈。你们也太歹毒了！中了埋伏了就算了，大阵还这么坑人，荒域高手那都是直肠子呀，真没碰到过这么复杂的操作呀。正在等死的成哥闲着无聊，笑眯眯地反问上面4大仙人：那你们这大阵不是无敌了吗？荒域众人见他还笑得出来，不由得一阵惭愧。你瞧瞧人家的气魄，身陷绝境，面对灰雾不断压落，还能够笑着面对。再看看自己的荒域战士，向来自诩意志强韧，却全都乱了阵脚。这么一比，高下立判，被比下去了呀。别丢了我们荒域的脸，都给我笑！荒域族长比长高举手中的石叉，愤怒的下令。众多荒族战士先是一愣，然后纷纷狂笑起来。比长这才略带得意的挑衅的看脸江城，怎么样？我们笑得声更大，更不怕死。荒域永远第一。成哥一脸呆滞，这些人干啥呢？荒域原来是这种画风吗？和剑域魔域那群老谋深算之辈的风格差别好大呀，连这都要比一比吗？行吧，哥们儿拜给你们了。上方4大真仙也被这一幕整懵了，愣了一会儿呢，这才冷冷的笑道：4方无切大阵没有所谓的生路和阵眼破绽，想要脱离只有一个办法，那就是强行破阵。但这座大阵不到玄仙级的威能都不可能破得开，你们如今只有死路一条。在他们看来稳了，下界修士攻击力能够达到真仙层次，那都是逆天级别了。也就比长、归藏、虚渊、金龙王那寥寥的10几尊顶尖高手，其他圣阶巅峰顶多是突破了圣阶的极限，但还没能达到真仙层次呢。距离玄仙级的攻击那还远着呢。果然呢，荒族众人虽然还在假笑，但听到要玄仙级才能打破大阵，眼神都变得绝望了。你们倒是晚点再说呀！哎呀，成哥听到大阵可以强行破开，那非常扫兴和失望。哎呀，还以为终于能死一次了呢，真是麻烦，又要浪费几分啊！他是有10倍暴击技能的，以他如今能够轻松斩杀真仙的攻击力，加上噬仙枪这上品法宝的加持，已经达到天仙级了。如果再加个暴击 buff， 那么还真能够达到玄仙级。可惜呀，如果对方没说，他就不知情，还以为攻击会助长大阵的气焰呢，那样呢就躺着被灰雾杀死了，就能顺利复活了。可现在对方说了破阵之法，如果还故意等死，那就是有实力不用，系统很可能会判定他要自杀。那个荒域的哥们儿，麻烦都往后让一让，上一上啊！他一叹气，一边再次将噬仙枪和古阳仙剑祭了出来。荒域众人看到这举动都无法理解。你这样攻击会助长灰雾气焰？是啊，那样你会死得更快的。也就是江城刚刚的实力得到他们的尊重了，同时不怕死的气魄也让他们无比的认可了。换成其他人，哪怕归藏剑圣来了，也不会让他们多看一眼的。本期第202集，老兄你也太强了。比长拍了拍江城的肩膀，语重心长：兄弟，不能光用蛮力啊，要用脑子呀。在他眼里，江城已经算是一个战壕的难兄难弟了。不过呢，成哥欣慰不起来。靠，就你们这群脑子里都长满肌肉的家伙，你知道能跑过来中计的家伙，你好意思跟我说动脑子？啥意思呀？你在我这还找到智商上的优越感了？那个老兄，你放心吧，啊，我能搞定，我能搞定。比长摇摇头，4方脸浓眉大眼，满是同情。兄弟，我知道你是临死前想疯狂一把，但那样正中敌人下怀，反而会让他们看着笑话。
我们就算死也不会崩溃失态了，那样才能达到藐视他们的效果，让他们杀了我们也得不到什么成就感。什么跟什么呀？陈哥这样的人都跟不上他们的脑回路了，无奈呢，他只能闭嘴了。默默点开系统面板的暴击，放出了圣域和英魂，吃下丹药，叠起了一切能叠的 buff， 然后把攻击方向调整为正上方。而这时呢，远处归藏剑圣和虚渊魔圣等人的大部队也终于赶来了。一看到那灰蒙蒙的大阵，众人心头就是一跳啊！完犊子喽！江掌门果然中计了。那里面还有皇族4大真仙就在上面，他们真的联手了，这还真是陷阱，怎么做呀？打破大阵，救出江掌门，再和他们决一死战。不错，趁着皇族也在，我们的胜算更大了。百战岳的几位兵圣正要安排攻击阵型呢，天震岳的2位圣者却连忙飞到前方拦住众人。我靠，千万不能进攻到大阵！为何呀？天震岳的阵圣古平死死地望着大阵，语气低沉：如果没看错，这是4方无极大阵，老朽曾在一本古籍上见过。虚渊魔圣连忙问：这个大阵有何特殊之处吗？此阵那挥舞战之其死，大阵本身又能吸收攻击，变得更加壮大，无论内外都一样。哦，众人这才恍惚了，难怪外面那帮软骨头正在攻击大阵，原来是助长大阵的气焰了。哎呦，这可如何是好啊？此阵可有破法呀？杀死那4位真仙，抢到他手里的轩辕珠，那是布阵所用的法宝，但我们的攻击千万不能触碰到大阵，否则会害了江掌门呐。百战岳的几位兵圣闻言重重点点头，然后呢，开始分派人手。归藏剑圣，你领剑域过正为前锋，天书域太长书生，你领人为剑域的侧翼。他们的战术安排才刚刚起个头呢，第一路人马没交代完呢，大阵内的陈哥就一剑轰了出去，10倍暴击的一剑，连带着还有噬仙枪的辅助攻击，也算在这一期内。上方4大真仙原本还当笑话看呢，只当这是临死前的螳臂当车，紧接着他们就失去意识了。原本灰蒙蒙的大阵突然像被点燃了一样变得通红，而后剧烈的爆炸声响彻四野，地动山摇，高空的气息瞬间变得扭曲，大阵四周那些归顺的修士身影飞快消失，尽数化为飞灰。高空中只见一头火焰巨龙直冲云霄，无数的规则乱流盘旋交错，宛若无数道择人而逝的剑枝，将那虚空都直接打出了无数个漆黑的坑洞。大阵在第一时间就破了，而后4大真仙首当其冲。环聪、宁乌、少虫3位真仙甚至连阻挡都做不到，就被那火焰吞噬了。虚空中甚至能看到3朵光团相继破灭，那是他们的道心。在这10倍攻击之下，完全没有任何的抵挡机会。唯一一个撑下来的心拳真仙，因为穿了一件2阶仙甲，抵抗之力稍微强了那么一点，但那也只能保证他没有身形俱灭。他那颗道心同样被摧毁殆尽，重重的落在地上，昏死了过去。成哥可不会放过什么漏网之鱼啊！他疾飞而出，将那心拳真仙的经脉气海尽数摧毁，这才将他提了起来。随后呢，他就开始疯狂的朝嘴里塞丹药。这次10倍攻击不光消耗了5亿积分，也耗空了他的灵力。直到一切尘埃落定，众人望着地上的数十万里的黑色巨坑，再望着上方那像是空了一块的虚空，下巴都快惊掉了。结束了吗？刚才发生了什么呢？不是说4方无气大阵无比凶险，而且根本打不破吗？不是还要去抢那轩辕珠吗？不是还有4大真仙吗？怎么突然之间全灭了呢？他们还打算集结12万人大军，然后掩杀过去呢，现在不用了。一路赶了500万里，心急火燎赶过来，就是看了这么一场盛大的烟火吗？所有人内心都是万马奔腾，一时间失去了言语的能力，就连下方的荒族众人也都呆愣在原地。刚刚那一击是玄仙级的？应该不是吧？那一击如果是他们挡在前面，那一样会死得很快。于是呢，比长再看江城的眼神就透着崇敬。老兄啊，你的实力太强了吧，如此猛人，不可思议啊！直到江掌门的灵力快速恢复了大半，其他人才终于回过神来，纷纷赶到了。江掌门，你究竟有多强啊？那4大真仙竟被你独自一人一掌灭了？本圣彻底服了呀！那招远超我们现在的层次，实在太可怕了。他们终于明白为什么江城明知道有陷阱埋伏，还偏要赶过来了。有这么强，那还怕个毛的陷阱埋伏？也知道他为什么懒得集合9宝，布置9仙困杀阵，完全没必要啊！直接把那4大真仙连带大阵一起覆灭得干干净净了，这究竟是何等实力呢？下界的扛把子呀！强烈的震撼之后，全场欢声雷动，都喊什么江掌门神武啊，终于将那几个什么真仙给干翻了，下界也不是人人宰割的，江掌门在仙界根本不算什么呀！哎，全是这样的呼声啊！对于他们来说呢，5大真仙就像5座巨山，一直修炼到最终目标就是成仙，可想而知5大真仙刚出现时给他们带来多大的冲击力呀！而现在拨云见日，没了威胁了，哎，现在摆在吾等面前的就是如何离开这无根岛了呀！不错，那净尘仙莲只能承载万人，看来还是要早点修到天仙呢。有江城在，众人也起不了什么继续内斗抢夺仙莲名额的心思了。被狠狠的夸了一顿呢，成哥也是心满意足。诸位，稍安勿躁啊！
本掌门有些事情要问这个落魄的仙人。说完呢，他把他半死不活的心拳真仙提了起来，众人忙围了过来。不错，这5大真仙有问题。刚刚他们联手用出4方武器阵，明显是一伙的，否则不可能那么巧合呀。那他们为什么之前要故意分成3大阵营呢？本圣怀疑他们是在故意拉拢阵营，让我们相互残杀。莫非我们死的越多，对他们越有利吗？那他们能得到什么呢？这背后定有惊天阴谋，一问便知。本集第203集，万象幻仙瓶。除了荒玉那群直肠子，其他人能在一个玉阶混到顶，那就没有心思简单的。这一次让成哥是欲哭无泪呀，他还以为只有自己发现了问题呢，还打算给他们解惑，再接再厉，再装一次叉呢。哪知道呢，这群家伙一个个聪明的不行啊，就连他还没有来得及想到的地方，这些人都想到了。你们能不能笨一次，一次就行啊，一次就好，我给你们面前再装个叉，对不对？听见？本圣会一门迷魂之术，保证让他吐露真言。虚渊魔圣的话语一落，凌空域的3大圣灵也都飘了过来，发光的灵体传出一阵阵波动。魔圣此言差矣，论及灵魂，没有人比我们凌空域更擅长，不如让我们钻入他的仙魂内部，一探便知全部。不，还是让我们幻域来吧。就连仙夷族都出来凑热闹了。在我们的幻迷途内，他会迷失自我，什么都交代得一清二楚。那多麻烦，还不如让我们来呢。一时间呢，各大域界争先恐后，没办法，刚才那场大战他们一点作用没发挥，挺尴尬的。现在呢，都想表现一下，光是一个控制敌人吐露真言，就冒出一堆手段来了。成哥差点被他们气得爆粗口了呀！靠，你们好能干呢，你非得抢我表现的机会吗？真是一群居心叵测的家伙，时刻都在觊觎着自己的叉王的位置。行了，本掌门自有手段。那个谁，青族长，把你那个诛心锥借我用一下。诛心锥是能够越级影响人心的法宝，加上他现在的境界，要让一个被打残的真仙听话，那可不难。没问题。江掌门发话，青梭毫不犹豫的就把那镇族之宝双手奉上了。末了呢，还贴心的问了一句，说需不需要自己和几位族老同时施展心部秘法作为辅助呀？江城直接回绝了，不用啊。言罢呢，江城祭出诛心锥，霎时间神品心种洁白的光芒大作，青梭和心部众人都震惊了呀。神品心种，江掌门，你居然还有神品心种！天哪，莫非你还是我们心部的族人？心部众人又是惊讶又是欣喜，他们跟了江城这么久了，现在苦恼的不是被飞仙门同化，而是没法把这关系更进一步。跟着江掌门的有前途呀，你看看他那群弟子的待遇，那就知道了，即便到了仙界都能继续被带着飞呀。江掌门一定是我们新族部人的后裔，实锤了。原来我们是一家人呐！哈哈，我早就觉得江掌门很亲了，原来是这个原因呢。也幸亏蓝衣不在场，要不然呢，非得跟他们干起来。分明是我巫部的后裔，好不好啊？在诛心锥的示威下，慢慢苏醒的心拳真仙双眼一阵迷茫，最后变得空洞无神，仿佛失了魂。此刻他想什么，江城都能够直接探知。我问你啊，你们5大真仙是不是一伙的呀？心拳真仙一脸木然。是的，俺们都是大眼仙帝派来的。大眼仙帝？他派你们来做什么呀？来挑拨你们内斗，杀光所有下界飞升者。什么玩意儿？一旁众人顿时大怒，纷纷破口大骂。狗日的仙帝，他想干什么呀？我们认识他吗？行，本魔圣记住了大眼仙帝的名字，将来待本圣成帝，必灭之。送一个。陈哥摆手又问了，就他一个吗？墨尘给他介绍过仙界的情况，倒是知道仙界不欢迎飞升者。不光是他，这次还有苍虚仙帝、九焰仙帝、无心剑帝、离月仙帝、幽血魔帝、万世魔帝、裂空妖帝。心拳一口气说出了10几个不是几十个名字呀，全是仙帝、魔帝、妖帝级别的顶尖大能。这下所有人都震惊，感情这还没上仙界就成了众矢之的了。他们为什么要对付我们？因为仙界并不希望看到飞升者，你们迟早会打破仙界的格局。随着心拳真仙的一点点讲述，这场惊天密谋终于浮出了冰山一角了。虚仙界挣脱束缚后，飞升规则迟早会恢复过来。无论剑域、魔域还是幻部、水部等各大域界的天才圣阶修士，将来呢都会正常飞升。渡劫飞升到仙界后，出现位置那都是随机的，而仙界太大了，飞升者会像一滴滴水一样融入到仙界的海洋，谁能找得到啊？等到那时候呢，纵然这些魔帝、仙帝再强，也无法阻挡他们的崛起。为了避免这种事情发生，虚仙界挣脱封印的那一刻，仙界高手再次出手了，一批顶尖大能联手蒙蔽天机，将仙宝万象幻仙瓶送了下来。万象幻仙瓶内部
天然有五行规则流转不息，山川河流这些一应俱全，仙宝本身也自带一定的仙缘之气，最后还特意拘拿进去一些飞禽走兽，再加上极其的广袤，看着就像一个真的世界，让人误以为这就是仙界，主动被金光接引踏入这里。仙宝被联手送下来之后，因为隔绝了位面屏障，上界大能也无法继续操纵了。不过呢，已经够了。这里的仙缘之气只是仙宝自己的而已，品质本就比正常仙界的仙缘之气差得多，而且人数太多，很快就会变得越来越稀薄，用不了几年就会耗尽。这仙宝远不如玄机图那般神奇。玄机图自成一片世界，本就具备着完整的规则体系，在里面还能够继续感悟境界，继续和天地规则沟通。而这万象幻仙屏只是个仙宝空间，里面是真正的与世隔绝的。在这里面呢，所有人都无法再修炼到外面的天体规则，他们再也不会有新的境界感悟。许多修士现在抓紧修炼，只是因为仙缘之气的短暂刺激而已。过了一段时间呢，他们就会碰到瓶颈，这瓶颈只怕是终身都无法再突破了。他们的修为都会全都停止下来，直至寿元耗尽的那天。这一想出去，别说下界这些圣阶类，就算是仙界的玄仙、金仙，也没那个本事破解的仙宝。事实上呢，上界那些大能原本是想送一些杀伐类的仙宝下来的，只是呢，那种仙宝很难让人上当。能让人主动进入，自己抢着往里面钻的，也只有这万象幻仙屏了。反正呢，困住老死和杀死他们，结果而言没什么差别。何况上界还安排了5名真仙进入仙宝空间，一起送了下来，让他们在里面兴风作浪。这其实也是没办法的，5名真仙已经是仙宝能带下界的极限了。不过呢，有了他们推波助澜，里面的人根本撑不到老死那天，就会全部互相残杀而亡。这5位真仙也不笨，知道无差别的杀人会引起群起而攻，下界能人太多，他们5个呀还真的镇压不住，所以才故意分成了3大阵营，玩了一出《三国演义》，拉拢一批，打压一批，先把不归顺的一批刺头御界干掉，然后3大真仙阵营互殴，把归顺那批人消耗殆尽，不可谓不歹毒呀。本第204集，不按套路出牌呀。所以呢，这里根本不是什么无根岛。不是，仙界并不存在无根岛，我们只是欺下界见识少而已。那四周迷雾，那是仙宝自带的毒物，因为隔绝了位面，仙宝无主，人无法无人操控，否则可直接将里面的人全都炼化了。净真仙莲呢，也不存在吗？没错。听到这儿，下界众人险些气炸了飞了，哪怕极有涵养的归藏剑圣也是白须直颤。欺杀老小，太欺负人了，老衲的陈念都被勾起来了，罪过。这次把俺们当傻子呢，还以为真飞升到仙界了，原来一直只是在别人的一件仙宝那打转，奇耻大辱，丢脸呐！那这个仙宝怎么出去啊？仙尊境界可打破，没别的办法了吗？没有了。这个结局几乎掐死了大家最后一丝离开的希望。仙仙之上是为金仙，金仙之上方是仙尊呢，离你们现在的境界太远了。墨尘摇头。位面之子的气运是极为逆天，可现在联手做局的是几十位先帝母弟，这个曾经的仙人也很崩溃呀，这完全不按套路出牌呀。正常情况下，这些位面之子不都应该是真仙的时候最多碰到天仙敌人，天仙的时候碰到玄仙，一步步反杀上去的吗？敌人不是应该从弱到强，非常有规律的排着队来送经验包的吗？哪有位面之子没上仙界呢？被仙帝给盯上了，而且是几十位仙帝，你根本不给活路呀！全场的热烈气氛渐渐沉寂下来。想到此后余生都会被困在这个仙堡里，终生无法飞升，大家再也没法为之前的胜利而欢呼了。想不到吾等苦修半生，最后竟落到如此结局，仙界欺人太甚。还没到放弃的时候，本圣这辈子就没绝望过。若将来能脱困，誓与仙界为敌，脱困谈何容易呀！即便天纵奇才江掌门也会终老于此，可惜了呀。也就是这帮下界最精英，而且经历际遇极多的高手了，依旧还能保持面目的平静。换成另一批人来呀，现在只怕到失态、崩溃、发疯了。不过他们眼中应该最痛苦的江掌门现在忙碌得很。问话之前呢，他就已经让三眼虎和墨尘赶紧收捡了一地战利品了。现在问完之后呢，他压根儿没有多想什么困局，而是忙着清点战利品，忙着兑换积分呢。他确实不着急，就算出不去，他有玄机图呀。宝图内是能够继续修炼提升境界的，哪怕丹药用光了无所谓，里面还有阿黄提升到了仙元之气级别的灵脉呀。实在不行就等一等，等到里面的弟子都修到仙尊，不就完事了吗？何况呢，他也不是没有机会，对不对？确实他现在的实力就算10倍暴击也远远不到仙尊的层次，根本不可能强行从内部打破这仙宝，但他可以直接借助那仙宝4周的毒物内从毒物穿出去，那毒物连仙尊都能灭杀。可问题是，死不就是成哥的老本行吗？将战利品全都收集好之后，众人还在原地讨论困局呢。大部分人还是不甘于这种状况，想办法离开这里，但讨论半天没有结果。剩下一小部分人则是放弃了，有的人已经开始收拾，打算在这里面找一个山清水秀的僻静地方终老一辈子。最离谱的是，有人居然开始考虑在这宝瓶内传宗接代，对一些女修放电了。
江澄咳了一声站了出来，这个，其实吧，也不是完全没有机会离开。此言一出，全场骤然一惊，就连那些打算离开找地方隐居的修士都惊喜地转过身。这句话换作其他任何人说，都会被当成大言不惭。先帝的手段怎么破译？唯独江澄不同，他创造太多奇迹了。江掌门，你真有脱离之法呀！归藏剑圣激动地握住他的手，能离开谁愿留在这儿？一时间，江澄身边又围满了人，无论荒域还是魔域，所有人都充满希冀地望着他。江掌门，你若能带我们出去，将来必有所报。没别的说了，要真能出去，将来江掌门一句话，风里来雨里去。此事若成，江掌门便是我魔域上下最好的朋友。荒域比较实诚，族长比长就一句话：兄弟，你将来想干谁？你告我一声就行了。这要是换成别人，恐怕欣喜若狂了。这么多下界天骄的人情，即便先帝也不可能全都得到。将来真到了仙界，等这帮人一个个修炼起来，那是何等可怕的一股力量。可惜陈哥用不着，他可不想跟这帮家伙走在一起，到时候天天被他们抢夺装叉的机会，因为他们太能干了。而将他们变成可以收获积分的部下，那是不可能的。有些人注定不可能收服，所以呢，他兴致缺缺。行了，我就是试试而已啊，能不能成还不好说呢。江掌门有何办法？或许我们也能献计献策呢。免了吧，你们那都收了神通吧？啊，我的办法很简单，就是闯过边缘毒雾，穿过毒离开这仙堡。话音一落，众人大惊，什么玩意儿？闯边缘毒雾？万万不可呀！这毒雾连仙尊都会化为血水，江掌门你千万不要冲动啊！没错呀，此去十死无生啊！那边缘毒，他们当初刚进来不久，便见人探索过。但凡触碰到一丝，都会迅速神形俱灭，渣都不剩，太危险了。成哥没法告诉他们他能复活。诸位不必再劝了，虽然本掌门也仅有1成把握。呛的一声，他拔出古阳仙剑，昂首高举向天。但为了大家能重见天日，得到自由，我试一试，又何妨？成哥又习惯性的刷了好感了。别说1成把握，即便只有一丝希望，也值得一试。为了大家，我甘愿冒这个险。这番话说的那叫一个悲壮豪迈，那叫一个视死如归。霎时间，全场所有人都被他感动了，哪怕墨尘都不例外。这也太伟大了吧！修炼界竟然还有如此高尚的人。说实话呀，这12万人中，大部分人并不是什么正道人士，魔修邪道多的是。何况即便是名门正派，也不见得就都高风亮节。只不过呢，面对那接连的困境，他们知道精诚合作才是最佳选择，所以才显得其乐融融，万众一心。现在突然出现这么一个人，大家都有些不适应了。江掌门，你不必为吾等做到这一步呀！真是会煞老朽。江掌门，你再考虑考虑吧。谁都想离开，但江澄这舍己为人的牺牲精神，在修炼界实在是太他妈罕见了。换成他们，只有1成机会，那是不可能去送死的。第205集，舍己为人，江掌门。这些活了几百万年的老古董，已经不知多少年没被这么感动过了。明明这种举动在他们眼里算是愚蠢的，内心深处呢，却不得不感动。一些修炼年限不长的年轻天才，更是双手握拳，虎目运泪。比长蹲下高大的身躯，重重拍了拍成哥的肩膀：“兄弟，你把我们黄人比下去了呀！我决定了，我跟你一起进，给你开路。”靠，老兄，你用不用这么实诚啊？我不会真死，你闯进去可就真死了呀！而且装叉的机会是我一个人的，你可别跟我抢。不，你千万别这么做。我好歹有1成把握，万一成真了呢？我一个人是没关系，不能让更多人枉死。说完呢，他松开比长的大手，义无反顾地飞向上空。场中唯一表示狐疑的就三眼虎了，这家伙和成哥就是一路货色，他深切的怀疑这又是一次装叉的前奏。不过呢，他可不敢当面说出来，否则其他人一定会愤怒干死这个恶意揣测英雄的卑鄙小妖。一路疾飞，飞了足足2个时辰，不知飞了多少里，上空终于出现了重重灰雾，其他人也都跟了上来。江掌门，你真的决定了吗？现在后悔还来得及。你是我们下界万域当之无愧的第一天骄，就这样陨落太可惜了呀。成哥怎么可能犹豫呢？他回过头，露出了一个淡淡的微笑。大家放心，只要我能离开，就能带着仙宝进入真正的仙界，到时候迟早有机会帮你们脱离的。言罢，他一头冲进了毒雾中。江掌门，青索等心部族人都哭出来了呀，又是感动又是悲痛。江掌门，高义呀！喜在，痛在，无论成败与否，老夫都会记住江掌门今日之恩义。本座纵横900万年，从未真正服过任何一人。今日起，江掌门是唯一的例外。若真能脱困入仙界，
将来千灵玉飞升的后辈，吾辈提携之。众人望着那灰雾，里面再无一丝一毫的动静，谁也不知道结果怎么样了，是真的穿过去了呢，还是殒命了？如果他们知道实情，只怕是要全体无语了。进入毒雾之后，成哥不出意外的挂了，然后呢，系统提示音不出意外的响了。宿主被杀，检测敌人实力，安排复活方案。宿主已成功炼化万象幻仙瓶，宿主复活。靠，这么简单呢？江城原本还以为系统会给自己一个遇毒不死的能力，然后强行穿过这毒雾逃脱升天呢，哪知道系统这么干脆，直接让自己成了仙宝之主了，那就简单了呀。原本这毒雾到底有多少他不清楚，还不知道飞多久才能飞出去呢。现在好了，他一个念头就出现在了仙宝之外，面前悬浮着一个通体青色的宝瓶，就那么孤悬于半空，下方是层层叠叠的云层，再下方不知多远就是下界万域。虚仙界已经不见了，升仙规则已然恢复，重新感受了外界的规则气息，他发现自己的境界都一阵松动，真正有了即将突破飞升的感觉。将那宝瓶射入手中，成哥正打算立即放里面的人出来呢。现在呢，他成了仙宝之主，这宝贝他能控制了。但临动手之前，他停了，不是反悔呀，而是忽然有了另一种想法。现在这里还属于下界，这时候放出他们，就算飞升规则恢复了，也只有数千名圣阶后期和圣阶巅峰高手能立即突破成仙。而且这批人还能不能全都活着进入仙界还是问题，毕竟雷劫，可能还会有人被劈死。至于剩下的10多万人，还是要继续在下界苦修的，其中包括新部所有人以及三眼虎。如果江城自己提前渡劫飞升了，那宝瓶会被他一起带着进入仙界，那时候再放人就不一样了。想到这儿呢，他立即点开了系统抽奖界面。这一次大战，他的积分已经到了1536亿，来了一个400连抽。这次呢，又出了2个阴魂，分别是素之阴魂和爪之阴魂。前者能让他的攻击速度和飞行速度全都提升 50%， 后者能迟缓敌人行动，算是非常实用的2个阴魂了。除此之外，还有几十枚2品仙丹和10几个神品天赋种子。玄机图又一次得了一堆碎片。合成之后呢，宝图能容纳的人数达到了50万，时间流速更是达到了25000倍。除此之外，就是规则碎片，400连抽之后，他所有的主规则终于全都提升到了入门级了。另外多出的碎片还将5条规则提升到小成级。此时他已经完成了圣阶的最后一步了，灵力神魂全部圣阶巅峰，领域主规则全部入门级。至于其他门槛，比如武道境界，他早就超出一大截了。因此呢，当所有规则提升完毕，催动功法之后，属于他的飞升大劫终于来了。方圆万里天空全部黑了下来，阵阵紫色电光在云层中若隐若现，散发着毁灭的气息。换成其他修士，渡劫前肯定要做足一切准备的。法宝背上护甲能堆多少堆多少，符箓能带多少带多少，还要调整状态，选择合适的场地，最好呢还能布置一下防御阵法，最后才敢小心谨慎、战战兢兢地请来雷劫，希望能够侥幸度过。成哥就不一样了呀，他什么准备都懒得做，提着宝瓶居然躺在了雷劫下面。没办法呀，这对他已经只能算是小场面了。他自己现在全力攻击一次，比这雷劫还要强了，更何况他都有了仙体和魔体，这比雷劫还要高级。快点啊，那个哥赶时间呢。对雷劫提出了一点小小的要求之后，他干脆的闭上了眼睛，然后第一道雷劫落下来，水桶粗细的紫霄雷劫准确的轰在他的身上。很遗憾，成哥身上还穿着刚缴获的仙甲呢，尽管浑身上下被紫电淹没了，连身形都看不到了，但却连一根毫毛都没掉。第一道雷劫之后呢，下方的黑云隆隆作响，酝酿了更大一波的攻势。过了一会儿，下一道雷劫到来，规模比前一道大了1倍，声势也更加恐怖，但很可惜，还是没给成哥带来一丁点的伤害。随着一道比一道更猛烈的雷劫落下，下界一些修士倒是被惊动了，纷纷惊恐地望着遥远的天空。啊，发生什么了？这雷电不像正常打雷下雨啊，倒像是古籍上记载的雷劫。不是说这千万年来没有人能飞升成仙了吗？难道飞升规则终于恢复了吗？不知是哪位大能正在渡劫啊？这可是千万年来第一个呀！本集第206集集体渡劫。许多人居然飞上高空想去看热闹，见证了历史性的一刻。不过很快就被其他老修士喝止了。这雷劫时靠近的人也会招来攻击，纯属找死的行为。一些宗门举派瞻仰。看现在的雷劫的规模已经是最后2道了，只要撑过去，这就是一位仙人了呀。一直到最后一道雷劫结束，真正的接引金光普照大地，让那漫天的云彩都为之消散了。当接引金光出现那一刻，上界天阙一些顶尖大能也终于被惊动。下界有人要上来了。上次那5名真仙的命牌已经悬碎了，看来宝瓶没能困住他们呢。轩轾又进入多事之秋了，何其烦忧，派人四处查探，发现杀死就是了。飞升者和仙界仙人外表并无差异呀。睡了半天的江掌门被那剧烈的强光惊醒，觉得无比的刺眼。然后呢，光芒一闪而逝，他消失在原地。再次出现时，他已经来到了一片陌生的地狱。发现位面改变，系统需要升级，请问是否立即升级？升级过程中需要重启。
成哥都来不及打听四周环境，被系统一连串的提示音雷的是外焦里嫩呢。你整的还跟个手机电脑似的呢啊！你还得重启，还要升级去。哎呀呀呀呀呀！他连忙花了点分来提问。哎，升级有什么用呢？升级之后，系统将能够针对当前位面开发出新的功能。要多久啊？未知。你看，你这看来是个坑啊，没准好几个月呢。哎，不升级会怎么样？不升级也不影响当前的不败功能，宿主当前获得的技能和奖励依旧有效。那行了，哎，等以后闲下来再升级吧。现在他能够感知到的仙元之气比之前宝瓶内要浓郁了10倍，不用说，他也来到了真正的仙阶了。除了仙元之气之外，这里给他最大的感受就是压力变大了，空间也变得更稳固了。对此呢，陈哥表示很理解，上界位面肯定会有些不同嘛。四周是空无一人的山林，偶尔能听到远处鸟雀的叫声。哎呀，这出生点平平无奇嘛，陈哥有些淡淡的遗憾。如果自己也能像当年那个玄罗仙帝一样，落在别人家的仙境矿，那多好啊！那样仙界开局就有了一座属于自己的矿场了。至于当奴隶被当成矿工，那不存在的好吗？他祭出了宝瓶，随后这片山林立刻热闹起来了。下界万域，12万修士从宝瓶内脱身，出现在山林各处。一现身呢，他们就感受到了浓郁的仙元之气。我们脱困了，将士们成功了。这是哪里啊？这里是仙界啊，终于来到这里了。说实话，之前在宝瓶内等待的时间，众人都不抱什么希望了。闯进毒屋，完全就是十死无生之举。现在真的被救出来，可想而知有多惊喜。比长、归藏剑圣、金龙王、虚渊魔圣等人纷纷前来道谢。尤其在得知江城特意先飞升，再打开宝瓶，带大家一起上来之后呢，许多人更是感动的热泪盈眶啊！真是用心良苦啊！不等此次必死之举，全赖江掌门力挽狂澜呢。再造之恩，毫不为过。是啊，不光救了我们，还将我们送到了仙界，多谢江掌门。全场所有修士一躬到地，这感谢是发自内心的，哪怕一些心性邪恶的老怪也不例外。他们不能不成这个情啊！毕竟之前修炼的目标就是进入仙界，现在江城帮他们提前实现了。一声叮都没有，成哥暗撇了撇嘴，正打算说点什么呢，天上就再次暗了下来，随后紫色的雷光又在厚厚的云层中浮现了。好，这发生什么了呀？老朽要渡劫了。归藏剑士有些尴尬的飞上高空，虽然进了仙界，但他还没有仙体呢，这渡劫成为真仙的过程还是会有的。他也不想在这时候渡劫，毕竟声势会很大，而现在初来乍到，四周环境没摸清呢。但是没办法，他早就距离成仙半步之遥了。现在一进仙界，仙元之气和仙界规则稍微那么一刺激，挡都挡不住呀。不光他，比长、虚渊魔圣、金龙王等足足30多名巅峰圣界，全都为境界太圆满，根本压制不住成仙的步伐，全都迎来了劫云。快散开！别挤得太近了。没错，靠太近雷劫会翻倍呀。上空的30多名圣阶巅峰自然也懂这个道理，此时全都散开。当雷劫下来时，下方又有10几名圣阶巅峰飞开了。不行了，我也压不住了。快闪开，我要渡劫了！不光他们呢，还有另外数十名圣阶巅峰此时正在苦苦的压制。大家并不想同一时间渡劫，只是没办法，这帮人很多都压了800多万年了，甚至将近1000万年了，他们的积累实在太深厚了。成哥那个无语啊！你们这整的跟排队上厕所似的，能不能尊重一下成仙这件神圣光荣的人生大事啊？足足弄了大半天，连绵不断的雷劫才渐渐消散。这一看，12万人中已经有235人成仙了。虽然清一色全是真仙，但这也创造了好几个记录了。一天之内235人一起成仙，仙界都不存在这种盛况。而且235人渡劫全都成功，没一个失败的，全都拥有了仙体。没办法，以前圣阶后期就能引来雷劫了。这帮人因为飞升规则中断了1000万年，愣是憋到了圣阶极限这个以前不存在的境界，那底蕴积累什么的太深厚了。不过呢，由于渡劫地点就在仙界，所以这一批人渡劫之后并没有随机出现在仙界的各个角落，而是留在了原地。还没等庆幸呢，高空上就出现了外人了。尔等来自何处？这渡劫的人数太多，声势自然也极大，终归引来了仙界的原住民。高空中一对对仙人足有上千，众人心头一紧。现在他们都知道上界对飞升者的态度，心知一旦暴露身份，很可能会成为仙界公敌。到时候呢，连仙帝都会引来。他们现在最想要的就是赶紧融入仙界的大海洋之中，让人再也注意不到自己。然后呢，一步一步修炼上去。归藏剑圣和虚渊魔圣等人连忙传音给陈哥：江掌门呐，对方是他切勿冲动啊。对面有105人的气息，超出我等数倍，只怕是到了天仙，此等阵容不可硬汉。两人传音时，上方仙人中有一名头顶银盔的中年男子跃众而出。此人气息如渊似海，境界明显都比那上百名天仙还要高得多。在数十名护卫的簇拥下，缓缓开口了：你们刚刚在做什么？谁在渡劫？有本城渡劫许可了吗？本集第207集。成哥这暴脾气，众人面面相觑，啥玩意儿？渡劫还要许可？我们渡劫关你屁事呀！墨尘这根仙界老油条连忙主动凑了过来。
我们来自弥罗天域，刚刚因为一场殉杀风暴，意外被传送到了这里。初到贵地多有叨扰，还望海涵。我等会立即退出这里，不会给你们带来任何的困扰。墨尘这番话让归藏、虚渊等老手意外不已。江掌门身边这人怎么知道仙界的地域名称呢？不过呢，他这个应对倒是让他们暗暗的点头。话说的漂亮，姿态放得很低，表现的人畜无害，也给足了对方面子。只要不是太难缠，应该都能小事化了，摆脱这场波折了。只是呢，对面那名玄仙首领似乎没那么好说话。弥罗天域，本城主怎么没听过呀？他打量了一圈在场众人，目光停留在200多名真仙的身上，目光意味不明。地捕鱼的2名高手连忙传音：糟糕，此人目中隐含贪婪，恐怕不是良善之辈。老朽卜了一卦，凶吉难明，有血光之灾。虚渊皱眉：我们只是真仙，身上的物品还只是下阶的，他一个玄仙能看中什么呢？就见那玄仙城主挥了挥手，身后那1000名仙人迅速散开，还真的将众人全都包围起来。众人的心都沉了下来，完蛋了，这是要打起来了，我们无法抵挡啊！难道刚来仙界就要陨灭了吗？随后呢，便听到城主淡淡的说：本城主不管你们来自哪里，你们现在是在我定天城地界内，天阙有令，仙城飞升战期间，周边屹立修士必须无条件听候征召。即刻起，你们全都被编入我定天城仙武军4营，如有不从，格杀勿论。这席话说的众人一头雾水，什么玩意儿仙城飞升战呢？他们都已经飞升到了仙界了，怎么还要飞升啊？而且仙界还要打仗吗？什么仙武军4营，怎么听着跟世俗界似的呢？江城同样没明白。老莫，这什么飞升战什么情况？没听你提起过呢？墨尘苦着脸，他感觉自己的仙人身份好像没什么作用呢，好歹是识途老马，现在居然连科普都办不到了。哎呦，老朽也不知道啊，以前闻所未闻，应该又是这千万年间出现的吧？成哥都懒得失望，他只能直接问对面城主：飞升战是什么呀？要我们打仗吗？这句话吓了旁边的归藏和虚渊等人一跳啊！为了掩藏飞升者的身份，他们这些老狐狸都是不懂装懂，把疑惑埋在心里不表露出来，只等着以后慢慢旁敲侧击。哪知道陈哥这么直接，老大恩人呐，你这句话岂不是暴露了你什么都不知道吗？对方会怀疑你的来历啊！不过呢，城主似乎没想到这些，并没有怀疑他们的身份，而是冷冷说：你们没有提问的资格，唯一要做的就是服从。说完这句话，他挥了挥手，那1000名仙人像压饭人一样驱赶着众人往前方的城池方向。我靠，这成哥能忍吗？什么玩意儿这是？在主角面前你指手画脚的，你知不知道他史字是怎么写的呀？他的袖子才刚撸起来，就被虚渊和归藏等人死命拉住了。恩人，现在不是发难的时候啊！是啊，对方势大，先忍忍。我们什么都不清楚，不如先弄清楚周边的情况，再做定夺也不迟啊。众人就像忠心耿耿的大臣苦劝昏君一样，好不容易才将他劝了下来。其实江城只是忽然想到自己还不知道那城市在哪儿呢，先让对方带个路也不错。就这样，12万飞升者在1000名仙人的护送之下，一路飞向定天城。一路上，许多下界老油条就开始发挥特长，开始找那些原主仙人桃花，尤其是那些原本就8面玲珑、长袖善舞之辈，更是忙得不停啊。不过呢，可惜收效甚微。那1000名仙人虽然有的被勾起了谈话的兴致，却还是不怎么搭理他们。那些天仙统领更是满面的威严：都规矩点，我发现你们不听号令，力斩不赦。陈哥暴脾气哗嚓上来了，你他妈的，你真把自己当盘菜了是不是？虚渊和归藏等人连忙又来劝：哎呦，恩人你再忍忍呐，现在对方看得太严，还不是脱身的时机。至少先弄清楚这是哪儿啊！哥呀，你收了神通吧你别跟他们计较了，这打起来我们会全灭的呀！他们当然也不想臣服，下界这帮人都做惯了老大了，怎么可能会甘心听别人驱使呢？只是反抗不了的时候，他们也会选择隐忍。尤其这情势完全不明的前提下，就像当年那位玄罗仙帝，一开始不也在别人矿场干了上万年吗？一路飞行，终于到了那定天城了。就见那前方虚空之中，一座望不到边的浩荡巨城漂浮在半空。不时有人骑着先禽异兽从城池内出来，五光十色，光彩夺目。城主回来了，城内立即有一大群人迎了出来，恭迎城主。为首一名穿着仙甲的将军飞快上前，而其他人则是弯腰行礼。看着将军身后的上千名真仙和数万名圣阶，这飞升者们的心呢彻底沉了下来。对方的势力太强了，远远凌驾于他们之上。那城主冷哼了一声，在众人前呼后拥之下进了城里了。沿途一路上，许多城内的修士纷纷侧目。众人很快发现，原来仙界也有许多比他们修为低的。这些路人中，不少人连入圣都没到，和下界没什么分别。只不过生在仙界，他们从小就能吸收到仙元之气，条件极好，所以也没见到天命境之下的。来到前方一座漂浮的高台上，就见那城主挥了挥手：这群人是外来的，里面有200多名真仙，倒算是一股不错的战力。即日起编入第4营，遵命。那将军也不管众人怎么想，直接开始分配人手了。何泉，你是第4营统领，这批人今后由你来操练。另一名看着年纪不大的天仙统领连忙领命，随后就带着另外几名天仙在众人之间挑挑拣拣。荒域、剑域、魔域、天妖域等大域界很快被打散，分散到各个小队，而且被安排了不同的上级队长。
归藏和虚渊等人虽然心高气傲，却知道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的道理。先在这支仙武军里面混下去吧，好歹也是个仙界势力，这总比曾经那些飞升上来就被无辜的杀害，或者被人奴役发矿的飞升者要好得多了。没准将来还能混上高位，再慢慢的徐图发展呢。只是呢，成哥的想法就没那么温顺了啊！你呼来喝去，你当我是羊圈里的羊啊啊！他这队的小队长领着万人，其中又包括成哥在内的15名真仙，1000多名圣阶。本期第208集仙界第一战。都给我听好了，不管你们以前是做什么的，来到定天城都得给我盘着。飞升战期间没有逍遥仙人，只有服从军令的战士，谁敢不听号令，杀无赦。现在都双手抱头，给我蹲下。立即有上千人乖乖蹲了下去，但剩下的人心理上还是接受不了啊。其他几队也是一样，诸如归藏、虚渊等人虽然决定了要隐忍，也明白对方的意图是故意要杀新人的锐气，但这像犯人一样的姿态还是太屈辱了呀。此时的城主还没有离开，依旧在上方冷眼看着。第4营的统领何权脸上无光，冷笑2声：“很好，你们很有傲气嘛，骨头也很硬。但是我这里最擅长的就是拆骨头。”没等他说完呢，成哥不耐烦了：“哎，装你妹大尾巴狼啊！什么狗屁玩意儿啊！”憋了一路，他终于忍不下去了。反正呢，地头到了，想知道什么，干死之后搜魂就行了呗。此时全场都在紧张的气氛之中，这一声极为突兀，压根不用找，全场所有人目光都落在了江城的身上。那城主的眼神没有任何的变化，就像是看蝼蚁一般。那名将军也是一脸淡漠，仿佛只是一场小插曲。有刺头很正常，以前他们也碰到过，甚至有这种刺头才好呢，能作为杀鸡儆猴的典型，立威震慑其他人。江城这队小队长怒不可遏地飞了过来：“刚这话你说的？”他的话音才落下，五阳仙剑的火光就亮了起来，血光飞溅，身手分离。江城出手干净利落，一点不拖泥带水呀。他圣阶巅峰时，正常的攻击力就已经能够碾压真仙了，而现在他是真仙，圣魂变成了仙魂，成仙后又直接从系统仓库里面提取了1门仙阶功法和3门仙阶武技，这玩意儿一点激活啊，就是当前境界满级状态。虽然他修为境界还是在真仙1重，但那武技和功法境界却是真仙层次的大圆满，直接秒掉世上9×9的真仙9重了呀。而最重要的是，那个992条主规则的圣域也升华成了蕴藏着992条主规则的道心，这就很致命了。说实话，就算他不突然袭击，都能轻松秒掉一个天仙。当那无头尸身软倒下时，全场一片寂静，别说那些天仙统领了呀，就连定天城的城主都一脸错愕，完全没想到会发生这种事。刺儿头不服管的仙人他见过了，但是没见过这样的。这才刚到，后面一系列压迫和磨难没来呢，就开始杀人了。归藏、虚渊等人也被惊呆了，不是因为成哥这战斗力，而是因为他真的干了，他还是没忍住，他还是出手了。哎呀，一切无法挽回了。干了！荒族的族长比长第一个响应，早就不爽了，我跟着江兄弟干！挥动石棒，他杀向了自己小队的那名天仙队长。他这一出手，憋了一肚子火的荒域其他人也都跟了上去呀。哎呀，归藏叹了口气，这是必死无疑的反抗了。但另一方面，江掌门数次救命之恩，监狱的随老朽杀出去！一声令下，灵星、悲哀等剑狱高手催动道心，御剑直袭面前的天仙统领。天妖狱这边都不用金龙王下令了，战猴王双眸血红，身躯暴涨，头顶苍穹，脚踏高台，狠狠的一拳就砸了下去。身边2道血影一左一右，利爪划过了2道刀光，正是噬犬王和牙鼠王。金龙王朝着一大群仙人吐息之时，虚渊和魔域一众高手浑身被黑雾笼罩了起来，紧接着那黑雾就飞快的席卷向了人群中。就听到2000人的真仙阵中不断响起了破体之声，却看不到人影，诡异无比呀！12万名飞升者各展所长，仙修、魔修、妖修手段齐出，瞬间就将这里变成了一片惨烈的战场。这一幕让外面那些围观的仙城居民大惊失色，他们还没见过这种事呢。这群新来的也就200多名真仙，光是真仙数量都比那仙武军少了9倍之多，更何况他们中不存在天仙和玄仙。虽然人数众多，但这样反抗的不是找死吗？城主的脸瞬间布满了阴沉怒火，全部杀了！反抗之人不可用，哪怕那200多名真仙原本可以充实战斗力，他也不想留着了。城主震怒，那名玄仙将军自然不会怠慢，决战，分割包围年杀！他们这2000真仙和5万圣阶组成的仙武军是在一起配合过了，相互间都有战术和默契，双方实力相差本就极为悬殊，想灭掉这批反抗者还不是轻轻松松的。只是呢，他的命令还没有下达完毕，就被一条滔天的火龙猛然吞噬。成哥发动了暴击技能，轰出这一剑的同时，他还咬牙切齿，破口大骂：“妈，居然要10亿分！哎，亏大了！”一急之下，这名玄仙级队长直接灰飞烟灭，吭都没吭出来一声，更别提还手了呀。不光是他，前方路径之上，上千名真仙和100余名正要结阵的天仙也同时神情俱灭，渣都不剩，就像是山土倾泻而下，一条不知多少里长的漆黑烧焦通路出现在了场中。那里面所有人和仙城建筑全部被毁灭得一干二净。在那滚滚的熔岩之中，烈焰之力、毁灭之力、毒之力，各种力量相互交缠爆炸，引发了一系列的连锁反应。
外面那些围观的仙城居民直接差点吓尿了呀！仙界的空间更稳固，很难像下界那样动不动造成地貌变化，尤其这种仙域更是极难被破坏，能一击造成如此大的杀伤力，这简直不可思议呀！这一下极大的振奋了下界阵营的士气。哎呦我操，成哥现在真猛吗？三眼虎一直跟在他的身后，差点被这一击惊掉眼珠子呀！这比上次击杀中台剑仙时要猛了不知多少倍呀！那次杀了个真仙都花了些功夫，这次倒好啊，一击玄仙、天仙、真仙成片的覆灭。江掌门神武、归藏剑圣和灵星悲哀等几位剑圣正在围攻一名天仙，依然还是忍不住隔空朝这边大大点了一个赞。哎，兄弟厉害，等会儿我来和你会合。李长等慌人兴奋的嗷嗷直叫，疯狂挥舞着手里的兵器四处劈砍。恩人还真是以一当万呐！人群中正在四处下杀手的魔域众高手，那杀得更欢烈，此战可胜啊！百战域以及其他域界的高手眼睛都亮了。江城这一击直接就废了对面的主帅，还废掉了上百名天仙统领和队长，等于是摧毁了对方的指挥系统，让剩下的人全都变成了一盘散沙。原本打算冷眼旁观一场屠杀的城主也被震傻了。本期第209集又要当爸爸啦！江城这战斗力突破了城主的想象力的极限了，不就是一个真仙而已吗？面对玄仙本该一击即灭，哪怕此人有一些手段也翻不起一点浪花才对。结果呢，反了，玄仙一击即灭了，你说这玩意儿？那名将军是3品玄仙，而他这个城主也只是5品玄仙，也就是说，刚刚幸亏他太自大，不屑亲自出手介入战斗。如果他也处在被攻击的范围，那他现在也死了。再看看全场交战各大区域，虽然其他那些反抗者没有江城这么逆天，却也还是让他震惊不已。那200多名真仙的战斗力极大的出乎他的意料，最先被他围杀的50多名天仙，居然没成一会儿就全部倒下了，这怎么可能呢？虽然是200对50，人数有优势，但真仙和天仙有着鸿沟般的差距啊，差了一个大境界。这场战斗要是传出去，绝对会让无数仙人震惊的。而那些圣阶虽然还没有成仙，但面对仙武军的真仙，居然也能打得有模有样。他们的手段千奇百怪，作战风格又老辣又狡猾。一眼望去，这12万人居然没有一个是正常的，难道他们个个都是能够越级挑战的妖孽级人物吗？如果那些仙帝魔帝大能在这里，一定会告诉他，是的，是的。憋了上千万年的下界终于拉开了仙界第一战的帷幕。定天城的城主根本就不敢和江城交战，他也不傻，能瞬杀那名将军的人肯定不是自己能抵挡的。如果他知道成哥这一集每天只有1次，估计吐血了都得。眼见着城主一个闪身消失在前方，成哥很恼火，逃什么呀？你快点杀老子呀！这一战注定是不可能完全凭实力碾压的，毕竟对面有2名玄仙。他原本计划呢是用暴击先弄死一个，缓解一下其他人的作战压力，再被另一个杀死，触发复活卦，然后呢再通杀全场。结果这出场派头那么大的城主居然胆子这么小呢？无奈之下，成哥只能摸了点仙丹服下，恢复点灵力，然后加入了其他战圈。他这一加入，剩下那些天仙统领和队长就彻底被打崩了。一系列外挂加持下，江掌门如今正常的攻击力都快要突破天仙极限了，几乎每一击都能带走1名天仙的命。战斗才过了几十秒，在场天仙被杀光了，而后众人又杀进了那群被缠斗中的真仙群众。这些仙界的真仙大部分连仙气都没有，用的也只是圣气，哪能挡住这一群人呢？片刻之后，整个仙武军被杀得全军覆没。但就在此时，这座定天城也突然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就见上方天空神奇出现5颜6色的琉璃罩，道道光华流转不息。之前被江城一击毁掉的地狱，此时竟然在飞快的愈合修复，很快就变得一点创伤都没有了。四周各种仙魔妖鬼的异象虚空盘旋，一尊王座自高台下方缓缓升起，仙气袅袅，不光遮住了众人的视线，就连神念都无法穿透。浑身散发着金色光芒的城主高坐其上，头顶一柄洁白玉尺缓缓的旋转，整得跟直升机的螺旋桨似的。虽然他的威严表情和这造型对比一下很搞笑，但产生的效果却一点不搞笑啊！在场众人忽然发现自己动都变得很艰难了，仿佛无形之中有一股神秘力量将他们全都定在了原地，无论地面还是高空。众人顿时大急，只能看向屡创奇迹的江掌门了。还好啊，他老人家还能动。远处那些围观的民众此时吓得四散奔逃，再也不敢看热闹了。能逼得本城主用出定天城的晶核，你也该自豪了。江城等人并不知道这所谓的城池晶核是个什么东西，听起来这城池好像是活着的一样。不过你也就到此为止了。玉水回落，成哥被那群仙魔妖鬼的虚影瞬间吞没了。虽然他本就想死，但没想到自己连闪避的机会都没有。一朵漆黑的火焰从他体内升腾，随后迅速蔓延到全身。仙魔同体硬生生将这诡异的火焰抵挡了片刻，可仙魂终究挡不住呀。毕竟这城池晶核原本是为飞升大战准备的，他最终还是被烧死了。他这一死，定天城的城主暗松了口气，哎呀，还好啊，总算干死他了。如果连这最后的手段都无法奏效，那他真的没辙，只能选择逃之夭夭了。被定在各处的飞升者们眼见这一幕，完全就是天塌下来的心情。刚进入假仙界那段时间，大家都还各不相服呢，但随着时间的推移，江城却成了那个唯一能让所有人心服口服的人，一次次带着大家冲破仙界的封锁，冲出宝瓶进入仙界，他就是顶梁柱，主心骨呀。
包括刚才那战，没有他，众人早就被仙武军剿灭了。而现在他死了，下界最强天才居然死了，就能先帝的宝瓶都没能困住他，他怎么会死呢？众人甚至无法相信这是真的。掌门！墨尘背后出声，忽然想到这一幕好像有些眼熟呢。宿主获得定天成晶核，100%好感度。就这么简短的一句话，成哥火了啊！这不是还有好几句词吗？什么宿主被杀，检测敌人实力，安排复活方案什么的吗？啥情况啊？难道是因为自己的系统没升级吗？所以进入仙界之后出现了一些异常吗？那要是这么看，等有空之后还是得挑个时间把这系统更新一下了。好在复活卦还在，一活过来他就立刻开始给自己挽尊了。哼，大家稍安勿躁，我只是觉得这城主死了那么多人，一定很悲痛，所以呢就故意装死安慰一下他，免得他受不了打击疯了。看到他又活蹦乱跳，众人惊喜万分，也顾不得这话听上去有多气人了呀。江掌门呐，你可吓死老朽了！哼，我就知道兄弟没那么容易死。恩人气运滔天，刚刚那妖火看起来极其危险，竟然毫发无伤啊！重新活过来的陈哥意气风发，将被杀这事糊弄过去之后呢，耳畔突然传来一道童声：“你好啊！”哎，陈哥一愣，谁叫自己呢？刚刚我呀，我在这里呢。循着焦急的声音来源，陈哥的视线一点点的转移，一直移到了对面城主的头顶，然后呢，终于定格了。就见城主头顶是那个旋转的像电风扇的玉齿，而现在玉齿上方则是站着一名粉雕玉琢的男童的虚影。你在跟我说话？你就是这个定天成的晶核？不会吧，又是一个像阿黄那样的神奇生灵吗？是啊，为什么我觉得你那么亲近呢？你是谁呀？因为系统把你对我的好感度都提满了，当然亲近了啊！因为我是你失散多年的爸爸呀。有了当初阿黄的教训，成哥决定称呼呀要从儿童抓起。本期第210集，你要走的路还很长啊！男童连忙飞了过来，朝他伸出肉乎乎的小短手，只是因为没有实体，并没能够真正的触碰到。你是我爸爸吗？没错，嘿，你是我儿子小白呀！哎，乖儿子，我终于找到你了。原来我叫小白呀！他开心的原地转圈，很是欢乐。成哥又有了一种欺骗小朋友的负罪感，不过呢，转瞬间就消散了。刚刚杀死哥的可是你呀，你可真是作孽呀！啊，两个孩子出生之前都经历了一次弑父，难道这是某种必经的仪式吗？哎，这整座城都是你控制的吗？是啊。那你能帮爸爸揍对面那个坏人吗？当然能啊！大北，你想要他怎么死呢？男童那乌溜溜的黑眼珠闪着天真的光芒，我靠，这么给力呀，比阿黄直接多了呀！直接问想怎么死。哎呀，这把稳得一塌糊涂呀！成哥眼珠子一转，恶趣味上来了。哎，你能在他头上拉泡屎吗？想一想，堂堂玄仙以为圣权在握的时候，头顶忽然呱唧一下掉下来一坨粑粑，那是何等的刺激啊！小白原本还拍着胸脯表示我什么都能办到呢，听到这句话他愣了呀，只能惭愧的摇摇头。办不到。他本就不是正常生灵，何况现在实体都没有，拉屎这种高难度的操作，他这辈子可能都办不到了。没办法，这是种族劣势。哎呀，所以呢，我早就说了，话不要说得太满。你什么时候早就说过了？小白有点疑惑，不过听上去爸爸似乎确实比自己厉害的样子，他也不敢反驳呀。拉屎都不会，你要走的路还很长啊，要跟爸爸学的地方还有很多呀。江掌门深刻地吸取了上一个熊孩子的教训，一上来就要树立父亲无所不能的形象，免得儿子不把自己放在眼里。效果看起来还不错，小白被他唬得一愣一愣的。虽然两人的传音谈话其他人听不到，也看不到小白，但成哥活过来还是震惊住了所有人。对面的城主好不容易重新缓了过来，你怎么还没死？他指着江城，难以置信。如果仅仅没死就罢了，关键是江城看上去没有伤啊，好好的呀，好像刚刚的攻击根本不存在，这就太离奇了。哎，每个人都这台词，豆豆你还当真了你？江城的话音刚落，那城主再次催动了晶核。既然杀不死江城，那就先把其他人干掉。他就不信这无往不利的晶核碰到其他人还无效。霎时间呢，所有被定住的飞升者都心头一紧，只觉得一股发自内心的寒意涌来。无论道心还是圣域领域道宫，深处都出现了一朵黑色的莲火，一旦燃起，神形俱灭，那是迟早的事。大哥，他要我下手其他人。那些人是我朋友，别下手啊！一边传音呢，他一边飞上高空，朝着全场挥了挥手。在小白的配合下，所有人身上的黑色莲火悄然熄灭，那股寒意消散了。雕虫小技也敢在我面前显摆！他左手负后，右手再次挥了挥袍袖，随后所有人身上的束缚消失，恢复了自由。这一手就很 nice 呀，装叉效果极其拔群呢，看起来就像是因为他刚刚的轻轻一抖就解救了大家一样。江掌门简直神人呐！挥手间破除邪法，这是何等实力啊！众人高山仰止，都不禁有些崇拜了。这不可能！
对面的城主惊叫了，这城池晶核可是在飞升战时候的关键杀器，不过强大威力的背后要燃烧大量的仙晶，损耗一部分仙魂作为代价，所以他不到万不得已是不会祭出来的。面对着晶核的威能啊，别说是玄仙，就是实力差点的金仙都无法幸免于难，毕竟这是一座仙城的核心。我不信，杀了他们！他拼命催动的晶核，自己的仙魂和道心都透支燃烧了起来，玉尺越转越快，最后都看不清影子了，还真的像是一个螺旋桨一样，风声大作，虚影重重，那声啊！刚刚脱困的众人一脸警惕和戒备，因为他们再次从那浴室内感受到了足以荡平所有人的危险气息。然后呢，他们就听到了一声清脆的响指声。与对面城主的疯狂拼命的架势不同，江掌门是云淡风轻，轻描淡写的打了个响指，乖儿子立马再次配合。于是呢，城主一身仙甲和衣物瞬间化为飞灰，然后这位不怒自威的城主就光着身子呈现在所有人的眼前。哎呦我！三眼虎直接跳了起来，一脸崇拜。哎，哥，你这个脱衣服这法术是怎么办到的？哎，神技呀！你能不能教教我呀？他自己烧起来了。莫说那城主，其他人也感觉到极其的不可思议。这晶核是他自己催动的，怎么还反噬他自身了呢？哎，他有光着的癖好吧？哎呀，堂堂玄仙真是不要脸。一定又是江掌门做到了。你看那城主慌了。众人彻底放下了心，指着那城主乐不可支的哄笑。之前此人还一副支配蝼蚁的姿态，现在再看他出尽洋相的样子，顿时觉得无比的舒爽啊！莫说他们了，就连那仙城内其他远处瞧着旁观的居民也都被惊掉了眼珠子。这也太奇葩了吧！就算能灭杀全场，今后城主大人的一世英名那彻底丧送了，他不会还要灭杀我们吧？你竟敢如此羞辱我！死！威风凛凛的城主疯了，彻底疯了！给我死！他双眸充血，继续疯狂催动的玉尺。陈哥甚至怀疑他会不会被那螺旋桨给带到原地起飞呀？只可惜晶核早就姓江了，他这完全白费死劲啊！行了，该结束了。他一边朝着儿子使了一个眼色，一边呢又打了一个响指。小白心领神会，于是下一瞬，城主的道心深处，一缕黑色火焰腾了起来，迅速蔓延到他的全身。伴随着凄厉的惨叫，烟雾腾起，这位五品玄仙就那么神形俱灭，真的死了吗？众人只觉得一阵恍惚。最初江掌门要出手时，大家还力劝他要忍耐，留着青山在，不怕没柴烧，千万不可激怒对方。敌人是他，当徐徐图之，哪知道这么猛啊！自城主和将军以下，所有敌人全灭了呀！早知道他那么强，那一开始装个毛的孙子呀！一开始就干人家了呀！一时间呢，鬼藏、虚渊、金龙王等高手在内心深处深刻的检讨起了自己来。遥想江掌门每次出手，看似鲁莽、愚蠢、冲动，可每次不都轻松赢了吗？人家才是真正的高人呐！今后定要对他再多一点信任，对他的决定再也不能质疑了。本集第211集，如今的仙界。恭喜掌门又大获全胜！莫尘屁颠跑来拍马屁了，成哥呢却没有领情，而是朝另一边指了一指。就见那边三眼虎正忙着收捡战利品呢。莫仙人顿时大受打击呀，糟了个高嘞！自己竟然还没有那虎妖机灵了，不知道第一时间该干什么吗？于是呢，他也连忙跑去收战利品了。击杀了这个最后都不知道名字的城主之后，定天城落入了江城手中。哎呀，我们初来乍到，原本还愁没地落脚呢，现在一看，哼，老天爷送给咱们一座城啊！他这一番话说的众人是兴高采烈。哎呦，江掌门说的极是啊，也只有恩人能做到了。那是呀，要是没有江兄弟，这一次就是一场劫难呐！没想到飞升第一天，大家就得了一座仙城，这开局应该比以前所有飞升者都好了几百倍吧？这倒是实话。以前飞升者上来后呢，最惨的是不慎被杀或者被奴役。正常情况下，就是从底层散修做起，慢慢的崛起。而混得最好的那种，则是碰到附近地域有自己从前下界的宗门长辈，甚至还在这里建立了势力，那岂不时就能混到个内门弟子或者真传弟子做做的。但和现在这批人相比，待遇就天差地别了。江掌门大手一挥，定天城内城今后由飞仙们驻扎了，外城交给各大域界共同管辖。毕竟这座城大的不可思议，12万人很容易安排完了。何况他们是来这里当家做主的，又不是普通居民。这12万飞升者，绝大部分都是当过掌门、长老，甚至是域界之主的，经验丰富的很呢，根本不用江城操心，他们自己就能将这里管理得井井有条的。很快呢，各大域界的首脑就划定了各自的活动区。城内的仙源之气要比外面浓郁得多，他们可舍不得离开这里啊。随后呢，众人又招来了城内的原住民，询问这里的情况。到目前为止，他们对仙界的认知基本还处于空白呢。对这群夺了城的外来人呢，城内居民并未猜到他们来自下界。1000万年没出现过飞升者了，许多仙城居民出生也就是近万年的事，甚至压根不知道有下界飞升这回事。他们只当这是一群猛龙过江。毕竟仙城被夺这种事在仙界不算罕见，上一任城主其实就是抢来的位置，如今呢只是城头变换大王旗而已。对这帮新来的强人，那些连真仙都不到的原住民表现得很配合，有问必答。很快呢，众人就知道了许多仙界的基本情况。如今的仙界已经不是从前那样的一座整体位面了，
自从千万年前混乱虚地被打落下去之后，仙界分裂成了3块，再由顶尖大能们出手，3块仙界大陆或生或沉，最终形成了上中下3大仙界。上仙界汇聚整个仙界的仙脉气运于一体，所以呢，仙元之力最为浓郁，感悟规则也更加容易。中仙界和下仙界就差了许多了。从前仙帝、仙王和真仙、天仙在同一个仙界，如今呢，大能们都进了上仙界了，而底层仙人则留在下仙界，仙界也由此变得壁垒森严，阶级分明。上仙界的仙帝还可以降临到下仙界，但下仙界的底层却无法进入中仙界，更别提上仙界了。这个变化让曾经的仙人墨尘极度的不习惯。他曾经印象中的仙界和下界其实没什么大两样的，同样是到处世家宗门林立，只不过呢，实力比下界更强而已。而现在取而代之的却是一座座仙城。以前仙界一个地方可能会有道宫境，也可能会有仙帝，根本就不像现在这样泾渭分明。那这么说，这层最强的就玄仙了，而上面的中仙界最弱的都是金仙？不，也不是这样分的。被询问的原住民连忙摆手，如果出生在中仙界，那留在中仙界机会还是很大的，除非那种资质太差的才会被赶来下仙界了。对啊，有些宗门就在中仙界，那他们的弟子自然也在中仙界。下仙界也有犯错被贬下来的金仙。众人面面相觑，这个仙界画风和他们想象中的差别好大呀！还有什么被贬下来的说法？原本还以为升上来就一了百了了，还在为这里的仙元之气欢呼呢，没想到这里只是仙界最差的地方。那有什么办法能升到上仙界呢？作为飞升者，这帮人大部分都是野心勃勃之辈，自然不会安于现状。有，仙城飞升战。在他们的一番介绍下，众人渐渐明白了这唯一进入中仙界的途径。1000万年前，仙界3分，与此同时，一座座仙城拔地而起，以当地的仙晶矿脉为核心，最终形成了仙城的晶河。除了一些山野宗门和散修，大部分仙界原住民都尽量住进了仙城内。平日里呢，各大仙城之间不得相互攻伐。每过100万年会有一次仙城飞升战，每届仙城飞升战历时100年。这期间各大仙城可以相互挑战，胜了战绩加1，败了战绩减1，简单明了。胜绩累积的越多，在整个下界的排名也就越高。当最后截止那天，战绩排名前10的仙城，包括城内所有居民，会整体升入中仙界。与此同时，中仙界飞升战中最后的10名则会落入下仙界，每100万年一次，周而复始。众人恍然大悟，原来还有这么个晋升机会，难怪之前的城主要我们加入什么仙武军为他所用，看来是把我们当成了生力军了呀。下仙界一共多少个仙城啊？一共是1800万仙城。什么玩意儿？成哥下巴都要惊掉了，这么多！这还只是个下仙界而已，光是一座城就能统辖方圆上亿里范围，1800万座仙城，众人简直无法想象。紧接着就先恼火了，他娘的，你仙界这么大，你居然还卡着不让我们下界飞升者上来，你至于吗？才占你们仙界多大点地方啊？不过另一方面呢，众人也放心，他们原本很担心有仙帝随时降临灭杀自己，现在一想，这么大的地方，对方根本不可能找得到。那现在这届飞升战还剩多少年呢？还剩10年了。才10年吗？第一名的城池多少场胜了？目前头名的是五海城，他们已经累积了157胜了。这么牛吗？他们是上界从中仙界打落下来的，底蕴要比其他的仙城深厚得多，有足足15位金仙坐镇，还有个数百的玄仙。听到有15位金仙坐镇，众人的心凉了一截，这实力差距太大了吧？这不对呀！牙鼠王诧异，那既然他们这么强，100年间不断的4处挑战，别说157胜了，就算是15700胜都能办到了吧？本期第212集，1万个名额。众人一想，还真那么回事啊！五海城来打定天城这样的城池，还不是吹口气的事吗？100年其实很长了呀，2天打一场，那都不止1万场嘞。那些原住民摇摇头，不能挑战胜场比自己低3场以外的城池，比如我们定天城，他们就不能来挑战，而且败了的城池有1年的休战期，不得被挑战。那帮先帝定的比赛规则挺详细的哈，都找不到什么空子可钻呢。在他的眼里，这和比赛没什么分别了。败了会减战绩，再加上第3场不能挑战，基本杜绝了合作疯狂刷战绩的可能。那我们这座仙城呢，排名第几啊？我们仙城这90年经历了16次挑战，目前累计2胜，排名5958795。什么玩意儿？都快排到600万名了！众人差点吐血了，而且打了16次才胜了2场，一看就是败了很多呀。这要追到什么时候才能追到前10啊？第10名目前的胜场是多少啊？第10名是千丝城，他们有6位金仙坐镇，目前是有98个胜场。原本众人摩拳擦掌呢，顿时全都沉默了下来。良久呢，归藏剑圣才叹了口气。看来我们只能等下一个100万年了呀。虚渊魔圣也只能认命。是啊，下个100万年再战吧。这实力差距太悬殊了，他们中除了陈哥，其他人的战斗力连天仙都不到，更别提玄仙、金仙了，根本没法打呀。何况时间上来不及，就剩10年了，差了足足96个胜场，这还是第10名的胜场不再增加的前提下。
下一个100万年，我等必有一战之力。没错，这里有仙元之气，我有把握突飞猛进，100万年足以逆转局面。这帮人杰个个天赋异禀，倒是有把握在下个100万年的飞升周期内一举震撼下仙界。成哥的脑回路和他们不同，他现在想的是有没有更多的好处。既然飞升名额就10个，实力又差那么多，那之前的城主还忙个什么劲儿呢？以定天城的实力，别说前10了，你前10万你也进不去，那你还挑什么战呢？白费劲吗？每次挑战胜利都能够剥夺对方飞升台的一部分规则气息，增强本仙城的这个飞升台的规则气息。飞升台的规则气息越强，越有利于本仙城的人修炼呢。哦，还有这好事呢。到了仙阶，修炼主要就围绕着规则打转。飞升台在哪儿啊？这个问题让原本那群原住民一阵呆滞，他们越来越感觉这群过江猛龙好像都是未开化的野人呢，什么常识都不知道的样子。不过呢，他们的实力摆在那儿，仙界是实力说话。飞升台就在那儿啊！他们一指，原来正是之前的城主召唤出泾河的高台。飞升台内部的规则气息最为浓郁，而且仙元之气最充足。如果能在那里面修炼，效果就更好了。那群原住民说到这都止不住的艳羡和向往。但飞升台内每次只能容纳万人，所以我们也只是听说的。听到这儿呢，众人已经彻底动心了。从入圣拥有领域后，大家其实就已经开始和规则打交道了，但规则之力浓郁，能近距离直面规则气息的地方，他们从来没想过。以前无非就是修炼火焰规则，跑去火山口修炼水之规则，跑去大海湖泊罢了。这个江掌门呐，飞升台你看是不是？就连归藏剑圣都忍不住搓搓手，老脸堆笑，笑得像朵谄媚的菊花。其他人呢，也都眼巴巴地望着成哥。没办法，提升实力的诱惑太大了。这里还是飞升台外面呢，他们许多人的境界都已经再次松动了，何况里面呢？只是里面就1万个名额，这名额怎么分？当然是江掌门这个恩人外加强人一口说了算。那个我有言在先啊，我呢有1000多个门人，这次也商量了，所以呢我要先预占1100个位置，至于其他的你们自己分吧。成哥也不会客气，他的自己人当然要有最好的条件，哪怕许多弟子才到恭敬，毕竟其他人还是隔了一层。听到他占了1100个位置，其他人不但不失望，反而惊喜万分。哎呦，江掌门太大方了，没问题，还有8900个位置，足够我们分了。哎呀，多谢江掌门呐，不愧是恩人呐，好戏呀！他们都是知情知趣的人，没有江城，大家活不下来，更别提什么飞升台的位置了。更何况这里就是成哥打下来的，他就算全占，没人敢放屁。这种情况下，他还愿意留给其他人足足8900个位置，那是非常够意思的。在其他人忙着分配名额时，成哥这边也开始清点了刚才内战的战利品。内战中，光是仙器就得了数百件，尤其那个做好事不留名的城主，更是拥有一把3阶的仙器和2阶仙甲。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件用来聚拢仙元之气辅助修炼的上品法宝天武灵匣罩，可以让范围内的仙元之气浓度提升3倍。成哥再次鸟枪换炮，除了仙丹和仙晶之外，仙符、仙阵等战略物资也不在少数。将一批暂时用不上的兑换了一下，他的积分达到了3135亿。想着很久一段时间系统没升级了，他再次点下了升级按钮。随后呢，系统面板发生变化，等级10，积分0-1万亿，可用积分2135亿6675万5458。当前技能宿主可消耗积分倒流时光无冷却时间，注倒流时光之后，宿主自身状态保持不变，跨度越大消耗积分越多。下级技能宿主可消耗积分给死物升级，注目标价值越高消耗积分越多。时光倒流，目前成哥没有什么需求，他也没什么遗憾的事情需要倒回去弥补一下，一直都顺风顺水的。稍微看了一下，回到1天前就要1亿分，他也懒得浪费了。至于下一级的技能给死物升级，他第一时间就想到了灵脉和飞升台呀。如果自己能给飞升台升级，规则气息是不是也会凭空提升一个档次呢？系统升级到10级之后，他又抽了10次的7级抽奖，7级抽奖10亿分一次，10次就消耗了100亿分。不过呢，7级抽奖还是很值的。10次奖励中有3颗3品仙丹，这个级别的仙丹其实是给玄仙修炼用的，不过对成哥来说呀，就算给他9品仙丹也能直接吸收了。还有一件完整的2阶仙器腹地精神功，不过可惜成哥没有当射手的打算，他最主要的目的还是规则碎片。本集第213集，掌门太有牌面了。7级抽奖也果然出了2级规则碎片，2级规则碎片可将任意主规则提升至精通境界，也可将任意10条主规则提升到小成境界。这正是他目前最需要的。只要道心的992条主规则全都提升到小成级，那他将会直接跨过天仙这个层次，成为玄仙。因为成就玄仙要的就是所有主规则都提升到小成的层次。至于天仙倒是没有主规则境界的要求，当然嘞，前提是灵力和仙魂境界要跟上。这些东西呢，陈哥是不会修炼的，他只打算一路吃仙丹吃上去，就是这么的没追求。既然7级抽奖能够抽到自己最需要的东西，那就不用犹豫了。他又花了1000亿来了一次100连抽，最终得到12枚2级规则碎片，将120条主规则提升到了小成级。至于其他什么神品、天赋种子，他都懒得看了一眼了。除此之外呢，还得到2套玄仙级的功法和4套玄仙级的武技，这些东西他打算以后再拆封。忙完之后，打开玄机图，将弟子都放了出来。
这一次在那宝瓶假仙界足足耗费了1年时光，如今弟子们再出来，修为又是日新月异，他们在里面等于是过了2万多年了呀。加上阿黄提升过的仙元之气级别的灵脉，以及本身被提升过的资质，修为自然是突飞猛进。纪凌寒和林宁、蓝姨这3个2等资质的全都达到了圣阶后期，而罗远、魏苗等2、3代弟子也都到了圣阶。不过呢，4代弟子就差了许多了，因为资质大部分都还是4等的，所以目前900多人只有3个到了入圣境，其他人还在道空境。这一出来，又给陈哥增加了752亿的积分。不过因为时间太久了，里面的丹药都差不多用完了。掌门，这次好久啊。是啊，我们又换地方了吗？众人记得的还是宝瓶内的假仙界，现在看着四周好像是一座城了。这里的仙元之气比之前那里浓郁了许多倍啊！哦，不会吧？难道掌门又灭了谁的派吗？之前那里是假仙界，现在这里才是真仙界呢。成哥懒得浪费口水，直接让莫长老给他们解释了。众人很快就在不间断的惊讶、惊叹和震惊之中，得知了最近这段时间发生了什么。掌门到了仙界，一如既往的风骚啊！那是当然，掌门出战无往不利，我敢打赌，即便是仙界，掌门也算是顶尖高手了。不愧为掌门呐！许久不见，弟子们拍马屁的功力并未减弱。虽然对仙界没什么了解，但不妨碍他们往天上吹。成哥很受用，于是呢，又开始大肆的派发奖励了。这阵接连大战叫来的仙丹仙精自然是自己使用了，圣丹、宝丹、灵石倒是可以留给弟子们。望着再次满满当当的戒指，众弟子已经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呀。修士修炼资源最宝贵，也最难搞，他们本该高兴，可是现在想想呢，这是又要被赶进玄机道场修炼几万年的节奏啊！掌门，能不能让我们呼吸一下外面的新鲜空气啊？是啊，才来仙界都还没有来得及感受一下呢。我想常伴掌门左右。成哥摇头失笑。这次啊，不是让你们进玄机道场，而是去飞升台，和其他域界的高手一起感悟规则。哦，和其他域界的高手吗？他们好打交道吗？是啊，都是各大域界的前辈高人，和他们一起，我还有点紧张呢。随着江城一起，众人很快进入飞升台内部。这里面一眼望去，其实非常的宽敞，容纳上百万人都足够了。但里面却只有10050个天然形成的蒲团，悬空错落分布。很明显呢，只有坐在蒲团上，才能感受到那规则气息的青睐。所有蒲团齐齐拱卫着中间的一座最高的王座，那也正是当初前任城主杀出来时坐着的，算是这飞升台的核心。此时呢，各大域界已经选好了在里面修炼的人选，比长、归藏、虚渊、金龙王这批首脑肯定都在内了。除此之外呢，剩下能被选进来的最低也都是圣阶中期，仅有的例外也就是青梭和新部落另外4名族老，因为和江城走得近，所以被破例选了进来。这让飞仙门弟子们压力山大呀！按照这个标准，他们中只有纪凌寒、林宁、蓝姨3人达标了，其他2代、3代弟子还都不够格。更别提只有道宫层次的4代弟子了，尤其外面还有一大帮圣阶初阶和入圣9重眼巴巴看着呢，这让大家自惭形秽，感觉自己不配呀。不过进来之后呢，意想中的排斥场面并没有出现。见到飞仙门众弟子出现，归藏、虚渊、比长等人连忙从蒲团上起身，满面堆笑的拱手：“江掌门来了！哎呀，这就是您飞仙门的门人！哎呦，果然一个个全都是人中龙凤，前途不可限量啊！”小友可来老朽这边坐下，若感悟规则有不懂之处，可随时问本生。哈哈，欢迎欢迎，快来坐下。这热情程度让众弟子措手不及，如同坠入了云里雾里。这些其他域界的前辈不光欢迎他们，还把最上层的一批蒲团留给了他们，简直是好的让他们受宠若惊啊！他们也不傻，自然明白这肯定又是因为掌门了。掌门真是太有排面了，居然让各大域界的高手同时心服口服。众人落座之后，很快就进入了修炼状态。成哥也是当仁不让的坐上王位。他立即感受到浓郁的规则气息，自己那颗道心瞬间变得活跃起来。道心之内992条主规则就像得到雨水滋润的禾苗，以超出寻常修炼速度5倍的速度壮大起来。成哥修炼一会儿，各种感悟纷至沓来，种种规则就像是细雨润物无声。除此之外，这里的仙元之气也比外面浓郁了许多。才短短1刻钟，就有2名圣阶后期飞身而起，去到了外界。他们的感悟到了，重仙天劫要来了。外面雷声隆隆，成哥就有些不耐烦了。这样的修炼速度在其他人看来那是快速绝伦呢，求都求不来。可惜他不满意。正常修炼的情况下，在仙界想把一条主规则从入门提升到小成，需要至少万年的时光，这还是天赋不错的情况下。下界这些天才差不多就是这个速度，一般的普通仙人恐怕10万年、100万年都不一定能办到。成哥天赋到了顶，或许1000年就能办到了，在这个基础上加快5倍，也还要几百年。一共992条主规则，那得修炼到猴年马月呀，他可等不起呀。本集第214集，归还主魂。还以为这飞升台多牛逼呢，还不知道吭哧吭哧的苦修们，真是徒有其表。他悻悻起身，懒得感悟了，再快也没有抽奖来的快呀。难道还指望他老人家在这里枯坐几十万年吗？小韩，你过来。他把刚刚进入修炼状态的纪凌寒弄醒，然后指指那王座，你上这修炼吧。中心的王座规则气息最浓郁，修炼效果最好，既然自己不用，也没必要浪费了。纪凌寒柔美的眼波微微一怔，随后连连摆手。不行，那是掌门你的位置，我不能坐。我不在这修炼，你是本门大师姐，就由你替我坐镇好了。
说完呢，陈科不由分说的把他移到了王座上。这动静也终于惊醒了其他人。霎时间呢，所有人目光都集中在两人的身上，这让纪灵还有些手足无措，脸都要红了。归藏先生诧异：“江掌门这是啊？那个我的修炼和你们有些不同，所以这个位置呢，我就让给他了。”哦，原来如此啊！江掌门果然是奇人，行事与我等迥然不同啊！其他人也是纷纷含笑点头，继续闭目修炼，也不多问了。现在他们也想明白了，不管江城做出什么离奇的决定，那都是有深意的。自己不理解，那是自己的眼界不够，所以呢，支持就行了。王座有被四周拱卫、恐惧四面八方的气象，换成比长、归藏、虚渊等人坐上去，都会引起他人的强烈不满。但现在人选是江掌门自己选的，他要让一名女弟子坐到王座上，镇着一大帮仙魔妖鬼以及其他五花八门的种族头领，那就真呗。眼见大家的不反对，纪灵涵这才安心下来。江城正打算离开，紧接着就感受到好几道幽怨的目光，以蓝衣和林宁为首。这又咋的了呀？他只能传音了：“好好修炼啊，不要沉浸在我英俊的外貌下。”印小雪酸溜溜地说：“果然掌门最疼的还是季师姐呢。”蓝叶情绪低落：“成哥，你变心了吗？”林宁直言不讳：“掌门，为什么是他？难道你已经选好了？”“选什么？你们在说什么有的没的呀？莫名其妙。卫士就那一个，同门之间要相互理解谦让，不要有好处就眼红，明白了吗？”姬女一脸无语：“我们是为了抢好处吗？啊！”离开飞升台之后，江城招来墨尘：“你怎么不进修炼规则呀？”“掌门有所不知，老朽这身体毕竟是夺舍来的，无法继续精进，而且这飞升台的规则对我提升有限。”墨尘曾经的境界要比玄仙还高啊！原来是这样啊！江城思索片刻，最终做出了决定：“当初在你的主魂印记上刻下契约，现在还给你吧。现在大家这么熟了，他也没有必要继续用契约来约束了。主魂还给他，能让他仙魂变得完整许多，实力能变强点啊！”墨尘先是喜悦，没有谁愿意始终魂魄不完整的，但紧接着就慌了：“掌门这是何意？莫非不需要老朽的帮助了吗？”想想当初在端木世家蹉跎了那么多年，毛头提升都没有，只能苟延残喘。自从跟了这位面之子，完全就是一路被开挂带飞呀，2、3年就回到仙阶了，这对比太强烈了。随身老爷爷的使命还没有完成，他可不想撒手啊。江城摇了摇头：“莫老，说笑了，你是我最看重的人。他可是最贴心的装叉辅助，就算用仙帝都不换的。最重要的人，位面之子核心圈心腹地位被官方盖章嘞。”墨尘激动无比，这才接受了主魂的灌注。主魂和残魂这一接触，很快融为一体。毕竟原本就都是他的，瞬间呢，就连江城都感觉面前的人焕然一新，整个人的气质突然变了许多，由从前的不起眼的老头变得锋芒毕露，威势惊人。那气息给他的感觉就像是无边的大海，甚至比之前的玄仙城主还要强大一些。难道他从前真的是仙尊吗？啊不，魔尊吗？要知道，金仙之后才是仙尊呢。好一番调整之后，墨尘收敛了浑身的气势，外表看起来再次变得人畜无害。系统又是叮的一声提示他收到51点积分。看来在系统的眼里，他的价值又提升了许多呀！多谢掌门，老朽的仙魂终于得以完整，只要将来修补一番，便可恢复全盛期1成的战力了。毕竟还是没有从前的仙体，只有个仙魂，而且仙魂还受限于如今的身体容积，何必等将来修复呀？程哥也不小气，直接给了他10几颗修复魂魄的仙丹，其中还有1颗是3品仙丹。接过那些仙丹，墨尘感动的是热泪盈眶，这些仙丹对他帮助太大了。这么好的位面之子，去哪儿找啊？掌门放心，那仙城飞升战，老朽一定拼杀在最前线。其他人都想着等100万年之后下一轮飞升战，但墨尘却很清楚，掌门不可能甘心等那么久的。位面之子怎么可能走寻常路呢？用不了多久，他肯定就会开启挑战了。他的表态呢，让陈哥一脸错愕。拼杀在前线？老头，你搞错了吧？我从没想过要把装叉的机会让给你呀。墨尘去修复仙魂之后，江城把阿黄换了出来。一出来呢，这女儿就叽叽喳喳，好像个好奇宝宝。啊，这是哪里呀？妈妈，这是哪里？感觉好舒服。但是怎么没有找到灵脉呢？这里是我们的仙家吗？还喊妈呀？啊！陈哥抬抬下巴，你瞧你这没点见识的土包子样吧你啊！这是仙界，当然没有灵脉呀。原来我们来仙界了呀！妈妈你还真能跑呢，天天搬家。小姑娘在玄机图时其实可以随时出来的，只是呢她更喜欢待在灵脉里罢了。在玄机图内，其他人觉得时间漫长，唯独她是一觉睡过来的。我帮你收了个弟弟，让你俩见见面啊。弟弟？阿黄长长的睫毛扇了扇，诧异的问：妈妈和谁生小宝宝了吗？是纪灵涵吗？还是兰姨？靠，原来你知道的这么多呀！真亏了哥还一直以为你很单纯无知呢。江城招招手，又把小白换了出来。这是阿黄，你姐姐，这是小白，你们俩认识一下吧。这2位都不是正常的生灵，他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只见呢，2人见面之后，相互就那么定定的看着对方，半天没反应，场面一度安静的有些尴尬。作为老父亲，陈哥有些着急了，他是希望他们姐弟能够其乐融融，相亲相爱一家人的。本集第215集，其乐融融的姐弟。
俩怎么回事？第一次见面怎么就像冤家一样呢？难容啊，爸爸你误会了。小白那可爱的小脸上浮现起了甜甜的笑容，而后大大方方的迎了上去，抱了抱阿黄。我是看到姐姐之后太激动了，姐姐抱抱。乖弟弟。阿黄略带婴儿肥的脸上同样堆满了笑容，还在小白瘦小的后背上拍了拍。知道有这么个弟弟，我不知道有多高兴呢。是吗？哈，那就好啊。陈哥欣慰的点点头，只是看着阿黄拍小白后背的小手，他有些狐疑，这力道是不是太大了呢？爸爸，我想和姐姐一起出去亲近一下，可以吗？妈妈，我也想和弟弟好好玩玩呢。行，去吧。看到俩孩子一见如故，陈哥打消了心里那点疑虑了，还对着他们远去的背影挥了挥手呢。随后呢，他便开始了苦修。这段时间又是抽奖又是缴战利品的，得到的仙丹和仙晶非常多。从戒指内掏出了一把塞进了嘴里，他又开始了练级的日常。外面雷声隆隆，不时有人从飞升台出来渡劫。飞升台下所有人的实力都在突飞猛进，后殿的墨尘也正在快速的修复仙魂。飞升台下方，一黄一白两朵光团正在激烈的碰撞，一切都显得那么的欣欣向荣。将所有的丹药都吃完之后，陈哥直接从1品真仙飞跃到了9品真仙。虽然他因为有着玄仙级的武道境界，所以突破没有瓶颈，而且呢，天荒不灭体的吸收转化速度极快，服药就提升。但之所以提升这么快，主要还是因为丹药的数量极多。要知道，武道根基太深厚，需要的丹药也是其他修士的数倍啊。仙魂方面，他的仙魂同样也不好升，也幸亏这次灭掉了2个玄仙，他们的收藏原本都能堆起来好几个天仙，再加上斩杀的天仙也有200来人，这才终于把他的境界给堆了上去。修为达到真仙9重，陈哥意气风发，决定再去搞点积分。于是呢，他掏出了之前那名城主的玉尺，这玩意儿其实就是控制飞升台和召唤晶核的法宝。炼化玉尺上面立即浮现出了无数的铭文，神妙无比。除此之外，还有一张巨大的金色榜单出现在飞升台上面，引得城内许多人出来旁观。飞升榜第1名果然是吴海城，现在158胜，前3都没变呢。之前第4的音乐城被挤到第6了，竞争真是激烈。双登城挤进前10的，战绩正好100胜，真厉害呀！我早就知道他们能进了，毕竟6大金仙。你说咱们城主是不是金仙呢？不知道啊，不过能灭掉前任城主啊，也许真是啊。对于前任城主被杀，这些仙城居民压根没什么悲伤的，更不存在什么仇恨怒火之类的，又不是那城主的后人，只要陈哥不屠戮他们，谁当城主对他们没差别。他们甚至巴不得城主更厉害呢，那样定天城的战绩会更好，飞升台的规则之力更强，他们也能跟着沾沾光。至于进入前10，他们倒是没想过，根本就不现实。随后呢，他们就看到了密密麻麻的榜单下方，一个名字突然剧烈的亮了起来。我靠，城主点的挑战，我看看他挑战了哪座城啊？战小城。随着陈哥点下挑战，整座飞升台像是突然变换了一个空间，明明没有经历任何的震荡和移位，却置身另一个场景，神奇无比。在那遥远的前方，另一座飞升台在云雾中缓缓的升腾，影影绰绰的人影出现在对面的高台上，各式各样的仙器和法宝闪烁着摄人的光芒。定天城这边，众人望着那空空如也的飞升台位置，全都一脸不可思议。我的天哪，战霄城可是4胜的城池呀，玄仙就有4位，人比我们强啊！哎呦，这下麻烦了，我们必败无疑啊！要是败了，我们的规则之力会下降1个层次了。哎呀，你说惹谁不好，你非得惹4胜的城池。仙城飞升看，胜场能够完美的体现一个城池的实力，4胜和2胜那是有本质的区别的。虽然只差了2场胜场，但因为同样胜场的仙城太多，两者的排名其实差了400万名。你说你挑谁不好呢？你挑这么强的呀？要是打个0胜1胜的城池，还是有点希望，不是吗？也不一定，万一城主真是金仙呢？希望吧。另一边呢，陈哥也终于看到了自己这次的对手。就见对面的飞升台上，4名玄仙齐齐的祭出了仙剑，足足500多名天仙依次排开，后方还有2万多的真仙。这也就是飞升战的规则所限了呀，最多只能有3万人出战。区2胜的仙城居然敢挑战我们，真是自寻死路呀！对面的城主话音一落，后方那些天仙真仙纷纷大笑。面对对方的嘲笑，陈哥显得很懊恼。哎呀，点错了！听到这句话，对面笑得更欢了。仙城挑战一旦开启，就必须分出胜负，你已经没有回头路了。点错了，还真是离谱的，是不是还想点个1胜0胜的仙城啊？你们那个飞升台的规则之力，我们就毫不客气的笑纳了呀！听到他们这番话呢，陈哥一脸莫名其妙。我的意思是，原本想点一个5胜的城池呢，每次挑战的对手必须和自己相差3个场次以内。定天城目前2胜，最多能挑战5胜的。陈哥这么骚包的人，当然要选最有分量的对手，那样才符合自己的主角身份吗？什么0胜1胜完全不考虑。但因为榜单实在太长了，看得他眼花缭乱。这战霄城排名距离前面那5胜也是不远的，不慎就点到了，这就让他觉得很没有面子。你说什么？原本想点5胜的？对面众人面面相觑，有些怀疑是不是遇到了个疯子呀？城主莫名有些恼火了，他觉得自己的智商受到了侮辱。怎么着呀？你还嫌我们战霄城没牌面了吗？
你能活到今天还真是个奇迹呀！可能你是不知道飞升战死人是家常便饭。哼，让你的人都滚出来吧！江掌门手下是有10几万人，不过呢，大部分在飞升台之外修炼，还都没有反应过来呢。飞升台不见了，目前那批人正在定天城那边一脸茫然的望着天空发呆呢。至于飞升台内修炼的上万人，倒是全都跟来了，不过他们都沉浸在修炼中，压根儿不知道自己换了位置来到战场了。而成哥也没打算让他们出来跟自己抢功。本集第216集，看不起人是吧？对付你们，本城主一个人就够了，赶紧开始吧，别磨叽了。江城其实不知道这飞升战是怎么打的，毕竟没经历过嘛。为了表现得像个老手，他决定让对面先操作，免得出错了闹笑话。什么？就你一个人，这么看不起我们吗？对面的3万人全都怒了，4圣仙城居然被2圣仙城给嫌弃了，这羞辱程度有些爆表啊！干死他，弄死他！对面气得直跳脚，那城主气势汹汹飞到场中，手中掀起长刀一挥，一道道金色火焰遮天蔽日，竟是形成了一头巨大的火凤虚影，在那天空中张牙舞爪，仿佛要焚尽一切。成哥原本也是用火系武技的，只是上次斩杀了定天城城主之后，得到了这把3阶仙剑炫宇，是水属性的，所以呢，之前的1阶仙剑古阳就自然被打入冷宫，换成了积分了。当那城主来到场中央时，就见他脚下凭空出现了一座方圆不过数里的黑玉平台，泛着幽深的光辉。还不快进挑战台受死！挑战台这么正式吗？成哥有些懵了。那黑玉石台两端居然各自出现了3面旗子，他这边是红，代表挑战；对面是蓝，代表被挑战。最让他感到奇怪的是，对面剩下的29999人全都留在原地，没有一个出场的。江城才不信他们这么有骑士精神呢，明明有人数优势不用，却要跟自己玩单挑，一拥而上碾压不是很爽的吗？再看黑玉石台高空直接出现了倒计时了，他终于反应过来了啊，这飞升战莫非是分好几轮，而第1轮是城主单挑的模式？哎呀，真是麻烦。如果一拥而上的大混战，那他很容易就会被杀了，然后系统复活开挂，简简单单搞定。现在改成这样不好说呀。提了炫宇仙剑，他也飞进了场内，于是呢，上方倒计时停了。看来呀，这玩意儿要是不及时入场，就会按照弃权来算了。才一进来，对面的城主就发起了进攻，根本没有多余的废话。没办法，成哥之前挑衅羞辱太过分，他恨不得将他碎尸万段。巨大的火凤喷吐着漫天的金色火光，而在那火凤的四周，一副羽幕从天而降，仿佛一道道细小的锁链，将那四处袭扰的火光纷纷锁在了不同的区域内。随后呢，一点点的绞杀湮灭，天空和地面弥漫着烟雾和刺鼻的焦味。下方黑玉石台看起来只有几里方圆，但2名随手就能造成巨大破坏的仙人大战，却偏偏全都在挑战台的范围内。这种诡异的空间置换感，不用说，又是上界的仙帝魔帝们造成的了。毕竟这仙城飞升战就是他们一手促成的，比赛规则也是他们定了。2人才刚刚开始交手，便斗了个旗鼓相当，这让对面的城主感到极度的不可思议。江城的境界一目了然，真仙9重而已。如果不是第一场规则城主交锋，他甚至都不屑亲自出场，直接派个天仙部下就能搞定。但现在2人这么一交手，他赫然发现这个真仙逆天呢。仙元修为确实是真仙9重的层次，但那道心的强度居然不次于他这个玄仙6重。而那仙魂也诡异无比，居然在他的轰击下一直屹立不倒。最让他无法接受的是成哥的攻击力，那攻击附带了足足7个阴魂的 buff， 以及苍龙精血的威压，再加上玄仙级的5道加持，最后还有噬仙枪在头顶的辅助，居然不逊色于寻常的玄仙，这怎么可能呢？2人一触即分，对面的城主气得连连服下好几颗临时刺激战斗力的丹药，他输不得呀！拿命来！他挥动着仙气，同时催动法宝，九凤虚影变得更加庞大而又暴烈，虚空中简直看不到一丁点的缝隙，雨幕被彻底烧成了青烟，袅袅升起。随后呢，火凤直扑江掌门，就见那决斗台上剧烈的光芒炸了开来，随后长空叠虚，一道相对于2人攻击而渺小无比的身影迅速的被湮灭。炫宇仙剑回到鞘内，成哥抬手一招，对面城主尸身上的戒指和仙甲仙剑全都落到他的手里。他立刻检查了一遍里面的收藏，这才长舒了一口气。还好啊，光是这一个城主身上的东西就能价值200亿积分了，要不然刚刚用的10倍暴击可就亏大发了呀。9品真仙层次的10倍暴击，一次可是要消耗50亿积分的。江城可没有慢慢出底牌，然后打个3天3夜的性质。他向来喜欢一上来就把所有 buff 堆好，用出绝招那种。既然短时间内拿不下对方，死又死不掉，那就暴击呗。一次暴击瞬间秒杀，省时又省心。随着他获胜，决斗台对面的3杆蓝旗缓缓消失了一面，代表着对方输了一阵。江城被传回了本方的飞升台，对面战霄城众高手一片大乱。飞升战他们参加过很多次，输赢都见过，但城主被杀让他们措手不及呀。毕竟打不过的情况下是可以逃回来的，堂堂玄仙本就没那么容易被杀死，只要能够逃回本方飞升台，就直接判负，战斗结束。而在比赛规则的约束下，对面也无法追杀过来，所以呢，一般都能保住小命。但谁能想到江城一击就给这个城主秒了，压根儿没有逃走的机会。尤其成哥做事还挺讲究的，换成别人赢了就赢了，他还要趁着战况结算的那几秒搜刮一下战利品。哎呀，城主一死，这战霄城群龙无首，麻烦了吧？
对面乱成了一锅粥，有的人甚至当场就没了什么斗志了，有的人则是目露畏惧之色。他们终于明白为什么对面那个城主那么有底气，敢以2胜挑战4胜了。能秒玄仙，莫非他是金仙吗？都镇定下来，下轮是看我们的，此人无法出手。不错，没什么怕的了。按照规则呢，第2轮是29999人的大群战。从前定天城的仙武军就是干这事的，而第1轮双方出战过的城主，第2轮是不能出战的。可是他这么小，怎么可能没有厉害的下属呢？他的部下说不定正埋伏着呢。怎么办？我不想死呀！一时间，对面有的人斗志昂扬，有的人惶惶不可终日，怀疑成哥这边有大批的高手。之前的黑玉石制的决斗台也悄然消失，取而代之的是一片山谷，四周崇山峻岭，山壁陡峭，高不可攀。内中的山谷碎石和巨石数之不清，宽阔无比。不过呢，这种地形对仙人而言没有多大意义，也就只是个场景作用。对面的29999人怀着各式各样复杂的心情进入场中。第217集团战。第2轮对决开始准备，成哥正打算往里面飞呢，却发现自己根本飞不进去，虚空中仿佛有一道屏障阻隔，凭空拦住了他，令他无法进入这战。联想到刚刚对面那群人的话，他一脸无语，不是吧？第2轮自己不能出战，而是要派手下出去群战，那还打个毛啊？总不能把飞升台内的这个比长、归藏、虚渊、金龙王等人全都召唤出来吧？然后还把蓝夷、金灵寒等弟子也招出来干嘛呀？送死吗？对面全都是仙人，己方9成以上都没有成仙呢，越级挑战那是有限度的，没有江掌门亲自出手，那根本不可能打赢啊！他可不想派人送人头，所以呢，只能坐在原地等待倒计时过去了。反正肯定不会只有2轮。对面那群人还挺忐忑的，等待大战开始的气氛紧张而又压抑。3名玄仙紧锣密鼓地安排着作战阵型，将近3万名仙人飞快地就位，每个人祭出自己的兵器法宝，按照预定的责任分别引入了群山之间。大阵一成，整个山谷都悄然暗了下来，迷雾阵阵，变得杀机四伏。随后呢，他们就等着对面定天城这边的大军就位了。第1战输得那么惨，第2战肯定很凶险，他们完全不敢掉以轻心。然而等了一会儿，对面毫无动静，又等了一会儿，对面还是空无一人，并不见大军开进场内的迹象。战萧城众人纳闷了，这是什么情况呢？难道对面真的只有一个光杆城主，没有其他人吗？不会吧，还有这样式的吗？他们打了那么多次飞升战，第2轮向来都是最热闹也最激烈的，毕竟双方加一起将近6万人大混战呢。这一轮非常重要，各大城主四处招揽高手，为的就是在这一轮中取得胜利。他们碰到过对面人数不全的，最少的时候甚至只有10个人，那是几十年前的一次。他们被一座强大的仙城挑战了，对方足足有1名金仙，31名玄仙。第2轮只派了10名玄仙出战，其余人都懒得上。而那次呢，他们的城主和将军明智地选择了认输。如今那座城都已经排进了前100了，时至今日还经常被他们谈到，仿佛呀，曾经和排行榜那么靠前的知名仙城交过手是一种荣耀。但第2轮对面1个人都不派的，他们真的没见过，甚至都没听过，怎么能有这种事呢？这不是放弃了吗？随着时间的推移，第2轮还真的就耗到了倒计时结束。由于定天城无人出战，算作弃权了，所以呢，第2轮判战萧城获胜。定天城这边的3面红旗也倒下了一面，战萧城这边所有人面面相觑啊。这就赢了一阵呢。你确实赢了，好奇怪啊！我发誓，我这辈子没碰到过这么轻松的飞升挑战赛啊！如果不是成哥第1轮表现的太过强势，他们恐怕又要觉得被羞辱了。这边那个高手，你们成就你一个人吗？你一个人你点什么挑战呢？难道你不知道这飞升战靠的是团体的力量吗？要不打个商量，你来我们战萧城这边咋样啊？对，你来我们当副城主吧，我们刚刚死了个高手，你那边没人手，正好互补呢。听到他们这话，成哥哭笑不得呀！拜托，我刚斩杀了你们的城主好不好啊？你们完全没报仇的打算就算了，居然还当场挖墙角，你要不要这么现实呀？他当然不会答应，毕竟定天城的泾河小白成了自己的儿子，换了城那就要父子分离了。最重要的是，挖过去只能当副城主，没有吸引力呀，要当就当正的呀。这时呢，第3轮比试开始了。就见那场中的山谷渐渐的隐去，虚空中出现一个透明的气泡，气泡不大，也就数10米方圆，四周烟雾袅袅升腾，环绕着气泡若隐若现。成哥手中的玉尺法宝忽然剧烈的震颤起来，原本在飞升台下方的小白凭空出现在他的身边，紧接着呢，阿黄也追来了。第3轮正是仙城泾河之间的对决。再次看到俩孩子，成哥差点没认出来呀！阿黄披头散发，浑身一道道印子，小白鼻青脸肿，左眼还黑乎乎的圈圈。我靠，那怎么回事？他有些难以置信，这俩孩子第一次见面吧？不会打架了吧？啊，我不是教育你们要相亲相爱吗？阿黄咯咯一笑，嘿，妈妈你误会了，我们俩在逗你玩呢。就见他原地转了一圈，金色的光点如同飘带一般环绕着他缓缓的洒落，整个过程就像升华一样。随后呢，小丫头焕然一新，身上看不出半点狼狈。你还有这手呢？成哥咂咂嘴，这丫头的特效还挺炫酷的，啥时候能让她给自己整一套呢？
一旁的小白不着痕迹的翻了一个白眼，随后也挥挥手，浑身白光一闪，同样也恢复了之前的完好模样，仿佛之前鼻青脸肿的是另一个人。干的，现在轮到我出战了，我去救回。你？成哥看了看场中气泡，此时对面战霄城的晶核已经出现在里面了。那晶核并不是什么小孩造型，甚至都不是人形，而是一头仅有双足和一张血盆大口的怪兽。这怪兽体型倒也不大，和成年男子差不多，但是那张巨嘴就占了足足一半。看着那尖尖的利齿和不断淌下的口水，成哥有些瀑布汗。不是吧，一个萌一个凶，对比太惨烈了。哎，你那小身板干得过他吗？小白酷酷的抬抬下巴，一脸傲然。哼，猪鸡挖狗而已，老爹你先看我谭笑间破敌。成哥虎躯一震，也是啊，修炼界的实力从来就不能单纯的用体型来评判，否则下界万域第一应该就是动不动几十万米体型的天妖玉，而不是荒玉了。看来自己这个儿子呀也是天赋异禀啊。好，成哥大喜，随手消耗一点积分，变出一碗酒来。壮士，请满饮此碗，为父为你壮行储备。能让成哥甘心交出装逼舞台的，也只有自己的孩子了。小白二话不说，接过碗，咕咚咕咚干了个一干二净，然后呢，狠狠的一抹嘴，将碗摔了个稀碎，转身直奔战场而去。成哥不怒反喜，甚至还对阿黄挑挑大拇指。哎，你看你弟出场这个气魄，颇有为父的豪迈风范呢。阿黄轻轻掩嘴，也不知笑什么。而后呢，成哥就看到了惨绝人寰的一幕。就见那气泡内，小白是毫无还手之力，被那怪兽追着暴打，那叫一个惨烈呀！很快呢，再次变得鼻青脸肿，肿得像个猪头一样，嘴里还嚷嚷呢：“哼，大爷先让你3招罢了，你别没完没了的，我的忍耐度是有限的。你看，你真当老子是病猫吗？你见好就收，你懂不懂？你别逼我出绝招！”挨了几百下了，也没见他所谓的绝招，完全是单方面的挨揍。本集第218集，这姿势不正确呀！对面一阵哄笑，第3轮赢定了。飞升战就这样，一共3轮，3局2胜。成哥懵了呀！啊，感情这儿子在晶核之中只是弱鸡级别的呀，唯一厉害的热嘴炮吗？那个爸爸刚才只是随口那么一说啊，他有些尴尬的看向身边的女儿。哎呀，你可不要学他啊，没实力还装叉，最后被反轮了。你说他的姿势是错误的示范啊！阿黄又笑了，成哥挂不住了。哎，你弟被打得那么惨，你怎么这么幸灾乐祸呢？你好歹给我表现出点悲痛难过的表情啊！妈妈想让他赢吗？啊，你有办法？我也打不过那怪兽，不过我们可以2打1。2打1？江城还没反应过来呢，阿黄就飞了出去，紧接着也出现在气泡内。里面的怪兽正追着小白打呢，压根儿就没想到这里面会出现第3个人，猝不及防，他被一脚踢到在空中翻了2圈，重重摔在地上。原本还在逃跑的小白反应极快，立即折返回来，狠狠地补了2脚。哪知那怪兽又翻身爬了起来，一口咬住他的胳膊。这小白大叫啊！阿黄又一次跳到怪兽的背后，就见他揪着怪兽那如同钢针一样的毛发，狠狠地来了一个过肩摔。这一下就连着小白一起都摔了过去，就成轰隆一下，怪兽被摔了一个七荤八素。随后呢，姐弟俩同时骑了上去，手脚并用，疯狂殴打了怪兽。在2人的联手之下，局面终于被逆转过来了。怪兽很快被打的是满地找牙呀，小白终于扬眉吐气了。早就说过，只让你3招，别还打上瘾了是吗？说了，我的忍耐是有限的，你偏要惹我，你非得逼着我抄绝招。远处成哥看的是眉开眼笑，哎妈呀，这才对吗？这才符合正确的装叉流程啊！至于2人围殴1个这种事不光彩，他压根没考虑过，甚至还双手搭成喇叭朝场中大喊呢。哎，干得漂亮！姐弟同心，其利断金。对面傻眼了，这算什么呀？每个城池只有1个晶核，哪怕第1名的五海城也不例外。每次第3轮都是晶核对晶核1对1，上千万年来这么多次飞升大战都这样，从未有过例外呀。在规则的约束下，莫说是他们了，就算是仙王都无法介入第3轮的战斗。可是呢，后面的跳进去的女娃什么情况啊？这犯规了，这不符合规则，怎么会这样？出错了，一定是飞升战出错了。眼见着到手的胜利飞了，怪兽晶核被揍得奄奄一息，他们再也坐不住了，纷纷飞出飞升台，想要介入这战，但根本进不去。先帝定下的规则，那是区区玄仙能破解的。不得已之下呢，他们只能催动那边的法宝，想把那晶核怪兽给召唤回去。然而这一催动，那名将军大惊失色，居然召唤不回来，晶核与法宝失去了联系，被一股神秘力量隔绝，这怎么会这样？正常情况下，晶核打不过了，能够瞬间被召回的，就算不召回，其实呢，晶核也能自己退场。而现在那怪兽似乎是退不回去了。短短片刻之后，怪兽形体就无法维系了，很快呢就变成了一朵白色的光团。随后就在众目睽睽之下，气泡内姐弟2人同时冲向光团，你争我夺，将那光团一分为2。紧接着被分成2份的光团分别没入2人体内，就见2人再次恢复了原状，给人的感觉好像变强了一些。阿黄和小白同时被传送回了飞升台。第3轮结束，
对面的蓝旗倒下去一面，最终结局是2比1，定天成获胜。这个结果让对面战萧城完全无法接受。这一场飞升战从头到尾都莫名其妙，先是城主被秒杀，然后第2轮不战而胜，第3轮被犯规扳的2打1，还有那金河该不会也被杀了吧？话说金河会死吗？他们从没听过这事啊。而就在此时呢，他们脚下的飞升台忽然开始崩解了。这怎么会这样？飞升台怎么坏了呀？他们不是没输过，每次输掉之后，飞升台会自动被扣除一部分规则之力，同时转移到对方的飞升台上，但整个飞升台其实还是完整的，从来就不会被毁掉。糟了，是因为晶核被毁了。晶核是飞升台的核心根基，他们的晶核刚刚被阿黄和小白直接吞噬了，所以呢，飞升台自然无法维系了。就见到飞升台飞快地开裂成了一块块碎石，垮塌之时，粉末还不断地往下掉落，顷刻间，他们脚下就再无立足之物。而下一瞬，双方都被传出了这比斗空间。成哥则是跟着自己的飞升台一起回到了定天城，他还等着蹭对面飞升台的规则气息呢。据说呢，获胜后会有这个奖励，哪知道最后会这样呢？难道我亏了吗？他摸摸下巴，有些小遗憾。不过紧接着他就发现不对了，重回定天城的飞升台明显比之前强了许多，规则之力的气息至少强了5成啊！同时就连仙元之气的浓度也都增加了。是因为你们？他把目光移到俩孩子身上。之前他听那些原住民说过，获胜后能够得到对方的一部分规则气息，但最多也就只能增加个1%罢了，还从没听说能一下子增加50%的。何况呢，这一次还增加了仙元之气的浓度。那当然呢！小白傲然地拍了拍自己的胸脯，谁让咱那么傻呢？又不知道逃，送到嘴边的又不吃，会招雷劈的呀！阿黄一脸同情地看了他一眼，然后摇了摇头。弟弟，你还真的是傻得可爱呢。哦，你说什么？小白撸起了袖子，他刚赢了一场，士气正旺呢。成哥挥了挥手，行了，这次你们干得很棒啊，爸爸很欣慰。他也不傻，看出来这次吞噬晶核属于前所未有的异常情况，以前在仙界没发生过。而对面的晶核之所以逃不掉，肯定是因为阿黄的存在。这女儿是真神奇呀！原本以为他只能在下界牛逼一下，没想到在仙界还吃得开。你不是说你不能杀生的吗？成哥斜了他一眼，故意挤兑。刚刚我看你出手可挺狠的呀，抓脸偷桃无所不用其极呀。阿黄掩嘴一笑，妈妈，你忘了，他又不算生灵啊！成哥一时间被对得哑口无言。俩孩子飞回了飞升台下方之后，那些在里面修炼的高手纷纷赶了出来。他们不是被战斗惊动的，那3场比斗里面一点没有被打扰，而是被规则气息和仙元之气的变化给惊动的。本集第219集，劳碌命。乡长们，发生什么了？才这么一天的功夫，归藏剑仙都已经是2品真仙了，但这老剑仙无暇喜悦，老脸上满是疑惑不解。虚渊真魔呢，也是颇为好奇，为何这规则之力突然变强了许多？难道是疆场们做了什么吗？所有人齐齐看向了成哥。面对众人的好奇的目光，江城的装叉之心再次得到极大的满足。哎呀，他的生活就是这样，一天不装叉都枯燥无味呀！没什么，刚刚闲着没事，灭掉了一个城，弄了一个圣场回来。他一脸轻描淡写的向下压了压双手。你们也知道，获胜了会有规则之力的奖励吗？2个孩子的神奇之处，他自然不会泄露的。尤其小白，不到飞升大战时，根本不会真正的现形出来。一如他所料，众人全都震惊。什么？已经赢了一场了？为什么我们毫无知觉啊？这才多大一会儿功夫就打完一场了？这谁出战的呀？本掌门独自出战呢。这飞升战挺轻松的，一个人出战还轻松？众人已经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呀。他们现在抓紧修炼是为了什么呀？最大的原因不就是变强，争取早日成为定天城的强大战力吗？这样才能在100万年后的下一届大战大放异彩呀！结果现在的好，他们修炼，人家赢了一场了。敢问江掌门，您刚刚挑战的是哪座城啊？好像叫什么战霄城吧，是一个4圣城。4圣城？众人又是一片惊呼。他们可不像成哥，什么事都不管，修炼之前就已经分别找当地居民打听过飞升战的情报了。4圣城出战的3万人基本全都是仙人，就一个人怎么赢的呀？天书遇到太常真仙，不可思议。这老朽听说飞升战有3轮，其中1轮是群战啊。对呀，只有1个人根本不够啊。其他人想不明白。江掌门耸耸肩，这有何难的？大不了放弃那轮呗，反正还有2轮呢，那2轮稳赢就行了呗。众人被这句话噎回去了，干脆放弃那一轮，还真是简单粗暴啊！意思是完全不用他们上。哎呦，这话听上去太扎心了。一时间呢，所有人都觉得自己被深深的打击到了。众人你望我，我望你，眼内渐渐浮起浓重的决意。江掌门，你放心，吾等自即日起将舍命修炼，以最快速度成为你的得力帮手。不错，既然你打算在本届飞升战有所作为，那我们也不会落后的。这帮人怎么可能会甘心当的拖油瓶呢？成哥很无奈，你们不需要这么努力的，装叉的众人，就交给我一个人就行了。
击败战萧城的消息很快在整个定天城上下传遍，一时间呢，仙城的居民喜大普奔。对于这个才来了1天的新城主，他们以光速变得拥护起来。谁敢说一句坏话，谁敢提一句前城主，那都会被集火狂喷。没办法，这么强力，能带大家过好日子呀。城里上升了许多的规则之力和仙源之气，那就是证明啊。那群在里面修炼的高手突破也变得更快了，1天下来雷劫不断。而日理万机的江掌门此时呢，正在思考接下来的发展大计。为了让2个孩子能吃上肉，前2轮肯定是要放弃1轮的，否则根本就轮不到第3轮，3局2胜提前就结束了。可是问题是这样下去，自己这个城主会操劳过度呀。想要挤进前10名，还要赢上百场。成哥表示自己这辈子没打过那么多仗呢，尤其每天只有1次暴击的机会，岂不是还要100天才能完成呢？虽然战利品能把消耗积分几倍的赚回来，但也太累了。他想了想呢，没想出什么好的办法能省力。哎呀，果然呢，我就是个劳碌命啊！这话传出去，恐怕其他城市要气死。我们花了上百年，累得半死，几万人使尽浑身解数，也就弄了那么几场、几十场胜利。有的城市战绩甚至是负的，你倒好，100天100胜，而且每天只需要出手1次，你居然还不满意？换成其他人，做梦都要笑醒了吧？时间很快来到第2天，暴击 CD 过去了，他便再次点开了飞升排行榜，翻了翻呢，这次找了个6胜城池，城内又是一片哗然。城主要出战了吗？这次竟然是枯牛城，哎呦，这可是排进了前100万的强大城池啊！对面有玄仙9位，怎么打呀？就算城主再厉害也不行吧？第2轮我们肯定扛不过去啊！那些普通居民不知道陈哥第2轮是要直接弃权的，如果知道的话，恐怕表情会更加精彩。哎呀，城主哪都好啊，就是心太大了。对呀，这个挑战要循序渐进嘛，是不是？哎，这个我们现在是3胜，完全可以挑战个0胜的，这样把握会大得多嘛。飞升站空间那边，战斗就在这满城的议论之中不紧不慢的进行着，依旧又是陈哥率先出马，以10倍暴击赢下一战，顺便呢把对方的所有收藏搜刮了一遍，然后放弃第2轮。最后阿黄小白齐上，姐弟俩2打1，再下一城。这一次和上次唯一的不同就是这姐弟俩的实力比上轮厉害了许多，好像是因为吞噬了战萧城的晶核，使得2人的实力变强了。而这场对枯牛城，姐弟俩不出意外又把对面的晶核给分食掉了，2人的实力由此再进一步。至于对面的枯牛城，很不幸沦为了史上第2个飞升台崩溃的县城。获得这场胜利之后呢，定天城的胜利达到4场了。由于低胜场区间内同样战绩的县城太多，所以仅仅多了1场，排名就向前狂飙了200多万名。当他们的一家3口回到定天城时，下面还在议论纷纷呢，许多人忧心忡忡，担心输了1场，规则之力又被剥夺回去。而这时呢，飞升台又重新回到城内，众人立刻感觉到规则之力的气息比之前再次提升了 50%， 而仙元之气的浓度也跟着提升了 40%。说实话呀，现在的定天城论及修炼环境，已经能在下仙界排进前10了。毕竟别人赢1场是提升 1% 的规则之力，他们一次是 50%。这么大的改变让所有人彻底呆在了原地。怎么提升又这么大？我们又赢了吗？赢了，真的赢了！飞升榜上我们定天城已经是4胜，排名到了这个2585343了。我的天哪，这就是飞跃啊！太厉害了，居然连6胜仙城都能干败，怎么赢的这是？他们死活想不通啊！明明己方的阵容这么薄弱，还不如前城主的仙武军，怎么就能赢下6胜仙城呢？本期第220集，接连挑战。管他怎么赢了，赢就行了呗。对呀，能赢最强，城主万岁！全城上下又一次陷入了狂欢。飞升台内正在修炼的众人又次睁开了眼睛，彼此互望，除了震撼之外，默默无言。掌门又赢了，你说，作为下界万域的精英，无论是比长还是归藏、虚渊、金龙王，都是骨子里非常骄傲的人。被这样强势带飞，1次2次还好，4次这样，那就显得自己无能啊！这强烈刺激到了他们的自尊呢。这次呢，他们没有飞出去一探究竟，每个人心里都憋着一股劲儿。这次刺激之后，他们修炼起来更加疯狂了。成哥在大殿内等了一会儿，愣是没等到一个出来吹捧自己新战绩的人，不免觉得有些失落了。倒是2个孩子一左一右的摇着他的裤腿。爸爸，你快点开始下一站吧。妈妈，对面的晶核对我们很有帮助呢。阿黄和小白倒是打上瘾了呀，纷纷要求他尽快开启下一站。成哥心道，老子的10倍暴击1天就1次，难道也要告诉你们吗？他原本是想过暴击用完了之后就靠着系统复活打下一场的，但想想那是比赛，不是寻常的战斗，自己死了战斗结果就出来了，比赛规则会判本方输掉那轮，等自己复活过来改变不了结果呀，所以呢现在还真的只能依赖10倍暴击了。行，明儿再说吧。爸爸有难言之隐呐。俩孩子顿时苦下脸了。要等明天，今天不行吗？劳逸结合，懂不懂啊？持续不断高强度战斗，肌肉会堆积大量的乳酸，那如果不放松的话，会对身体产生坏处的。他巴拉巴拉说了一堆自己觉得意义不明的东西，俩孩子一脸茫然，只是觉得原来爸爸还挺厉害的，懂这么多呢。
时间很快到了第二天，江掌门还在梦乡中就被俩孩子摇醒了。别，今天可以去打架了吗？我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快开始挑战吧，我都等不及了。俩孩子摩拳擦掌，如同战斗狂人。10倍暴击恢复，成哥有了底气，大手一挥，调出排行榜，随手点了个7胜的先城。于是城内又是一片沸腾。不过这次呢，再也不是一面倒的悲观，许多人变得一脸期待。当时间到了第10天，定天城已经取得了10连胜，一共12胜的战绩，排进了飞升榜第9875名。当初在几百万名时，除了被击败的先城，没有什么人会注意到。毕竟啊，一共1800万座先城太多了，偶尔取胜前进个几百万名很正常，没有谁会特别留意。但是当定天城一步步杀进前100万、50万、10万、5万，直到这次的前1万，这座城终于引起了其他先城的高手关注了。这定天城究竟发生了什么呀？异军突起呀？难道他们招揽到金仙了？就算招揽到金仙，也保证不了每场都胜利吧？飞升战每次3轮，就算有个强力金仙加盟，也只能保证1场胜利，剩下的2场还是未知数呢。尤其最后一轮泾河对决，谁也无法插手，只能听天由命。所以呢，全都是尽量争取前2场全胜，避免进入最后一轮赌运气。下仙界有名有姓的金仙，那早就各有归属了。没错，全都集中在了前100的大城里，不可能还有遗落的。那这定天城怎么做到的？运气好而已，没什么在意的。真要是那么强啊，之前的90年怎么没有崛起啊？外界纷纷猜测时，定天城内的人们则是一直沉浸在如梦似幻的喜悦中。对着仙城内的居民来说呀，最近10天像是做梦一样。规则之力1天升一个台阶，仙元之下的浓度1天提升一个档次。现在10天之后，已然达到了当初的5倍了。什么概念？即便在飞升台之外修炼，都比10天前的飞升台内的效果还要好了。下仙界排名第1的仙城都没有这种待遇，而飞升台内那些人那更是纷纷突破。蓝衣、纪凌寒、林宁等弟子相继成仙，又给成哥带来了数百亿的积分。每天一次挑战的同时，成哥继续保持着每天提升1名弟子的节奏。如今4代弟子已经有1半人进了入圣境，而2、3代弟子也普遍都达到了圣阶中期。10场胜利，虽然只干掉了对面10名城主，但全都是玄仙，收藏还是很丰厚的。除了仙丹和仙晶，成哥什么都没留，全都换成了积分。最终弄到了1800亿积分，加上弟子们升级带来的积分，又凑了2500个亿。凑了250次7级抽奖之后，他的主规则呀，一共有370条，达到了小成境界。接着福丹升级，升到了3品天仙。实力达到天仙，再加上一堆 buff 之后，战斗力其实已经超过大部分玄仙了。如果再开10倍暴击，金仙都能灭掉。成哥顿时信心100倍，终于能够放心大胆的继续装叉了啊，不是挑战。随着定天城的连胜不断积累，这座城也被越来越多的人注意到，因为上升太快了。尤其一些早期开始关注着的人，更是震惊的发现，这座城每天都在挑战。要知道，其他仙城每挑战一次都会休整很长一段时间，毕竟飞升战往往很惨烈，尤其第2轮往往损耗严重，甚至会减员不少。这段时间许多城主还会四处找战力来弥补人手，可能没个几年都不会开启下战。谁会像定天城这样1天1战从不间断呢？这太反常了呀，他们没有损耗的吗？当成哥这边达到50连胜时，他们的排名杀进前500了。即便没有连胜的名头，到了这个排名内是万众瞩目，会被无数人挂在嘴边谈论。更何况他们上升如此之快，快的不正常。也就是下仙界太大了，1800万仙域想找过来太难，要不然呢，现在恐怕定天城都里3层外3层被人围观了。我听说的，那定天城挑战时每次只打2轮，直接放掉第2轮。他们那个城主是金仙无误的，每次第1轮城主对决都是秒杀。那他们第3轮怎么保证每次都赢呢？这你就不知道了。他们有2个泾河，2打1想输都难呐。什么2个泾河？没错，那2个泾河异常厉害，但凡被他们击败的泾河都会被杀死，飞升台也会毁掉。哎，这不明摆着犯规吗？哪有这样的？犯什么规？谁制定规则不能上2个泾河了吗？本第221集双登城。事实上，阿黄和小白打完第4场飞升战之后，就根本都不用围殴了。从那时起呢，姐弟俩就被吞噬了其他的泾河，实力稳稳凌驾于其他的泾河之上。即便是单对单都能够轻松击败其他泾河，只不过为了抢夺泾河的力量，两姐弟每次还是会同时冲进去。50连胜之后，这里的规则之力强度达到了之前的10倍之多。如今当初那批进入飞仙台修炼的高手们，有一大半都成为了真仙了。没办法呀，吞噬那么多泾河之后，定天城的修炼环境早就超过了中仙界，甚至比上仙界许多地方都好了。归藏、虚渊等御界的首脑天赋本就极佳，如今呢都到了5品6品真仙了。而飞仙门的2、3代弟子也相继成仙，4代弟子纷纷进入了圣阶。怀揣着战利品兑换和弟子升级带来的7000亿分，成哥很干脆的来了一次700连抽。
传送、隐身、炼丹、炼气这些技能全都升到了7级了。然而这一次呢，他更是把剩下的主规则全部推到了小成级，进阶玄仙依然不存在阻碍，只差仙魂和修为的积累了。同时呢，他的阴魂 buff 也多达了30多个，和他对决的敌人可以说是极为痛苦，各式各样的负面效果加深，稍不留神就会一败涂地，根本无法顺畅的施展实力。又一次服用丹药的苦修之后，成哥那极难提升的境界达到了7品天仙。事实上，也幸亏他有那么多积分来抽奖啊！如果是正常修炼，恐怕上1年也没法提升。随后呢，他又一次点开了挑战名单，他的连胜记录还在持续，60连胜、70连胜、80连胜、90连胜、100连胜，一直到110连胜那天，定天城闯到了第8名。此时的他们已经成为了整个下仙界最受瞩目的对象，无数人都在谈论这座以黑马之姿横扫一片的仙城，而排名在他们附近的那些仙城更是人人自危，生怕被挑战。输给定天城代价太大了，泾河被灭，飞升台直接崩毁，就算是100胜的仙城也会因此被抹除排名，掉到最后。过了100胜之后呢，因为附近排名目标太少，是能跨10名挑战的，而且呢还能重复挑战。据说有不少仙城为了避开定天城，甚至选择了不得已的办法，比如率先挑战其他的仙城，然后故意输给对方，败了一场之后呢，会有1年的保护期不被挑战，这是无奈之举了。不过前10大城多半都没有这么怂，他们毕竟都赢了100多次以上，那么多次规则之力的加持，泾河本身也比较强，而且这些仙城的城主都是9品金仙，有些甚至是从中仙界下来的，实力远非寻常金仙能比。他们并不相信成哥能够撼动自己的地位。对于定天城这边呢，大家现在已经把这新来的城主当成神来拜了。才来了100多天，把一个600万名的仙城带到了第8名，这完全就是奇迹呀！按照飞升战的规则，现在只需要等到10年结算之期到来，定天城就能被传进中仙界了。而事实上呢，大家如今对于能不能进中仙界都不是很在乎了。如今这城内的规则之力和仙缘之气，绝对超过了上仙界的任何一座城。110连胜，足足在原来的基础上提升了55倍。仙界有没有这种地方，那都不好说呢。即便有，那恐怕也是仙帝、魔帝们占据着的洞天福地。在这种地方修炼，可想而知会是什么效果。这段时间呢，就连原住民之中都有一些人成仙了，而飞升者中，归藏、虚渊等顶尖高手全都达到了9品真仙，就连青梭等新部高手也都成了真仙了。成哥弟子中，纪凌寒、蓝怡、林宁也成为了9品真仙了。这种突破的速度，恐怕要一直到玄仙、金仙才会渐渐的慢下来。毕竟到了金仙阶段，想继续突破到仙尊，就不是洞天福地、绝佳环境能解决的了。整个定天城欣欣向荣，如今已经能够凑出3万仙人的阵容了。而这一天，成哥照例点开飞升榜，打算再挑一个对手。他可没打算就这样偃旗息鼓，不拿个第一，怎么对得起自己逼王的身份呢？只是临了呢，却发现自己的2个孩子并没有如往常那样催促自己快点开战，这就奇怪了呀。这段时间俩孩子天天都迫不及待的，他连忙找到俩孩子，却发现他们全都在飞升台下面睡觉了。怎么回事？你们俩起来干仗了？小白翻了个身，眼睛都没睁。阿黄呢，在这嘟囔了一句：妈妈，我们不能再吞噬泾河了，好臭啊！什么玩意儿啊？这吞噬泾河还有上限吗？他有点担忧的蹲了下来。你俩不会有什么问题吧？作为老父亲，他当然不希望2个孩子出事的，哪怕他们没那么神奇的能力。我们没事，就是需要消化一段时间。这成哥放心嘞。不过原本的挑战大计也就只能暂时放一放了。他自己倒是有把握继续在第1轮干掉对面的城主，但没有2个孩子，第3轮就输定了。这第2轮呢，虽然目前众人修为提升的很快，但面对前10大城还是不够的。这些仙城第2轮垫底的都是天仙，玄仙更是达到数百之多，还有数名金仙领先。看来只能暂时休息一阵了。这段时间呢，每天出战一次，本就让他苦不堪言，觉得实在是太累了。现在呢，难得的放松一下。于是这天万众瞩目的定天城胜场没有任何的变化，一直到了这天结束，不知多少人盯了飞升榜，眼睛都盯酸了呀。定天城停了，他们今天没挑战呢。这对其他仙城来说再正常不过的事情，发生在定天城的身上就显得反常了。发生了什么呀？为什么他们不继续了呢？那还用问吗？到了实力的极限呗。也是啊，前期都不是好惹的，输了反而倒扣战绩，都已经进了前10了，没必要冒险了。我差点以为他们能够一路狂飙杀到头名呢。你当五海城这些仙城吃素的呀？随着时间推移，定天城再也没有挑战过，排名附近的那些仙城都暗松了口气。距离定天城不知多少亿里的无边大海上，黑云密布，伸手不见五指。这里常年处在黑夜状态下，但在那海上却有2团无比明亮的火光。凑近去看，便看到一座巨大的悬空仙城，仙城上方有2盏高耸的长明灯，在这黑夜大海之中，如同灯塔一般耀眼。在那城池四周和下方，不时会有穿着短衣、浑身水锈的修士飞入海里。没多久呢，便有一头头身长数10万米的海兽泛着血水被扛回城内。本期第222集，献祭一个城主。
如果有外人来到这里，便会知道这里是整个下仙界闻名的双灯城，目前排名第11，战绩102胜，6大金仙坐镇，还有300玄仙辅佐，实力雄厚，没几个人敢惹。只是最近呢，城主心情很不美妙，定天城的异军突起，打乱了下仙界原有的格局。尽管双灯城幸运的没有被江城翻牌子，但他们却受到了最大的影响，因为他们被挤出了前10名，第11名是无法飞升到中仙阶的，这个损失极大，没几个人甘心的。为了重新夺回排名，他们最近这几天也是接连挑战了2次，把战绩从100胜提升到了102胜，但因为准备的时间不足，他们付出了极大代价，只能继续挑战后面的，增加点战绩。后面的城池也都不好打呀。上次我们击败玄光城时就折损了32尊玄仙和550名天仙，损失太大了。是啊，大家实力接近，很不好打。90多胜的仙城里有好几个都在保护期，暂时也无法挑战。目前我们前面的第9名银中城战绩是107胜，差了5场，几乎不可能追上了呀。哼，银中城有7名金仙，我们撼动不了的。该死的定天城！城主气得暴跳如雷。为了这个前10名，他们都拼了90年了，如今近在咫尺，却遥不可及，怎么能接受得了呢？要不我们去挑战那定天城？挑战定天城？你疯了吗？万一泾河被毁，可就全完了。输给其他仙城也就是一场败绩，输给定天城，那一切就彻底毁了。别人躲都躲不及呢，谁敢主动上去挑战呢？你们最近难道没有发现异常吗？定天城突然不挑战了？依我看，那边很可能出了问题，趁他病要他命。被众人这么一说，双灯城的城主倒是渐渐的动心了。仔细想，定天城之前击败过的对手里也没有9品金仙，而自己正是9品金仙。原来他们之前没有挑双灯城，不是自己运气好，而是那边刻意避开了自己吗？他越想越觉得是这样。有实力的情况下，谁不想多赢几场呢？定天城如果有把握打赢双灯城，这些天怎么可能毫无动静呢？他们早就应该来挑战自己了，所以自己稳赢了。暗了，把他们打回原形，挑战挑战。定天城这边，成哥最近无所事事，阿黄和小白的沉睡期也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才能结束。就在这时，他感受到玉齿一阵颤动，随后呢，他和飞升台一起被传送到了挑战空间。我靠，什么情况呀？自己居然被挑战了！就见对面双灯城那边人影绰绰，类似的场面他都看了100多次了，见怪不怪的。唯一的区别呢，就是这次他被挑战，这边的3面旗子是蓝色的。江城，你的神话今天就由我们双灯城来终结。对面双灯城的城主信心满满，率先飞进了场中的决斗台。成哥的字典里就不存在退缩2字。谢谢你的积分。哎，什么意思啊？双灯城城主压根听不懂，只能一抖手中的长枪。故弄玄虚，9品真仙岂是你呀？他的视线和仙魂感知范围内已经被无边的水雾填满，再也见不到一丝缝隙了。仙体迅速被侵蚀，变得千疮百孔，这令他难以置信。9品金仙的仙体怎么可能会被天仙的攻击破坏呢？他拼命挥动长枪，却发现自己仿佛被无数的锁链困缚，想左冲右突，浑身就像是陷在了泥沼中，根本无法自拔。在那水雾中，烈焰、冰霜、雷电、腐蚀等负面效果纷至沓来。哇！这是他最后发出的声音。紧接着，后方的2万多人就发现自己的城主不见了，一切都仿佛只是幻觉，发生的实在太快了。仅仅一个眨眼，下仙界的天花板9品金仙就这么陨落了，死的是无比干脆。他们差点被吓尿了呀！与之前的战霄城不同，他们对自己的城主还是有感情的。毕竟这100年间一起并肩作战了200多次了，那么多场战斗，他们也碰到过更强的仙城，城主也不是没输过，但至少一直活了下来。9品金仙保命手段极多，哪那么容易被杀呀？就算打不过，那也会逃啊。然而这一次秒杀了，他究竟是何等实力？仙尊，这绝对是仙尊呐！仙尊怎么可能被打落到下仙界？这不可能啊！收完战利品的陈哥听了对面的议论，心里暗爽。哎呀，虽然这次被挑战，因为3局2胜的规则肯定赢不了了，但不经意间又装了一次叉，值了。9品金仙的身家非常的丰厚，在这城主身上，他足足得到了价值500亿分的资源。不过仙尊什么的就算了吧，他现在达到了7品天仙，正常战斗力也就刚刚突破玄仙的极限，能秒杀是因为10倍暴击，让内击的力量突破了金仙的极限。过了这击，他就萎了。之后的第2轮，对面顺理成章的不战而胜，而第3轮呢，就在他们以为必输无疑时，定天城又次弃权了，并没有泾河出战，这让原本以为输定了的双灯城众人是又惊又喜呀。这是什么情况？哦，他们没有泾河吗？那是不可能的，没了泾河，飞升台就崩了呀。那现在是怎么回事？对哦，不是说定天城有2个泾河，这轮毫无悬念吗？哎，这才是定天城最近不挑战的原因吗？啊，他们的泾河出了问题吗？终于发现这一点的双灯城众人欢呼呀！无论如何，他们拿下了这一胜。尽管城主没了，但是能赢就行啊！
看着对面的热烈庆祝的场面，成哥无奈撇撇嘴：“瞧你们这点追求吧，呸呀！赢了一场而已，而且呢，还是因为对面弃权才赢的，这就无法淡定了。”这一轮结束，飞升榜的排名出现了变化，双登城从102胜增加到了103胜，而定天城从112胜降到了111胜。尽管看不到现场，但作为前排先城，本就万众瞩目。那个势如破竹、百战百胜的定天城竟然输了。这个消息很快引爆了整个下仙界，让无数仙城为之沸腾嘞。前10名的各大仙城在这一刻齐刷刷的松了口气。说实话呀，在那之前，他们嘴上说着不怕，实际上很担心。就像第一的五海城，有10几位金仙坐镇，800玄仙作为臂柱，整体实力傲视群雄。之前的157胜也是一路碾压过来的。要不是第二的碧涛城才146胜，他们打不着，那战绩还会更高的。但面对邪门的定天城就不一样，人家第2轮直接放空也能赢，你10几个金仙800玄仙根本没有用武之地。我当的定天城有多强呢？原来不过如此，连双登城都赢不了，那他们根本没有资格进入前10。不错，之前只是被他唬住了。本期第223集，赤月城的对策。排名第9银中城和第7的赤月城，目前胜场分别是107场和117场，正好都能挑战到111胜的定天城。要不是失败后有1年的保护期，我们现在就可以灭了他们。1年时间并不长，到时候定天城就完了。这飞升战就是这样，一旦暴露出了弱点，立马就会被人盯上。之前无人敢惹，现在反过来被当成了鸡肉，谁都想咬一口了。不过呢，在得知这战的细节之后，这2大城主忽然间沉默了下来。定天城的泾河出了问题，后2轮都是能不战而胜的，问得一塌糊涂呀。可是第1轮呢，9品金仙直接被秒，意思是想赢下来，必须先献祭一个城主。望着下方战意盎然，叫着趁他病要他命，1年后率先挑战的部下们，2大仙城的城主一脸便秘的表情。定天城这边呢，成哥也没有闲着，想着这次飞升战失败，今后肯定会被再次挑战，所以他决定好好的苦修一下。由于主规则全部已经满了入门级了，这次他选择了8级抽奖，100分一次。不过呢，有机会抽到3级规则碎片。3级规则碎片一次能将10条规则提升到精通级，或者是将1条规则提升至大成级。精通级的规则应对的是金仙境界，如果不把992条主规则全部提升到这个境界，将来就没法成为金仙。江掌门也算是在做一件前无古人的事情了，这么多条主规则还能够升得这么快。算算最近弟子们升级的积分，外加之前积攒下来的战利品，他又有了7500亿的积分了。抽了70次，得了9个规则碎片。除此之外呢，还得了2把4阶仙器和金仙级的5级功法各1本。而这70次之中，价值最高的奖励则是一本太书仙韵，对应了仙尊和仙王级的武道境界，完全就是无价之宝啊！成哥使用之后，道心之中的5行武道眨眼间就达到了仙王这个级别，种种感悟纷至沓来，甚至令得仙城内天花乱坠，异象纷呈。众人纷纷走出门外，望着那光怪陆离的景象，目露痴迷之色，仿佛随时都可能深陷进去。一直到江掌门提升完毕，这异象才消失了。哎呀，真是越到后面越难提升啊！积分看着多，但根本不够用啊。这段时间累积的和抽奖的丹药很多，毕竟呢100多场战利品，加上上千次的抽奖，要是换成其他人，堆出几个金仙，估计都绰绰有余了。但是放在他的身上，最终呢，只是从7品天仙提升到了1品玄仙。之后的1年时光，定天城这边风平浪静，因为处在保护期，没人能挑战。俩孩子依旧还在沉睡，倒是飞升台内修炼的众高手，实力全都突飞猛进。归藏、虚渊、金龙王等数百位首脑全都成为了天仙，其中最强的比长都已经是天仙4品了。而飞仙门这边，蓝遗迹、凌寒、林宁也到了天仙3品。成哥这1年来依旧保持着每天提升1人的节奏，2代、3代弟子全都被他提升到了2等资质，目前呢进阶达到天仙，至于4代弟子也全都成就了真仙境界。而之前一起飞升上来的另外10多万人，也有大半都成了仙了。如今的定天城整体实力比当初强了何止1000倍，即便没有江城在，他们也多半能在仙界混得开了。这天呢，1年的保护期终于结束了，下仙界不知多少人在这一刻看向了飞升榜，他们都帮着成哥掰手指头算日子了。1年没有动静，足以证明定天城是真的不行了，他们的泾河确实不行了。时间到来那一刻，双登城、银中城、赤月城几乎同时按下了挑战。最终排名第7的赤月城城主手速较快，拔得头筹，获得了挑战定天城的机会。另外2边是懊恼无比，失望和沮丧的情绪弥漫了全城。而赤月城那边则是欢声雷动，仿佛他们已经提前获得了胜利。又一次被挑战，让陈哥觉得很没有面子，自己居然成了别人眼中的肌肉吗？看来不给这些人一点深刻的教训是不行的。当双方出现在挑战空间时，赤月城众人心头大定，果然和传说中一样，定天城每次都只有江城一个人出战，就算他再强，也就第1轮能赢1次，后面2轮己方能不战而胜。江长，你是不是觉得我们会因为害怕城主被杀，所以不敢挑战你啊？哼，实话告诉你吧，你的实力震慑不了任何人。
对面的赤月城城主一脸得意之色，那帮第二轮出战的大军也是纷纷大笑，他们早就想好了对策。江掌门感觉到很无语啊，我没这么觉得呀，像他这种一路开挂的人，哪有闲心去猜对手的心理呀？哼，你掩饰也没有用，这一胜我们拿下了啊，后面还有9年，咱们还能好好玩几次呢。赤月城城主大手一挥，一名不过圣阶而已的修士瑟瑟发抖地站了起来，还不快进去！那圣阶修士实力太弱了，原本也不够资格为赤月城出战，他是这次被临时抓过来的，没错，这就是赤月城城主和麾下部众花了1年时间想出的妙计。你江城不是每次第一场都能斩杀一名城主吗？哎，那我第一轮不派城主了，我派个无关人进去耗掉你这轮。先城飞升战第一轮是单挑，3局2胜，第一轮的重要性和另外2轮是一样的。如此重要的一轮，肯定都上最强的，毕竟不容有失。之所以以前每次这一轮都是城主对城主，只不过因为每座城都是城主实力最强罢了。实际上呢，不上城主，上个其他人也不违背规则。何况就算是真的限定必须城主出战，他们也大可以临时改城主呀。至于这名被抓来的圣阶修士也会被江城所杀吗？那关他什么事？死了又不是他们。城主饶命！城主饶命啊！那圣阶修士当然不想死呀，双腿抖得像筛糠，直接跪在地上痛哭流涕的磕头求情啊！想想你的家人，你的家族，为了整个赤月城，你的牺牲很有意义。你死后我会善待他们，赤月城上下也会记住你的。话外的意思呢，你不上，那他们就废了。赤月城城主一脸冷漠，为了成就大事，区区牺牲一个人，在他看来很划算，前提是牺牲的那个人不是他自己。在他的威逼以及周边其他玄仙天仙的胁迫之下，这名圣阶修士最终战战兢兢地进了场了。随着他入场，第一轮也正式开始了。本集第224集，露脸的机会。所有人都放下心来，等着江城干掉这名圣仙，快点杀吧，这就是送给你杀的，毕竟要献祭一个嘛，对不对？望着他们这神奇的操作，成哥点了一根烟，再变出一把椅子，二郎腿一翘坐了下来，然后呢鼓了鼓掌，表示自己被震惊到了。你们的表演呢还真是精彩，我差点看湿了。他还觉得自己一直以来都算是行事无忌呢，和这群人一比，自己就是极有底线的大山人呢。啊，他压根儿不打算出战了。你怎么不出战？对面赤月城城主愣了，这不是他预想的画面。如果江城这轮不出战，那他下轮群战时就可以出战了。以他那秒杀9品金仙的实力，到时候能不能干掉他还真的不好说的。就算能干掉他，这边29999名精英主力，只怕也是死伤过半了，这是非常不划算的。成哥一抬下巴，一脸不屑，心情不好，不想出战，什么意思呀？还是这样的？你知不知道飞升战多重要啊？你可是使性子吗？哼，难道你不想赢他吗？赤月城城主有些着急了，不想啊，这种对手还不配本城主亲自动手。你怎么能这样？难道你要3胜全败吗？那赢一场也光彩点啊！光彩能当饭吃吗？哎，赤月城主直接被噎得无话可说了。不过此时呢，他身边那名将军突然凑了过来，大人，其实不用怂恿他出战，既然他第一轮不上，那我们就提前拿下了第一轮，如此呢，我们大可第2轮不上，不给他消耗人手的机会呀。那城主一想，对呀，反正第3轮稳赢了，大不了放掉第2轮呗。这样第1轮、第3轮都赢了，这依然还是3局2胜。这么一想，心情舒畅了。然后紧接着呢，他就听到对面的江城主忽然恍然大悟，哦，提醒我了，嘿，原来这场我能赢啊！说完呢，陈哥放出仙魂沟通了一下，把正在飞仙台内修炼的3眼虎给招了出来。他不是没有人手，既然你们派个圣阶来消耗献祭，那行啊，第1场胜利我就笑纳了。3眼虎最近也在飞升台内修炼，倒不是他突然勤奋了，而是被金龙王逼迫的。对此呢，陈哥乐见其成。1年来，这头姿势达到2等，还得到暗金魔体的虎妖，已经成了3品天仙了，修为都快和金龙王平起平坐了。哎呦啊，哥呀，你可算想起我了！哎，你有什么好事没？一出来呢，这个贝兰虎妖就抱住陈哥大腿啊，没什么，那个只是有一个重大的任务交给你。哦，重大任务呀！3眼虎一看对面，浑身一哆嗦，哎呦，新鲜呐，还有这么些玄仙，这干啥呀？飞升战呢？哥，你不是打算让我出战吧？这小弟的实力不够啊，还得多修炼几年呢！啊不，这个几千万年呢。虽然陈哥能复活他，但死了那刻是真疼啊！他可不想经历了，还以为出来能有什么好事呢。与其这样，他宁愿回去修炼了。别的呀，这可是一次无比光荣的机会。陈哥一把拽住他的尾巴。第1轮单挑，哎，你代表本城拿下首胜，多拉风，多光荣啊！不了，我选第6，我不喜欢拉风。3眼虎连连挣扎，不过紧接着呢，他就看到场中那名圣阶修士。我去，哥，我对手他呀，他悄然停了下来
啊，对呀，就他一人啊，不然呢？哎呀，哎呦哥呀，你早说你才，哎呀，我已经饥渴难耐了呀！三眼虎嘴角一咧，埋怨地拍了一下陈哥的大腿，然后瞬间变得战意盎然。为了定天成，为了大将，为了荣耀，虽千万人无往矣，就算上刀山下火海，又有何妨？他人力而起，用力捶了捶自己的胸膛。哼，这一战，我三眼虎接下了，绝不会辱没了虎族的威名。哼，此去要是我不幸战死了，请善待我的。陈哥眼看着倒计时就剩最后几秒了，你家伙还你可这个卖乖呢，气得一脚就踹了进去。去你大爷的！三眼虎划过一道优美的抛物线，落在场内，抛开了第一战的帷幕。他是一点不生气呀，反而回过头给陈哥点了个赞。哎呦，哥，够意思啊！这么露脸的机会，第一个想到我了，好兄弟，一辈子。然后呢，他回身面向自己的对手。哎呀，小子，想咋死呀？望着对面那名陌生的圣阶修士，三眼虎迅速将体型膨胀到了上千万米，张牙舞爪，凶焰滔天。看到后方的陈哥暗骂不已：“你他娘的，你天仙打一个圣阶这么大排场吗？”那名圣阶修士直接吓得连滚带爬呀！我不想死啊！这要是江城过来，他可能还没这么怕呢。关键三眼虎这体型看起来太有威慑力了，给人的恐惧那是不一样的。那可不行哦，这可是神圣的飞升战啊，也是本大爷装叉不是这个隆重出场的重大时刻，我保证给你个痛快。稳赢不输的战斗，三眼虎最喜欢了，他恨不得多来几套。那么多次飞升战都是陈哥自己打的，其他人都没有资格出场，唯独这次自己代表所有人出战了，可想而知回去之后可以炫耀多久啊！快点，跟我来一场龙争虎斗吧！说完呢，他调动体内妖丹，仙元之力如滚滚黑云碾压而去。紧接着他就发现对面的修士不见了，定睛一瞧，差点气死他呀！这家伙居然因为太过害怕，居然偷偷逃回了本方的飞升台。你看你干什么玩意儿？哎呀，大爷好不容易出战，你说你跑啥？三眼虎都气坏了，就像是提枪上马了。哎，装叉即将达到巅峰时刻了，对面呢撤了，你心里空落落的，你说这将来要是传出去，震撼度立马下降80%啊！到时候外面流传的版本传说呢，就不是三眼烈虎王大展神威斩杀敌将，而可能是不战而胜，甚至可能会被传成了轮空了。可惜呀，他再不满足也没有用。那名圣级修士逃走之后，挑战直接判定定天城这边获胜，他也被传送回了本方的飞升台。哎，干得不错啊！陈哥拍拍他的脑袋，很满意，拿下一胜最重要了。至于这虎妖装叉的需求没能得到满足，那关他什么事啊？哎呀，这实在是太不爽了，这也呀！三眼虎非常懊恼，陈哥幸灾乐祸，谁让你废话那么多呢？你进去干就完了呗！哎，我这不是希望那场面更有仪式感一点吗？你说，哎呀！本期第225集，吓傻了。一人一虎在这边吐槽，对面郁闷的吐血，咋整啊这下呀？第一轮没拿下，意味着第二轮必须要全力以赴了。而第二轮江城是能出战的。新的战斗场景出现，当他们出现在场中时，对面果然只有陈哥一个人。面对着29999人，他默默点开了10倍暴击。江城如今是一品玄仙，992条主规则的道心，外加一条仙王级的五行武道，正常攻击就突破了金仙范围了。再加上苍龙精血几十个英魂 buff 和噬仙枪的加持，江城，考虑清楚了，这战就算你能杀死我们一部分人，你自己也一定活不下去。对面赤月城主还在那用嘴炮呢，这一轮他们人数占着绝对的优势，倒不担心赢不了，关键是怎么赢。死一个人和死1万个人那是不一样的，前者不痛不痒，后者会让赤月城瞬间垮下去，之后许多年都缓不过来。反正这一阵你们也输定了，何必拿自己命开玩笑呢？我建议你退了吧，至少能活下去嘛。他们是很希望能不战而胜的，那样呢不用付出任何代价。只可惜陈哥铁了心了，他这还是第一次被人指着鼻子说要和自己多玩几次呢，这场子不找回来怎么能行呢？于是他一剑就挥了下去，一句话没说呀啊！伴随这一剑，整个挑战空间都剧烈震荡起来，原本的场景瞬间湮灭，无尽的爆炸声震耳欲聋，空间一阵阵扭曲，虚空中只能看到一柄巨剑横扫一切，无论山川河流还是生灵，在这一击之下，瞬间化为齑粉，没有任何抵抗，更没有什么反击，因为根本来不及。下仙界无数仙城在这一刻甚至看到的飞升榜也在不断的晃动。发生什么事了？难道飞升榜出问题了吗？现在赤月城应该正在挑战定天城吧？
或许是因为这一击超越了下仙界预设的极限，挑战空间一直震荡了足足许久，才缓缓的平息下来。成哥可没那么多感想，他飞快的收完了散落一地的战利品。这一次由于攻击力太强，许多物品当场毁了。不过好在呢，剩下的也足够多了，比之前单挑几十场还要划算的多。哎，看到没？这才是正确的战斗姿势，哪来那么些废话的？后面三眼虎都吓懵了呀，那可是29999名高手，不是29999头猪啊！金仙7名，玄仙数百，剩下清一色的天仙，一击就秒了，这太夸张了吧！哎呦啊，哥，你到底多强啊？你不会真是曾经就是仙人吧？作为曾经见证过成哥分魂境时期的他，现在开始动摇了。不然呢？说了那么多次，你还是不信是吧？成哥随口应付了一句，然后对着对面最后那名圣阶修士挥了挥手，这是对面唯一一名幸存者了。小老弟儿，真遗憾呢啊，没法和你们赤月城多玩几次了。那名圣阶修士一脸茫然，这一切变化太快，他消化不过来，还处在痴呆状态中。前2局获胜，第3局不用打了，直接判定了定天城获胜。此时呢，下仙界无数仙城正在翘首等待着挑战的结果呢。虽然明知道结果是注定的，但大家还是想见证一下那一刻。这次让赤月城捡了个大便宜，不知道他们献祭城主没有？肯定不会，我们能想到找人顶替，他们也能想到。哎，又要等1年了。银中城和双登城的高层现在遗憾，出来了，这么快打完了？无数盯着飞升榜的修士终于看到了榜单变化。定天城112胜，赤月城116胜。众人先是一愣，随后全体哗然。这个结果和他们一开始所预料的恰恰相反呢。怎么定天城又赢了呢？怎么会呢？他们不是被看破的虚实沦为肉鸡了吗？不可能吧？有什么不可能的呀？那如果定天城的精神恢复了呢？这么一看，赤月城反而是自寻死路了。哎，不对呀，你们看榜单上的赤月城并没有掉落到底，也就是说他们的飞升台还在呀。如果金河被吞噬，飞升台崩毁，那所有胜场都会清零的。如今赤月城只是从117胜掉到了116，这说明他们的金河并没有被吞噬。究竟发生什么了呀？无数人好奇呀。这么多人打他，很快内战的结果传出了，毕竟最后还是有一名幸存者的。赤月城自城主以下全军覆没，而对面的江城只出了一招。飞升战打了这么多届，场次都数之不清了，死伤惨重这种事并不罕见，但全军覆没好像还是第一次，这实在太骇人听闻了。消息传出来，整个下仙界无数修士为之狂震，尤其是双登城和银中城这2个差点中奖的仙城，更是一身瀑布汗呢，就差那么一内呀，全军覆没就轮到他们了。只要想到这一点，他们都不自觉的打寒颤。经此一战，定天城再也没有人敢挑战了，那么大的损失谁受得了啊？而定天城这边则是一片的欢庆气氛，大家原本还以为城主不行了呢，毕竟1年前还掉过一次，这1年来许多仙城居民还担心迟早掉出前10，现在把第7都干掰了，所有人如同吃了个定心丸。江城主太稳了，那必须的嘛，独自带飞把堂堂飞升战打成了个人表演，就问还有谁？看到这样一位强势城主，真是太幸运了。可不咋的呀，再有9年就能沾光飞升中仙祭了，回不回升无所谓啊。如今咱们的仙层无与伦比，碾压中仙界所有仙层啊。那倒是啊，江长们也很喜悦，因为这次收获非常大。仔细清点了一下，兑换了一下积分，足足8000多个亿。抽了80次的8级抽奖之后，他的主规则也就220条达到了精通级。如今他的道心，即便不开10倍暴击，也能够碾压任何的金仙，甚至仙尊都能碰上一碰。又一条太叔仙运，将他的4绝5道也提升到了仙王级。只可惜呢，他现在境界提升需要的仙元之力实在太多了呀，如此多的抽奖和丹药，最终呢也只是从1品玄仙提升到了3品。战斗力一次次的提升，让陈哥有些迷茫。他发现自己已经很久没死过了，有些不习惯了。而以他现在的实力，下仙界能杀死他的存在好像没有了。与赤月城这一战，震慑了整个下仙界，再也无人敢挑战定天城了。江城也没有去挑战别人，不是不想，而是不愿掉排名。赢下赤月城，纯属一个意外收获呀。本期第226集，你出关太晚了。江城自己当时都抱着输的打算了，只是没想到对面只派了一个圣阶修士。如果对方第1轮派的是个金仙，那结果不一样了。那时候呢，他不出战，麾下没有一个人能赢的；他出战了，第2轮咋整啊？俩孩子都在沉睡，第3轮也没法赢啊，只能庆幸好在打到了第8名。如果打到11名被迫停下，那才是真的让人吐血。之后几年，全军覆没的赤月城被前排几个大城接连挑战了几次，胜场继续下掉，最后竟然意外的成全了定天城，自动升到第7名。一直到江城等人飞升仙界的第10个年头，各大仙城之间的战火也达到了巅峰。
许多先城休整了数年，一直韬光养晦保存实力，故意蛰伏着。现在最后一年，也是许多先城最后一搏的机会了。尤其是第10名附近，更是堪称竞争激烈，几乎每隔几天就会产生一次变动。对这些先城而言，飞升战是非常复杂的事情。战前需要的情报，需要种种谋划、安排、运筹，并不只是打一场那么简单。不过这一切和江掌门无关。这几年呢，所有4代弟子被他提升到了3等资质，而那4个拿了主角剧本的更是被提升到2等资质。2、3代弟子也同样全都被他提升到了2等。毕竟从前提升一次2亿分的天下积分，现在对他来说也不算什么。10连抽一次就要上百亿，完全搞得起。弟子们呢也很争气，所有人在这10年间都升到了天仙。2、3代弟子甚至都有不少人达到了玄仙境界，纪凌寒、林宁、蓝怡更是分别达到了7品玄仙和8品玄仙。弟子们的升级这些年陆陆续续给成哥带来了5、6万亿的积分，如此多的积分也让他将主规则全都堆到了精通级，甚至有10条主规则达到大成级，而9条5道境界也全部因为太叔仙乐而达到仙王级。他的修为也最终跨入了1品金仙。对他的栽培，每个弟子都感激涕零，觉得完全是掌门一手把他们带大了，不是带上来的，这让陈哥都有些不好意思。其实呢，他之所以能升级这么快，等于是上千名弟子合力完成的，没有他们，他哪来那么多积分去抽奖呢？数万亿的积分，那想想都令人头大。为了弥补一下他们，他最终咬咬牙大出血了一次，花了1000多亿积分，把纪凌寒、蓝怡、林宁以及那4大主角全都提升到了1等资质。那几天呢，就连天地都再次降下了一箱，这让三眼虎眼红无比。哥呀，哥，我你是不是忘了还有最重要的一个是吧？你看咱都跟着你这么些年了，这劳苦功高啥的，这功劳苦劳啥的，都是多少都有点是吧？被他缠得没办法了，江掌门只能给他加了一个 buff， 把他提升到了1等资质。三年虎这个口子一开，罗远、印小雪、单太等人有样学样，全都眼巴巴的看了过来。2代弟子跟自己醉酒，何况提升他们对自己有好处呀？成哥最终用光剩余的积分，把2代剩下的21名弟子全都提升到1等资质，所有人全都达到了清一色的顶尖紫金魔体。他并不知道，今天自己的举动会对未来的仙界格局产生多么剧烈的深远影响。距离飞升之日越来越近了，加上到了玄仙之后呢，提升速度没那么快了，所以其余人也都纷纷出关了。江掌门，这些年多亏了你的庇护呀！归藏老剑仙已经是8品玄仙了，事前如果有人告诉他飞升之后能在10年内达到这个境界，他一定会给对方眼光，甚至呢出溜他一剑。你说什么梦话呢你啊？而现在呢，这一切在飞升坛的55倍的规则之力和海量仙元之气的帮助下，变得理所当然了。是啊，虚渊感慨，若无恩人营造的条件，我们现在还在仙界底层苦苦挣扎，甚至可能已经提前陨落了。不错，我们欠了江掌门不知多少人情啊，此恩此情，怕是要用1辈子来偿还了呀。成哥心道免了吧，哥们儿还不需要你们还，装叉的机会还是我自己一个人来享受比较好。众人说话时呢，后殿忽然传来一声长啸。哎呀，老朽终于出关了。随后就见久违的墨尘飞了出来，他的身体还是当初的彩鹿妖王层次，但那仙魂气息却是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江城稍微一感知，就发现他的仙魂已经恢复到金仙巅峰了，比自己斩杀过的那些金仙都要强大。看来呀，这老头以前没说谎，他从前是魔尊，比金仙还要高那么一层。归藏、虚渊、金龙王等人大为惊讶。对于墨尘呢，他们在假仙界时就已经注意到了，毕竟这是江掌门身边的第一红人，重要心腹。但在此之前，并没有见他出过手。这境界和他们一样，都是圣阶。尤其飞升仙界之后，其他人都突破到了真仙，此人还是圣阶，毫无长进的样子。哪知道呢？现在他竟然凌驾于其余众人之上。虽然身体还是圣阶，但就凭了仙魂，战斗力也足以碾压大部分的金仙了。多谢掌门，老朽如今已能纵横下仙界了。掌门是否要挑战其他仙城？老朽愿为先锋。这老头恢复了10年，实力大进，如今信心百倍，当着众人的面拍着胸夸下海口：只要对面不到金仙，即便来3万也可灭之。有老朽为辅助，定天城完全可以杀入前1000名。此言一出，众人面面相觑。不是老兄啊，老兄，你这消息挺迟滞啊！江掌门灭掉的金仙都可以组成一个百人队了，排名进前10了，杀入前1000名的豪言壮语，有震撼吗？有威慑吗？短暂的愣神之后，三年虎捧腹大笑。
哎，你这老货是不是还想着神通大成出关震惊一下大家呀？啊，哎，你看看大家现在都什么实力？哎妈，都笑掉眼泪了呀！哎，你再看看现在定天成啥情况？哎，就你是扛起那个装叉大旗吗？你说？一席话说的莫尘一脸懵逼，仔细一感知众人的境界和这里的规则气息，更是怀疑人生了。得知这10年发生了什么之后，莫尘大为震惊。这掌门居然如此神勇，连胜110场，这规则之力比从前仙界任何一个地方都浓郁啊！他内心还有一句话没说呢，真不愧为位面之子呀！啊不，即便以前那些位面之子也没有这种气运。看到他那难以置信的表情，三眼虎眉飞色舞，他跳到莫尘面前，得意的尾巴直摇。实话告诉你哦，上回挑战第7名那前儿，就是本大爷打的头阵。那一战，那杀的那是天昏地暗，日月无光。在本虎爷面前，那对方主将丢盔弃甲，屁滚尿流。本期第227集，鸟枪换炮。莫尘扫了一眼三眼虎的境界，确实有些意外，居然都5品玄仙了。不过呢，也就那样，就凭他能干得过金仙级的城主吗？这里面一定有内情啊！莫仙人对江城100个服气，对三眼虎就不同了，暗暗撇撇嘴，都懒得附和。那咱们接下来有何打算呢？现在是最后1年了，排名第7已经是稳稳的可以上去了。就算其他仙城再怎么折腾，也不至于把定天城挤出前10。在其他人看来，现在什么也不用做，等着过1个月结算之日就可以飞升中仙界了。但莫仙人熟识江掌门的逼王风格，第7哪能满足吗？作为位面之子不拿第1，那对他恐怕就是耻辱了。他一点没猜错呀，就算成哥愿意拿第1之外的名次，他的逼格也完全不允许他这么做。这9年以来呀，虽然他一直没有挑战，但那颗躁动的心一直没有安分下来。之所以等9年，只是为了等大家实力踏进，帮他搞定第2轮。你能干掉几个9品金仙啊？莫尘尴尬了。全力以赴的话，6品金仙可以一战。他也无奈呀，虽然曾经很强，但现在连仙体都没有，这种情况下还能和6品金仙打一打，那已经非常难得了，还干掉几个？掌门交给自己的任务超纲了呀！果然，成哥有些失望，他又问归藏剑圣和比长、虚渊、金龙王等人。比长立即傲然拍着胸脯保证：“没问题，我们荒域的6大玄仙都能和金仙一战。”金龙王也表态：“我们天妖与目前3大玄仙也能和金仙一战，但仅限于4、5品之下的金仙。”果然都是天才啊！到了仙界还这么风骚哈！江掌门大喜，比长等荒人咧嘴乐得不行啊！必须的吧，兄弟需要我们的时候尽快开口啊！天妖域那边，另一个达到了玄仙层次的战猴王也是嗷嗷直叫：“嘿，要不是金龙大哥一直压着俺早就想会会那帮仙人，把他们打落下来了。”但其他人就没什么自信了。归藏剑仙老老实实的说：“我们剑域可能无法与金仙抗衡啊。”魔域的虚渊有些惭愧。全力以赴，生死相搏，恐怕最多也就只能击败9品玄仙啊！这帮家伙不都是下界最精英的人杰吗？归藏和虚渊都是7品玄仙了，越级挑战一个金仙办不到吗？击败一个9品玄仙都要全力以赴，生死相搏，还只是恐怕？意思是这都没有绝对的把握吗？你们不是能越级挑战吗？为啥荒域和天妖域可以，你们不行啊？听到江掌门这理所当然的疑问，荒域和天妖域倒是得意洋洋，其他人一阵无奈。老大呀，各域情况不一样，而且越级挑战有极限呢。太上玄仙叹了口气：“江掌门有所不知啊，我们和天妖域、荒域不太一样，他们不太依赖兵器法宝，而我们这些人族修士想发挥出全部实力，兵器占了极大一部分。仙界的金仙必定会有3品之上的仙器，法宝更是优于我们极多，更别说还有仙符、仙阵异宝。这些年我们一直在主攻道心修炼，仙阶的武技只修炼了上次缴获的那部分，而且没有精研呢。想越一个大境界获胜，几乎不可能。”听了这么一说，江城才明白了，他自己开了一堆 buff， 仙器直接能够从系统抽奖得到，武技提取了就直接满级了，所以呢没有这些困扰。但面前这群人不同，这群人虽然升到了玄仙，但还没有在仙界打拼过，时间太短，没有来得及鸟枪换炮呢。这种情况，他们还能有把握击败其他同阶玄仙，那已经极其逆天了。这里能越一个大境界的，只有荒域、天妖、万古域、百炼域等非人类的高手。他们要么天生肉身强大，要么干脆自己就是一件兵器法宝形体。这批非人类占了全场1/3数量，但大部分还是天仙和真仙，达到玄仙的也就只有荒域和天妖域的9位。想挑战前10仙城，显然不太够。他想了想呢，最终决定还是先把自己抽奖得来的仙器拿出来给他们用用。没办法，夺得第1名，提升逼格比什么都重要。
何况系统抽来的兵器无法兑换积分，留在手里没用。想到这儿呢，他点了提取。下一刻，归藏剑仙等人面前就飘着上百件的仙器，有刀有剑有枪有仙甲，从1品到3品都有。为了规则碎片，成哥在6、7、8级抽奖界面都分别抽了不下上千次，所以呢，这里的仙器还平均的很，每个品阶都是30多件。其实这些仙器还不是他全部的收藏，那么多次挑战，他缴来的宝贝也不少，还有几十件4阶仙器和上品法宝，他还打算留给本门弟子呢。你们这些达到玄仙呢，自己看着分啊，适合什么挑什么。听到这句话，归藏、虚渊等人眼珠子都直了。这些是给我们的。他们有些不敢相信自己听到了。成哥一脸不在意的挥了挥衣袖，没错，随便拿啊，反正也是增加我们大家的实力嘛。有了他这话，全场一片沸腾啊！我的天哪，江掌门太慷慨了吧！这可是仙器呀，而且还是1级仙器。江掌门帮我们已经太多了，现在又送了仙器，这让我们怎么好意思啊？嘴里那么说呢，手还是很实诚的。仅仅几秒钟，100余件仙器被瓜分一空。毕竟在下界时，他们用的最多的也就是圣器，从没接触过仙器，过惯了苦日子呀。那些真仙天仙羡慕的口水都快流出来了。如果江城是要收买人心，那现在可以说是做了一笔非常划算的买卖，用一批在他眼中不怎么值钱的仙器，买到了一批未来大佬的心。这生意，上仙界那些仙帝魔帝想做都没法做呀。毕竟没有人能同时碰到下界万域所有的顶尖精英，尤其还是在他们最困难的时候，最需要帮助的时候。这个时期呢，一点小恩小惠都能让他们感激涕零。而等到他们将来成为了一方巨头，再想打动他们，得到他们的心，那就千难万难了。只可惜江掌门不介意这个，甚至偶尔还提防着这帮人，怕抢了自己的风头。望着喜气洋洋拿到仙器后一脸笑容收不住的归藏、凌星、虚渊、太成等人，他暗暗的撇了撇嘴，瞧你们这点出息啊，说好的高人形象呢？那个，我有一个唯一的要求啊，什么要求？江掌门但说无妨。那个下次战斗获胜，这个战利品，他搓了搓手指，送出去的仙器还要想着赚回来呢。本集第228集重塑仙体。送出去的都是系统抽的，不值钱，战利品是抢回来的，能换积分，算算呢，挺划算的。但话没说完呢，虚渊就非常上道的高声表态：那必须是江掌门的呀！归藏和太长等首脑也立即表示：不错，若无江掌门，我们哪会有今日啊？江掌门赠送我等仙器仙甲，等于是给了我们安身立命的本钱，本就需要偿还的。别说他们了，就连荒域、天妖域、万古域这些不需要装备的域界首领也纷纷表示，只要江掌门高兴，想要什么都行。这帮人原本当然不会这么高尚的，要知道杀人夺宝这种事情，他们中一些人以前是干老本行的，资源谁不想要啊？实在是欠成哥的人情太多了呀。何况归藏剑仙也没说错，没有江城给的这些本钱，他们拿什么击败敌人呢？行了，你们都先拿去炼化吧啊！距离结算日还有1个月，半个月后大家再一同出征。半个月的时间是没法把仙器完全炼化的，不过至少能发挥出很大一部分威能。有了2阶、3阶仙器，这群玄仙信心百倍。他们的道心虽然没有成哥992条主规则那么逆天，但也不是寻常资质金仙能比的。江掌门放心，半个月后我等必有对战金仙的把握。无论兄弟要挑战哪个域界，咱都没有二话，紧跟恩人的脚步，要打哪里就打哪里。众人散去之后，成哥又给飞仙门众人发了一批仙器。蓝怡、纪凌寒、林宁这几名最亲的分别都得到了4阶仙器和法宝。成哥还不放心，又把炼骨幡交给了蓝怡。至于剩下的4代弟子们，由于仙器不够，只能发点圣器和仙符了。拿到了战备物资的弟子们顿时是战意盎然呢。作为2代长老，罗远现在颇有威严了。这可是我们飞仙门难得的一次集体亮相啊！我们可不要在其他的域界面前丢脸啊！得给我好好表现，让掌门面上有光啊！成哥听的是相当无语啊！我给你们这么多东西，是希望你们尽量别死，别浪费我的复活技能。现在都是仙人了，那复活起来可不是几百分能搞定的。众弟子炼化仙器圣器之后，他又单独召见了莫仙人。老莫，我想吃鱼了。开玩笑呢，我就想问问你这个身体验定型了没有？他一直没给莫尘提升过资质，当然不是对他有意见。这老仙人可是他装叉的最强辅助呀，只是因为这圣体是夺来的，不属于他自己，无法提升境界，升了资质也是白搭。听到这茬呢，莫尘苦笑，多谢掌门关心，老朽将来会想办法重塑仙体，到时候就可以继续提升了。如今他的仙魂已经恢复过来，重塑仙体倒也不是没有希望，只是需要漫长的岁月。江掌门对此不太了解，好奇的问：需要怎么重塑啊？重塑仙体需要许多奇珍异宝，倒也不用操之过急。什么宝物？我看我这没有。
抽了那么多次奖，又干掉那么多敌人，江掌门手里确实有一堆奇珍异宝，大部分现在没用过的。听他这么一说呢，墨尘顿时暗骂自己蠢呢。是啊，位面之子的机缘何等逆天，没准他就能帮到自己弄一小部分材料呢。连忙一脸希冀啊，其中需要量最大的就是这个紫玉犀断砂。此宝与仙魂契合度奇高，神奇无比。作为仙体的根本，他话没说完呢，被陈哥打断了。哎，要多少？墨尘难以启齿了。你这紫玉犀断砂在仙界都是很珍贵的宝物，就算只有1两，都能引起许多仙人的抢夺了。而重塑仙体要的量还真的不少。如果能有个3-5斤，差不多就能够给仙体构建出一个大致的形态。之后经过漫长修炼补充，3-5斤这个数量，他真的不敢抱希望。不过就算只有几两也好啊，有了这个引子，将来靠时光慢慢打磨，花个数亿年也能慢慢的塑造成功的。也就是说，越多越好了啊！确实，100斤够吗？100斤！墨尘怀疑自己听错了，老兄啊，那是紫玉犀断砂呀，不是地上随处可见的普通泥土呀。江掌门也没墨迹，挥挥手从系统仓库里面提取了100斤紫玉犀断砂。这玩意儿呢，6级抽奖就出了，当时一次给10斤，他也不知道能用来干嘛，手里好几百斤呢。不够你就尽管开口，还有呢。望着飘在面前的一堆宝砂，墨尘呆了，这是在做梦吗？啊，100斤呐，这手笔就算仙王都办不到吧？能收集这么多，估计也就只有仙帝了。可问题，掌门才刚上仙界不久，又没有出去四处的探索，哪儿弄来的这些宝物呢？够了，太够了，多谢掌门呐！他激动的都哭了呀！100斤可以省掉他数亿年之功，还需要什么其他材料？说。对自己人，陈哥大方的很，何况呢，这也算是战前的准备。感激涕零的墨尘努力恢复了一下心情，也不再客气了。接下来又说了数十种材料，每种江城都有，不是抽奖正好得到的，就是战利品中恰好有的，而且呢，每一种都管够。短短片刻，墨尘愕然发现自己已经能够立即重塑仙体了，这让他是又惊又喜，其中震惊远大于喜悦。这么多的珍贵材料是怎么凑齐的？他是死活想不明白。就算位面之子气运极强，出门就能碰到宝物，那也得出去历练一下才能得到呀。齐了吗？齐了，真齐了，真齐了！墨尘都快哭了呀！重塑仙体这种事，他原本是打算花个上亿年时光慢慢熬。虽然想过江城的帮助，但最多也就指望他能送几样材料。做梦也没想到他弄全了，而且因为材料数量极其充足，他这次重塑的仙体起点也不会低嘞。这个位面之子跟的真是太值了。短短3天之后，墨尘就重新出现在陈哥面前，而他的表面修为已经焕然一新，成了9品真仙。系统不出意外的又叮的一声提示陈哥收到800亿积分，因为他在系统眼中的价值又提升了。多谢掌门再造之恩，老朽结草衔环，也无以为报。哎，行，都自己人，何必这么见外呢？那你现在资质能提升了？饶是墨尘不想再麻烦陈哥了，也没法说出一句客套推死的话了。作为修士，谁不想资质更好啊？之前看着飞仙门那些弟子一个个脱胎换骨，他是羡慕的不行。只是那时候呢，他没办法提升，现在终于轮到他了呀！有劳掌门了。第229集，争先恐后的出战。3天后，原本4等资质的墨尘被直接提升到了1等，魔体也达到了紫金层次。作为曾经混迹仙界多年的老马，他比任何人都清楚这资质意味什么。只要他能一直活下去，将来有极大可能成就仙帝。这资质就是这么恐怖呀！半月之期很快到来，各大御界的高手再次齐聚一堂。江城挥了挥手，将飞仙门所有弟子都派了出来。我是一弟子，这次呢就交给你们指挥了。他是希望自己的弟子们能趁着最后几次飞升战，好好的汲取一下仙界的战斗经验。第2轮一共只能出战29999人，剩下的你们自己安排。各大御界其实早就有了大致的人选了，50多位玄仙层次的高手，肯定作为主力全上，由墨尘领衔。墨仙人资质被提升到1等后，这几天又突破到天仙。别看他境界比不上玄仙，曾经魔尊的底蕴摆在那儿。这50多人中啊，目前唯有他能和9品金仙单独抗衡，剩下还有12000名天仙也尽数出战。反正呢，这种飞升战就是挑实力强的上，也不是常规的战争，不存在什么偷袭守家。而余下的人选则全都是清一色的真仙。如今定天城表面境界不高，但整体实力雄厚的很，即便成哥不在，只怕还是能够排进前10的。玄仙、天仙的人选很容易确定，真仙就不同了。如今这12万高手，仅有最后的1000多人还没有成仙，名额有限。为了争取上场的机会，各大御界居然还吵了起来。除了想表现一下之外，也是因为江城的一个承诺，这次出战获得的战利品，储物界归投资人江掌门，但仙气归他们自己。这让众人怎么能不争先恐后呢？这里99%的人都还没有仙气。挑选真仙名额的重担落在了百战域的几位兵圣头上，这可让他们犯了难呢。我黄玉肯定要全部出战，谁也别抢我们的名额。
我们魔域的战斗力，你们要是不信，可以打一场试试。第一战取得首胜很重要，吾等剑修最喜欢挑战。我们万古域这几个真仙，论骨骼强度已经能媲美玄仙，要是不选我们，就是你们有眼无珠。干脆干上得了，老夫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最强真仙。就你还最强真仙了，来来来，让我们空灵一比比。一时间呢，场内吵得不可开交啊，大有搞场内部选拔赛的架势。江城无奈，他娘的，你们这群人要不要这么积极啊？非要显摆自己很牛是吧？最终呢，还是归藏剑仙、太常玄仙等几个德高望重的老前辈出面，外加墨尘作为资深评委，结合配合、协同等各方考虑，才终于把真仙的人选全部定了下来。被选上的一个个兴高采烈，他们其实还不知道江掌门能复活是冒着战死风险的。只是呢，这次大家不是没有一战之力。在这个前提下，如果还怕死避战，那他们以前也不可能混到一个御界的顶尖地位。剩下落选那批人，一个个捶胸顿足，强烈要求下一战轮换着上。所有人来到飞升台，江城明明挑战了那么多次，早就习以为常了，却还是骚包的搞了一场誓师大会，上台讲了几句废话。没办法，万众瞩目的场合，他装波一那个瘾又上来了。随后呢，在举城百姓的注视下，他又操纵一尺跳出了飞升台。到现在，众人其实还不知道他究竟想打哪一个呢。成哥毫不犹豫地点了双登城这个老冤家。上次虽然斩杀了他们的城主，但却被他们破了连胜的金身，他一直耿耿于怀呢。伴随着一道刺目的光芒，飞升台消失在众人视线，再次出现已经在挑战空间了。双方相见，双登城那边是意外无比啊！当年那次城主被杀之后，他们很快救了新城主了。之后1年还曾想再次挑战定天城，只是没想到这些年呢，他们一步步发展，尤其是携着唯一击败过定天城的名头，又招揽了一些高手，如今已经再次杀到第10名。江城，你还敢挑战我们？别忘了，上次你输了。定天城就江城一个人能打，这是公认的。之所以没人敢惹，只是不想在任何一轮碰上他。毕竟啊，碰到连逃走的机会都没有，那样损失就大了。真要打起来，他们还是有把握得的这一胜的。不过呢，这次情况显然不同了，向来都只是一个人出战的定天城，居然也站满了3万人。你怎么突然有这么多人？你这人哪来的？这个问题让陈哥莫名其妙啊，自己又不是光杆司令，还有几万人等着出场呢呀。管着吗你啊？他懒得打嘴炮，直接飞进场中，开启了第一轮单挑。不过呢，双登城的新城主倒是很快镇定。江城，不管你这些人是从哪儿找来的，我只能说你打错了算盘，妄图用这些人赢我们，哼，痴心妄想。定天城除了江城之外，就一头3年虎曾经出过场，至于其他人，外界是毫无了解的。而现在双方见面，这边的境界他们一目了然。虽然全是仙人，但没有金仙、玄仙的数量也不多，天仙倒是不少，不过呢，决定不了什么。面对江城，他们不管上谁都是输，还不如放弃第一轮，争取第2轮获胜。双登城城主觉得也没有必要上去送死，毫无意义，于是呢，他选择了弃权，气得陈哥肝疼，他娘的，还指望在大家面前好好显摆一下自己如今的战斗力呢，结果对面这么怂，直接放过第一轮了。江城，我倒要看看第2轮你们怎么办。我们这边6大金仙足以灭杀你们全部了。也有你们定天城全军覆没的一天，没想到吧？再次你们定天城一败，我们双登城就是你们的克星。倒计时就在对面的不断的嘴炮声中渐渐耗到结束。定天城这边29999人一言不发。他们虽然境界没有对面高，但都是当过一域首领的，论起城府心态，反而要比那些土生土长的仙人强太多。此时呢，冷眼看到对面，就像看着一群蠢货。第一轮没拿到表现机会的陈哥悻悻地飞了回来，虽然取得了1胜，但心情不美丽，主要是对面那嘴脸让人不爽啊！明明弃权必战，还不停嘲讽，搞得好像他们才是胜利者一样。第2轮，把他们的屎都给我打出来！江掌门发话，大家立刻卸下高冷肃杀的状态，大声响应。没问题，江掌门，想好吧，老夫一定全力以赴弄死他们，让江掌门满意。本期第230集，一定让江掌门满意。听到这些话，对面一阵哄笑。真是大言不惭呐！就凭你们，看看你们吧，有的人居然还有着盛气呢！嘿呦，哪来的叫花子队伍呀？也不知道哪冒出的这批人，以前听都没听过。也不用听过了，过了今天他们就不存在了。双登城这边确实不担心的，毕竟境界差距摆在那儿，他们觉得轻松又愉快。这种心情一直保持到第2轮正式开战。第2轮交战的场景很复杂，双方进入之后并没有立即交手，而当双方终于遭遇到那一刻，双登城用过数百次的完整阵型瞬间被切割的七零八落，人数达到一定规模，战术战略配合就很重要。定天城这边在几名兵圣和奇圣的指挥下，从一开始就分散了开来。
随后一部分作为主力正面佯攻，两侧迂回包抄。最致命的是，他们还安排了3支特战小队和5支骚扰小队，人数不多，专门用来攻坚、切割和打乱敌人。定天成除了没什么历练经验的飞仙门弟子，其他大部分都曾经是枭雄级的大人物，玩花活脏活那本身就是他们的老本行啊。于是呢，开战不到10秒钟，双登城各营之间失去了配合，完全协作不起来，变得各自为战，混乱不堪。眼见己方阵型被冲得崩溃散乱，双登城城主将军和统领们大叫不妙。不过呢，还不至于绝望，他们还有修为境界优势，凭借强大的个人实力去强行碾压也可以的。毕竟实力差距大到一定程度，什么战术都是浮云。但紧接着他们就撞上铁板了。墨尘、比长、金龙王、虚渊、归藏、凌星等顶尖高手早就盯上对面的几名金仙了，而在他们的身后还有成哥的一众顶尖弟子，纪凌寒、林宁、罗元、段和等作为辅助，等于是3、2个打1个金仙。这有了仙气，这帮资质妖孽的下界天才本就能够越大境界挑战，何况是围攻啊！双登城主很快发现自己别说大杀4方扭转局面了，就连面前的墨尘都干不掉。他对面的墨尘虽然修为不高，但仙魂却凌驾于他之上，而且战斗方式是相当的老辣。明明只是个天仙，吃过的盐却好像比他这个金仙吃过的米还多，见了鬼了呀！尤其是在林宁和蓝姨二女的辅助之下，墨尘居然压着他打，还打得他毫无还手之力。这不可能！双登城主瞬间怀疑人生，难道自己面前的一男二女是对面的最强主力吗？一定是的。激战中，他艰难地看了眼其他战区的情况，结果恰好就看到本方一名6品金仙统领被比长一棒子砸碎脑袋的场面。金仙因为被以多打少，情况是最糟糕的。玄仙呢也没好到哪儿去。定天城的1万多名天仙，几乎每个都有和玄仙过2招的能力。虽然不能力敌，但只要2、3个打1个，立刻就能逆转局面。双登城的玄仙也就500多个，根本就不够他们打的。剩下的数千名天仙打起双登城这边天仙简直轻而易举。开战2分钟，双登城这边高层就仅剩下1个城主还活着了，玄仙死伤大半，指挥系统彻底瘫痪，全场一片散沙，只能被飞快的残石绞杀。随着战死的人越来越多，局面也越来越一边倒。双登城剩下的上万人再无斗志，开战前的轻蔑和信心仿佛一场笑话。只可惜他们也逃不掉。在兵圣们的指挥下，定天城大军从一开始就形成了包围态势，完全没给双登城留下逃走的机会。时间一天天流逝，当双登城城主最终倒在墨尘的刀下时，大战到了尾声。定天城这边下界高手早就杀起了星，就像一群战术素养极高的狼群。最后许多人甚至嫌找不到敌人，弄不到趁手的仙器。这场大战结束时，许多人还意犹未尽，在对面的一些死人身上翻翻找找，希望能找到残破的仙甲什么的。看得陈哥直撇嘴呀，你们能不能别学我呀？啊！定天城增加了1胜，双登城减少了1胜。显然呢，这两者又战了一场，而这次双登城败了。而当战斗的结果出来后，更是引起了轩然大波。双登城自城主以下全部战死，而这座仙城呢，已经被打飞了，全军覆没，又一次全军覆没。怎么做到的呢？不就是一个江城吗？他就算出战也只有1轮呢，难道双登城不知道放过他那轮吗？对呀，看到江城出战的那轮就直接弃权呗，多简单的事！双登城的人太蠢了吧！外界并没有看到这战的过程，还觉得换成自己一定不会那么惨。而就在他们议论纷纷时，定天城又一次挑战了。战斗结束回城后，全城欢呼着胜利。这次参战的真仙，人人都弄到了仙甲和仙器，个个喜笑颜开。那些没有捞到出场机会的，怎么能不眼红呢？纷纷强烈要求马上开启下战，而且要换人。将士们，再来一场吧！是啊，你看兄弟们都还没有仙气呢，让我们也出一次场吧，再战一回。也不知道是哪个御界的真仙突然振臂高呼，然后剩下的真仙们集体响应。群众的呼声响彻云霄，震得外面那些仙城的居民一脸震惊啊！这才刚打完，都不歇口气吗？战争狂人呢？其实到现在，仙城居民都还不知道这群过江猛龙的来历。毕竟这帮人10年来一直在苦修，压根儿没怎么和外界接触。即便接触了，谁能从他们这些老狐狸嘴里掏出话来？不被骗得团团转就不错了。全场群情激涌，那些刚刚大杀4方的玄仙天仙也是一点疲惫厌战的样子都看不到，全都战意昭昭。他们本来就不是和平爱好者，只是之前刚到仙界，不得不先低调一阵子。如今已经到了可以露出獠牙的时候了。况且呢，江城也不算很黑，答应他们接下来若是得到更好的仙器法宝，可以据为己用。不过呢，要把淘汰掉的仙器交给他就是了，毕竟还能换积分。你们都想继续开战呢？归藏剑仙挺含蓄的，含笑说了哈哈，老朽认为可以考虑。比长又很直接，兄弟，快点吧，刚刚打得不尽兴啊！想着自己今天的10倍暴击还没用，成哥也觉得意犹未尽。之前那么多次挑战都是一个人带俩孩子出战，难得现在有几万观众一起，今天这个叉必须要装掉。行吧，那就再来。这次呢，他挑上的是排名15的西乌城。
本期第231集，都排好队。最近这一年，前排各大城厚积薄发，憋着劲儿，最后输出，频繁挑战，胜场差距不多，竞争非常激烈。西屋城论实力并不比第10的双灯城差多少，前阵子才刚干掉了之前排名12的落寞城，风头正劲。不过很可惜呀，他们这次不幸被成哥翻盘了。看到定天城这边的阵容后，西屋城同样是惊讶无比。一是惊讶这边居然能凑齐3万名仙人，一直说不是只有江城一个人吗？二是惊讶之前的双灯城难道是败在这群人的手里吗？由于换了一批新的真仙，这一批又有一大批人用了圣器，在几万名、几十万名的飞升战中啊，确实不能保证人人都有仙器，但这可是前20之间的战斗嘞。到了这个层次还用圣器，太寒酸磕碜了吧？不要轻敌。西屋城城主很冷静，双灯城的前车之鉴摆在面前，密切注意江城，他很有可能使诈呀。成哥确实想使诈，第一轮他迟迟不上场，希望对面先派个高手出来，结果呢，他不出场，对面也没有动静，双方耗起来了。没办法，人的名树的影，你都有一人灭一城的战绩了，谁敢轻举妄动啊？那个江城们，你不打算出战吗？归藏虚渊和金龙王等人都眼巴巴地看了过来。面对9品金仙的城主，他们现在还只能靠围殴，不可能单独跨10个小境界去获胜。即便墨尘，也需要林宁、纪凌寒等小辈在旁辅助。第一轮是单挑战，只有成哥能挑起大梁，保证这轮必胜。哎呀，这个成哥心里在骂娘，他几乎可以预见，等到自己一出场，对面就会选择弃权，根本不会派人上来送。这样的话，他岂不是又装不了 C 和 A 之间那个数了吗？可是呢，不上不行，如果派了其他人，对面城主上来了，哎呀，真没办法，他只能出场了。而对面呢，也不出意外的选择了放弃了。定天城先下一城，随后第2轮开战。由于这次12000名天仙全都拿到了仙器，战斗力比上轮猛多了，完全就是摧枯拉朽。对面的乌溪城虽然整体境界更高，但战斗力根本没法和这边比，于是呢又赢了。1天之内连胜2场，彻底镇住了其他仙城。这定天城太猛了吧！1天打2场，他们没有损耗，不用恢复的吗？乌溪城也全军覆没，都没有人知道他们怎么赢的。定天城很有可能有了帮手啊！外界议论纷纷时，江城又回城了，剩下那些没出战的真仙又围了上来。乡长们，这回该轮到我们了吗？排队排队，都给我排好队！哎，你们这些拿到仙器和法宝的都滚一边去！没看到我们两手空空的吗？归藏虚渊等人刚刚都拿到了新的4阶仙器，还想再接再厉，弄到更好的呢，自然也是一个个不想罢手。成哥也懒得问，又自点开了飞升榜。当时间来到第2天时，整个下仙界已经被震懵了。1天之间，定天城连续挑战10场，场场获胜，只要开战都是短时间内解决战斗，没有例外。无论是15名还是第5名，都干不过这群下界上来的过江猛龙。事实上，打到第6个对手时，对面已经没有人敢出战了。这明摆着实力差距巨大，哪怕定天城大军看起来境界很低，但之前那几个全军覆没的惨案摆在那儿呢。之后的对手直接前2轮弃权认输，压根不派人出战。定天城的排名一路打到第5位。打到这个地步，定天城的整体实力也在蜕变，不断的得到战利品。下界这帮飞升者全都换了装了，玄仙清一色的4阶仙器，天仙宝体都是3阶仙器，而真仙呢也全都拿到了2阶仙器。现在在装备这方面，他们不但没有劣势，反而有了优势。只不过呢，这些新仙器没怎么炼化，发挥不出全部的威力罢了。而成哥虽然没有捞到装逼的机会，但作为首领也捡到了前所未有的便宜。大量淘汰下的仙器归了他，而后被他变成了积分，最后一清点又得了足足5万亿的积分，这才弥补了一下他受伤的空虚心灵啊。对于戒指里的其他物资，他暂时没兑换，而是留了下来。如今提升境界没那么迫切了，他终于有功夫来提升一下自己的系统了。他还记得下一阶技能是提升死物的品级，点开系统面板，按下了升级按钮，结果呢，系统毫无反应，按钮居然是灰的。哎，系统怎么回事？更换位面后，系统需要重启更新，以适应新的位面。在此之前，系统升级功能暂时关闭。靠，还有这限制呢？这10年间，系统其他技能全都很正常，他还觉得不重启更新无所谓呢，甚至都忘了这回事了。现在想想，等到了中仙界之后，是该找个空闲时间更新一下了。城主府内，众人探讨着下一步的计划。仙界这帮家伙胆子真小啊，都不敢交战了，明知必死，他们当然不敢。前4还要不要打呀？目前定天城122胜，而第4的泛黄城则是130胜。至于头名依旧是吴海城157胜。看起来定天城根本不可能攒到30多场胜利了，因为后面就那么几个能够挑战的对手了。但实际上呢，当初那些顶尖大能定下了飞升战规则时就考虑到这点了。进了前5之后，以下客上获胜会和对方交换胜场，战胜泛黄城能够直接得到对方的胜场，变成130胜，一路挑上去，距离头名其实也就差了4场战斗了。感觉打了也没什么价值，而且打到第1会不会让我们太过显眼了？确实，第5和第1升到中仙界后受到的关注都是天渊之别的，
考虑考虑吧，现在停下来是最佳选择。太过高调的话会引起注意呀。他们担心去了中仙界会被那帮心怀恶意的仙帝盯上。尽管每个人脸上都没写着我是下界飞升者，但他们毕竟来路不明，之前没有任何的仙界经历，这么一大群人要真的是顺着查下去，还真能查出问题来。在他们看来呀，第五不错了，仙气什么的也都到手了，该收手了。不过成哥就不这么讲了，他有复活卦呀，他谁也不怕呀，拿不到头名，逼格就得不到圆满，这是一辈子的遗憾呢。瞻前顾后，畏首畏尾，岂是我辈修士的作风？明明有头名的实力，却偏不敢去打，这算什么呀？啊！本集第232集，没必要低调。话音刚落，比长就跳了出来，大声说了：“兄弟说太对了，我们黄人从不敢屈于人下。”没错，嘿，就是干！战猴王等妖族也是嗷嗷直叫，战意冲天。第一必须是我们的！这归藏和虚渊、太长等前辈互望了一眼，彼此都看到了对方的无奈。他们比较稳重，行事会考虑的比较长远。如果只是比长、战猴王等人提议，他们只会当他们放了个屁，要他们自己去呗。但现在呢，成哥发话了：既然江掌门尚未尽兴，那吾等自当舍命陪君子。我们魔域愿与江掌门共进退，我们天书域听从江掌门调遣。眨眼间，所有人迅速统一了意见，继续干吧。站在成哥身边的墨尘心头感慨，悄然间呢，掌门已经成为这群人的真正首领了。他的一句话，甚至能让他们做出本不想做出的决定。现在这威望还看不出什么作用，如果过个上亿年，等这批人全都成为了仙界巨老，那就不一样了。他忽然摇头失笑，有必要等到那时候吗？以掌门这恐怖的气运，根本用不着别人辅佐呀。成哥这才心满意足地点开了飞升榜，毫不犹豫地选择了泛皇城。在他看来，前4大城肯定不服自己，一旦被挑战，一定会全力反击的。到时候呢，自己一品金仙层次的10倍暴击就有了装逼的舞台了。但让他失望了，面对他的挑战，泛皇城非常干脆地选择了放弃，2轮全都没有派人出战。应天城又一次不战而胜，胜场变成130，排名升到第4。本就万众瞩目的他们，如今几乎吸引了下仙界所有人的目光啊！每个人都在好奇，这座近10年突然崛起的仙城是不是真能拿到头名？1刻钟后，定天城升到第3，原本第3的烈皇城直接放弃，拱手让位。又半刻钟，定天城升到第2，之前第2的碧涛城同样干脆放弃2轮。其实啊，这是理所当然的选择。以这些仙城的胜场和排名，最后几天根本不会掉出前10了。既然前10都是一样的飞升中仙界，何必还冒着全军覆没的风险拼死一搏呢？掉就掉一名呗，他们掉得起。此时的定天城已经打到了146胜，前方就剩一个157胜的吴海城了。打到这个地步呢，由于前面只剩唯一一个对手，按照规则不需要限定10场以内可以直接挑战。成哥那个气呀，他只希望最后的吴海城能够雄起一次，别再弃权了。他珍藏已久的10倍暴击到现在没用上，头名之战与其他场次也没什么分别。吴海城的城主在对面冷笑了那么几声，你们跑得还真快呀，当心跑得越高，死得越快。有些位置没有那个气运，你是镇不住的。若不是为了避免身边兄弟的伤亡，定让你们血流成河。这阴阳怪气的嘴炮对定天城这边杀伤力为0。下界这帮豪雄什么场面没见过呀？在他们眼里这就是什么呀？跳梁小丑。那就快来大战一场呗，磨叽呢。成哥倒是对他寄予了厚望，结果呢，这家伙撂下几句话之后，也选择了龟缩放弃。就这样，定天城再次不战而胜，得到了飞升战头名。9天之后，飞升战截止日到。这天各大仙城之间的挑战次数达到了数百年来的巅峰，许多仙城都想趁着这最后的机会冲一把，排名几乎每秒都有变化。不过呢，这和定天城无关，他们的位置稳得一塌糊涂，压根儿没有人敢来挑战。下仙界的千万年来，飞升战都到第10次了，还没有哪个仙城有这么大的威慑力了。当时间截止那一刻，上方天幕之上射下了4幕的金光，仙城之内无数人走上街头，望着那金光，有的人跪地磕头，也有人纵情欢呼。接引金光啊，我们要飞升中仙界了！真是没想到定天城有今天，多亏了新城主啊，还有他的那帮帮手，简直太强了，杀了传说中的吴海城都不敢应战，我真怀疑这是一场梦啊！有江城主在，就算到了中仙界，我们依然能够站稳脚跟。听到他们又说到了接引金光，成哥和虚渊、比长等人的表情都不好看了。他娘的，有阴影啊！当初被坑进了宝瓶假仙界内，就是因为上了接引金光的当，这对他们来说算是一次集体的黑历史了。哎呀，看到这金光脑瓜疼，咋整啊？希望这次别出什么幺蛾子吧。应该不会吧？毕竟这飞升战打了这么多届，也该有点口碑嘛。不错，这次应该不是什么骗局了。伴随着金光一闪，整座定天城都消失在原地了。众人只觉得时空一阵错乱，紧接着就出现在一片陌生的地界。
这里仙元之气比之前浓郁了1倍，同时规则之力的气息也更加明显了。很显然，他们来到了中仙界。诸位，接下来什么打算？如今飞升战结束了，下次开启要等100万年。飞升战期间，各大仙城之间无法随意走动交流，而现在没有了限制了。接下来100万年，各大仙城被奖励的规则之力气息和仙元之气都会消失，一切恢复到往常的水准。许多仙城内的修士会退出去，宗门世家联盟会在各地重新出现，直到100万年后再受到各大仙城的征召，参与下一次的飞升战。归藏剑仙微微一笑，吾等剑修打算四处走走，毕竟修心对吾等也非常重要。虚渊笑了笑，我们这些魔修也打算到处历练一番，也许将来疆场们用不了多久就能再次听到我们的名字。金龙王也说了，我们打算去中仙界的妖族聚居地看看。其余众人也都纷纷告辞了。不是所有人都能像疆场们这样，武道和规则感悟全靠抽奖，只需要坐在家里吃药就行了。修炼本就不只是修，还有练。对他们这些天才飞升者来说，长久的困在一个地方并不利于继续成长。何况呢，他们每个人本就有着属于自己的机缘。听到他们要走，成哥大喜，靠，你们总算走了。这么能干的一群人，还是永远别见了好啊！就像最后17场飞升战，那风头都被他们抢了。临别之际呢，归藏感慨，这些年若无疆场们，吾等绝难在仙界立足，此恩此情永世难忘。疆场们当受剑狱上下一拜。言罢，剑狱200多剑修神情肃然，齐齐一躬到地。他们这一带头呢，剩下12万飞升者也齐齐行礼。对于成哥这一群人中，无论正直的还是邪恶之辈，全都是发自内心的服嘞，又是救命之恩，又是造就之情，何况还有远超他们的实力。本集第233集，不愧是疆场门呐！疆场们呐，今后只需你一声召唤，纵相隔1万里，吾等也必将星夜兼程，赶来效命。哎，好的好的，再见再见啊！成哥飞快地挥着手，心里想着还是免了吧，咱有系统挂，不需要帮手。他的话音才刚一落，整座定天城就像是突然陷入了与世隔绝的空间。天空明明还是亮的，但给人的感觉却像是来到了久违的黑夜。一股发自内心深处的战力敲打着每个人的意识防线，令人不自觉地想跪下去。城内那些原住民早就全都匍匐在地，完全抬不起头来。无论归藏、虚渊还是纪凌寒、林宁等人，都在苦苦的支撑，仿佛有一股无形的压力在压迫着他们的仙魂和道心，那是天然的阶位压制，令人根本无法反抗。你们哪都不用去了。那声音来自四面八方，紧接着虚空中出现了漫天的紫火，那火焰铺天盖地，最终形成了一道道规则的锁链。一名气度恢宏的黑须中年男子缓缓地踏空而来，他身着红色蟒袍，头戴紫色金冠，脚下是一头遮天蔽日的火凤。那火凤只是轻啼了一声，便让人神魂俱颤，仿佛差了无数个等级。而当众人真正看到上方的紫冠男子时，更是如遭雷击。在他的身后，火焰规则的长河竟然隐隐间透着时空的交错和万物的生灭。而在那长河深处，众人仿佛看到了一个全新的世界，一眼望去，险些迷失。这一刻，在场所有修士同时发觉自己的道心失去了控制，主规则再也无法调动，他们就像是蛛网上的飞虫，甚至就连意识都开始慢慢变得迟钝。一声尖叫从江城的身后响起，是先帝！墨尘一脸的惊恐，就像发了疯一般，彻底崩溃了。这是先帝的真身降临。相对于其他人，他是最识货的那个，毕竟是曾经的魔尊，他当年有幸见过真正的魔帝，知道这一切意味着什么，更知道这是来者不善。居然是魔尊级的神魂呢！上方那名先帝只是稍微意外了一下，便恢复了冷漠。本以为只有1名飞升者，想不到你们全都是啊！看来本帝这次来对了。墨尘的心彻底沉了下去。他很清楚，定天城的战气终归还是太异常了，而飞升中仙界这件事，对于上仙界的仙帝来说，不大也不小。这些仙城的金仙、玄仙，对仙帝来说只能算是蝼蚁。但下仙界飞升总归是100万年一次的盛事，一次就10个名额。江城拿了个第一，简直是要多显眼有多显眼。墨尘猜的没错，下仙界的飞升战只是金仙、玄仙的小打小闹而已，原本也不配引起仙帝层次的瞩目。但定天城的崛起实在太突然了，之前90年还在几百万名打滚，毫无存在感，突然就在极短的时间内冲进了前10，这也就罢了，还可以当成厚积薄发。但最后短短2天从第8杀到了第1，那就真的有些难以解释了。2天打了那么多场，没有减员吗？不需要修成补充吗？上仙界的九焰仙帝第一个注意到了飞升榜的异常，而后派人暗中调查。这一调查呀，立刻就发现了更多惊人的内情。这座城的城主居然能够一剑扫灭第2轮将近3万人，战斗力远远超出了下仙界的极限。拥有这种实力，飞升战之前就应该在下仙界家喻户晓了。但在此前呢，根本没有人听过江城的存在。下仙界那些金仙猜不出原因，只当这是某个隐世不出的老怪。九焰仙帝不同，
当年打落虚仙界，布置9宝绝仙阵，前段时间放下了宝瓶陷阱，他全程参与其中。他第一个联想到的就是下界万域的飞升者上来，也只有他们才能创造这种奇迹。尤其这次第一批上来，憋了上千万年，可想而知有多妖孽。这种人不尽快抹杀，仙界的格局就要发生改变。飞升战期间，上仙界任何人无法插手，所以他没有发动，但暗地里已经牢牢锁定了定天城了。现在定天城进入中仙界那一刻，他也终于出手了，根本没打算派手下的仙王仙尊或者仙宫大军，而是以先帝之尊亲自降临。堂堂先帝屈尊降贵，对付一群玄仙天仙，好像是用力过猛，太过头了。但能修到先帝，没有傻子呀。九焰先帝深刻地明白一件事：下界飞升的妖孽气运滔天，往往能以不可思议的方式度过危机。因为他自己在10多亿年前也曾是一位下界的飞升者。派仙王仙尊出马，看起来很稳，却有可能敌不过那缥缈虚无的气运之力，最后反而变成给对方送经验包了。想要盖过这神奇的气运庇护，唯有先帝亲自出手，以无上法力强行镇压。到了这里之后，他又很凑巧地听到了归藏、虚渊、金龙王等人的谈话。原本他还以为只有江城一个飞升者呢，现在才赫然发现，在场的12万人全都是。事实上呢，就算不听谈话，他也能猜到了。毕竟这12万人的种类太庞杂，各种稀奇古怪的种族都有，五花八门，包罗万象。除了刚上来的飞升者，其他仙城不可能同时聚集。此时呢，明明这群人境界低微，但九焰仙帝差点都想呼唤其他仙帝一起过来围杀了。飞升规则恢复也才不过10年，这一群人中居然出现了大批的玄仙天仙，简直是骇人听闻呢。如果不是自己这次发现了，后果不堪设想。再过个上亿年，这一批人中很可能就会出现10几个仙帝，而这一批新的仙帝被压了那么多年，将来肯定会视他们老牌仙帝为仇敌。你们是怎么做到的？一级飞升提升还如此之快呢？这绝对是莫大的机缘才有可能创造的奇迹。就连他这个先帝也罕见的动了贪念，他稍稍的放松了一丝限制，12万人身上的规则锁链略微松动了一些，勉强可以喘口气了。臣服于本先帝，在你们的仙魂上刻下奴役印记，从此效忠于本帝，可得饶恕。本帝将来还会栽培你们。如果这群人被刻下奴役印记，那就属于他的力量了，那比杀死还要划算呢。过个上亿年，他九焰仙帝反而能成为上仙界最强的一股势力。这是搜魂容易，杀死也简单。种下奴役印记却需要对方主动接受，纵然先帝也没法打破这个规则。归藏、虚渊、比长等人的心都沉到了谷底了，敌人严重超纲了呀。来点仙尊，他们还能提起奋力一战的斗志。结果呢，来了个先帝，他们根本没有任何还手之力。本集第234集，不斩无名之鬼。众人面对先帝的招揽，却全都选择了拒绝。归藏剑仙眼帘低垂，淡淡说：“吾辈剑修，宁为玉碎。”虚渊嘴角微微一翘，笑容显得有些讽刺：“我们这些魔修行士虽然无所顾忌，几乎毫无底线，却唯独不愿被人奴役。”金龙王努力昂起了龙首，喷吐出了一口微弱的龙息，虽然对那规则锁链产生不了任何的影响，却代表了他的态度。毕昌奋力挣扎嘶吼：“要杀就杀！想要我们蛮皇神服，你还不配！”此言一出呀，众人纷纷响应。不错，先帝又如何？几亿年前，不也是和我们一样的底层仙人吗？你算什么东西？滚吧！还跑我们面前显摆了？哼！我们死后，下界迟早还会有源源不断的飞升者上来。12万人居然没有一个臣服的。九焰先帝并未动怒，活到他这个年岁，已经很少会有情绪波动。这群人的选择更是坚定了他的杀心，因为他们和上界绝大部分的原住民不同，他们自己就曾是一个御界的大佬，不会觉得任何人高自己一等，他们无所畏惧，对任何人都没有敬畏之心。要他们暂时跌头隐忍可以，要他们当奴隶那是不可能的。矗立在火凤之上的九焰先帝挥了挥手，规则锁链再次收起。既然你们……闹了那么久，你谁呀？话音未落便被打断了。那规则锁链依旧还在，却莫名其妙的出现了一个缺口。一名帅得惊天动地的年轻男子飞到他面前，与他相对而立。哎，那不是海洋吗？啊，不是，海洋比他帅。成哥啊，成哥！哎呀，九焰先帝难得的愣住了，这是怎么做到的呀？这规则锁链，即便是仙王也无法挣脱。此人虽然是12万人中唯一一个金仙，但他终归也只是个金仙呢。江掌门，咱哥就是不一样啊！不愧是江掌门，果然是奇人。众人又惊又喜，就连先帝的手段都束缚不住他，太神奇了呀！换成其他人，他们绝不会抱什么希望，境界差距太大了。但换成之前屡创奇迹的江掌门，大家竟是又一次怀起了期待之心。陈哥清了清嗓子，哥有992条主规则，也要告诉你们吗？虽然这些主规则境界不高，但多呀。规则锁链困住其他人还行，想把他这992条规则造就的道心全都捆住，真不够看的。哎呀，可算是来了啊！
他晃了晃手里的4级仙剑，憋了那么多天了，终于来了个够分量的对手，可以让他好好的在大家的面前装一次叉了。至于这对手的分量过重了，他才不会考虑呢，因为心情太好了，连带着看着先帝都变得顺眼了。你很荣幸能被本掌门点名，报上名来吧。本掌门见下，不斩无名之鬼。明明是很豪迈的话，却说了众人非常想吐槽。哥呀，认真点呗，先帝为什么在你嘴里像个小喽啰呢？还不斩无名之鬼？你之前挥手灭杀几万人这种事儿也不是没干过，咋就没见你一个个排队的问名字呢？九焰先帝当然不会配合他，太丢形象了。你倒是有几分特别呀。程哥吹了一下头帘，潇洒的一甩头，回敬了一句：你倒是有几分眼光啊。虽然仅仅只是金仙境界，而且风格有些不正常，但九焰仙帝还真的没小看他。虚仙界的封印是你破开的，那祭坛的封印可不是一般人能破得开的，不光需要足够的实力，还要能活着到达那里。还没成仙之前就能做到这种事，可想而知此人有多么神奇了。实力恐怕完全不能从表面境界来看。面对他的询问，程哥毫不迟疑承认了：必须的呀，有点微不足道的小事你都知道了。对他来说呀，这可是个可以用来装逼的功劳啊，嘴里这么说，实际上恨不得宣扬的满天下都知呢。哼，哎呀，原本还想深藏功与名的，你当着这么多人面说出来，还真让哥怪不好意思的。果然呢，全场所有人虽然还不能动，但对他的敬仰又上了一个台阶。原来当初他们在虚仙界遍寻不着出路时，是江掌门为大家解除了封锁吗？真乃神人呐！尤其心腹众人那更是感激涕零。这么一看，如果不是江城，他们迟早会被九宝绝仙阵的阵眼抽干而亡的。万象幻仙瓶也是你破解的？哎，你觉得除了俊帅的我，还有其他人能做到这种事吗？你还真是能干呢。九焰仙帝此时已经将他提升到了心中的必杀榜第1位了，甚至比他敌对的那几名仙帝序列还要靠前。如果没有此人，那他们之前的一系列计划早就成功了。此人正是下界不断打破仙界封锁的唯一关键，无论如何都必须要杀。过奖了。哎，小老弟啊，咱们可以开打了吗？哪怕九焰仙帝城府涵养再深，也忍不住了。就见他的身形骤然一阵虚幻，四周的紫火陡然一缩，绵延虚空的规则锁链一阵缠绕，转瞬之间化作一朵黑火，仿佛跨过了时间和空间的界限。那朵黑火突然出现在江城的额头，九焰仙帝已然不见。这一瞬，所有修炼火系主规则的修士齐齐心头一空，世间仿佛没了这条规则。这一刻，上中下3大仙界所有火焰齐齐熄灭，仿佛他就是火之规则的化身。而现在，他号令所有火焰摧毁眼前的目标。于是呢，江城如愿被摧毁了，毁得一点渣都不剩啊，连个人渣都不是了呀，连烟气都没有升腾起一丝。那朵黑火再次现形，恢复成了九焰仙帝的模样。规则锁链再次蔓延，将这片天地重新封锁，隔绝在了另外一个时空。九焰仙帝轻吁了一口气，刚刚那一击看起来很简单，实际上却已经是他这上亿年来用出的最强一击了。内中包含着的规则大道，浩如烟海，高深莫测。即便他下方的火凤也只能看出一点点皮毛。能成为仙帝的人，确实相当于一条规则化身，因为这就是成就仙帝的前提。这个层面的攻击极其凶险，直指规则本质，远不是底层仙人操纵的仙气法宝释放所谓的仙法武技那么简单粗浅的。虽然发不出声音，但在场的下界高手却是齐齐的心头巨震。江掌门被杀了，一个金仙面对仙帝被杀本是理所当然的事情，能活下来才是奇迹。但他们心里冒出的第一个念头居然是这不可能，那样的一个人不应该就这样死了。蓝姨和纪凌寒、林宁、罗元等飞仙门弟子当场悲痛欲绝，两眼一黑。要不是好心人九焰仙帝提前控制住他们，恐怕当场要昏过去一大片。本集第235集，赌上我的一切。全场仅有的2个还能保持淡定的，也就是墨尘和三眼虎了。前者相信江掌门气运滔天，已经到了迷信的地步，而后者呢，他才不相信这个和自己并驾齐驱的逼王会傻乎乎的送死。类似的场面，虎哥见多了好吗？此时的江城在等着熟悉的系统提示音，没下文了，甚至还传来一阵像是信号不好导致的杂音。哎，不是吧？这关键时刻，哥们儿就等着你给我的装逼充电器呢，你别这时候掉链子呀！他终于知道系统不重启更新的后果了。这要是一个不好，系统出了问题，说不定自己就真的嘎了呀。成哥一直以来最大的愿望确实是多被杀几次，但他可不想在没复活的前提下死掉啊。好在呢，他的担心并没有实现。系统飞行的9牛2虎之力终于恢复了运转。手中换的随机本源规则的使用机会3次。你说这玩意儿刚重启完事之后是真不行啊！这还卡碟了啊！后来反正正常了。随机本源规则使用机会3次，这又是啥呢？成哥居然听不懂啊！紧接着呢，他的面前就出现了一个庞大的转盘，
在那转盘上有着足足3000个不同的小格子，每个格子上都有一个小小的图案，有的是剑，有的是刀，有的是火苗，有的是水滴，有的是一张纸，有的是一片叶子，简直是无所不包啊。有些陈哥能看出代表着什么规则，有些他是真懵了呀。比如一根毛，一团黄色，一朵云，你别告诉哥这也代表着某种规则呀。他没有过多的迟疑，就按下了启动按钮，转盘飞快地转动起来，令他眼花缭乱。陈哥是希望能出个剑之规则呀、刀之规则呀，或者力之规则、杀戮规则之类的。虽然按照常理来说，3000规则并无高下之分，条条都可成套，但这些规则听起来威风啊，有牌面啊。转盘在一阵急速的转动之后，终于停了下来，最终呢，指针指向了一颗骰子的图案，就是常人说的骰子。哎，这他妈是啥呀？要用骰子砸死这个先帝吗？你能不能更荒唐一点啊？不过呢，得到这个骰子之后呢，他就明白这是什么了。赌之规则本源，若有足够赌注，万物皆可赌，逢赌则必赢啊。这玩意儿，陈哥先是不解，这规则不明不白的，啥意思呀？不过紧接着他笑了，下一刻他重新复活过来，再次出现在九焰先帝面前。这先帝刚刚解决了他，如今正打算解决其他人呢。不过在杀死他们之前，他还打算先搜搜魂，看看这群飞升者这段时间究竟发生了什么。看到江城又一次出现在自己面前，他吓了一跳。毕竟就算对面站着同样的魔帝先帝，也不可能毫发无损呢。你竟然还活着！即便是快要失去情绪波动的先帝，此时也不免惊讶了。在场众人是又惊又喜，如果不是无法动弹出声，都要全场欢呼嘞。不愧是江掌门，你看，在先帝的一击之下没死，逆天吧？你是如何做到的？气运之力这么神奇吗？居然连先帝级别的规则攻击都镇杀不了吗？他对面的陈哥有些失望，先帝和以前碰到的那些对手也没什么两样吗？看到他没死之后，那反应基本都一样，还以为他逼格更高会有什么不同呢？啊，咋的？你想知道啊？叫声爷爷，我可以告诉你。堂堂先帝当然不会打这种无意义的嘴炮，他有些怀疑是不是规则对此人无效。虽然这种事情太离谱，完全违背了天体规则，但气运这东西不好说呀。所以呢，他这次直接祭出了仙剑，用仙法正面强攻，一剑出位，这片空间瞬间被撕裂，无数的裂缝在时间的长河中不断的回溯。陈哥甚至从中看到了自己刚到这个世界的景象。他娘的，这太猛了吧！他连忙催动的赌之本源，唰啦啦，在场所有人同时听到了一阵清脆的石子坠落声。明明先帝的攻击足以毁天灭地，却盖不住这个声音，显得神奇无比。紧接着，撕裂的空间和错落的时间全部停滞，一枚巨大的6面骰子高悬上空。这是什么？九焰先帝震惊无比，这是他从没遇到过的事情。他的全力一击甚至能让整个中仙界发生巨变，想要挡下来，除非对面也是仙帝层次。他的攻击是被挡住过，但还没有哪次是这样的，凭空停了下来。所有的规则在这片天地同时失效，再也无法调动，即便他最拿手的火系规则也不例外。仅存的就是那不断转动的骰子，以及他所代表的赌之规则。在这规则之下，江城本人同样也无法攻击，不过呢，已经够了。站在骰子下方，他缓缓一指对面仙帝的那头火凤。以我江城所有宝物、所有功法修为境界、武道感悟、规则境界，全部天赋为赌注。我赌他们所有攻击对我无效。寂静的全场回荡着他一个人的话语。那6面骰子越转越慢，最终停了下来。一道不知传自何处的声音从每个人的神魂深处响起：江城赢。无论是在场众人还是外面中仙界的所有人，甚至就连上仙界的仙帝和魔帝们，同时也都听到了这3个字。这是本源规则在宣布一个重大的结果。一时间呢，整个仙界所有人齐齐抬头，那些修炼中的仙帝魔帝们也皱起了眉头，有的人散出铺天盖地的仙魂四处感知，有的人伸指掐算，然而最终却毫无结果。中仙界这边一切恢复了运转，九焰先帝那一击毫无悬念打在了江城的身上，然而那足以毁天灭地的一击却如同清风拂面，从他的身上穿了过去，最终消弭于无形。他傲立当空，毫发无伤。这不可能！九焰仙帝终于失态了，他挥舞仙剑，空间再次被撕裂，无尽的规则被打乱泯灭，甚至就连他的仙国都开始燃烧了起来，那里面已然化为了烈焰地狱，就见无数生灵在哭嚎，紧接着灰飞烟灭。那头火凤同样化作漫天的红霞，转瞬间便已在江城身上攻击了数以亿计次。然而呢，这一切都是徒劳的。在赌之本源的主持下，刚刚那场赌局生效了，从此他们的任何攻击对江城无效。处在攻击之中的成哥终于放下了心中的一块大石，还好啊，自己虽然没用试有说明书，但没有理解错这本源的用法。赌之规则下，当他想要赌的时候，那赌局立刻就会成立，被赌目标的一切都会暂时的停下来。想要拒绝赌局，只有对方能够超越本源之力的干预。很遗憾，九焰先帝还没到那个层次，除非他也能够掌握一道本源，否则他拒绝不了这赌局的发生，也打破不了这必输的结果。本集第236集，宝贵的节操。成哥原本只想随便加点赌注的，比如一把剑呐、一块仙晶之类的。然后呢，当他下注后，赌局根本就无法开启。
因为他想要赌自己能够免疫一尊先帝所有的攻击，这点赌注根本不够，他必须加诸位。于是他只能押上自己所有的宝物，但还是远远不够，押上全部修为还是不够，押上5道感悟远远不够，押上992条主规则依然不够，押上自己拥有的那么多英魂还是不够。最终呢，当他押上了包括天荒不灭体在内的所有天赋之后，够了，这赌局才开始。好在呢，九焰先帝的规则境界没有达到本源层次，否则江城可能还会输。一旦输了，那他押上的这一切就会跟着输光。而现在他赢了。小老弟儿，不行啊，你这攻击不太给力呀！你是怎么可能办到？九焰先帝此时都已经放弃了远程的仙法，改成近战攻击了。你究竟是谁？他就在江城面前疯狂地挥动着手里的剑，可以说是剑劲到肉，成哥脑袋都被他砍中了无数次了。只是呢，江城依旧是安然无恙。归藏、屈原、李长等人已经彻底把江掌门当成神来看待了，因为他现在经历了这件事，除了传说中的虚无缥缈的神，任谁也不可能做得到。一名先帝全力攻击，毫发无伤，这彻底打破了所有人的认知，哪怕那些向来就对成哥崇拜无比的飞仙门弟子，也无法想象这究竟是何等伟力。他们现在全都浮起了一个莫名其妙的念头，一直以来还以为掌门很骚包爱显摆，现在看来呀，自己误会他老人家了呀！他太低调了呀，先帝都伤不到他分毫，而他对外向来只是自称仙人而已，这他妈只是区区一个仙人头衔能够形容的吗？过度谦虚了吧！一时间呢，众人甚至暗暗惭愧反省起来，以前不该在心里那样腹诽掌门呢，他老人家太高深了，根本不是渺小的自己能够揣度的。哎，打累了没？成哥笑眯眯地看着眼前吭哧吭哧使劲的先帝，再次动用了赌之本源。你究竟是谁？九焰先帝快疯了呀！作为先帝，他从没有哪一刻如现在这般无助，所有攻击无效，这让他那身神通实力看起来就像一个虚幻的泡沫，全都是泡沫。甚至他10亿年的修炼都仿佛根本没有发生过，只是一场梦而已。梦醒之后，他会发现自己其实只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普通人。这种诡异的错误认知刺激了他的心理防线。骰子的转动之声再次响彻全场，九焰先帝和那头火凤坐骑的一切行动再次停滞了下来。江掌门再次下注：以我江城毕生节操、言语能力、所学所思、全部意识，赌你今后每一句话都会带上爷爷2字。伴随着这句话落下，整个仙界再次传来本源的宣判：江城赢。你说什么？爷爷？九焰先帝竟然没听懂他这句话的意思，不过紧接着呢，他就一脸怀疑人生了。刚刚那句话他没打算说爷爷啊。你干了什么，爷爷？成哥一听知道，生效了，你说，爽！这先帝出场一副支配掌控者的态度啊，什么当他的奴隶灭杀全场的，好像他不食人间烟火似的。你现在呢？他说话总算变得动听了呀。我在和你认亲呢，乖孙子。江掌门笑眯眯的逗孙子呢。反正有3次使用赌之本源的机会，他可以浪一次。这一次赌的只是个小小的恶趣味，原本他只是想付出点节操的，结果压上节操之后，赌注不但没涨，反而倒扣了一截。显然在本源规则的判断中呢，他宝贵的节操不光一文不值，还是负的。没办法，他只能再加了一堆其他的注码，才终于达成了赌注了。九焰先帝彻底疯了。爷爷，我要杀了你！他再次挥动仙剑，疯狂地劈砍面前的目标。只可惜上一轮的赌局是永久生效的，除非他能超脱本源规则的操纵，否则永远没有办法伤到江掌门。成哥一瞪眼，孙子，你这是忤逆不孝啊！九焰先帝已经完全没有了大能的气魄风帆了。爷爷！披头散发的他就像是失了神智，一边咆哮一边继续做着毫无意义的攻击，而他的每句话都会自动带上爷爷2字，根本控制不住。爷爷去死！不，爷爷不！哎呀，这一切都是爷爷假的，本地不信爷爷。全场所有人都怀疑自己的耳朵了，那可是堂堂一尊先帝啊，啥玩意干啥呢？你就算被杀、被诛、被擒、被插，那他们都能够理解，努力的理解嘛，对不对？唯独现在他们着实不理解了。九焰先帝的那头火凤坐骑此时彻底惊呆了呀！高高在上的先帝在这个再无丝毫颜面和身份可言，这一声爷爷，那彻底将这尊大能从九霄扯到了污浊泥泞之中，将他的底裤扒了个一干二净，丑态百出，狼狈不堪。如果不是依旧被那规则锁链控制的，在场所有人呢，恐怕他爆笑出声了。江掌门太会玩了呀！虽然不知道他怎么做到的，但他今日之举却彻底坚定了众人心里那颗桀骜不驯的种子。从此呢，所谓先帝魔帝在他们眼中将再无任何的光环。渐渐的，九焰先帝闭嘴了，总不能一直被人占便宜啊！他现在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将江城挫骨扬灰。沉默的攻击依旧在持续，成哥见他不吭声的，顿时觉得无趣了。于是呢，再次催动赌之本源，打算解决此人。他一开始是想将这先帝变成自己的奴隶的，自家人知道自家事，如果不是系统开挂，凭自己这点实力，在先帝面前根本不够看的。如果这先帝能成为自己的手下，那多美妙，起码在中仙界就能横着走了，什么仙王仙尊靠边站。但无论他怎么加码下注，这赌局都无法成立。
想要收服一个先帝，他现在的赌注根本不够，办不到。无奈之下，他只能退而求其次，选择干掉他。这么仇恨自己的人怎么能留着？他一指火焰先帝和那火凤坐骑：“我将诚以自己全部的性命为数，赌你们3秒内原地暴毙。”旋转的骰子停了下来，苍茫浩瀚的声音回荡在仙境。江城永，连这3次听到这本源深处传来的声音，上仙界所有大能坐不住了。这一刻，无数人在打听江城何许人也，这3声究竟代表了什么？九焰仙帝再次怒不可遏地开口了：“爷爷，你说什么？”这句话还没说完呢，砰砰，2捧血雾炸了开来。九焰仙帝和那头火凤坐骑同时崩散，在本源规则的压制下，他一身所学根本无所抵抗，身形俱灭，渣都不成，连带着就连他那庞大的仙国也在眨眼间迅速崩溃，毁灭得一干二净。本集第237集，我不在的日子里，程哥又装模作样的挥了挥衣袖，漫天紫火消散不见了。众人身上的规则锁链消失于无形，全都恢复了自由。事实上，先帝死后，这些东西本来会消失的。程哥第一时间夺下那柄9阶仙剑以及先帝的另一件火莲仙宝，但却找不到意想中的储物戒。仔细想想呢，到了先帝这个层次，好像确实不需要储物戒了，这让他失望了，还以为这次能暴富了。收了战利品，其他人纷纷簇拥了过来，照例又是一片震惊和膜拜。归藏、虚渊等人甚至都有些不太敢和江掌门飞得一样高了。能干掉先帝的人，那太过生猛了呀！江掌门，你不会早已经无敌了吧？莫非你是特意去下界搭救我们的？程哥含笑摆手，正打算说点装逼话呢，比如区区先帝不如挂齿啊，根本不经打呀，淡定淡定之类的。结果呢，系统提示音突然响了，由于未匹配当前位面，提前调动过多力量，系统不稳定，即将强行重启更新。重启倒计时59分59秒。靠，再过1个小时就要强行重启了。哎，系统，重启期间我会怎么样？宿主会遁入虚空，陷入沉睡，无迹可寻。你这还行，基本就是一个漫长的加强版的野神状态了，起码能够保证自己这段时间是绝对安全的。那重启要多久呢？未知，能不能给个准话？要1年吗？要，得了，陈哥有谱了。看来自己真的要闭关一段时间了呀。不过不管怎么样，经此一战，江湖上还是会流传着哥的传说。想到要为闭关找个理由，他运起了仙元之力，把脸色变得苍白如纸，还假模假样的咳出了些血，这一下可把众人吓坏了。江掌门，你这是怎么了？难道是刚刚和先帝大战，付出极大代价吗？一定是的，那个毕竟是先帝呀。别看江掌门赢得轻描淡写，实际上肯定蕴藏着我们根本无法想象的凶险呢。众人尽皆动容，许多修士的眼眶都红了。为了给我们遮风挡雨，江掌门付出太多了。蓝姨和纪灵寒率先冲到陈哥的身边，抢着将他抱在了怀里。程哥，你不要吓我呀！有什么是我能做的？你快说呀！掌门，你不会有事吧？一定不会有事的。嗅着2大美女的清香，脑袋被4朵雪峰同时挤压着，陈哥差点真的当场升仙了。靠，早知道卖惨能有这待遇，那自己以前干嘛去了？等以后系统更新完了，一定要多试试这个操作呀。不过在二女的眼泪落到他的脸上之后，他难得的有了一丝负罪感。程哥对别人态度很马虎，心态就是游戏，但对自己人还是很认真的。放心吧，我只是过度劳累，腰腿酸痛，精神不振，好像身体被掏空，感觉有些透支了，想把透支的补起来，可能需要闭关一段时间。蓝姨和纪灵寒等女这才抹抹眼泪，放下心来。这时呢，定天城已经重新出现在了外界空间了。城内居民全都惊魂未定的望着天空，他们刚刚在先帝的威压下意识涣散，还不知道刚刚发生了什么呢。众人重新进入城主府，江掌门想着闭关这么久，有些事情需要安排一下了。不出意外，这9焰先帝的死会引起上仙界的注意，将来很可能还会有更多的仙帝到来，而我需要养伤很长段时间，无法迎敌。哎呀，短时间内没法装叉了。不过呢，这话听在其他人耳内，那就是另一个意思了。为了大家，江掌门真的是付出太多了，都已经重伤了，透支了，还想补起来，还在担心大家的安危。一时间的许多邪道魔修都不禁深受感触，把陈哥当成了此生唯一敬重之人。所以定天城已经不安全了。其实呢，大家早就想到了这一点。我们需要暂时离开这里。如若不弃，可与我剑玉同行。在江掌门闭关养伤时，我剑玉愿拼死护卫。归藏剑仙倒是一番好意，在他看来的江城养伤期间肯定是没什么自保能力的，只是他这话才出口就被李长挤到一边。啥时候轮到你们剑玉了？兄弟当然要跟着我们黄玉一起走啊！在我们全都战死之前，你一根毫毛都不会掉的。虚渊冷冷一笑，就你们蛮荒族那点脑子，恩人到时候不被你们坑死就不错了，不如跟我们魔域一起。我们魔修做事你们懂的。毕长大怒，你什么意思？意思就是我们能更好的保护江掌门。干一架呀！单太、罗元等人站了出来。你们都别吵了，
掌门，只有我们飞仙门弟子护卫，生死相随，不离不……话音没落呢，迅速被其他人的声音淹没了。得了吧，你们也不行，太嫩了，有历练经验吗？被人骗了替人数钱呢。这一帮人对成哥那是一个尊敬，但对飞仙门弟子那就谈不上服气了。一时间大殿内乱哄哄的，江掌门无奈之下只能暗暗双手。哎，行了，不要争了。这个我闭关养伤期间，有把握保证自己的安全啊！你们呢各自散去就行了。从今天这九焰仙帝的反应来看呢，他们目前怀疑的飞升者只有我一个人，并不知道你们的存在。也就是说，你们只要离开这里，分散进入中仙界各处，就不会被怀疑了。中仙界据传呢，比下仙界还要大个上百倍呢。一旦散开，再想找出来几乎不可能了。言罢呢，他看向自己的弟子：“你们也该出去历练历练了。”原本他是打算把他们收进玄机图的，但想想之前归藏等人的话有道理，光闭门修炼不出去历练，总归有所欠缺。自己的羽翼能保护他们一时，总不能保护一世啊。掌门，我能为你们做的也只有这么多了。他的装逼欲望又一次升了起来，故意把这场面弄得生离死别，搞得自己特别悲壮。今后就靠你们自己了。我不在的日子，你们要好好照顾自己。咱们飞仙门装叉的门派文化，你们要好好的发扬光大呀！江掌门的戏太过了，直奔催泪节奏而去。掌门，我们什么时候才能再看到你啊？舍不得你。飞仙门众弟子哭作一团，一时间城主府内弥漫着悲伤的氛围。再过1年，装逼神器重启之后，哥的传说就将再次响彻整个仙界。仙界的逼王宝座，非本掌门莫属。不过呢，他演戏上头，开始满嘴跑火车了。也许100年，也许1000年、万年，才分别1年就弄得这么悲情，听起来就像个笑话，根本不够震撼呢。本集第238集，上门送差。听到要这么久，众弟子哭的声音更大了。掌门，我们舍不得你啊！放心吧，等我养好了伤，你们会再次听到我的名字。众弟子用力点头。陈哥又去到飞仙台下，阿黄和小白还在沉睡呢，想着下波仙帝可能很快就要来了，不能便宜了对方，便将俩孩子收进了玄阶图了。众人这才起身，依依不舍离开了定天城。但才刚刚飞上上空啊，四周便传来阵阵风雷之声，如黑云压城。哦，怎么回事？发生什么了？不会又来仙帝了吧？程哥也郁闷呢，这么好的气氛被破坏了，谁这么不开眼呢？敌人很快现身，众人才发现自己猜错了。迎面而来的正是五海城的城主以及数万名五海城的仙人，而在他们这边还有碧涛城、烈皇城、泛皇城、音乐城等仙城大军。这次飞升中仙界的10大仙城此时全都出现在这里。想不到吧，我们这么快就见面了。上次我就警告过你们了，这个第一没那么好拿。对面五海城城主冷笑了一声，缓缓抽出了自己的仙剑。碧涛城城主也是脸阴狠。飞升战期间无法去往其他仙城，让你们得意了那么久，现在到你们还债的时候了。真以为抢这个名头不需要任何代价吗？10座飞升的仙城距离并不遥远，他们甚至还有空相互联络了一下，这才一起气势汹汹地赶了过来。你们想干什么？归藏剑仙站了起来，问我们要干什么？你说呢？你们灭了那么多仙城，现在轮到你们自己了。不战而上很威风吧？现在不是飞升战，但要看看你们拿什么去赢。归藏、虚渊、比长等人面色一紧，心知这又是一次天大的危机。眼前的局面和飞升战不同，飞升战一方最多只能上3万人，现在是无限制的，也没有任何的比赛规则，更不存在认输弃权，输了就是死了。这9大仙城联合在一起，仙人数量都超过30万了，近100位的金仙，玄仙7000多。虽然不是仙帝降临那么令人绝望，但如此庞大的阵容也不好对付。最关键的是，定天城除了江掌门，没人能够单独的和9品金仙抗衡，之前都是需要围攻的。如今江掌门受伤重创，这一战就算能突围，也会死伤惨重的。你们这是何意？归藏剑仙白眉微垂，缓缓说：飞升战生死各安天命，一切都在规则范围内行事。战后聚众寻仇，莫非是输不起吗？是又如何呀？五海城主嘴角一扯，挥挥手，身后众玄仙天仙悄然形成了包围之势。要怪就怪你们太高调了，若是安心拿个7、8名也就罢了，第一是你们能拿的吗？音乐城城主轻笑了一下，你们也该自豪呢。飞升战这么多次，还是第一次有仙城引起了其余9家的公愤，能被我们9家围攻杀死，你们该感到荣幸。
他们和定天成之间其实没有血海深仇的，毕竟他们当初都弃权认输了。最主要的呢，还是那段时间定天成给其他仙城带来太多的恐惧，被挑战的要么城主被秒，要么全军覆没，要么泾河被毁，后果都是他们无法承受的。这种恐惧一直积攒着，现在吴海城这么一牵头，当然是纷纷响应。他们并不知道刚刚这里死了一个先帝，但说实话呀，真到这里他们还是吃了一惊啊！定天城居然有10多万的仙人，而且即便真仙，看起来都不是普通之辈。这一战真要花些力气了。成哥听了这么一会儿，眼看系统重启快到了，再不出手来不及了，留下这群人只会给自己的弟子们带来灭顶之灾。于是呢，他又站出来了。他这一飞出来，对面数十万人齐齐的向后退，人的名，树的影。如果不是忌惮江城，他们一上来直接开杀了，哪里会打什么嘴炮啊？江城门，归藏虚渊等人担忧的望着那熟悉的背影，一直以来都是这么可靠，可这次他受了重伤啊。这次就让我们来吧。是啊，你为我们做的太多了。纵然是死，我们也会为你杀出一条血路。众人紧攥着拳头，眼内一片决绝之意。他娘的啊！你们要不要这么讲义气啊？哥一点伤都没有，只是装逼神器快要重启了而已。这最后一次装嘚的机会，你们就不要再跟我抢了好吗？他又故意咳出一大口血。既然你们都感动了，那就更感动一些吧。回头看众人的表情，那是一抹视死如归的淡然的笑意。为了大家，我愿意燃尽最后一丝力量。说完，他点开了10倍暴击。没办法，系统目前已经在重启倒计时了，谁知道被杀后还能不能复活呀？还是用已经掌握的技能稳妥呀？而对面吴海城主等人看到这一幕，不由大喜过望。你竟然受了重伤，江城，这可是天意呀！这个大杀器如此虚弱，他们最后一丝担忧也放下来了。杀！吴海城主和碧涛城主同时挥手下令，就见对面数十万仙人铺天盖地掩杀而来，天地再次为之色变。五光十色的法宝和仙气光芒遮空蔽日，透着足以将前方一切夷灭的恐怖气息。当人数多到一定程度，是能够起到质变的。而在那漫天辉光的映照下，前方一道孤独的身影举起了手中的仙剑，9品仙剑红绝。江掌门，归藏虚渊、比长等人再也无法待在后方，重伤之躯再强行出手，轻则根基尽毁，重则当场陨落。更何况这一战敌人之强仅次于刚才的先帝，所有人催动道心，疯狂扑向对面的几十万人，只想帮成哥挡一挡。飞仙门弟子更是心痛如绞啊！手起剑落，整片天空突然变成了惨白色。所有处在这一剑笼罩范围内的目标，就像是被曝光过度，只剩一个个黑影。紧接着，数十万黑影齐齐被撕裂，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消散。虚空之上，一个巨大的缺口正在缓缓填充，而在那之中，已经再无一个活物存在了。成哥如今是1品金仙，那么多 buff 的加持下，他的全力一击本就不是金仙层次能够抵挡的，甚至就连仙尊都有性命之危，更何况还开了10倍暴击。战斗的结果从一开始没有任何的悬念，他只是不明白为什么这些人要蠢到跑来送死。明明他们不来的话，大家可以相安无事。飞升战都结束了，他也没有残暴到还要去各大仙城杀戮一番，但架不住对方主动送上门来。本集第239集，新的系统。原本打算拼死一战的归藏、虚渊、金龙王等人全都停了下来，所有人望着前方那依旧散发着毁灭气息的空洞发呆。解决了，一剑30多万仙人齐齐覆灭。虽然江掌门不久前还干掉了一个先帝，比眼前这群仙人强了千百倍，但带来的视觉震撼程度还是不同的呀。干掉先帝的过程太离奇了，他们压根看不懂，而现在这一剑却是不折不扣的正面攻击呀。紧接着他们就发现江掌门的身影在不断的虚化变淡。系统超负荷，提前进入重启更新状态。其他人又不知道，他们的第一反应就是完了，江掌门要陨落了。掌门，江掌门！众人惊叫悲呼，却根本无济于事。成哥也很悲痛，他妈的战利品还没收呢。他想要在沉睡前捞几件，却根本办不到，伸手触摸不到任何的东西，也无法对外界产生任何的影响，仿佛已经和眼前的世界不在同一个位面了。他最终只能够努力朝着墨尘、纪凌寒、蓝衣等人使眼色，让他们机灵点，肥水不流外人田呢。只是这个时候呢，飞仙门所有人都沉浸在了极致的悲伤痛苦情绪中，哭声震天，泪如滂沱，跟嚎丧一样，谁有心情去想着捞好处呀？就连归藏虚渊等人也受到沉重的打击。掌门，不！当江掌门的身影彻底消失在这个世界时，许多飞仙门弟子甚至晕了过去。江掌门，他去了哪里？归藏剑仙第一次变得失魂落魄，茫然地望着那空无一人的虚空，仿佛整个人都变得苍老了。比长虎目晕泪，紧握着双拳，不自禁地颤抖起来。虚渊低下高傲的头颅，久久无言。谁能凭空猜到，这就是所谓的疗伤啊！他们只知道江掌门消失在这个世界了，他已经不在了。
三眼虎第一次变得正经起来，默默地将飞仙门弟子移到自己的背上。走吧，走吧。金龙王低叹一声，望着全场，这里迟早会有其他仙帝到来，再不走，恩人的牺牲就白费了。众人这才三三两两地离开了定天城，而后纷纷散落向了中仙界各处，如同一滴滴水融入到了大海中。就在他们离开之后不久，定天城果然再次被数道恐怖的威压所笼罩，只是人去楼空，这次他们一无所获。江城的意识渐渐陷入一场沉睡中，当他再次醒来时，伸了个懒腰，感觉就像只是睡了一晚而已。系统更新完毕，已成功适配当前的位面。熟悉的系统提示音传入脑海，系统已将积分全部兑换为功德值，作为新的升级材料。成哥一点惊讶没有，功德嘛，烂大街的东西。不过这功德值也挺值钱的，1点功德等于100亿点积分。他严重怀疑是不是系统面板放不下那么多零了，所以才有了这个换汤不换药的改变呢。如今呢，他拥有535点功德，不过好在系统升级一下也只需要100点功德。今后宿主提问不需要付出功德，早就该这样了呀。宿主因部下升级而获得的积分实为系统 bug， 如今已经修复，今后仅可获得收取新部下时的一次性奖励。我靠，啥意思呀？啊，以后弟子们升级自己得不到积分了，不对，功德了，不对，积分功德了。成哥要爆粗口了呀，他还指望着自己一觉醒来又收获几万亿的积分呢。以纪凌寒等人的1等资质，沉睡这段时间没准呀又升了很多级了。系统，你滚出来！什么情况啊？什么叫做 bug 呀？系统态度很强硬，只丢了一句。宿主心知肚明。其实呢，他还真的没说错。成哥早就发现了这个 bug 了，提升弟子资质，然后让他们升级，完全是一本万利的生意。付出一点点成本就能获得100倍、1000倍的收益。最关键的是，这些积分根本不需要他自己努力，等于是躺着赚。因为这个原因，所以他之前那些年每天都保持着提升一名弟子天赋的好习惯。说白了，刷 bug 呢。没想到这个漏洞早被系统发现，难怪一直闹料重启呢。鉴于错误由系统本身不完善导致，宿主恶意刷 bug 的行为不做处罚，已获得的收益不会回收。成哥这个恼火呀！啊，那我还得谢你了呗。为补偿宿主，今后每天复活不限次数限制，直到用完1亿次。哎，这像句人话呢。成哥的心情稍稍平复，每天没有次数限制，行动就自由多了。哎，那我以后怎么获得积分呢？好不好？功德呀。根据宿主的爱好，系统贴心推出震惊值功能，今后会根据宿主让周围人震惊的程度进行评分，并给出功德奖励。成哥一脸懵逼，啥？这玩意儿都能开发出来吗？系统会玩啊！嘿嘿，这功能确实是为他这种逼王量身定做的。之前他还遗憾呢，可惜系统不是以装逼来评判的，没想到现在还真的满足了他。装逼让别人震惊这种事他最拿手啊。原本还因为 bug 修复气不过，现在呢，他立即转忧为喜了。哎呦啊！生我者父母，知我者系统。行了，哥没白疼你的小崽子。系统无语了。仔细看了看如今的系统面板，变化很大。之前的抽奖功能还在，除此之外呢，商城这种直接用功德兑换奖励的功能也理所当然的出现了。里面4级规则碎片、5级规则碎片、仙兽精血、仙王级功法、9品仙器一应俱全。看了一会儿，他默默关闭了商城，得赶紧找个人震惊一下赚点功德呀。手握着535点功德，江城先把系统升了一个级，等级11，功德0-1万，可用功德435。当前技能，宿主可消耗功德给死物升级，注目标价值越高，功德消耗越多。下级技能，宿主可消耗功德借用任意目标的技能，注借用技能强度越高，消耗功德越多。借用哦，那个意思是只要自己功德够，将来还能像金龙王一样用出龙息，像归藏剑仙一样用出剑心。仔细想想确实是个装逼利器呀。不过系统马上滚出来，你给我解释一下来，下一集为什么涨了100倍呀？由于现在提问不消耗功德积分，系统可以选择不回答个别问题。我靠，玩这手你为啥不回答呀？你也知道没脸见我了是吗？你这个坑货，你是嫉妒我赚积分太快了是吗？本期第240集通关 BOSS。 被这样指着鼻子骂，系统忍了，干脆装死了。你看陈哥恨不得把他揪出来暴锤一顿呢。而后呢，他想到了自己的2个孩子还在玄机图内呢，赶紧把2人放了出来。妈妈，这是在哪儿啊？这里好荒凉啊，爸爸。俩孩子一出来就东张西望，围着他转圈，这确实是一片荒原。他用仙魂四周探了探，人毛都没有一根啊。不过呢，这无所谓的，反正实力全在，还是趁这个难得的好机会啊，好好的教育一下俩孩子。哎呀，你俩呀，总算醒了。知不知道最后飞升战差点翻车了呀？之前多能耐呀，还天天跑去随我挑战呢。结果呢，一声招呼都不打，你突然不能出战了。知道这叫什么行为吗？这在战场上叫逃兵，这叫枪毙的。成哥挥舞着右手，唾沫星子直飞呀，还以为能指望你们俩，结果最后掉链子睡了过去。你说，要不是爸爸一己之力力挽狂澜，最后真翻车，还有何颜面去见那江东父老啊？
俩孩子被训得一愣一愣的，小白乖乖站在原地，低着头，一副犯了大错正在反省的模样。阿黄呢，那就灵活多了呀。哎呀，这附近怎么连个灵脉都没有？他扶着额头还踉跄了一下。妈妈，我们在外面待得好难受，还是进里面好了。说完呢，也不顾成哥的表情，拉着小白就回到玄机图里。江掌门有些纳闷了，这玄机图不是自己的吗？没自己的允许，他们是怎么进去的呢？怎么整的就像公交车似的，想进就进，想出就出了呢？不过呢，这俩孩子本来就不是正常的生灵，做出什么都不奇怪，也就懒得多想了。收拾了心情，他重新看向了四周，然后随便选了一个方向，直线飞了出去。但才没飞了多远，迎面就出现了一头熊头双翅百足的怪异妖兽。这妖兽表面身形不大，也就10几米，但是异常的灵活。江城随手一击，居然被他闪了过去，紧接着他就被无穷无尽的风刃乱流所淹没了。矗立在风刃中的陈哥稍微感知了一下，这攻击强度大概和普通的一品玄仙差不多，连他一根毛都打不掉，挠痒呢。哎，打累了没有啊？他不耐烦地拔出仙剑，挥了过去，一剑出位，更加猛烈的风暴呼啸而出。对面的肆虐的风刃就像是被暴风雨刮到的纸片，四散飞扬破灭。那头妖兽毫无抵抗之力，被这一剑扫得当场殒命了。真是的，没完没了了。陈哥一边抱怨，一边打算看看能不能弄点战利品。妖兽的骨骼、血液、皮毛多半都是有用的，要么能用来炼丹，要么用来炼器，更何况还有更加值钱的妖丹呢。别看他刚刚这一剑破坏力那么大，其实是收着力控制着伤害程度的。然而呢，当他打扫战场时，却发现毛都没有一根啊！妖兽的尸身不见了。靠，什么情况这是啊？在哥的眼皮底下还发生这种事了呢？悻悻找了一圈毫无结果呢，他只能选择了放弃。之后又飞了一段路，前方再次出现了一头妖兽，又是见面就扑上来，没有任何交流克制的意思。而且这妖兽的实力和上头相差无几，攻击方式有些不同而已。江城都懒得拔剑了，直接挥了挥手，轻松覆灭。这次他仔细观察才发现，这妖兽被杀之后很快就化为了泡影，消失在了天地间了。这不像是真正的妖兽，倒像是人为制造出的战斗机器。一路上又轻松解决了10来头妖兽之后，他彻底印证了自己的猜测。因为有一头妖兽被杀后不光消散了，还掉落出了一枚玉符。仙魂一查探，这就是一枚铭刻着阵纹的普通玉符，应该是某种信物。难道哥现在在某个试炼秘境里？系统，什么情况这是？你给老子加了试炼吗？他有些不满了，因为这里面都是没有灵智的死物，杀了也产生不了任何的震惊，更重要的是没有战利品。对于他这种无利不起早的人来说呀，这样白白出手太亏本了。不是，系统的回答简洁明了。奇了怪了，陈哥只能继续探索。又干掉30多头妖兽之后，他的玉符达到了4枚。这时迎面又出现一头妖兽紫鸾，双翅一展，远处的虚空不但传出了风雷之声，遮天蔽日，远比之前的妖兽威武雄壮，光是体型就大了数万倍啊！这难道是通关 BOSS 吗？那打 BOSS 总该掉点东西了吧？陈哥当时来了精神了，再次祭出了仙剑，还没等那紫鸾临近呢，哗嚓一剑就劈了过去。但见一道近乎透明的虚线上接于天，下接于地，瞬间就从紫鸾的尖嘴正中间划了过去，而后从它的尾端划出，最终消弭于无形。正在飞翔的紫鸾一分为二，洒下大片的鲜血，如同下了一场瓢泼大雨。成哥潇洒的回剑入鞘。通关 BOSS 果然和之前不一样了，之前死掉的妖兽一滴血都没有，这紫鸾有血有肉，临死前似乎还啼叫了一声，可惜嘞，早知道他是活物，应该给他个全尸的。现在一剑下去了，连骨骼妖丹全都给毁了。他正要去看看能不能捡点有用的材料呢，就听高空中传来一声凄厉的喊叫声：“小紫！”紫鸾一分为二的尸身坠落，后背显出了一名身着轻纱的妙龄女子。此女肌肤如雪，眉目如画，长得是倾国倾城的。只是此时呢，她的美眸中除了悲痛就是煞气，仇恨地望着下方的陈哥，手中的仙剑越来越亮，就像看着杀父仇人一样。这尴尬了不是吗？原来这紫兰是有主的呀，自己一剑把别人坐骑干掉了。那个妹子，抱歉啊，哥看错了，还以为是失恋怪呢。虽然堪称灭门小达人，但真要是自己的锅，陈哥倒也不会颠倒黑白。不过这一回答显然不能让对面的清绝美女满意啊。你杀了小紫，你这贼人，竟然杀了我的小紫！他那满是怒火的眼眸早就红了，两行晶莹泪水悄然滑落，连带着那把仙剑也变得更加亮了。看到妹子那悲痛欲绝的样子，陈哥难得的有些过意不去了，毕竟毁了别人的心头宝呀。那个要不这样，妹儿啊，你留个联系方式，等我将来抓一个更厉害的赔给你呗。赔？美女的背齿磨得都快碎了，声音完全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这世上不会有第二个小紫了，用你的命来赔吧。也不一定呢。陈哥忽然想起自己还有一个复活技能呢，他也不想太麻烦，干脆把这紫鸾复活了得了。结果点开技能就弹出一个弹框，宿主亲手击杀的目标无法复活。你这，哎呀，